女孩作为恋综名声最差的女明星，以至于所有人都想踩她一脚博取流量和眼球。忍无可忍的女孩再也不装了，直接在恋综开播的第一天爆出惊天大瓜：顶流小奶狗初中辍学是因为搞大了女同学的肚子。闻言，徐一舟黑着脸看向女孩：江以嫣，造谣犯法，我随时能起诉你。话虽然这么说，但他心里确实慌乱了2秒，但很快他又放松下来，因为他一出道，经纪人立马处理了以前的黑历史。可这时江以嫣翘起2郎腿继续爆料：17岁那年你偷走舅舅的治病钱，害他错过了最佳治疗时间去世，用舅舅的治病钱搭上了2个贵人，他们给你包装帮你出道，小火了一把。不过你要知道，像你这样不忠不义不孝满嘴谎言的小人，不会有什么好下场。徐一舟脸色一黑：江以嫣，看在你是女人的份上，我不会对你动手，但你最好立刻马上对我道歉。江以嫣跟他对视2秒，笑着问了句：吸毒的感觉怎么样？徐一舟眉头一皱，猛地站起身看向江以嫣：你瞎说什么？江以嫣，你别太过分了。江以看着男人扭曲的表情，忍不住笑了笑。没超过48小时，尿检还能检测出来，怎么样？我面相看得准吗？他看着徐一舟慢慢发黑的印堂，笑容深了些。徐一舟马上就会面临牢狱之灾。这时的弹幕也是炸开了锅，直接被徐一舟的粉丝给刷屏了。江表，你这个贱女人，你是不是非要毁了我家哥哥？你快去死啊！这是得不到就要毁掉吗？江以嫣是不是极恨徐一舟对她的示好避而不见，所以打算毁了徐一舟？天啊，这个女人的心机好可怕！徐一舟下意识摸向口袋，想拿出手机，摸了个空，脸上表情更难看了。一旁的林雅眨巴眨巴眼睛，出声打破了沉默：以嫣，这种事情可不能乱说，我觉得一舟不是那样的人，你还是快点澄清一下吧，这种玩笑不能乱开。林雅刚说完，就收到了徐一舟看过来的感激的目光，笑容愈发灿烂无害。听到林雅的声音，江以嫣也看过来，竟发现一个穿着校服浑身是血的身影紧紧贴在林雅背后，像是死后因为怨恨产生的附灵。通常他们最恨的人身边的鬼魂，这类鬼魂虽然有怨，但因为太弱小的缘故伤不到人，唯一的作用也就是让被跟着的人偶尔做噩梦罢了，还会因为接触了太多生人的气息不去投胎，最后魂飞魄散。江以嫣扫了眼附灵校服上的名字，笑盈盈地看着林雅说：那下一个就是你了。林雅，你还记得刘如如吗？话音落下，就看到林雅脸色突然发白，紧接着江以嫣继续说道：林雅，初中时你在学校带头霸凌同班的一名贫困生，被你霸凌的女生最后跳楼自杀，她的名字叫刘如如，你知道吗？她其实一直跟在你身边的。闻言，林雅笑容僵硬，不过她也很快收拾好情绪，她压根不相信江以嫣真的会看面相，因为那件事情已经被她继父花钱压下去了，所以她觉得江以嫣肯定是花钱买了她的黑料。不过无所谓，按照江以嫣在娱乐圈的名声，说的话没人会信。徐一舟也反应过来，冷笑道：说什么看面相，就是想往我们身上泼脏水，报复我们白天心动嘉宾没有选你是吧？就是啊，真烦，能不能让江以嫣从这个综艺滚出去啊？我真的不想看到她，怎么会有这么恶毒的女人？污蔑周周吸毒，造谣雅雅初中搞霸凌害死人，知不知道这种谣言要是有人相信，他们的星途就完了。与此同时，节目组所在的工作室里，工作人员看着弹幕对导演说：李导，观众都很生气啊，要不要通知江以嫣，让她别说了？然而李导却盯着后台的热度满面红光，你懂个屁，就是要这种效果。现在恋综节目那么多，想出圈就是得搞点事情。之前请江以嫣来这个节目，主要是为了她的流量，毕竟黑红也是红嘛。没想到江以嫣居然这么会搞事，赶紧雇点水军把话题炒起来。李导笑容灿烂，沉浸在节目爆红的喜悦里，丝毫不在意江以嫣被骂成什么样。江以嫣也不在意自己是不是挨骂了，伸手指向张正凯，又接着爆料：张正凯出生于 W 市，家里有点小钱，17岁那年去棒子国成为练习生，20岁回国参加选秀节目出道，前途一片光明。但你眼角有痣，鼻梁过于高挺，经不住诱惑，你干未成年会判多少年呢？江以嫣眯了眯眼，说到最后一句话时收敛了笑，这是给我安排的剧本吗？张正凯的反应要比林雅和徐一舟更加自然些，他模样清秀斯文，看起来的确不像做出那种事的人。但江以嫣上辈子见多了这种人，他是玄学界出了名的天才，很多人看着道貌岸然，实际背地里什么缺德事都做了个遍，他最厌恶这样的人。江以嫣冲张正凯笑了笑，然后看向一直没怎么说过话的刘晨。刘晨童星出道，前年和助理隐婚生了个女儿，你老婆被你打断了2根肋骨，现在还在医院躺着，对吗？江小姐，我觉得你应该去医院检查一下脑子。刘晨脸上神情淡定，可眼底却闪过一抹凶狠的暗芒。这时徐一舟也附和的点头，我看他就是自己过不好，也不想看到别人过得好。林雅捂住嘴笑，声音甜腻可爱，也别这么说嘛，万一以嫣只是想开个玩笑活跃一下气氛呢？江以嫣将几个人的表情尽收眼底，见他们压根不把自己的话放在心上，饶有兴趣的看着他们黑气愈发浓郁的印堂，正思考着要不要让他们快点倒霉，又想起自己身边没有符纸和朱砂毛笔，便歇了这个心思。然而这时大屏电视突然打开，房间里所有人的身影都出现在了画面当中，密密麻麻的弹幕从画面中快速闪过：撒谎精，贱女人，滚出娱乐圈啊！气死我了，赶紧起诉江以嫣，这么抹黑我家哥哥我真的受不了。这些弹幕大家都看得清清楚楚，徐一舟几人嘴角都不约而同的往上勾了勾。江以嫣神情平静，看了眼手腕上的手表，又看了眼徐一舟的脸，差不多了。门外突然响起了敲门声，4名穿着制服的警察冲进了综艺现场，为首的中年男人出示了自己的证件，我们接到举报。
报，你们当中有个叫徐一舟的吸了毒，请跟我们走一趟，做个检查。林雅瞪大眼睛，转过头看向房间内同样震惊的徐一舟，他的脸色非常难看。回过神来的林雅笑容甜美的说道：“警察叔叔，你们是不是搞错了？我们都是公众人物，怎么可能做这种犯法的事情了？”江以嫣懒洋洋的往后靠，看林雅和警察周旋，又瞟了眼电视屏幕上的弹幕。江以嫣脸上笑容更明显了，歪着头盯着这些弹幕看，一点也不生气。白倩倩看见她脸上的笑容，皱着眉头指责道：“江以嫣，你乱说话，把警察都引过来了，怎么还有脸笑？你赶紧想办法把警察打发了。”江以嫣挑眉，没吸毒为什么要怕检查？闻言，徐一舟握紧拳头，愤恨的目光瞪江以嫣。见此一幕，李导脸都皱了起来。警察同志，要不这样吧，等我们节目结束了，你们再把人带回去成部。中年警察摇头，上面给了死命令，一定要把人带回去检查，请配合我们的工作。那再给我们点时间行吗？我们得跟观众解释一下。中年警察看了眼手机，再给你们10分钟。李导点点头，来到徐一舟身边。一舟啊，你肯定没吸毒吧？徐一舟心里慌得不行，直勾勾盯着李导。我想联系我的经纪人。李导表情也逐渐严肃起来，将徐一舟的手机还给了他。看着徐一舟给手机解锁，走到卫生间去打电话，心里升起不祥的预感。几分钟后，打电话完的徐一舟走过来，他看向沙发上的江以嫣，面容扭曲的怒吼：“贱人，都怪你毁了我，你怎么不去死？”徐一舟举起拳头猛地冲过来，往江以嫣脸上砸，却在快要靠近的时候，不知道被什么东西绊了一下，直接跪了下去。见此一幕，江以嫣弯着眼哼笑：“还没过年呢，不用行这么大的礼，起来吧。”这时看到屋里的动静，警察瞬间进来，将徐一舟给控制住。刚刚徐一舟的表现已经让他确认，这人肯定是吸毒了。在场的众人没一个傻子，当然也明白了这点，脸色都变得极其难看。只有江以嫣还在笑，时不时的扫向电视上的弹幕。现在的弹幕却是两极分化，一部分人觉得徐一舟真的吸毒了，毕竟他反应很奇怪；剩下的则是徐一舟的粉丝，一直坚持他们哥哥是清白的。两方人聊着聊着就开始互相对骂了。随着徐一舟被警察强制带走，直播只能中断，等待检查结果出来。虽然直播中断了，但他们还不能离开。如果徐一舟检查出来真的吸了毒，那么他们也会被带走检查，所以他们包括导演组都得待在这栋别墅里。然而直播刚中断，林雅马上恢复了恶毒的面貌。江以嫣，现在这个结果你满意了？我们所有人都成了吸毒嫌疑犯。然而此时的江以嫣懒得理会林雅，因为她正打量手里的手机。这就是手机，这么小一个东西，居然拥有那么多功能，太神奇了。江以嫣循着脑海里原主的记忆，用指纹解锁打开手机，突然绿泡泡弹出几条消息。江以嫣顺手点进去，看到一个备注梦姐的人给她发了好多条消息。江以嫣，你疯了，乱说什么东西？你不要命了？徐一舟背后的金主是谁你知道吗？本来就有人看你不爽，现在好了，整你的人肯定又得多一个，合约到期你赶紧滚蛋吧。看在这2年相处的情分上，提醒你一句，退圈保平安。江以嫣看着这几条消息，摸摸下颚，有些疑惑，谁看原主不爽啊？他翻遍了脑海里所有的记忆，原主刚出道就黑料缠身，公司又不管不顾。江以嫣似乎明白了什么，正思索着接下来要做的事情。江以嫣才抬头看向一直大吵大闹的林雅，她的印堂也发黑了。江以嫣笑着对林雅说：“别急，马上就到你们了。”林雅下意识往镜头的方向看了下，想到现在已经关了镜头，便冷哼一声：“你以为我会怕？我又没吸毒，该担心的是你吧。”江以嫣一旁的张振凯没说话，只是饶有兴趣地看着江以嫣，想从她脸上看到害怕的情绪。然而江以嫣只是瞥了他们一眼，转身朝楼上走，回到她的房间。可在经过走廊时，她隐隐察觉到了不对劲，2楼的走廊里似乎散发着阵阵黑气。江以嫣往前走到她的房门前，握住门把手轻轻一拧，推开门，阴风扑面而来。江以嫣围绕着房间走了一圈，显然有些诧异，这么浓郁的阴气应该有厉鬼的存在才对，但她里里外外都看了个遍，别说厉鬼了，连灰尘都没有一点。既然房里没有厉鬼的存在，那她也不用管了，反正这些阴气对她造成不了任何伤害。然而就在这时，手机铃声突然响起来，屏幕上的来电显示人为梦姐，她的经纪人。电话刚一接通，尖锐的嗓音从手机里传出来：“江以嫣，你做事之前能不能先动动脑子？本来你在娱乐圈的风评就很差，你又被骂上热搜了，满意了吗？”江以嫣开着外放，点开梦姐的朋友圈扫了几眼，随后看着照片慢悠悠地说道：“你好，我建议你多注意一下身边最亲近的人，你不仅会破财，还会有血光之灾。”梦姐闻言冷笑一声：“江以嫣，你以为神神叨叨的就把这事糊弄过去？你有本事对着老总说这些话，我反正是管不了了，你是死是活都跟我没关系。”丢出这段话后，气冲冲的挂断电话。挂断电话之后，江以嫣就去睡觉了，根本不知道此时网上已经炸开了锅。徐一舟的粉丝在他微博底下破口大骂，热搜一个接一个的上。与此同时，林雅充满戾气的往2楼看了眼，等这件事情结束，我一定要让江以嫣好看。而此时的白倩倩提议大家的查查黑料是怎么买到的，不然她如果狗急跳墙了怎么办？刘晨点头，倩倩说的对。张振凯若有所思，徐一舟真的吸毒了吧？回想着徐一舟之前的行为，如果他真吸毒，结果出来，我们肯定会受到影响，先让公司那边做好公关准备。他这么说，其他几个人也想到了后续对自身的影响，纷纷怒骂2句，黑着脸开始联系经纪人。时间1分1秒过去，距离徐一舟被警察带走过去了将近7个小时。白倩倩打了个呵欠，手指在屏幕上刷了2下，很快就看到一则通知，关于流量 rap 歌手徐一舟涉嫌吸毒犯罪的通告。静海市公安局于2024年5月27号接到举报投诉，针对徐某涉嫌吸毒犯罪迅速展开
开调查。经检验，徐某检测结果为阳性，目前已被我方控制。白倩倩脸色瞬间就白了，徐一舟这个沙比真吸毒了。白倩倩说着又刷新了一下微博，界面顿时又跳出几条其他的长微博。看清楚微博内容后，白倩倩脸上的表情更难看了。她曾经的好闺蜜之一，在网上实名说出了她曾经干的那些事情。厉海归白富美人设，实际上就是普通家庭出来的，而且她还经常接触一些没什么名气但长得不错的女明星，花时间跟人处成闺蜜，最后下药将她们送去投资商的创上，只为了给自己换取资源。对方恨白倩倩入骨，抱着同归于尽的想法，将所有的聊天记录、视频和照片全都发了出来，顿时引起轩然大波。这行为已经是犯罪了。白倩倩看着微博评论区的发言，脸色越来越白，似乎看到了自己接下来的下场，整个人抖如筛糠。其他人也不好过，被林雅霸凌过的受害者足足有20多个，其中有4个受不了自杀，就回来2个，另外2个却永久的和世界告别，其余没有自杀的，精神状态也非常差。林雅面色黑如锅底，猛地从沙发上站起身，眼神阴狠毒辣，咬着牙低吼：“江以嫣，我他娘的废了你！”她说着大跨步往楼上走，打算找江以嫣算账。刚踏上2楼，明明走廊上亮着灯，但光线却异常昏暗，就连温度也比下面冷上许多。林雅没注意到这些，大步朝江以嫣所在的房间走去。江以嫣的房间在走廊尽头，按道理来说走几步就能到，但林雅在走廊上走了足足2分钟都没看到尽头。她愤怒的大脑一下子清醒了，脑海里突然浮现出之前江以嫣说过的话：“你知道吗？其实刘如如一直跟在你身边呢。”林雅呸了一声：“我才不相信这世界上有鬼！刘如如就算变成了鬼，那也是个窝囊鬼。”她话音一落，周身温度又猛地降低许多，身体被冷得瑟瑟发抖，呼出的气息都变成了白气。她察觉到不大对劲，心里生出害怕的情绪，放弃了找江以嫣算账的想法，转身想往楼下跑。然而她一转身就对上一张可怕的面孔，五官被摔得歪七扭八。对上林雅的视线，她居然露出了一抹笑容，声音沙哑的开口：“林雅，你还记得我啊？我是刘如如啊。”刘如如说道：“好疼啊，林雅，我真的好疼啊，我的骨头全都摔碎了，你看到了吗？我的脑浆都摔出来了。”林雅脑中一片空白，瞳孔微缩，嘴里发出尖锐爆鸣，然后两眼一翻，当场就昏死过。然而她晕过去没2秒，又被刺骨的寒冷气息给刺激的醒了过来，迷迷糊糊睁开眼一看，眼前还是那张扭曲可怕的脸，没有眼珠的瞳孔直勾勾看着她。“林雅，你醒了，我来陪你玩了。你不是最喜欢跟我玩游戏了吗？这次换我跟你玩了。”林雅再次爆发出尖锐叫声：“救命啊！有鬼！”不管楼上发出怎样的动静，楼下一点也听不见。张振凯向来带笑的脸上已经看不见笑容了，之前被他下药迷奸的那些未成年也全都站了出来，人证物证俱在，等待他的将是和徐一舟一样的结局。最后的刘晨也好不到哪去，被他家暴住院的妻子也借这个机会站出来，控诉他不仅婚内出轨，还家暴。这个月已经是他第2次被打进医院了。他说他不打算忍让，已经找律师起诉离婚，再加上他有刘晨婚内出轨的证据，刘晨估计拿不到太多的财产，也抢不到孩子的抚养权，甚至还因为出轨和家暴污点，无法在娱乐圈继续混下去。刘晨脸色铁青，原本是想借这个恋综的机会，踩着江以嫣的流量把自个儿名声打出去，没想到却反被江以嫣反手扇了2巴掌，直接扇出了娱乐圈。这跟原本想好的剧情相差了10万8千里远啊！一切都完了。网上的爆料一个接一个，网友们看得眼花缭乱，应接不暇。去徐一舟微博评论底下骂完，又去白倩倩微博评论区，5个人一个都没错过。毕竟一次性塌房5个明星，在娱乐圈还是蛮少见的。江以嫣睡到一半，突然察觉到身体里涌入一股暖流，总是被束缚着的身体轻松了2秒，她猛地惊醒过来，正好看到一抹金光颤颤巍巍地钻进身体里，这是功德金光。察觉到金光上的功德气息，江以嫣瞬间就认出来了。她很聪明，自然也猜出来刚刚身体的轻松感跟功德金光有关系。不过这功德金光是从哪来的？江以嫣伸手掐算了一下小6人，这功德金光居然跟徐一舟几个人有关。她摸出枕头底下的手机看了眼，现在是凌晨3点，屋内屋外都静悄悄的。江以嫣打开微博，才发现微博上面热闹得很，徐一舟吸毒的结果出来了，而剩下的4个人也被黑料糊了满脸。这怎么行？计划是他们5个一起实行的，那他们5个都得手牵手一起完蛋才对。江以嫣伸了个懒腰，刚刚涌入的功德金光让她整个人容光焕发，精神抖擞，耳朵突然捕捉到房间外的细微响动，屋内的阴气透过门缝往外钻。她起身下床往门外看了2眼，走廊里的阴气比起之前上来的时候更浓郁了些。江以嫣看到林雅瘫在走廊的地毯上，非常惊恐地看着自己头顶，四肢一抽一抽的，仿佛遇到了什么特别可怕的事情。在她旁边站着一抹几乎要凝成实质的阴魂，刘如如的魂体在别墅阴气的滋养下凝实了不少，而林雅则在阴气的侵蚀下，身上的阳火变得不太稳定。2者相加，林雅就能看到刘如如的魂体了。虽然刘如如还不能直接接触林雅，却能动用她的能力，让林雅陷入幻境当中，亲身体验她当初濒死时的感觉。所以现在林雅只是在一次又一次的体验免费蹦极罢了。注意到江以嫣的视线，刘如如缓慢扭头看过来，没有眼珠的黝黑眼孔直勾勾看她。报完仇就去投胎，没必要因为这种人浪费转世的机会。江以嫣被盯着也不害怕，双手环胸靠在房门边上，语气淡淡。刘如如张了张没了一半的嘴巴，声音沙哑难听：“我没法投胎了。”“谁说你不能投胎了？”江以嫣自信从容地笑了笑：“我可以帮
帮你投胎，了却恩怨就走吧。刘如如沉默片刻，我还有一个心愿，我想最后见见我爸爸妈妈。江以嫣将脸颊旁边的青丝往耳后撩，笑盈盈的回：送佛送到西，帮鬼帮到底。行，这个小心愿我也帮你满足了。说完，他瞥一眼瘫在地上直抽抽的林雅，风轻云淡道：差不多行了，要是吓死了，手里多了一桩业障不值当。过来。江以嫣冲刘如如勾勾手指，刘如如顶着一张破碎可怖的脸，乖巧飘到江以嫣面前，黑黝黝的眼孔就这么对着他，双手笔直放在身侧，站姿异常端正，无端看出几分乖巧来。江以嫣依旧是慵懒的靠在门边，抬手从指腹间逼出一滴鲜血，快速的在刘如如脑门上画了一道血符，血符没入刘如如身体里，她只感觉到身体一轻，似乎有什么枷锁被解开了。人鬼殊途，你只能进他们梦中。江以嫣挥挥手说道：早去早回，回来我送你去投胎。刘如如感激的不行，连连叩谢，谢谢大人。说着懒得再看地上的林雅一眼，直接飘走了。江以嫣也回到房间，顺手关上房门。刘如如走后，幻境也随之消失。林雅猛地清醒过来，那被人欺凌的愤恨还有冰，此前的绝望还缭绕在心头，挥之不去。看清楚周围的环境后，林雅哆哆嗦嗦站起身，头也不回地往楼下跑。跑到楼下时，她惊恐地喘息大喊：有鬼！楼上有鬼！楼下站着一堆穿了制服的警察，他们正给张正凯和白倩倩戴上手铐，还有一群拿着长枪短炮虎视眈眈的狗仔记者。林雅先是一愣，接着下意识想转身往楼上跑，但一想到刚才的经历，她又重新看向警察，喊得更大声了：警察哥哥，楼上有鬼！我刚刚见到鬼了！他面目扭曲狰狞，眼球上布满红血丝，张牙舞爪的模样更像是从地府爬上来的恶鬼。几名警察面面相觑，鬼，没有谁比屋子里这4个人更像鬼的了。江以嫣听到了楼下传来的警笛声，走到窗前，拉开窗帘往外看，深沉的夜色下，那闪烁的光芒极其耀眼。白倩倩和张正凯在没有之前高高在上的姿态，狼狈不堪地戴上手铐，在警察的逮捕下上了警车，隐约还能听到林雅惊恐的吼叫，嘴里不断说着有鬼。刘晨虽然没被警察抓走，但面对眼前大批记者，脸色同样不好看，带着几分颓废和绝望。江以嫣看了眼4人的面相，眼前飞快闪过一幕幕画面，然后勾起嘴角，露出一抹满意的笑容。看到他们以后的日子不好过，他的任务也算完成了。江以嫣重新拉上窗帘，坐在房间的沙发上，拿起手机，看到经纪人前2分钟发来的消息。江以嫣，我真是小瞧你了，他们的黑料你都是从哪弄到手的？拿到黑料你应该第一时间告诉我，让我来安排。这档综艺算是完了，你运气不错，因祸得福蹭了一堆流量，别浪费了，我再给你接一档综艺，你自己打个车回家，明天记得来公司找我。江以嫣粗略瞄了2眼便退出界面，打开手机里的小游戏，饶有兴趣的玩了会儿。等时间到了凌晨3点，房间涌出阴冷气息，他才抬头，对上一双空洞黝黑的眼眸。回来了，怎么样？跟家人道别了吗？刘如如点点头，道别过了，谢谢大人，无以为报，指望有来世的话能为大人当牛做马。江以嫣摆摆手，做牛做马就不用了。江以嫣摆摆手，接下来我会打开地府之门，只有几秒钟的时间，你看到门开了必须第一时间冲进去，明白吗？刘如如用力点头。江以嫣看了刘如如一眼，抬手在她魂体上轻轻点了一下，嘴里念了句口诀。下一秒，刘如如那恐怖的模样逐渐蜕变成一名样貌清秀的少女，回到了她死前的样子，正值青春活力的时候。江以嫣面容严肃，站在房间正中央，双手不断变换，掐起手诀，缓缓开口：天青青吃开天堂，地灵灵吃开地府，鬼门开。霎时屋内突然刮起一阵又一阵的阴风，头顶灯光闪烁2下归于黑暗，几秒后黑暗中亮起幽绿色光芒，一座近乎3米高刻着诡异图文的石门出现在房间中，石门悠悠打开一条缝隙，一道阴质的声音跟着传来：好大的胆子，是谁胆敢？话音未落，江以嫣一脚把旁边懵逼的刘如如踹进缝隙当中，动作那叫一个干脆利落。去吧，然后快速关掉鬼门，不给对方说完话的机会。鬼门一关，房间顿时恢复如常。这具身体里的灵力并不多，能让鬼门开出一条缝隙已经是极致了。江以嫣毫无形象地瘫在沙发上，刚吐出一口气，就眼睁睁地看到一小粒功德金光从刘如如方才所在的位置飘过来，钻进她的身体里，身体又多了几秒的轻松感。江以嫣若有所思，所以功德金光不仅能治她的病，还能恢复灵气实力，这也太值了，必须得想个法子赚功德金光。处理完刘如如的事情后，江以嫣并未在这栋别墅做多停留，收拾好房间里的行李箱，顺便在手机上打了辆滴滴车回原主的家。原主在娱乐圈混了3年，虽然一直都黑红黑红的，但在这个圈子有流量就代表有钱赚，即便公司很恶心，经常扣着钱不给，但他还是攒了点钱买下一套小公寓。江以嫣打开房间的电子锁门，摸索着开灯，入眼看到的是极为温馨简单的装扮。江以嫣打开衣柜，拿出套睡衣，进卫浴舒舒服服的洗了个澡，然后躺在柔软大床上酣然入睡。他这一觉睡得很沉，一直到第2天临近中午的时候，在经纪人夺命连环 call 下才悠悠转醒。江以嫣摸到手机，眯着眼按下接听键。喂，梦姐声音带着压抑不住的怒气。江以嫣，我让你今天来公司找我，你人呢？江以嫣打了个呵欠，慢吞吞的回：睡觉呢，急什么？你还有脸睡觉？我限你半小时之内来公司见我，不然后果自负。梦姐吼了一句，啪一声挂断电话。江以嫣当作没听见，给手机静音，随便丢在床，尾又倒下去睡了会儿。1个小时后醒来，点了个外卖，慢悠悠吃完，紧接着才出门前往公司。来到公司后，
前台小姐露出一抹笑，在看到他时愣了一下，旋即小声说：“以嫣，梦姐一直在3楼办公室等你，你快去找她吧，她好像特别生气，你最好小心点。”知道了。江以嫣并未放在心上，推开办公室的门，刚开门，前方就丢来个烟灰缸，她微微侧身躲了过去，抬眸看向坐在办公桌后面妆容精致的短发女人，对方脸上带着明显的烦躁和怒意。江以嫣，你翅膀硬了是吧？我让你半小时之内到公司，现在都几点了？把我的话当耳旁风，别以为你现在有点流量、人气就觉得自己了不起，公司能捧你起来，也能把你拉到谷底。许梦劈头盖脸一顿骂，见江以嫣站在面前看着自己不说话，心里的火气烧得愈发旺盛，刚想说脏话，对上江以嫣漠然不带半点感情的眸子，后颈莫名发凉，他下意识咽下涌到喉咙的脏话，气势不如刚才那样强势，转而把手里的文件拍到桌上。你知道昨天你做出的事情让我们公司损失了多少钱吗？要不是公司护着你，徐一舟背后的金主早把你的皮扒了。其实昨晚江以嫣的行为并没有给公司带来什么损失，反而因此赚足了流量和话题。他们正在思考该怎么把这笔流量热度变现，首先就是让江以嫣继续去参加其他综艺，再接几部剧。他现在的流量热度可不比一线小花低，好多综艺剧本都想邀请他过去呢。当然，许梦是绝对不会把真实情况告诉江以嫣的，告诉他了还怎么破？这里有2个综艺，一个种田综艺，一个比拼类综艺，你看看先接哪个？许梦拍拍桌上的文件，示意江以嫣过来看。江以嫣静静听着许梦说话，没有任何反应和动作。等许梦说完，他才淡然开口：“我要见老板。”许梦眉头一皱：“你见老板做什么？老板现在因为你的事情忙着呢。”江以嫣一字一顿的重复：“要见老板。”许梦火气噌的一下又上来了，他习惯了在原主面前做出高高在上的姿态，如今被驳了面子，也不管江以嫣今天有多不对劲，指着他的鼻子骂：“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老板是你想见就能见的，你是有多大脸？”江以嫣转身往外走，他记得老板的办公室在5楼，你去哪儿？老娘跟你说话呢。许梦没想到江以嫣会直接离开，愣了2秒，旋即爆发出更加尖锐的叫喊：“江以嫣，你给老娘站住！”江以嫣，江以嫣对此充耳不闻，径直走到电梯前按下按钮，很快电梯上升开了门，里面站着2个人，他没看，直接进入电梯，发现5楼的按钮已经被按下后，干脆站在原地不动。这不是以嫣姐吗？电梯另外2个人中，长发女生出声打破沉默，她笑了笑，眼神在江以嫣身上扫视2圈，当视线落在她脸上时，眼底飞快闪过一抹暗芒，装作乖巧的问：“你上5楼是要去找林总吗？”江以嫣这才侧身瞥了她一眼，这个女生似乎叫云飞，跟原主一个学校出来的，是她的小师妹，曾经原主也带着她一起上过综艺，综艺都是有台本的，原主因为被针对台本的人设很差，而云飞则和她形成鲜明对比，踩着原主吸了不少血，是公司除了原主之外名气最大的明星了。公司最近正在大力培养云飞，似乎想让她代替原主的位置。江以嫣对此没什么感觉，毕竟她今天来公司就是为了解除合同的，她对娱乐圈没有半点兴趣，只想解了合约，然后想办法去获取功德金光。她淡淡的嗯了声，云飞眼神闪烁，脸上挂起甜美友善的笑：“以嫣姐有预约吗？林总今天约了我谈话呢，可能不会见你。”江以嫣笑了笑，笃定道：“他会见我的。”听着他语气里的肯定，云飞那张漂亮的小脸扭曲了一瞬，也是，以嫣姐可是咱们公司的一姐，林总那么看好你，肯定会见你的。以嫣姐，我真羡慕你，刚出道就火了，手上一堆资源，不像我，出道2年都还没什么成就，资源就更别提了。云飞嘴里说着羡慕，心里不知道有多愤恨。那你应该好好反省自己。江以嫣似笑非笑的逆过来，拉长语调，带着几分漫不经心的嘲弄：“这2年来有没有好好工作？有没有努力提升自己？为什么同时期出道的都火了，而你是一副不温不火的模样？”云飞听得差点咬断一口银牙，这话太戳肺管子了，贱人！电梯在5楼停下，云飞愤恨地瞪了江以嫣一眼，踩着一双恨天高气势汹汹往外走。海腾公司的老总姓林，叫林海生，今年40多岁，他的办公室出电梯右手边的位置。江以嫣瞧见云飞趾高气昂地走进林海生办公室，把助理留在外面，随后啪的一声关上门。他走过去时，助理不好意思地挡在门口，小声说：“抱歉江小姐，我们云飞在和林总谈事情，不方便有其他人在场，您就别为难我了。”“放心，我不为难你。”江以嫣笑了笑，精致的眉眼弯出个漂亮友好的弧度。助理刚松一口气，就见面前模样格外漂亮的女人突然抬起那条白皙笔直的大长腿，猛地踹向面前的房门。这道门很牢固，毕竟是老总办公室的门，就是这样牢固的门被江以嫣轻轻松松踹开了。房间里的人也被这动静吓得惊叫出声。江以嫣踩着倒在地上的房门进屋，一眼就看到云飞花容失色的跨坐在挺着啤酒肚的中年男人大腿上。云飞对上江以嫣漠然的眼神，脸色瞬间爆红，手忙脚乱地将裙子拉起来，认为对方是在唾弃自己，心里升起愤恨的情绪。“以嫣姐，我和林总还在谈事呢，你这样闯进来不太好吧？”林海生的表情也不太好看，刚刚那一下差点给他吓萎了。“滚出去！”林海生大声呵斥。江以嫣没说话，视线落在林海生身上扫视2眼，随后皱起眉，眼底闪过些许厌恶。他看到林海生身上充斥着黑红的线，那是情孽，和普通的情债不同，情孽是犯下的罪孽。林海生一定强迫了很多女孩跟他发生关系，甚至他还在林海生身上看到了人命官司。本来江以嫣是想着跟林海生好好谈谈合作的事情，现在看来倒不用浪费口舌了。他无视林海生因为愤怒而扭曲油腻的大脸盘子，开门见山道：“我要解除合同。”林海生愣了2秒，随即冷笑2声：“行啊，赔偿金5000万，你交得出赔偿金吗？”“没钱。”江以嫣回得理直气壮：“没钱就滚蛋。”林海生说着，目光又落在江以嫣身上，视线非常恶心黏腻，在他胸口流连了片刻，嘿嘿。
飞笑了2声，或者用你的身体付钱也可以。林总，江以言一看就不会伺候人，还是让菲菲来伺候您吧，保证让您舒舒服服。云飞心中警铃大作，一把抱住林海生肥硕的脖子，软声撒娇。林海生笑哈哈，放心，我还是最喜欢你这个小烧火。江以言笑了一声，不紧不慢地走到办公桌前，在2人疑惑的视线中，一巴掌拍在林海生那张恶心的大饼脸上，清脆的巴掌声在房间里显得格外清晰。旁边的云飞直接看呆了，脖子跟生锈了似的往江以言这边转，眼里明晃晃写着几个大字：你丫疯了。然而出乎意料的是，林海生居然没什么反应，仿佛被打傻了似的，呆呆坐在椅子上，张大嘴巴，双眼没有焦距地直视前方。江以言当然没有疯，他只是用了一点小手段，给林海生布下了一个小小的幻境罢了。这2人都没有注意，他从进屋开始就不动声色地在地上扔了几颗小绿豆，这些绿豆所在的位置是根据5行八卦阵分布的。江以言上辈子博览群书，不仅会相术、紫微、小六人等阵法符箓也略通1、2。至于这一巴掌，只是单纯的看林海生这人不顺眼而已。很快，云飞神情也呆滞下来，没了反应。江以言在沙发上坐下，拿起茶几上的茶壶给自己斟了杯茶，翘着2郎腿，拿出手机悠哉悠哉地玩起了消消乐。林海生躺在自家别墅那张2米大的软床上，享受着女人卖力的伺候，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他总感觉趴在自己身上的女人有点不大对劲。长长的头发遮住了面孔，在他身上轻轻抚摸，被摸过的地方都激起一片鸡皮疙瘩。林海生不耐烦了，伸手推了推女人的脑袋，骂骂咧咧，磨磨唧唧干。话音未落，在他呆滞的目光下，女人的脑袋啪地滚落到床下，一张熟悉扭曲的面孔出现在视线当中。林海生脑袋嗡的一声轰鸣，空白一片。这个女人不是早就已经死了吗？当时他喝了酒，情绪有点上头，拉着女人玩了点刺激的东西，一不小心把人给弄死了。他不是早就把人给处理了，尸体都火化丢进臭水沟里了。林海生，林海生，我的头掉了，你看到我的头了吗？你快找找我的头啊！那滚落到床下的脑袋发出声音，嫣红似血的唇瓣张张合合，音量越来越高。我的头呢？我的头呢？林海生愣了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嘴里发出一道杀猪般的惨叫，哆哆嗦嗦跳下床，连衣服都不穿了，赤条条的往外跑。走到门口打开门，门外又站着个年轻女生，女生身上布满纵横交错的伤疤，最惹眼的是脖子上缠绕的钢丝几乎已经勒进肉了。那张年轻漂亮的脸青白一片，凸出来的眼球直勾勾盯着林海生说：林总，我好疼啊，我的脖子好疼啊，你能不能帮帮我？你能不能帮我把脖子上的东西拿下来？又是一个在床上被他折磨致死的女生。林海生的心脏受不了这种刺激，嗷的一声，两眼一翻，直接昏死过去。不知道过了多久，等他再睁开眼，身边的环境似乎又发生了变化。光线昏暗的 KTV 包厢里，角落处传来阵阵呻吟。林海生循着声音望过去，就见一抹苗条纤细的身影躺在角落，胸口没有起伏，已然没了生命特征。又是，全都是。林海生不断撞见被他亲手害死或者间接害死的女生，那些女生要么单独出现，要么全部出现，以各种各样的恐怖模样。林海生被吓得神智都快模糊了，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跪在地上求他们的原谅，嘴里不断说着好话。林总，一道清脆冷冽的声音钻进耳朵里，林海生恍恍惚惚回过神，对上江以烟精致冷艳的脸庞，解除合约。林海生还没从惊吓中回过神，见他不说话，江以烟笑了笑，看来林总很喜欢我为你准备的幻境，既然如此，那你再去感受一会儿吧。等，林海生猛地反应过来，眼睛死死地看过来，刚刚那些是你弄的。江以烟微笑，喜欢吗？喜欢的话，我可以让他们真的来找你哦，语气里带着明显的威胁。林海生脸皮抽了抽，眼底闪过一抹后怕和忌惮，哑声问：你从哪儿学的这些手段？这你就别管了，一句话，这合约你是解还是不解？江以烟脸上的笑容没有变化，只是语气多了几分不耐烦。林海生沉默2秒，咬牙回道：谁知道解除合约之后，你还会不会对我用这些手段？江以烟，这你可以放心，我懒得在你身上浪费时间。解！林海生不想再来一次方才的经历了，恨声道：我叫律师上来，这就把合约解了。江以烟挑眉，赔偿金？不用你赔。林海生粗声喘息，一把将坐在大腿上呆滞的云飞给推了下去。云飞嘴里发出一声尖叫，跌坐在地上，回过神，眼底满是劫后余生的庆幸和恐惧。第11章直播算命。不得不说，公司律师的效率挺高的。林海生电话打下去没2分钟，律师就来了。因为担心被坑，江以烟在律师来后给他甩了道真言符，针对合同不断问他问题。刚传来这个世界，他还没来得及去买黄符，只能用白纸代替。白纸的效果比不上黄符，时效很快就过去了。那现在就签字吧。剔除合同上的坑，江以烟放心地签上了自己的名字，并示意林海生也去签名。林海生愤恨地瞪了2眼律师，心想你这家伙咋这么实诚，啥都往外秃噜。本来还想给江以烟挖几个坑的，现在好了，坑全都被填上了。律师对上林海生质问的目光，心里也很无奈。他刚刚也不知道咋回事，明明不是想说真话的，可总有一股神秘力量促使着他把真话给说了出来。好了，从此之后我们桥归桥，路归路，谁也别妨碍谁。心满意足的拿到解约合同，江以烟脸上的笑容都显得更加真心实意的些。
明晃晃的笑带着几分艳丽，让律师和林海生看得有些回不过神。一想到解约之后的经济损失，再加上方才的骇人场景，林海生就气不打一处来。见江以嫣准备离开，阴恻恻的笑了2声，开口说：“江以嫣，别以为解约就能逃得掉，只要你还在这个圈子，就永远会被针对到底。”江以嫣脚步一顿，扭头冷冷淡淡的瞥了林海生一眼，没说话，踩着地面上的房门离开办公室。等他走后，林海生把律师还有云飞全部都赶出去，坐在办公椅上思索着应该怎么跟背后的人交代。他之前答应过对方，绝对会让江以嫣身败名裂，但现在江以嫣走了，林海生犹豫了很久，最终决定还是打个电话说一声。结果刚拿起手机，秘书急切惶恐的声音就从外面传进来：“林总，不好了，林总，公司来了一堆警察。”“来就来呗。”林海生挥挥手，毫不在意，好歹在这个圈子混了这么多年，他还是有点人脉的。秘书脸色难看：“可是林总，这次来的警察来头不小。”话音未落，就有一群穿着制服的警察进入办公室。为首的青年掏出证件，在林海生眼前晃了一圈，冷漠道：“林海生，我们这边接到报案，你涉及好几起蓄意谋杀案，请跟我们走一趟吧。”“林海生，有人举报你们公司偷税漏税，这几天我们会对你的公司展开调查。”税务局和刑警队的一块来了。林海生脸色一白，浑身力气瞬间消失，整个人如同烂泥一样瘫在椅子上，脑子里只有一个想法：完了，全完了。而这一切的推手，江以嫣女士微微一笑，深藏功与名。林海生被带走时，江以嫣正搭乘出租车前往距离最近的一家百货商行。她得买黄符、朱砂、狼毫笔，如果可以的话，最好能想办法买到龟壳和铜钱用来卜卦。在车上，江以嫣登上了原主的微博账号，发了条微博，并附上解约合同的照片。退圈了，有缘再会。照片本来想注销微博，但江以嫣转念想到自个儿要赚取功德金光，说不定以后能用得上。毕竟原主这个微博账号足足有3000万的粉丝呢。哦不对，由于昨天恋综直播全员恶人的事件，现在粉丝已经突破到了4000万。虽说大部分都是黑粉，他现在热度很高，微博刚发出去，后台便叮叮咚咚跳出一堆小红点，很快就99加了。啊，我是不是看错了？这姐说她要退圈？假的吧？现在流量热度这么高，舍得退圈？没必要，真没必要这样炒作。你真的会看面相？能不能帮我看看照片？你要是真退圈，我直播倒立一边拉屎一边洗头。徐一舟他们5个那些黑料，真是你算出来的？还是你早就知道他们的黑料，借这个机会爆出来？没有别的意思，纯好奇，也不是谁的粉丝，不追星，路人一枚。很快江以嫣退圈的词条就冲上了微博热搜，评论区被黑粉、颜粉和吃瓜路人快速占据。江以嫣发完那条微博就下了，刚想打开消消乐玩2把，就看到微信跳出经纪人的消息：“梦姐，你居然要退圈？”江以嫣，你疯了吧？梦姐，你真的跟公司解约了？是找到下家了吧？我告诉你，这个娱乐圈你注定混不走的。江以嫣思考片刻，回复一句：“有这功夫，不如看看你的财产还剩多少吧。”说完便拉黑删除一条龙。今天跟许梦那一面，她看到了对方未来的运势。她的老公是躲烂桃花，目前已经出轨，并且正在偷偷转移2人之间的财产。而且她老公的出轨对象还是她最要好的闺蜜，不出意外的话，许梦将会落得一个人财两空的下场。江以嫣已经好心提醒过她了，不听也没办法。车子在目的地停下，江以嫣下车付了钱，看向面前的百货商行，迈开大长腿往里走。上辈子因为身体原因，她几乎没怎么下过山，没经历过这么热闹的地方，只在师兄师姐师弟师妹们的描述中听到过。江以嫣心情很好的逛了2圈，漂亮精致的眉眼一直含着清浅的笑容。随后她在其中一间铺子里看到了自己想买的黄符、朱砂、狼毫笔等东西。结果付钱的时候，江以嫣才发现她银行卡的余额只剩下最后2000块钱，所以除了赚取功德金光之外，她还得赚钱才行，毕竟没有钱在这个社会上寸步难行。买到想要的东西后，江以嫣打车回到公寓。商行里没有龟壳和铜钱，只能用硬币勉强充当铜钱卜卦。而江以嫣卜卦的问题是，她该从什么地方下手去赚取钱财以及功德金光？硬币被抛到半空转了几圈，最后落在铺着地毯的地板上滚了滚。看清楚这3枚硬币所在的位置和正反面，江以嫣微微挑了下眉，扭头看向手机。奇怪，卦象说她问题的解决办法在手机上。江以嫣好奇地打开手机，手机上除了必要的聊天软件外，还有江以嫣最喜欢玩的消消乐小游戏、微博、视频软件、直播软件。猛地，一道金光自江以嫣的脑袋里炸开。她知道直播是什么，上辈子师弟师妹们曾拿手机给她看过，所以她可以利用直播给人看相算命，帮人解决问题，既能获取功德金光，也能赚钱，一举两得。江以嫣是个行动派，当即开始寻找适合她的直播平台。直播平台有好多个，其中有2个直播平台最大，一个叫山猫直播，另一个叫鲨鱼直播。她将2个直播软件分别下载看了一遍，还是有些拿不准，干脆又补了一卦。遇事不决就问卦，最后卦象让她选择了鲨鱼直播。
江以嫣点开手机屏幕上那头满口到三角牙齿的 Q 版鲨鱼图标，注册账号，起名，选择灵异玄学分类，准备开播。第12章，王八羔子赶绿老娘。鲨鱼直播流量最大的是游戏区和真人舞蹈唱歌区，江以嫣选择的分类流量很小，唯一的优势是小众类型直播新人刚直播的时候会有半个小时的首页小推荐。江以嫣第一次搞这个有点不太熟练，根据提示打开手机前置摄像头，在看到镜头里美颜过度的自己时，被吓得心脏都停了2拍。可以去锄地的尖下巴，占据了1/3位置的大眼睛，血红小嘴，他两眼一黑，哆哆嗦嗦的关掉美颜。天哪，这比精怪还吓人！刚开播，直播间里只进来几个机器人。江以嫣思考片刻，点开微博，在微博分享了直播链接。江以嫣 V 分享了天机关的直播链接，快来看看吧。我懂了，退出娱乐圈去直播带货赚钱是吧？真有你的！也是，昨天一下子爆出那么多大瓜，那几个人的金主肯定不会放过你，怪不得要退圈呢。我就说嘛，这么大的流量怎么可能会放过？直播干啥？唱歌还是跳舞？我想看钢管舞脱衣舞，最好是烧一点的，跳给我看，我给你砸嘉年华。天机关？啥玩意儿？应该不是他本人的直播吧？我感觉像是在给别人打广告。我靠，我进去看了是本人，别的不说，这姐们颜值是真高啊！点进去看到那张脸，直接给我一个美颜暴击，好像还是素颜。哦对了，他说他直播看相算命来着，因为好奇，很多吃瓜群众和黑粉一窝蜂的点开链接涌进了直播间。刚跳转到鲨鱼直播，众人就看到屏幕上出现一张精致漂亮到惊为天人的脸。这张脸大概是女娲娘娘最为得意的作品，每一个五官都恰到好处，肌肤白皙柔顺，一个毛孔都看不见。她凑得很近，垂着眼眸看向镜头，给人一种她在看自己的错觉。被这样的大美女盯着看，众人都有些失语。眼见着直播间在线人数从个位数直飙6位数，江以嫣满意地点点头，将手机固定在支架上，坐在柔软的沙发里。欢迎各位来到我的直播间。直播内容是看相算命风水捉鬼除妖，感兴趣的可以点击连麦，我随机抽选，选中的需砸3个飞机做费用，一个飞机1000块，3个3000块。江以嫣觉得自个儿已经收得非常便宜了，毕竟上辈子让他算一次给的钱就没有低于过6位数，一半他自己留着，另一半捐出去，消除因果。3000？这么贵？你怎么不去抢银行啊？抢银行哪有这样来钱快啊？真无语，我还以为你真的改过自新，没想到是换了个花样来骗钱啊。姐姐，你长得太伟大了，这张脸啊，真的好好看。嫣嫣，你真的要退圈吗？退了也行，娱乐圈就不适合你，你就每天直播跟我们聊聊天唱唱歌就好了，别搞这些花里胡哨的东西，我们会天天来陪你的。我去，这新人主播直播间咋这么多人啊？这不是那谁吗？这2天很火的一个女明星，据说会看相算命，有点意思。直播间人多了，弹幕自然也多了，质疑谩骂，支持吃瓜看戏，什么样的声音都有，还有很多人刷起礼物，这些大概率都是原主的死忠粉和颜粉。虽说原主在娱乐圈的名声很差，但他因为第一部剧角色很吸粉以及长相的缘故，还是有很大一批粉丝的。江以嫣没理会那些骂声，挑着眉风轻云淡道：“我开始随机连麦了。”话音落下，一名叫狂暴霸王龙美少女战士的用户就被报上了麦。江以嫣还没开口说话，对方那边就传来一阵高昂的尖叫声：“啊，抽到我了，抽到我了！嫣嫣，我爱你嫣嫣，我真的好喜欢你饰演的周白月这个角色，我心目中永远的白月光啊！”江以嫣愣了2秒，不着痕迹的往后靠了靠，笑着回：“谢谢你的喜欢。”周白月是原主第一部剧里的角色名字，在那部剧里，周白月是男主校园时期的白月光。她漂亮、善良、大方，乐于助人，学习成绩也很好，不仅帮助男主走出低谷，连女主也被她救助过。周白月的命不好，原生家庭非常差，父亲酗酒，还使用家庭暴力，母亲冷漠自私，一心只为自己。在这样的家庭里，周白月不仅没有长歪，还活成人人羡慕的模样。高考前2天，周白月从学校顶楼一跃而下，当场死亡，警察判定为自杀。男女主不相信这个结果，于是长大后，他们一个成为了刑警，一个成了法医，最后查清了周白月死亡的真相。原来他为了帮助被学校领导侵犯的同学，查到证据准备去报警，却被那位女同学以害怕为由，给周白月下药，把她也送去了校领导床上。可周白月并不畏惧，依旧打算拿着证据去报警。校领导担心事情曝光影响到自己，便和那位女同学一块设计杀死周白月，并伪装成自杀的模样。江以嫣收敛思绪，又看到美少女战士挥手连砸了2个嘉年华，特效瞬间笼罩了整个屏幕。不用这么多，3个飞机就够了。他说。美少女战士嘿嘿笑了2声，豪迈的表示没事儿，我钱多。江以嫣笑了笑，你想怎么算？看面相还是算八字？看面相需要打开镜头，算八字私聊发给我你的生辰八字即可。那我私发给你生辰八字吧。美少女战士扭捏道，开视频我有点不好意思，害羞。江以嫣表示都可以。很快，美少女战士就将自己的生辰八字私发过来。
看到8字的那一刻，江以嫣瞬间在心里起了个盘，开始推算。安静了2秒，她才缓缓开口：“你刚出生时家里条件其实并不怎么好，一直到4岁的时候才慢慢开始有起色。你是家中独女，父母原身，家庭关系非常和睦。”说完停顿2秒，美少女战士则说：“好像是哎，我经常听我爸说，在我刚出生的时候，家里穷得连纸尿裤都买不起，每天我妈都要洗好几次尿布。嫣嫣，你算得好准。”她上麦就是抱着能跟喜欢的人近距离说话接触的想法，对于算命啥的没抱任何希望。她也不认为江以嫣真的会算命，但现在听起来却发现说的还挺准。演的吧？我才不信江以嫣真的会算命，肯定是请的演员，姐妹有钱一起赚啊，带我一个给多少钱啊？骗我们很有意思吗？真恶心，江表快去死！呜呜，好羡慕，我也想跟嫣嫣连麦说话啊，姐妹你真是好大的福气。江以嫣继续往下说：“天机入命，你是个非常聪慧的姑娘，学什么都很快，但你总是3心2意3分钟热度，很难坚持下去。不过这跟你现在年纪小没开窍也有关系，等25岁之后会有所改善。你身体有点小问题，平时多运动，减少熬夜的次数。财运上没什么好说的，等你开窍接手你家产业，会比你爸经营的更好。福德也不错，平时遇到问题都能迎刃而解。总体来说你命格还不错，这辈子也算顺遂。不过要注意的是，你交友宫化忌，就在今年，你身边会有小人作祟以及烂桃花，化忌入财帛，会让你损失金钱。你上个月谈了个男朋友对吗？”美少女战士猛了2秒，脱口而出：“这也能算出来啊？”她上个月确实谈了个男朋友，对方锲而不舍地追了2个月，她才同意的。没有我算不到的事情。江以嫣勾起唇角笑了2声，话语中带着满满的自信：“你这男朋友是烂桃花，接近你就是为了你的钱，现在应该跟你身边的小人朋友在一起。”什么？美少女战士不敢置信地喊了一嗓子：“好啊，李明这个王八羔子敢绿老娘！嫣嫣，你能不能帮我算算那王八蛋在什么地方？”江以嫣，有他照片吗？有，我发给你。美少女战士利落地撕发过来一张照片，照片中的男生长得确实有几分姿色，笑容灿烂。江以嫣只瞥了一眼，当即给美少女战士私发了一个地址，是一家5星级酒店，甚至精确到了房间号。狗男人，刷我的卡跟别的女人开房睡觉是吧？看老娘怎么弄你！嫣嫣，那我先下麦了。美少女战士说着就要下麦，却被弹幕给拦住了。别啊，别下啊，姐妹，捉奸这种事情怎么能不分享一下呢？我想看，我真的很想看。有本事直播捉奸啊，我倒要看看是真的还是假的。肯定是剧本，奸夫应该还没找到演员吧？找我啊，我很便宜，给个5000就够了。美少女战士见状咬牙道：“直播就直播。”江以嫣双手环胸，淡定道：“行，那就一块看看吧。”第13章，我好像撞到鬼了。于是众人就蹲在直播间，听着美少女战士乘车来到江以嫣给的酒店外。他还听从网友的要求，打开了手机后置镜头。从摇晃的镜头里，他们看到一家5星级豪华酒店大门口，外式的龙华。我知道这家酒店标准房一晚上都得要700-800，可真舍得下血本啊！我就想知道你怎么拿到房卡，这种酒店管理的应该很严格吧？不允许泄露客人的隐私，就算是剧本也得有点逻辑，不然也太假了。我就在附近，我要过来看看。美少女战士气势汹汹地进了酒店，搭乘电梯直奔8楼，随后在808号房间外停下脚步。镜头里边，众人瞧见一双白皙的手从口袋里拿出另一部手机，拨通一串电话号码。电话很快被接通，一道温柔的男声从电话那头传来：“若若，怎么给我打电话了？想我了吗？”美少女战士憋着心里的火气，语气有些僵硬：“我现在要见你，给你半小时，马上到学校门口来。可我现在有事。”男生语气很为难。美少女战士冷哼道：“不来就分手，你自己看着办。”说完毫不犹豫挂断电话，站在走廊旁边一个比他还要大的绿植装饰后面看。直播间弹幕热闹极了，刷屏速度很快，在线人数也越来越多。江以嫣的热度在那儿摆着，刚开播没多久就上了热搜，闻声而来的吃瓜群众越来越多，进直播间又被捉奸的戏码给留了下来。见还要一会儿，江以嫣干脆拿出冰箱里的圣女果，洗干净放在盘子里，坐着一边吃圣女果一边等待。几分钟后，808房门打开，一男一女相拥着出来，站在门口依依不舍的拥吻。女生娇滴滴的声音清楚的被手机捕捉：“明哥，下次你可得好好补偿人家，刚刚都没尽兴呢，你就要走了。”男生低笑道：“小妖精，我下次一定好好补偿你。”补偿2个字加重声音，还在女生胸口捏了2爪子。两人的互动和对话尽数落在镜头里，直播间早就炸开了锅，直呼刺激。美少女战士更是气得不行，从绿植装饰后走出来：“李明、林巧巧，你们2个狗东西把老娘当猴儿耍是吧？我说你他妈的怎么一直劝我同意李明的追求，感情你俩早有一腿，让老娘当绿毛乌龟！”美少女战士的突然出现打了2人一个措手不及，刚刚还粘在一起的男女跟触电似的猛地弹开，脸色发白，颤颤巍巍的狡辩：“若若，你听我解释，事情不是你看到的那样。”李明脑袋一片空白，柳若若为什么会在这儿？我去，居然看到同班同学了。
真刺激，我得赶紧叫人来一起看。童笑，我大概知道美少女战士是谁了。如果真的是她，那她确实是个白富美，家里开公司的。李明我也是认识，上个月听说她追到了咱们学校公认的白富美，心里还有点嫉妒，没想到她居然这么想不开，给大小姐戴绿帽。楼上是不是水军啊？说的跟真的一样。神经，要是不信，你们自己去挖一大校园论坛看呗，已经成热帖了。好刺激啊！就在弹幕争吵时刻，美少女战士已经狠狠给了渣男贱女2个大嘴巴子，不顾渣男的挽留，丢下拒分手，扭头就走。啊！气死我了，气死我了！美少女战士尖锐报名，需要嫣嫣亲亲才能好。嘤。姐妹你，我不允许，我会嫉妒，不许亲。江以嫣闻言挑眉一笑，食指中指并拢，按在红润饱满的唇瓣上亲了一口，动作带着漫不经心的慵懒感，格外撩人。我靠！妈妈问我为什么突然流鼻血了，我说我可能有点发烧。一直知道江以嫣颜值不错，但这一刻我才清晰意识到她究竟有多好看啊！姐姐上我，操，长这么好看不要命了你！美少女战士更是化身尖叫鸡。嫣嫣啊！江以嫣又说，你的正缘大概还要等2年才出现，很适合你，具体出现的时间我就不说了，给你留点悬念和惊喜。好了，没有其他问题，我就连下一位了。好，嫣嫣我爱你。美少女战士最后留下这句话，依依不舍地挂断了麦，并且又连刷了5个嘉年华，豪华特效闪瞎了大伙的狗眼。对此，众人只有一句话想说，毫无人性。江以嫣又点了随机连麦，那么有请下一位有缘人。很快，一名昵称为爆炒兔肉 YYDS 的观众坐在了连麦席位上。那个，你好。这位有缘人也是个妹子，似乎有点害羞，声音很小，带着拘谨和些许惶恐。她很上道，连麦成功之后立马刷了3个飞机。你好，想算什么？江以嫣面带微笑地问。我好像爆炒兔肉尾调颤抖，吐出3个字，撞鬼了。小妹妹，这世界上是没有鬼的，要相信科学。刚刚我还在想，难不成江以嫣真的会看相算命，结果现在又说撞鬼，搞笑，这世上哪来的鬼啊？写剧本的时候能不能认真点，符合现实行不？我以为你给我搞了个大的，没想到是拉了坨大的。不过这小姑娘语气装得很像啊，听起来就很害怕。江以嫣腰板微微挺直，具体什么情况？说说。事情是这样的，爆炒兔肉咽了咽口水，我们学校搬了新校区，之前听同学说新校区曾经有个乱葬岗，而女生宿舍正好盖在乱葬岗上，再加上女生宿舍阴气重，运气不好，或许会撞见什么不干净的东西。我其实原本是不信这些东西的，直到那天晚上，大概凌晨3、4点的时候，我被尿憋醒起来上厕所，看到我床边挂着一张惨白的脸。他们宿舍是上床下桌的分布，床铺距离地面挺高的，就算宿舍里最高的室友站在地面，从床上看也只能看到个脑袋尖，想要看清全脸就得爬上来才行。但凌晨3、4点，哪个室友会这么闲爬到床边盯着他看？更何况那张脸很陌生，绝对不是我的室友。虽然他消失得很快，但我还是记住了长相。爆炒兔肉的情绪突然激动了起来，他的脸很白很白，脖子很长，恶狠狠地瞪着我。现在回想起那一幕画面，他还是会害怕的颤抖哆嗦。你先别激动。江以嫣的声音和表情都很平静淡定。方便打开视频吗？或者给我一张你的照片，最好是你们宿舍的合照，要近期的。他停顿片刻，加上了后面那句话。如果宿舍里真的有鬼，那爆炒兔肉的室友或多或少也会受到影响，要赚取功德金光，一点小细节都不能放过。他如此稳定的情绪透过屏幕感染了爆炒兔肉，声音不似之前那样慌乱。我发照片吧。怎么都不开视频啊？我怪好奇的。开视频不就暴露是假剧本的事实了么？怕被网友给冲了呗。说实话，我也觉得这世上其实是有鬼的。我小的时候就见过一些脏东西，一次是在我奶奶葬礼上，还有2次是晚上路过村里坟场的时候，听到死了好几年的叔叔在叫我名字。我也见过，我见过鬼火。楼上多学点知识吧，鬼火也叫灵火，是一种很普通的自然现象，多读点书，别跟个文盲似的。直播间观众激烈的讨论着，一方是坚定的唯物主义者，不相信这世界上有鬼的存在，而另一方则坚持世上有鬼，只不过一般人都看不见而已。就在他们讨论期间，江以嫣收到了爆炒兔肉发来的合照。爆炒兔肉，那个戴眼镜穿蓝色上衣的是我。照片上总共有4个女孩，她们正值青春年华，对着镜头笑容灿烂又明媚。爆炒兔肉是里面笑得最腼腆的一个，她模样清秀文雅，看起来很有气质。江以嫣视线从4位少女脸上一一扫过，眉眼微沉，开口问：你最近这段时间是不是经常觉得头晕头疼，没有力气，偶尔还会出现幻听？啊，对，最近的学习压力有点大。爆炒兔肉微微愣了愣，江以嫣语调冷漠：撞鬼的事情放一边，你现在立马打电话报警，告诉警察有人要毒害你。爆炒兔肉啊，第14章，我去家人们，真不是剧本。撞鬼的事情放一边，你现在立马打电话报警，告诉警察有人要毒害你。啊？什么毒害？我明明一直守在手机边上，怎么感觉好像错过了很多信息似的？
怎么就要报警了？报假警是要坐牢的，假扮警察也是要坐牢的。你们为了炒热度真是不择手段。爆炒兔肉也被吓了一跳，毒嗨。刚刚你发来的照片我看了，你身强命硬，属于这辈子都没机会见鬼的那类人。但你容易招惹小人，身边有非常嫉恨你的人，且你印堂发黑，黑中泛红，近期有血光之灾，轻则残废，重则毙命。毙命2个字江以烟说得很重，冲到直播间弹幕清一色的全是问号。爆炒兔肉被吓得说不出话，连脑子都不转了。这么严重？那我现在该怎么办？做法吗？江以烟疑惑，做什么法？不是让你报警？哦，我现在就报警。爆炒兔肉手忙脚乱地拿出手机，直播是在平板上看的，他这会儿脑袋里乱糟糟一片，都忘记关掉声音。于是直播间的观众清晰听到爆炒兔肉磕磕绊绊报警的声音以及说话内容。电话另一头接到报警电话的女警声音顿时严肃起来，问了地址，说会马上派人过去。我去，这个地址 X 大，居然是 X 大的学霸，真的假的？我也是 X 大的，我去女生宿舍那边蹲蹲看，家人们等我看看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剧本啊。已关注莫辜负，已关注莫辜负。妍姐，我现在应该怎么办？爆炒兔肉弱弱出声，想了想又问，我能问问下毒的是谁吗？江以烟点头，当然可以，照片上穿绿裙子那位。这人下巴过尖，长眉长眼，性格极差，小心眼，记仇，爱算计，一般很难情绪外露，在别人面前很少发脾气，喜欢憋在心里找机会报复回来。你最近肯定惹到他了。爆炒兔肉刚想说怎么可能是他，听到江以烟后面说的这些话，又硬生生咽了回去。仔细想了想，他们宿舍的关系还挺好的，当然这是他单方面认为的。绿裙子确实平时看起来脾气很好，都没发过脾气，认识快2年就没见他甩过脸色。再一想，那些曾经不经意冒犯过他的人，确实会遇到一些倒霉的事情。我获得了保研资格，但是他被筛下来了。爆炒兔肉绞尽脑汁也只想到了这件事，有点不敢置信。可是他被筛下来也不是我做的呀，为什么要这么对我？因为嫉妒啊，傻姑娘，有些人就是这样，不会在自己身上找原因，只会无脑甩锅给别人。这么听，感觉你室友就是这样的，说不定他是觉得你说自己保研了是特意炫耀给他看，从而恨上你了呢。世界之大无奇不有，在外面还是多留点心眼子才行。我靠，这种人也太恶心了，自己不行就不允许别人行了。我倒要看看什么人这么恶心，简直坏了我们 X 大的名声。大家讨论的热火朝天，爆炒兔肉那边突然沉默了下来，等了2秒他才说，等一下哦，警察来了，我得先下去一趟，你待会儿别提直播的事情。江以烟跟他说，就说你最近身体异常，像是中毒了。哦，好。爆炒兔肉软声应下，那我先挂了，等结果出了再来找您。江以烟微微颔首，去吧。爆炒兔肉挂断连麦，我去，家人们，真不是剧本，女生宿舍那边真的来警察了，我拍了照上传主页相册了，你们可以看看。不是剧本，江以烟真的会算命啊？不管他会不会算命，我现在就想知道爆炒兔肉是不是真的被室友下毒了，这种人好可怕，必须得抓去坐牢。长知识了，我的三观在这一刻突然被打破重组了。难道这世界上真的有鬼啊？我最怕这些东西了，遇到肯定会直接被吓死的。江以烟扫了眼弹幕，不用担心，没那么容易见鬼，鬼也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可怕。人死后魂魄离体一般，很快就会被阴差带走，这种死魂很呆，没有伤人的能力。那种一直停留在世间的鬼魂基本有着很强的执念，他们只想完成执念，也不会伤人。会害人的只有怨魂和厉鬼，出现的概率很低，1/1000差不多。他简单解释了一下，清冷淡定的声音很快抚平众人略显惶恐害怕的情绪。普通人见鬼的概率也非常低，人身上有3把阳火，只要阳火不灭就见不到鬼，当然例外是存在的。江以烟说到这停顿下来，看了眼手机上方的时间，这么晚了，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儿结束吧，明天再见。他大概下午3、4点开的直播，就连了2个麦而已，居然总共花费了将近4个小时，现在都快到8点了，怪不得肚子一直呱呱叫。江以烟不顾弹幕阻拦，利落的关闭直播。好狠心一女的，弹幕不约而同刷起了这句话。第15章，我们现在来聊撞鬼的事情。关掉直播，江以烟往沙发上靠了靠，伸了个懒腰，点开外卖挑选着晚餐。自己做饭，原主会，但他不会啊。江以烟懒洋洋地瘫在沙发上，刚找到一家看起来还不错的店，想点进去瞧瞧，突然打进来一通没有备注的电话。他顺手按下接听键，声线慵懒沙哑，喂，您好，这边鲨鱼直播公司，请问您是江以烟小姐吗？电话那边传来一道男声，江以烟，是我。是这样的，我看到江小姐在咱家注册了账号直播，首先很欢迎江小姐能选择我们鲨鱼直播，另外我打电话主要是想和江小姐商量签约合同的事情。对方态度很好，只有签约了才能将那些打赏的钱提出来，不然就会一直卡在账户里。江以烟知道这点，但她的情况有些特殊，普通的礼物可以接受分成，
而有缘人刷的那些礼物是绝对不能和直播公司分成的，必须完全到他手里，由他捐出去消除因果。若是被直播公司拿去，因果落到公司身上，会对他们造成极大的问题。我明白，不过我接下来提出的要求会比较特殊，如果你无法做主，请把你们老板的联系方式给我。江以嫣简单提出了他的条件和要求。那边果然觉得有些为难了，犹豫2秒说：“那您稍微等等，我去请示一下老板。”去吧。江以嫣挂断电话，面上没有半点忧愁。他相信对方一定会同意自己的要求，毕竟这些要求虽然有点复杂，却并不难，鲨鱼公司也不会亏损。光是其他观众粉丝砸的礼物就很多了。刚刚下播的时候粗略扫眼，4个小时，后台礼物入账20万，基本全是粉丝砸的，也有一小部分是路人砸的，零零散散，加起来很可观。点好外卖，江以嫣打开消消乐，边玩边等。而微博上有关他的热搜又被冲了上去。江以嫣直播算命，江以嫣捉奸现场，江以嫣防人之心不可无，江以嫣颜值巅峰。前10的热搜有一大半都是他的名字。直播时有人全程录屏，截取片段放到网上，又引起了各路网友的好奇心。于是江以嫣的微博粉丝以及鲨鱼直播账号的粉丝都在蹭蹭往上增长。消消乐才玩了3把，微信不断跳出各种消息。江以嫣不耐烦地啧了声，切到微信看了眼，曾经和原主合作过的对象，亦或者导演、工作人员等等，全都发消息，明里暗里打探他是否真的要退出娱乐圈。都是混娱乐圈的，消息很多，江以嫣懒得一条条看过去回复，干脆在朋友圈发了一则声明：江以嫣，别问了，真退圈，无事勿扰。然后关掉了信息提醒，世界瞬间就安静下来。点的外卖也到了，江以嫣高高兴兴的拿了外卖，找了部据说很下饭的电视剧，悠哉悠哉的看。滴滴滴，有电话打进来，江以嫣接通喂了声：“我是鲨鱼公司负责人。”电话那头传来一道低沉磁性的男声，他的声音很好听，传到耳朵里跟过电似的，让江以嫣心弦莫名一动。方便我问个问题吗？江以嫣这会儿刚吃饱，格外好说话。你问。江小姐为什么会提出这样的要求？跟我连麦的有缘者打赏的礼物沾染了因果，如果你们非要拿这笔钱，便会沾染上这份因果，可能会导致发生不好的事情。我这是为你们好。江以嫣回道，他确实是为了对方着想。这样，男人似乎低笑了2声。那若是不同意，倒显得我们不知好歹了。那么江小姐，合作愉快。我会吩咐底下的人尽快根据你的要求拟好合同。好的，合作愉快。江以嫣挂掉电话，心想这男人的声音听着真顺耳啊。收拾好茶几上的垃圾放到门外，江以嫣拿起睡衣走进卫浴，舒舒服服洗了个澡。躺床的时候看到微信多了条好友申请，备注是鲨鱼公司，便直接同意了。对方发了个笑脸表情，紧接着传来一份电子合同，动作还挺快。江以嫣粗略扫了眼，发现对方挺大方的，礼物分成他80%，公司只拿2成，而连卖人所打赏的礼物公司分文不取。其他的东西他看得不太懂，干脆掏出硬币补了一卦。卦象说没问题，他便干脆利落地签了合同。签好合同，江以嫣躺在床上刷了会儿视频，美美入睡。次日一大早醒来，他洗漱完点了份早餐，吃到一半就看到一条头发丝粗细的短短的金色光线没入身体里，整个人更加容光焕发，精神抖擞。江以嫣心有所感，登上微博看了眼，飞快捕捉到一条关键消息：我只是想给他一个教训，没想要他的命。同住在一个寝室的室友因为没拿到保研资格，居然对另一个室友痛下毒手，目前此人已被警方逮捕。可见人的品性与学历高低并无关系，即便是 X 大，这条微博的评论区早被昨天看过直播的吃瓜群众们占领。我靠，全是真的！我现在是信了江以嫣真的会算命的事情了，为什么还要打码？这种蛇蝎心肠的人就该爆出来，让大伙好好看看才对。江以嫣怎么还不开播？我想成为有缘人啊！吃完早餐，江以嫣关掉微博，登上鲨鱼并开启了直播。刚开播直播间便呼啦涌进来了一堆人，弹幕刷得飞起，还有连续不断的礼物特效铺满整个直播间。江以嫣慢条斯理地擦了擦手问：爆炒兔肉来了吗？在，我在，我报你上麦。江以嫣扫到爆炒兔肉的弹幕，将对方报上麦序。嫣姐，我真的太谢谢您了，要不是您，我有可能就要成为植物人，这辈子只能在床上躺着。爆炒兔肉情绪很激动，带着劫后余生的喜悦和庆幸。昨天警察带我去医院做了个详细的体检，发现我体内残留的化学物质，这种物质对人体有很大的危害，要不是我吃的少，没事就好。江以嫣笑了笑，下毒的事情解决了，那我们现在来解决撞鬼的问题吧。一句话直接给爆炒兔肉还有网友的 CPU 烧坏了。这姑娘还真的见鬼了啊！我以为室友被抓之后事情已经结束了，没想到还有后续，这也太刺激了吧！爆炒兔肉说话又开始结巴，撞鬼，我那天真的见鬼了吗？不用害怕，他对你应该没有恶意。江以嫣安抚了一句，随后道：你现在在宿舍吗？爆炒兔肉，他听起来都快哭了。好，将你的生辰八字私发给我，我会让你暂时拥有能看见鬼并与之交流的能力，不用害怕。若是看到了，
你可以直接问他，那天为什么要吓你。江以烟说着，从茶几下方的抽屉里拿出一张黄符、朱砂以及狼毫笔。他当着镜头的面拿起狼毫笔沾了沾朱砂，在空白的黄符上行云流水地写出符文。收到爆炒兔肉的八字后，他随便扯了张空白的纸片写下，用黄符纸将其包裹夹在食指和中指之间。银，黄符刷的在指尖自燃。爆炒兔肉察觉到眼睛莫名有些灼热，他闭了闭眼，再睁开，才发现原本只有自己的宿舍里，不知何时多了一道身影。第16章，他妈还活着吧？爆炒兔肉还没反应过来，仔细看了2眼，随后脸上血色尽退，脸色唰的一下变白。那抹背影背对着他，黑色长发到了腰间，身体不住的前后轻轻摇晃，双手搭在身侧，身上穿着件又脏又破的连衣裙。这不是最可怕的，最可怕的是爆炒兔肉发现这人是浮起来的，双脚都没碰到地面，似乎是注意到爆炒兔肉的视线，一直背对着他轻轻晃动的人影慢慢转过身，露出爆炒兔肉永远不会忘记的那张脸。清白，鼓胀，可不。爆炒兔肉呼吸瞬间就急促起来，握着手机的手不断颤抖，呼吸声中的直播间的观众都听得一清二楚。江以烟自然也感受到了，他出声安抚对方，不用害怕，你直接问他为什么要吓你就好，放心，他伤害不了你。刚刚画的符文不只能让爆炒兔肉看到鬼，跟鬼交流，还有保护的作用。他是来赚功德金光的，不是来作孽的，自然得给有缘者安全保障，不然功德没赚到，反而缺德了。江以烟淡然的声音给了爆炒兔肉无限勇气。他深吸一口气，对上女鬼直勾勾看过来的没有眼白的眼睛，嘴唇哆嗦2下，颤颤巍巍地说：你好，我想请问，就是那天晚上，你为什么要吓我啊？好有礼貌，一姑娘，有点魔幻，对着鬼说你好，还请问，笑哭了，妹妹你这也太有礼貌了吧？哈哈哈哈哈哈！他的声音都在抖，听起来怪可怜的。讲道理，我要是见到鬼，我能比他更有礼貌，直接就是一个五体投地的跪拜姿势。弹幕虽然感受到了爆炒兔肉的惶恐和害怕，但因为他们到底没见过鬼，所以很难感同身受。直播间一片欢快气息。女鬼张张嘴，猩红的舌头一闪而过，嘴里发出沙哑刺耳的声音。你的室友在给你下毒，他应该很久没说过话了，说出的话断断续续的。听完女鬼说的话，爆炒兔肉瞬间愣住了，呆了几秒才试探的开口问，所以那天你是想提醒我吗？女鬼歪歪头，随后僵硬的点了点头。爆炒兔肉，天啊，原来这是一只善良的女鬼小姐，她误会人家了。谢谢你的提醒，下毒的室友已经被警察抓走了。爆炒兔肉立马就不怕了，这样善良的女鬼小姐能恐怖到哪里去呢？女鬼又点了点头，于是气氛就这样沉默僵持住了。爆炒兔肉是有点社恐在身上的，但面对人畜无害的女鬼小姐，她还是努力的找了找话题。你叫什么名字？女鬼，不记得了。爆炒兔肉又问，那你是怎么死的呢？女鬼，不记得。不是，谁能告诉我爆炒兔肉在跟谁聊天呢？是在跟那个女鬼聊天，还是在自言自语啊？不是说不能问鬼是怎么死的吗？居然跟鬼聊起来了，也不知道这姑娘到底是胆大还是胆小，我还是不相信世界上就没有鬼。直播间这边只能听见爆炒兔肉的声音，根据后者说话内容勉强推算出女鬼在说什么。江以烟也没出声催促，任由爆炒兔肉跟女鬼聊天，自己则拿起旁边的平板玩起了消消乐。直到爆炒兔肉略带哭腔的声音传来，烟姐，你能不能帮帮女鬼小姐？她什么都不记得了，我觉得她好可怜哦。江以烟闻言立马收起平板，做出一副严肃专业的模样，红唇轻启，可以，但这是另外的价钱。我明白的。爆炒兔肉上道的刷了个嘉年华，他从高中起就有兼职攒钱的习惯，手上存了一笔钱，所以钱的事没有对他造成负担。你打开摄像头，对准他。江以烟指挥着，爆炒兔肉手忙脚乱的开了后置摄像头，对准女鬼所在的位置。啥都没有啊，我们看不见吧？烟姐之前不是说过吗？普通人一般情况下很难看到鬼的。好想看，烟姐有没有办法能让我们也看到？不，我一点都不想看。摄像头能捕捉到一些人类肉眼看不到的东西，虽然这些东西即便被捕捉到，人类也看不见，但江以烟是这个例外。透过镜头，他看见了爆炒兔肉说的女鬼小姐，对方身上的气息很干净，只缭绕着阴气，没有害过人。江以烟在女鬼脸上扫了眼，随后紧紧皱起眉头，微微叹了口气说，我不太建议让她想起死前的记忆，这姑娘死前遭遇了极大折磨，如果让她想起来，说不定会直接化为厉鬼。爆炒兔肉啊了一声，那怎么办？这样吧，明天我去 X 大找你，送他去转世投胎。江以烟回 X 大所在的城市和他也就距离几百公里，坐高铁过去3-4个小时就到了，好歹收了人家的钱就得替人消灾。可以吗？爆炒兔肉语气变得激动，带着3分震惊、3分羞涩和4分欣喜。那我等你。再过10多分钟你见鬼的能力就会消失，消失了你就出去晒晒太阳。江以烟叮嘱道，虽然对方没有害人的心思，但他毕竟是鬼，
普通人接触阴气时间长了，容易出问题。爆炒兔肉连忙应下，我知道了，嫣姐。江以嫣嗯了一声，连麦挂断，他正准备挑选下一个有缘者，直播间突然涌进来一大批人。原本正在刷着我是有缘者，选我的弹幕被一大堆乌烟瘴气的谩骂给掩盖了。这些人骂得很脏，而且数量还不少。江以嫣直播间的专属房管禁言都来不及，禁言一批又来一批，怎么回事啊？下水军了？我服了，嫣姐都退出娱乐圈了，咋还有人抓着她不放呢？烦不烦啊？好多都是小号，肯定是有人故意买的水军。江以嫣不得好死，江以嫣不得好死，江以嫣不得好死！死骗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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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死骗子！不会吧，不会吧？这种剧本也有人相信？你们都是猪，猪都比你们聪明。两方人马很快就吵了起来，直播间弹幕更加乌烟瘴气了。江以嫣脸上笑容收敛，薄唇微微抿起，冷眼看着这些弹幕，微扬的眼尾显出几分强势凌厉的意味。熟悉他的人都知道，这是他生气的表现。看来是我平时表现得太好欺负了，才会让你们一次又一次蹬鼻子上脸。江以嫣蓦地轻笑出声，那就做好付出代价的准备吧。说完，他脸上笑容一收，再次拿出一张黄符，握着狼毫笔在符纸上行云流水地画出符文。画好符箓，江以嫣并没有让其自燃，而且贴在镜头能看到的地方。这是什么？江以嫣指了指符箓，一字一顿道：妄言、恶口、两舌，其余者皆会遭到口业报应。我来解释一下，嫣姐的意思是，乱说话说假话的，骂人说脏话的，挑拨是非的，说污言秽语的，都会遭到报应。笑死了，不会有人真把自己当成大师了吧？哇哦，人家好怕怕呢，我就说你能把我怎么着？江以嫣见人，江以嫣去死，江以嫣是鸡，还报应，真好笑。大家这都21世纪了。直播间的某些弹幕文言舞得更起劲儿了。江以嫣也不着急，双手环胸，静静看着直播间的辱骂。过了5分钟，那些弹幕突然消失了。江以嫣这才淡定的开口：好了，有请下一位有缘者。嫣姐，刚刚那群人呢？江以嫣笑了笑，他们还活着吧，就是会倒大霉罢了。第17章，是谁在针对我呢？城乡结合部某栋3层的老式居民楼，3楼走廊尽头的一间屋子，房间里堆满了各式各样的垃圾，外卖垃圾、零食垃圾、烟盒酒瓶等等，散发出难闻刺鼻的恶臭味。客厅摆放着4台电脑，4个油腻的男人坐在电脑前噼里啪啦的敲打键盘。笑死我了，真有人相信这女的是大师啊。其中一个男人笑出声，还遭到报应。什么报应？赚大钱的报应。此话一出，另外3个男人也跟着笑了起来。他们面前的电脑屏幕上赫然是江以嫣的直播间，那些骂人的账号全是他们4个人的。只需要设置个小程序，把发言内容输入进去，这些账号就会不断在直播间发出弹幕。被禁言了也没关系，这种账号他们多得很。这次的老板可真有钱啊，开口就是几10万。有了这笔钱，咱们的规模就能扩大了，到时候能挣更多钱。换个好点的地方，电脑配置也能换了，这几台电脑都快带不动了。4人说说笑笑，说高兴了，还开了2瓶啤酒。他们电脑的插座电线就放在脚下，开啤酒的时候溅了点酒出来，正好洒在插板上，插板滋滋冒出点点火花。他们并没注意到这点，美滋滋的喝酒吹牛逼。其中有人不小心碰到了手边的酒杯，还剩下1/3的酒水啪嗒倒在插板上，伴随着轰的一声，房间内发出爆炸声，整个居民楼都抖了抖。1个多小时后，救护车到居民楼下，抬出3个身上漆黑一片伤口遍布，正哎呦哎呦呼痛的男人。房间遭遇了爆炸，更是一片惨不忍睹。某个角落的手机幸存下来了，屏幕上不断闪烁出消息。人呢？怎么不继续了？尾款不想要了是吧？回话，你们人呢？第3位有缘者还挺有意思的，他不算命也不看相，想找自家前2天走丢的猫咪。昵称叫猫猫叫万岁的小姑娘语气焦急又急切，我家猫很乖的，胆子也小，平时我开着门它都不会往外跑。结果前天我回来怎么都找不到它，一看监控，它居然自己打开窗户跑出去了。家里的窗户有点问题，很容易就能推开，它又忘记开纱窗了，才会让猫咪轻松离家出走。我找了它2天，小区附近都找遍了，还是找不到。嫣姐，你能不能帮我找到它？可以。江以嫣点头。你知道你家小猫出生的时间吗？猫猫叫万岁情绪低落，不知道。小米是我捡到的流浪猫，近期照片发我也行。江以嫣退而求其次。好，这回猫猫叫万岁应得飞快，直接发了好几张照片过来，都是他走丢前1天拍的。啊？难道猫也能看面相吗？不能吧，我觉得好多猫长得都一个样子，这咋看啊？能看准吗？猫跟人又不一样，吓得我立马检查了一下家里的门窗，都关得好好的，我家猪咪也还躺在猫窝里睡大觉呢。江以嫣一边看照片一边回复弹幕，能看，不论是人还是动物，只要是生灵都会有独属于自己的命运。你家附近是不是有座桥？他转头问有缘者。猫猫叫万岁思考2秒，有是有，不过那座桥距离我们小区整整5公里，走路过去至少得半小时呢。江以嫣笑了笑，你家猫就在那儿？猫猫叫万岁有些震惊，还有些质疑，真的吗？
你可以过去看看。那我去看看，能先不挂吗？猫猫娇还是有点担心自己被骗，特意问了句。得到江以嫣的首肯后，他立马骑着电瓶车直奔5公里外的桥。大概10多分钟后，猫猫娇在桥边停下，扬声喊了2嗓子：“小咪，小咪！”没喊2句，就有一只三花猫从桥下窜出来，绕着猫猫娇的腿转了几圈，嘴里不断喵喵叫着，仿佛在抱怨：“你怎么才来啊？真的在这里？小咪，你吓死我了！”猫猫娇惊喜极了，一把抱住三花猫，上下检查了一遍，然后不断感谢：“谢谢嫣姐，你真的太准了，谢谢。”“不用客气，我建议你早点带她去绝育，否则她还会继续离家出走。”江以嫣说。这句话一出，猫猫叫以及直播间的观众都明白这只猫离家出走的原因了，原来是发情了。挂断有缘者的脉，江以嫣看了眼时间，暂时到这里，下午再直播，走了。说完便关掉直播，压根儿不给直播间观众反应的时间，分外冷酷无情。直播一关，耳边似乎突然清静了下来。江以嫣瞥了眼旁边的符箓，慢吞吞地掏出老演员3枚硬币，往半空一抛，接着散落在地毯上。他垂眸看着硬币上呈现的卦象，面色冷了2分。果然是有人在故意针对他，并且和在娱乐圈针对他的同为一人。到底是谁对他抱有如此大的恶意？江以嫣下意识摩挲着指腹，他本来想破例一次给自个儿算下八字的，但后面想起来原主是孤儿，压根儿不记得八字，面相就更别提了。原主去世，江以嫣魂穿过来，面相就已经不准了。江以嫣在脑子里寻找着其他法子。几分钟后，他站起身活动了一下筋骨，正准备动用点特殊手段，手机突然收到消息提醒。江以嫣看了眼，消息是昨天给他发来合同的鲨鱼公司负责人发来的。鲨鱼公司，江小姐，我刚才接到消息，说您的直播间被人针对了。鲨鱼公司，您是我们公司的签约主播，这种事情我们绝对不会坐视不理。鲨鱼公司，这些是水军名单以及幕后主使者的资料都发您手机上了。鲨鱼公司，若是还有其他需要帮助的地方，随时联系我。江以嫣见状微微挑了下眉，心想怪不得卦象让他跟鲨鱼直播签约呢，这公司还挺负责的嘛。他回了句谢谢，想着以后有机会可以小小的回报一下对方，随后点开发来的资料扫了2眼。幕后主使者叫黎梦玲，是黎家千金，而这黎家还是本市比较出名的豪门世家，旗下涉及了服装、珠宝、美妆等产业。对方甚至还非常上道的提供了黎梦玲以及他父母哥哥的照片。江以嫣先是仔细在脑海里思索原主的记忆，确定原主并没有见过这个人后，才看向对方的照片。这不看不要紧，一看吓一跳。黎梦玲和他的父母哥哥并无血缘关系，而当他瞧见黎家父母，特别是李母的照片后，心里升起一种异样感觉。他和李母有3分相似，在眉眼间。江以嫣若有所思，再次拾起地毯上的硬币抛下，硬币散落在不同的位置，呈现出的卦象让他下意识挑眉，眼里浮现出一丝了然。江以嫣知道这黎梦玲什么会针对自己了，原来她竟是第18章。你好，我是你亲女儿，原来她才是黎家的亲生女儿。黎梦玲大概是机缘巧合下知道了，她并不是黎家父母的亲生闺女，发现原主和李母有几分相似后，偷偷摸摸的查了下，看她这个疯狂针对自个儿的反应，想必她的 DNA 亲子检测必定和黎家父母的对上了。黎梦玲害怕江以嫣被黎家父母看到，害怕自己假千金的身份被拆穿，害怕现在所拥有的一切被抢走，所以她疯狂的打压针对算计。江以嫣的原则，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我必犯人。既然黎梦玲这么害怕她出现在黎家父母面前，那她还非得过去晃一圈。江以嫣迅速想好了接下来的行动，上微博挂了个请假条，告诉粉丝下午有私事要处理不直播了。她还顺便把微博名给改了，天机观神机妙算江以嫣 V， 天机观是上辈子她所在的道观的名字。微博刚发出去没多久，评论区就被直播间的观众们占领了，晃眼一看，全都在哭天喊地。什么？居然不直播了？我钱都准备好了，就等着成为有缘者呢。不许放鸽子！我不依，我不依，我不依！嫣姐，你飘了！你以前在娱乐圈的时候多勤奋啊，无缝进组参加综艺，现在退圈直播之后就开始懒惰懈怠了。不要，人家就等着看直播吃瓜摸鱼消磨时间呢。嫣子，没有你我可怎么活啊？纯路人，这个评论区看得大为震撼。江以嫣粗略扫了眼评论区，被那些搞怪发言给逗笑了。他也没急着出门，点了份外卖，刷着视频，悠哉的吃完，然后美美的睡了个午觉。等到下午2点，江以嫣才不紧不慢的出门。她上身穿了件浅蓝色宽肩带的吊带上衣，下身一条深蓝色牛仔喇叭裤，显得腰细腿长身材格外的好。顺手拿起抽屉里的墨镜，穿上运动鞋，提上手提包，江以嫣便朝着黎家总公司所在的位置而去。黎家总公司在商业区最繁华的位置。江以嫣踏进写字楼，大厅前台的小姐微笑着看过来，轻言细语的询问：您好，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这栋写字楼电梯需要刷卡才能去到指定楼层，如果不在这里面上班的员工，需要在前台登记领一张临时电梯卡。你好，江以嫣友好的打了个招呼，我要去28楼。黎家公司所在的楼层是28-36，拿到的资料里有说明。
他在前台小姐的注视下登记了姓名电话，拿了临时电梯卡，搭乘电梯前往黎氏公司。这会儿电梯外的人并不多，江以嫣顺利进入其中，到28楼后走出电梯，入眼看到的是鎏金色的几个大字黎氏集团。正坐在接待台聊天的女人见有人来，立刻停止和旁边的同事说八卦，站起身笑眯眯地问：你好，请问有什么事吗？找你们李总。江以嫣开门见山。前台，好的，请问有预约吗？预约的几点？江以嫣，没预约。前台脸上笑容一顿，视线在江以嫣身上来回扫了好几圈，眼底带着打量探究耐人寻味的情绪。抱歉，见李总的话得预约才行呢。江以嫣，这么麻烦？他从口袋里摸出随身携带的硬币，在前台看傻子一样的眼神里往上一抛，硬币落在接待台上，发出清脆的碰撞声。卦象上说今天能见到这位李总。江以嫣收起硬币，冲前台说了声谢了，然后到旁边接待区域的沙发上坐下，拿出手机悠哉悠哉地玩了起来。前台，你倒是走啊，都没预约还留在这儿干啥呢？前台小姐撇撇嘴，拿出手机偷偷在群里吐槽，说又来了个想要勾搭老总一飞冲天的女人，脸皮还厚，赖着不走。江以嫣没理会前台落在自个儿身上的有色视线，津津有味地玩消消乐。2天时间他已经玩到500关了，这游戏真有意思。时间1分1秒过去，不知道过了多久，直到前台快忍不住过来赶人的时候，江以嫣才若有所感地抬起头往前看去。一名穿着得体西装约莫30-40岁的男人缓缓走来，虽然上了年纪，但他模样还是很英俊，举手投足间散发出上位者的强势气息以及成熟男人的魅力。这就是黎氏集团的老总黎梦玲的父亲，有可能也是他生物学上的亲生父亲黎东照。江以嫣站起身，直直走过去，挡在他面前。黎东照疑惑地看过来，你好。江以嫣取下在脸上几乎占据了一半位置的墨镜，迎上黎东照的目光，做自我介绍，我是江以嫣，方便的话想请你跟我做个亲子检测，我怀疑我可能是你的女儿。十分的直接了，这要是普通人听到，第一反应肯定会说你丫是不是有病，滚蛋。然而黎东照的表情自始至终都没有变化，眼神冷漠地看向江以嫣，丢下一句你跟我来，然后快步转身往电梯走。江以嫣迈开大长腿，不紧不慢地跟上去，身后是前台目瞪口呆的惊讶表情。黎东照直接带着江以嫣来到他的办公室，这办公室明显比林海生，也就是他娱乐公司的那个老板的要大了2倍。江以嫣飞快扫量了一下办公室的陈设，心想这些陈设装饰很明显是精心设计过的，门窗位置、办公桌的摆放、架子上的摆饰，全都是用心布置挑选的，有聚财招财之效。坐。黎东照在老板椅上坐下，指了指对面的凳子，双手交叉放在办公桌上，语气冷淡，说吧，你的诉求是什么？江以嫣坐在椅子上往后一靠，态度比黎东照还要拽上2分，笑了笑说，我刚刚已经说过了，做亲子鉴定。黎东照沉默2秒，又问，你是怎么知道？你有可能是我们的女儿，我和妻子只生育了一个女儿，叫黎梦玲，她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我才是。江以嫣说，至于我是怎么知道的，或许你可以问问你的那位女儿。黎东照又沉默了几秒，你确实和我妻子有几分相似，不过这种事情有点离奇，我得回去跟我妻子商量商量。江以嫣表示理解，随手拿起旁边笔筒里的笔，在空白纸张上写下自己的联系方式，商量好了随时联系我。说完，江以嫣丝毫没有留恋，转身大步离开。身后黎东照坐在老板椅上，看不清脸上的表情。第19章，你有血光之灾。江以嫣将临时电梯卡还给1楼的前台，随后打车离开。认亲对他而言只是一件小事，从写字楼出来就把这事丢在脑后不去想了。回到小公寓，江以嫣本来想着趁这会儿还早开个直播，满足一下嗷嗷待哺的观众粉丝，但他转念一想，干脆在手机里的出行软件上订了去 X 大的高铁票，这样明早就不用早起赶车了。X 大在深海市，乘坐高铁需3个小时，带上2套换洗的衣服和一次性洗漱用品，江以嫣便直奔高铁站而去。3个半小时后，晚上8点半，江以嫣住进了深海市的某家酒店，卡里还剩最后1000块，江以嫣花500订了酒店，又花300点了海底捞外卖，最后余额只剩下可怜兮兮的200。没办法，上辈子江以嫣虽说一直待在天机观没下山，但她的吃穿用具全都是最好的，奢侈习惯了。要是被师傅还有师兄师姐师弟师妹师侄知道她现在过得这么落魄，肯定得心疼死。江以嫣也很心疼自己，居然没钱住最好的5星级酒店。等海底捞外卖送来，江以嫣将手机固定在面前，打开了鲨鱼直播。开播不到1分钟，直播间就呼啦涌进来几万人，弹幕和礼物疯狂刷屏。等得我花都谢了才开播，罚你今天跟我连麦。啊，你在吃什么？你在吃什么？我等得望眼欲穿，而你居然在吃海底捞外卖。嫣姐这是要表演吃播？这不是那个谁吗？怎么来直播了？不去演戏了？这个背景，嫣姐是在酒店。江以嫣夹起块肥牛烫了烫，慢条斯理道，我这会儿在深海市，随机挑选位有缘者连麦，一边吃一边算命。
不是说算命必须得全神贯注才行吗？那是寻常人。江以嫣嘴里吃着东西，说话声音有点含糊不清。我比较厉害，怎么算都行。弹幕，行，你厉害。听到说要挑选有缘者，直播间的观众们瞬间兴奋起来，疯狂点击申请连麦，并将直播间分享到朋友圈，呼朋唤友一起来。等了几分钟，江以嫣说开始了。说完，他按下随机连麦的选项，匹配挑选了3秒，一位名为阳光开朗大男孩的用户出现在麦位上。怎么又不是我？苍天在上，信女愿意用身上的10斤肥肉换取和嫣姐连麦的机会。楼上的做人不能这样，连吃带拿啊！你这是。不管弹幕怎么哀嚎，今晚的有缘者已经确定了。阳光大男孩明显也很惊讶，清朗的声音中满是惊讶和欣喜。我去，我居然是有缘者，运气也太好了，哈哈！等结束我一定要去买张彩票试试，嘿嘿。他的声音听上去很年轻。想算什么？江以嫣笑了笑问，夹起鸭肠烫了2秒。这个海底捞真好吃啊，怪不得师妹经常在他耳边夸奖，现在他终于能吃到了。唯美食不可辜负也。吃到了好吃的东西，江以嫣心情也很好。其实我也没啥想算的，就是凑个热闹来着。阳光大男孩傻笑2声，打开摄像头，将镜头面对自己。嫣姐，你要不给我看看面相？镜头中出现一张帅气的脸庞。阳光大男孩的模样看起来确实很阳光，还特别年轻，脸上洋溢着灿烂的笑容。终于有人愿意开摄像头了。我去，好帅气的小弟弟，弟弟今年多大了？满18岁没有呀？有没有兴趣跟姐姐认识一下？是这样的，姐姐有点小钱。姐姐，我愿意，我愿意。好。江以嫣应下，视线落在少年帅气中还带着些许稚嫩的脸庞上，看了几秒，他眉头就皱了起来。少年不仅印堂发黑，更是整张脸都被黑气缭绕，夹杂着浓郁且惊心动魄的红。他有血光之灾，且致命。嫣姐的表情好像不太好看，出啥问题了？笑容没了，眉头也皱起来了。该不会这小弟弟干了什么坏事吧？有可能哦，之前嫣姐给某徐姓缝纫机选手看面相的时候，表情也是这样的。阳光大男孩看到弹幕，冷汗都要下来了，疯狂澄清，我不是我没有，我是好人，上学期我才拿到了市级3好学生奖状呢。他急着解释的模样，惹得直播间观众调戏得更厉害了。你父母从事药材行业，家里开了家中药材铺子，条件还不错。你本人也很聪慧，今年高3，已经保送到京大了。不出意外，你的前途会非常光明坦荡顺遂。江以嫣很快说出这2段话，还不等阳光大男孩露出一抹有些得意的笑，又神情严肃地继续往下说，但你命里有一死劫，就在今晚。阳光大男孩的笑容瞬间僵住，表情突然呆滞。我靠，我刚还在想保送京大，好牛批的弟弟，怎么就开始说什么死劫了？什么情况？展开说说，我流量很多。什么死劫？阳光大男孩结结巴巴地问。不仅是你的，还有你父母也一样。江以嫣看了眼手机上的时间，语气急促了2分，时间有点来不及了，现在给你父母打电话，让他们立马关门回家，不管用什么办法，务必让他们现在就回来。大概是江以嫣的表情和语气过于严肃，阳光大男孩明智的选择闭嘴不去问，而是拿出备用机给爸妈打电话。一般情况下，他父母每晚11点过后才会关门回家，现在是晚上10点39，距离关门至少还有半个小时。阳光大男孩打通父母的电话，装作虚弱的模样说，爸，我肚子好痛，好不舒服，你跟妈现在回来带我去医院看看，我痛得走不动路了。因为江以嫣说的话，他现在心里非常惶恐，声音都在颤抖，听上去好像很严重的样子。怎么回事？是不是吃坏肚子了？电话另一头的声音也有点着急，连忙道，我跟你妈现在回来，你再忍忍。说完便急急忙忙挂了电话，告诉老婆，夫妻俩当即关门开车往家赶。挂断电话后，阳光大男孩期期爱爱地看向手机，嫣姐，这样就好了吗？江以嫣看着他脸上逐渐散去的红光，嗯了声，报警吧，就说看到你们店铺门口有几个形迹鬼祟的陌生人，手里好像还拿着砍刀之类的工具。阳光大男孩闻言眉心重重一跳，看着江以嫣淡漠的神情，仿佛猜测到了什么。第20章，被杀人犯盯上了。阳光大男孩真名叫高朗，家里有一家挺大的中药材铺子，生活水平一直都很不错。这些跟江以嫣说的没有区别。如果不是晚上被直播耽搁了，他此时应该在前往药材铺子的路上。他最近晚上都喜欢去铺子等着爸妈一起回家。想到江以嫣刚刚说的话，他没忍住打了个哆嗦，脸色刷得白了。嫣姐，是不是你说的那几个人会趁着我们铺子关门的时候冲进来，然后杀人抢钱？江以嫣点点头。若是没有他出手干预，他们一家人确实会是这样的下场。谢谢你，我现在就去报警。高朗对江以嫣的态度更恭敬了，立马拿出手机打电话报警，然后反手刷了个嘉年华。刚报完警没多久，高家父母就回来了。两人瞧着坐在客厅沙发上脸色苍白的高朗，立即围过来。小朗啊，你咋样？好点没？走，咱去医院看看。高爸爸说着就打算背儿子往外走。高朗摆摆手，不用了爸，我现在好多了。
而且等会儿警察会过来。高爸高妈闻言一脸懵逼，警察？警察来干啥？高朗没说，他知道这事儿说出来父母也不会信，他俩是坚定的唯物主义者，根本不相信算命看相。他其实自己心里也有点慌，万一江以嫣说错了，他这可就是报假警。江以嫣不知道高朗心里的想法，他见对方没有挂断直播的想法，再加上直播间观众也想看后续，也就没说什么，继续慢悠悠的吃海底捞。大概等了将近1个小时，门外响起敲门声。高朗的反应很快，几乎是一瞬间从沙发上弹起，跑去开门，看到几名穿着制服的警察，脑子有一瞬间空白。是谁报的警？为首的警察问。高朗回过神，紧张的举起手，是我。小同志，你说的那3个人已经被我们逮捕了。警察握住高朗的手，用力晃了晃，声音里带着几分感激。这3个是潜逃了6年的杀人犯，我们警方一直没有找到他们的线索。幸亏你嗅觉敏锐，否则他们携带的工具里不仅有砍刀，还有2把大锤子，1把杀猪用的剔骨刀，几捆绳子。高爸高妈早就懵逼了，两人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呢。而高朗此刻心里也涌出一股劫后余生的喜悦，这3人完全是有备而来，而且还打定主意要杀人灭口了。高朗简单的做了个笔录，送走警察后，面对高爸高妈疑惑询问的视线，张张嘴，把今晚发生的事一字不落的解释了一遍。直播我到现在都没挂呢。高朗见父母不相信，掏出一直放在口袋里的手机，对到2人面前。我去，嫣姐真的神了，潜逃了几年的杀人犯，随身携带一堆刀具，真可怕啊，还好被警察抓走了，不然也太吓人了。虽然刚刚高朗是把手机放在口袋里的，但警察说的那些话，直播间观众听得清清楚楚。江以嫣看到突然出现在镜头里，微微张大嘴巴，一脸震惊的中年夫妻，友好和善的打了声招呼，你们好。高爸高妈面对镜头有点拘谨，你好。我的个乖乖，这姑娘长得也忒俊了。刚刚听儿子说什么看相算命的大师，他们还以为对方是个胡子发白的老头呢，没想到是个年轻漂亮的姑娘。江以嫣看到这对夫妻俩身上隐隐漂浮着功德金光，脸上笑容更深了些。死劫已过，但也是有副作用的，这几天你们可能会有点倒霉，但不要紧，过一段时间就好了。再加上身上的功德金光，也倒霉不到哪里去。也难怪这少年会在这时候跟自己连上麦，估摸也是因为功德金光庇护的原因。好的。高爸高妈应下，瞧着直播间的弹幕，心里已经信了7、8分。谢谢大师，您救了我们一家人的命，实在太谢谢您了。江以嫣摆摆手，不必客气。你们夫妻2人经常捐款做慈善，帮助他人，善恶到头终有报，老天爷不会亏待任何一位好心人。俗话说得好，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就算他们真的被杀死了，按照他们累积的功德，下辈子也能投个好胎。那3个杀人犯就不一样了，下了地府不仅会被打入18层地狱，投胎也只配去畜生道。江以嫣借机敲打了一下直播间的观众，让他们就算不从善也别作恶。懂了，我这就去给山区捐100块钱，钱虽然少了点，但都是心意。那个，我想问，走路的时候不小心才死了几只蚂蚁，算作恶杀生吗？好奇特的角度。那照你这么说，我每天早上都会进行一次几千万的杀生。楼上，你不太对劲。江以嫣没理会直播弹幕的插混打磕，见时间都快到凌晨1点了，说了句下次再播，便干脆的关闭直播。下播前，他看到阳光大男孩一次性在直播间砸了10个嘉年华，绚烂夺目的特效晃瞎了众人的眼。江以嫣去泡了个澡，出来的时候手机上累积了2条消息，全都是鲨鱼负责人发过来的。鲨鱼公司，江小姐，今晚直播的内容不太好上热搜，可能会引起警方注意，为避免不必要的麻烦，如果上了热搜，我们会出手压下来，希望你别介意。鲨鱼公司，另外，我们集团也涉及了酒店产业，基本上每个城市都有我们的酒店。鲨鱼公司，您的身份信息已经录入酒店内部，可以免费入住酒店，并免费提供1日3餐。江以嫣眨了眨眼，回了个好和谢谢。这待遇也太好了，怪不得卦象让他来鲨鱼直播呢。回完消息，江以嫣又上鲨鱼直播，扒拉出爆炒兔肉之前发的地址记下，然后躺在柔软大床上美美入睡。次日，江以嫣悠悠醒来，洗漱干净，用最后的200点了个50块的早饭，剩下150用作去 X 大的车费。望着最后的3位数，江以嫣出门前给自己补了一卦。很好，卦象上说不用为金钱烦忧，今天会有人主动送钱上门。江以嫣满意了，背上装着换洗衣服的背包退房，打了辆出租车直奔 X 大。第21章，女鬼小姐死前的经历。 X 大新校区的位置在靠近市中心商业街的地方，人来人往，热闹得很。江以嫣下车前戴上了口罩和鸭舌帽，作为一个挺有辨识度的前明星，被认出来的几率还是很大的。为了避免发生被围观事件，出门前江以嫣就戴好了伪装3件套：鸭舌帽、口罩和墨镜。江以嫣低头看了眼爆炒兔肉发的消息，这姑娘一大早就不停发消息过来，说在寝室等她。江以嫣今天穿了条白色的长袖连衣裙，长至及腰的黑发散披在身后，窈窕单薄的背影吸引了不少目光。她一路拒绝了好几个上来问联系方式的小男生，终于到了爆炒兔肉所在的女生宿舍。爆炒兔肉的寝室在5楼518号房，
518房门虚掩着，江以嫣抬手敲敲门。谁？门内传来爆炒兔肉的声音。现实里他声音听着要比直播的时候更清脆些。我，江以嫣。闻言，寝室里传来砰的一声。透过门缝，江以嫣看到一抹身影，几乎是连滚带爬的冲到门后，整理了一下头发，随后面带笑容的打开寝室门。嫣姐，你来了。爆炒兔肉模样很清秀，脸上洋溢着腼腆的笑，双眼亮晶晶的看过来。江以嫣取下口罩和帽子，冲小姑娘露出个笑。近距离接触这样的美颜暴击，爆炒兔肉被迷得有点分不清东南西北了，晕晕乎乎的往后退了2步。嫣姐，你本人比直播和照片还要好看，爆炒兔肉脸都红了。你也很可爱。江以嫣又轻轻笑了2声，随后将视线转向房间角落漂浮的那抹身影上。那位女鬼小姐正歪着脑袋，疑惑地打量着江以嫣，忽略掉她可不膨胀的脸，看起来还有几分呆萌。嫣姐，你在看女鬼小姐吗？爆炒兔肉小声问。她还在房间里。江以嫣回，在。你想看吗？爆炒兔肉小幅度地点点头。江以嫣便伸手在她眼前轻轻划过，手一放下，爆炒兔肉立马就看见了女鬼小姐的身影。她一直漂浮在那个角落，似乎就没有挪过位置。女鬼小姐，我身边的是嫣姐，她特别厉害，能送你去投胎。爆炒兔肉笑着对女鬼说。女鬼身形晃了晃，问我想知道我是谁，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江以嫣闻言沉默2秒，随后告诉她，我不建议你找回失去的记忆，会发生不可抗的事情，有可能导致你失去投胎资格。有些记忆既然会失去，那就有它的道理。他这说的已经算委婉了，要是换作上辈子，估计直接就告诉女鬼，你死得老惨了。女鬼也沉默下来，等了几分钟，她才点点头说，我知道了，我听您的，麻烦您送我去投胎。好。江以嫣应下，扭头问爆炒兔肉，你还有什么话想对他说的吗？爆炒兔肉思考片刻才道，女鬼小姐，希望你下辈子能有个幸福快乐的顺遂人生。谢谢。女鬼露出笑容。江以嫣让爆炒兔肉暂时离开房间，她要开鬼门，普通人会容易受到影响。等爆炒兔肉离开，江以嫣站在宿舍正中央，表情严肃，双手置于身前，不断变换手诀，天青青吃开天堂，地灵灵吃开地府，鬼门开房间，霎时被黑暗笼罩。之前见过的石门再次出现在眼前，当石门打开一条缝隙，并闪烁起阵阵幽绿的光芒时，江以嫣又是一脚将女鬼给踢了进去，并飞速关门，这次甚至不给对方说话的机会，动作比起第一次更加的熟练了2分。随着女鬼进入鬼门，一小粒功德金光颤颤巍巍地飞到面前，一头扎进她的身体当中。呜呼，就是这个感觉爽。江以嫣感觉就像是吃了一整棵树的人参果一样，爽的全身毛孔都舒张开了，面色红润精神。她打开门，让爆炒兔肉进来。女鬼小姐去投胎了吗？爆炒兔肉在寝室里看了2眼，没见到那抹身影，高兴道，太好了，女鬼小姐是个好鬼，希望她可以投个好胎。嫣姐，现在女鬼小姐不在，你能跟我说说她死前到底遭遇了什么吗？爆炒兔肉问。她是真的好奇死了。江以嫣，可以，既然女鬼都去投胎了，也没什么不好说的了。你们这新校区施工的时候，是不是出过意外，停工过一段时间？江以嫣问。爆炒兔肉想了想回答，好像是，我听学长学姐们说过，刚开工的第2个月，好像就出了什么事情，停工了整整半年呢。不过具体原因被校方压下来了，他们当然得压下来。江以嫣扯了扯嘴角，他是被施工队的工人轮女干致死，死前遭受了非人的折磨。一般这种情况都会化作厉鬼，但他没了记忆，所以只是个普通的死魂。爆炒兔肉瞪大眼睛，什么？怎么会？天啊！这种死法，怪不得嫣姐不建议女鬼小姐想起来，幸好女鬼小姐也没有坚持。这样的经历对女孩子而言实在太可怕了。行了，事情成功解决，我先撤了。江以嫣慵懒地抬起手，伸了个懒腰，重新将鸭舌帽和口罩戴上。爆炒兔肉失落的啊了声，不再多待会儿吗？我可以带你逛逛 X 大，不了，晚点还有事情。江以嫣笑着拒绝了。好吧。爆炒兔肉重重地叹了口气。那我送到校门口可以吗？瞧着小姑娘眼巴巴的模样，江以嫣倒是不太好继续拒绝了。于是2人一前一后离开女生宿舍。刚从门口出来，他俩就被一名短发女人给拦住了去路。对方画着精致的妆容，却依旧难掩疲惫的脸色，眼睛里布满红血丝，即便这样也挡不住女人身上的强势感。他先是看了眼爆炒兔肉，随后视线转向旁边戴着帽子口罩的江以嫣，声音沙哑，请问是江以嫣江小姐吗？江以嫣眉梢轻扬，像是早知道会有这一幕，语气非常淡定，我是。短发女人盯着江以嫣看了2秒，突然问，江小姐，你是不是知道我会来找你？不知道呢。江以嫣弯弯眼眸露出笑容，我只是算到会有人来给我送钱，看样子这人大概率就是你了。短发女人也笑了，看来江小姐是有点本事在身上，既然如此，能不能赏个脸，让我请你吃个午饭，顺便聊点事情？当然可以。
江以嫣毫不犹豫地应下。他身上没钱了，午饭没着落，怎么可能拒绝别人请客？江以嫣扭头对爆炒兔肉说：“不用送了，回去吧。”好。爆炒兔肉看了看短发女人，又看了看江以嫣，万分失落地说了句再见。第22章，红裙女人。短发女人挑选的地方十分高档典雅，她询问了江以嫣的口味，得知她除了湘菜没什么忌口的东西后，便点了餐厅里最贵的几道招牌菜。自我介绍一下，我姓董，叫董海玲。董海玲简短地介绍完自己的名字，迫不及待地说起了她遇到的问题。她面色狠狠抽搐2下，眼底带着压抑的恐惧。从上个月开始，我就一直在做同个梦，梦里的我在卧室睡觉，卧室门没关，我看到客厅门边站着个身穿红裙子的女人，她就站在门口一动不动地看着睡着的我。第2天，我又做了这个梦，没有区别。第3天、第4天也一样，直到第5天，我才发现了细微的不同。那个红裙子女人一直在往卧室挪动，她动得非常细微。第5天了，我才发现她往前挪了一大步。说到这，董海玲面皮又狠狠抽搐了2下。其实我一开始没有把这件事情放在心里的，直到上周睡觉前上床的时候，我恍惚间在客厅看到了那个红裙子女人，她从梦里出来了，她出现在了现实世界。我开始失眠，不敢睡觉，只要一闭眼就会发现他离我越来越近，我很害怕，请了好几位师傅回来做法都没用，他还是在那里，他还是在我梦里。董海玲的精神状态已经濒临崩溃边缘。江以嫣听完思考2秒，问他：“你结婚了，老公呢？”在国外出差。董海玲下意识回答：“你怎么知道我结了婚？”江以嫣：“看面相看出来的，我不仅知道你已婚，还知道你老公的家世不如你，他是靠着你才有今天的成就。是了，江小姐会看面相。”董海玲见他这么有本事，顿时就更放心了，紧张地问：“江小姐，你能帮我解决这个问题吗？我愿意支付100万的酬劳。”听到这个价格，江以嫣眼睛都不带眨一下的。上辈子她处理这种事情，最低都是几百万起步了。可以。江以嫣说：“你身上确实沾染了一些阴气，但如果真的被鬼盯上，绝对不止这点阴气。等吃完饭去你家看看具体情况。”好。得到保证，董海玲的精神瞬间松懈不少，没有之前的紧绷和焦急，态度愈发和煦起来。不得不说，高档餐厅价格贵有贵的道理，这家中餐厅厨师的手艺真的非常好。董海玲一共点了6道硬菜和1碗汤，因为这段时间精神衰弱的缘故，她食欲很差，吃了几筷子就没动了，然后剩下的全被江以嫣一扫而空。董海玲：“好能吃。”她暗暗咂舌，眼神不由得落在江以嫣平坦的小腹上，心想她的胃难道连接的是异次元吗？吃这么多，居然还这么平。好了，走吧。吃饱喝足，江以嫣心情很好，抽出纸巾慢条斯理地擦了擦嘴，站起身准备往外走。董海玲连忙跟着起身。好。结完账，董海玲开车载着江以嫣往她所居住的地方而去。董海玲开着车进入一处高档别墅区，别墅区里面全都是独栋别墅，每栋别墅之间都隔着一段距离，保证了户主们的隐私和安静。董海玲在一栋别墅前放慢速度，缓缓将车倒入车库中。这栋别墅曾经是我们一家人居住的地方。董海玲说：“我爸妈前2年意外去世，我很想念他们，舍不得从这里搬走。做了那个噩梦后，我其实也有尝试过换地方住，但不管我住在哪里，那个红裙女人都会出现在我梦里，无处可逃。”江以嫣跟在董海玲身后从车库出来，别墅前方是小花园，正中央放着一座很漂亮的喷泉，周围盛开着灿烂花朵。沿着花园往前走了几分钟，才来到别墅前。董海玲用指纹解锁打开房门，拿出一双崭新的拖鞋递给江以嫣。江以嫣换上拖鞋，打量着别墅内部环境。客厅里很干净，当然这种干净不是指卫生，而是说客厅里没有阴气之类的东西存在。去你房间。江以嫣收回视线。董海玲点点头，带着她通过楼梯来到2楼房间。她住的房间面积很大，应该是将2个房间打通成一个2/3是卧室，剩下1/3是个小客厅。卧室中那张2米大床头挂着一张结婚照，穿着婚纱的董海玲笑容灿烂，依靠在旁边黑色西装的英俊男人身上，笑容里充满了幸福的味道。你跟你老公结婚几年了？江以嫣扭头问身旁的女人。董海玲笑了笑，今年是第2年。每次提到老公，她的笑容都很幸福，感情挺好。江以嫣走进卧室，双手环胸扫视2圈，语气非常淡漠，说说你们怎么认识的？董海玲虽然有些疑惑，但还是如实说了，我们认识的比较久，大概认识了6年，当时我爸还活着，他是我爸公司的部门经理。我刚毕业，隐瞒身份到自家公司实习的时候，他帮了我很多，还一直在追求我，追了我整整1年。我们交往了2年，他很努力地获得了我爸的认同，于是我俩就领证结婚了。江以嫣微微颔首，走到整面墙的大衣柜前停下，打开衣柜看了看，继续问：你老公追求你的时候，不知道你是他老板的女儿？董海玲点头，不知道。后来我爸在公司年夜会上宣布的时候，他表情特别惊讶，看上去傻乎乎的，大概是想到了当时的画面。董海玲扑哧笑出声。
衣柜里几乎都是董海玲的衣服，属于她老公的仅有几件。江以嫣在房间里来回走了2圈，最后将视线重新转回了床头挂着的结婚照上。说实话，她并没有在卧室和小客厅里发现什么不对劲的地方，唯一引起注意的便是这张婚纱照。江以嫣眯了眯眼，刚想伸手去触碰，就听到身后传来男人的声音：“老婆，我回来了，家里有客人。”江以嫣回头，看见婚纱照里的男主人公提着小型行李箱站在门口，一副风尘仆仆的模样。他脸上挂着温和笑容，眼神却下意识朝江以嫣看过来，眼底飞快闪过一抹阴郁的情绪，快到似乎没人能看见。不是说要下个月才回来吗？董海玲有些惊讶。男人笑了笑，提前完成回来陪你。你不是总说晚上一个人睡觉做噩梦吗？董海玲闻言感动得不行。这是你朋友？男人不动声色地打量了江以嫣几眼。董海玲解释，这是我请。话音未落就被江以嫣打断了。对，我是海玲朋友，好久没见了，正好最近有时间过来找她玩。她微微笑着，精致漂亮的容貌极具诱惑力。对。董海玲愣了2秒，默默附和江以嫣说的话。第23章，用人骨做成的相框，这样啊。郑浩拉着行李箱往前走了2步，笑容依旧温和友好。你看起来有些眼熟。江以嫣表情不变，眼熟很正常，我之前是个明星，你或许看过我的剧也说不定。郑浩若有所思，原来如此。对了，海玲，你们这幅结婚照相框挺好看的，哪儿买的？我也想买一个。江以嫣自然又亲昵地喊着董海玲的名字，她并未胡说，这相框确实非常精美，整体呈银白色，上面还雕刻着图文，晃眼一看似乎还闪烁着细碎的光。董海玲已经看不懂江以嫣的行为了，只配合着回答，这是我老公买的。老公，相框你在哪家店买的来着？郑浩温声回道，相框是我自己 DIY 的，独一无二，要是喜欢我可以推荐这家 DIY 店。独一无二的心意，你们夫妻俩感情真不错。江以嫣没再说什么，拉着董海玲坐在小客厅的小沙发上，聊了会儿娱乐圈里的八卦。原主虽然在圈子里没认识几个好友，但也听到了不少有意思的八卦。没有哪个女生能抗拒八卦的魅力，董海玲瞬间听得来劲儿了，暂时将红裙女人给抛在了脑后。他俩聊得津津有味，看上去就是闺蜜之间普通的八卦会。郑浩在卧室和客厅来回走动了几圈，听了2耳朵谈话内容，脸上的笑容似乎更温和了些。他说，聊这么开心，也不给你闺蜜倒杯茶水。董海玲拍拍脑袋，是哦，我现在去。不用，你们聊，我来就行。郑浩的表现就是一个体贴的完美老公，顺便再给你们洗点水果上来。董海玲在郑浩面前完全没有刚见面的强势，这会儿看起来就是个普通小女人。谢谢老公，你真好。等到郑浩下了楼，董海玲脸上都还带着幸福的笑容，江以嫣却收敛起了脸上的微笑。以嫣，你继续说，那个坠姓男星最后怎么样了？董海玲问。他给了500万的封口费，这事儿暂时被压下去了。江以嫣漫不经心地说，同时拿出手机打下一行字，递到董海玲面前。想办法把你老公支出去，一定要表现得非常自然，别露出破绽。董海玲眼里满是疑惑，为什么？因为他给钱了，对方暂时被稳住了。江以嫣随口答道，又打下一行字，打字，别说话，500万就满足了。为什么要支开我老公？他也知道我做噩梦的事情，还帮我联系了几位大师，就是没什么效果。江以嫣，我可以现在告诉你，但你确定知道之后能保持冷静的情绪，不被你老公看出异样？他这句话其实表达的意思已经很明显了。董海玲不是蠢蛋，自然能理会江以嫣的意思，瞳孔猛地一缩，怎么可能？江小姐，你是不是搞错了？郑浩对我很好，他怎么会这么对我？决定权在你手里。我明白了。很快，郑浩端着果盘上来，果盘上摆好洗干净还削皮切块的水果，还插了几根牙签，方便他们戳着吃。怎么看都是一个好好丈夫。董海玲的表情很正常，仿佛刚刚江以嫣打的那些话没对她造成任何影响，还撒娇地说了句谢谢老公。江以嫣不由得感慨，董海玲这个演技简直可以吊打不少娱乐圈的小花小鲜肉。也是，看董海玲的面相就知道，她并不是个恋爱脑女人，相反她非常的强势果断，敢爱敢恨。很快，郑浩手机铃声突然响起，他接通聊了几句，便一脸歉意地凑到董海玲身边说，抱歉老婆，本来想陪你和你朋友聊会儿天，但公司那边说项目出了点问题，我得去看看，我会早点处理完回来，晚上带你跟你朋友去吃那家你最喜欢的日料，好不好？问题严重吗？要不要我跟你一起去？董海玲担忧地蹙起眉问。郑浩说不用，然后在董海玲额头上亲了一口，接着便转身离开房间。两人来到小阳台上，看着郑浩驱车离开。董海玲收敛笑容，正准备说话，却被江以嫣制止了。她走到茶几边上，伸手在茶几底下摸了摸，随即摸出一枚监听器，丢在玻璃桌面上，发出清脆的碰撞声。监听器？董海玲一脸错愕，家里为什么会有监听器？江以嫣又走到对面的大屏电视前，从电视上挂着的画里拆出个监控，不仅有监听器，还有监控。她笑容略显讥讽，
看来你老公很不放心你啊。董海玲沉默片刻，脸色比起刚见面的时候更白了几分，眼底满是受伤和痛心。拆掉会不会打草惊蛇？董海玲白着脸问。这下轮到江以嫣有些惊讶地看他两眼了。不会，我布置了一个小障眼法，他发现不了。江以嫣说着起身进卧室，终于摸到了那张相框。指尖触摸上相框的那一秒，他眉眼一沉，心里有种果然如此的感觉。这幅相框是由人的骨灰制成。董海玲瞪大眼睛，什么？人的骨灰？江以嫣微微颔首，这触感我绝对不会认错。董海玲，你是摸了多少次才能这么自信地说出这句话啊？江以嫣没理会董海玲那一言难尽的视线，将这副相框给取下来。拿到手的时候发觉相框重量不大对劲，按道理来说这相框也重不到哪里去才对，偏偏江以嫣拿到手感觉分量非常沉。他随手将相框摆在床上，拆开玻璃罩面，从里面取出了婚纱照。然后江以嫣和董海玲看到，在这张结婚照的背后还贴着一张照片。照片里是个穿着红裙子的年轻少女，少女羞涩腼腆地看向镜头，笑容恬静乖巧。看到这照片，董海玲如遭雷劈，控制不住地颤抖起来。是她，就是她，我梦里出现的红裙子女人就是她。伴随着惊恐的尖叫，还有董海玲那破碎的心脏。结婚照一直都是郑浩在弄，也只有他才能把这张照片塞进来，所以想要害他的人是郑浩，是枕边人，是结婚2年的老公。这一刻，董海玲再次体验到了心如刀绞的滋味。他为什么要这么对我？江以嫣不仅从相框里拿出了这2张照片，还拿出2张特殊的红色纸条，纸条上写着2对生辰八字，红色纸条上沾染着血腥邪气。拿到手的那一刻，阴冷气息顺着指尖不停往他的身体里涌入。江以嫣看了眼八字，眼底浮现出了然。我大概知道他想做什么了。第24章，现在马上来医院。这世上有一种阴邪的法子，能够让死去的人寄生到活人身上，以别人的身份重新活过来。这种法子由于需要剥夺无辜者的生命，被列为禁术，而且施展出来需要付出极大代价，所以逐渐消失在众人视线中。江以嫣上辈子见过一次，这会儿才能很快认出。你老公想让红裙女人用你的身体复活。江以嫣简单解释了一下，施展这种邪术需要付出代价，被牺牲的你不仅永生永世都不得超生，甚至还会无时无刻遭受到被烈火焚烧的痛苦。灵魂被灼烧的痛苦一般人根本承受不住，最后的结果也逃不过魂飞魄散。你父母的死大概率也和他有关。江以嫣又抛出了一枚重磅炸弹。我在你老公身上看到了业障，你父母间接死在他手上。董海玲再也站不住，瘫倒在地上。我说呢，我爸爸开车很稳的，从来不会超速，更不可能酒驾。哈哈哈哈！郑浩，你想要我的命就算了，为什么要害死我爸妈？如果说知道郑浩想害死自己，董海玲只是心碎绝望的话，那父母的死直接让他由爱生恨。我要他付出代价，我再加100万。董海玲咬牙切齿，眼里流出惊心动魄的恨意。江小姐，我必须要他付出代价。江以嫣早料到对方的反应，利落地报出一串银行卡号，钱到账就开始帮你。董海玲颤抖着拿出手机，您尾号1019卡5月26收到转账200万元，余额200万0028元，工商银行，不到1分钟，短信就发了过来。董海玲直接赚了200万。看在对方这么大方的份上，江以嫣捏着那2张红色的纸条说，我先帮你处理寄生的问题。他提起带来的背包，拉开拉链，从里面摸出2张空白黄符和朱砂毛笔，用毛笔沾了点朱砂。为保证能成功破解这禁术，江以嫣还逼出了一滴血。白皙的指尖上，那滴鲜血格外显眼，朱砂混合着他的鲜血，威力直接翻倍。画下符文后，江以嫣分别将2张生辰八字用黄符包裹，夹在指尖，嘴里小声念着口诀：赫赫扬扬，日出东方，无赤此符，普扫不祥，口吐三昧之水，眼放如日之光，捉鬼用天蓬力士，破病用镇煞金刚，降服妖怪，化为吉祥，急急如律令。伴随着口诀最后一个字落下，黄色符纸上的符文散发出耀眼光芒，被包裹在其中的红色纸条似乎在疯狂挣扎，但不论如何努力还是逃不出来，最后跟着符箓一块燃烧成了渣渣。董海玲震惊地看着眼前这一幕，讲道理，有种三观被打破重组的感觉。符箓烧成灰的那一刻，董海玲莫名感觉身体轻松了不少，精神不似之前那样压抑沉重。江小姐，这是不是已经成功解决了？董海玲出声询问。江以嫣点头，解决了。帮忙施展这邪术的家伙应该遭到了严重的反噬，禁术邪术一旦被破解，施展者就会被反噬。反噬程度看禁术邪术的威力，像换命寄生这种的，对方不休养个3年5载肯定好不了。江以嫣又摸出2张黄符，画符之前问董海玲，你是想让你老公遭受折磨后进局子，还是直接进局子再折磨？顾客给钱大方，江以嫣办事儿就很民主，可以由客户自行选择。董海玲恨恨，先折磨，再进局子继续折磨。江以嫣默默竖起个大拇指，行。他在空白黄符上画下符文，递给董海玲，并告诉他该如何使用。
拔一根他的头发，用黄符包住，随便塞在玩具布偶身体里，你想怎么折磨他都可以。当然，最好不要搞出人命。这张符箓为噩梦符，烧成灰洒水里让他喝下去，只要他睡觉就会做噩梦，效果会一直持续到他死的那一刻。董海玲盯着江以嫣手里的2张黄符看了几秒，随后毫不犹豫伸手接过来，小心翼翼地塞在口袋里面。我明白了，江小姐，谢谢你，救命之恩无以为报，以后有用得着我的地方尽情开口。董海玲已经从悲痛的情绪中走出来，恢复成最开始的强势模样，加上了江以嫣的微信好友。我会先暗地里调查他，查出来第一时间告诉您。江以嫣心说不查也行啊，可以直接问他，他算得出来。但见董海玲一副坚持的模样，他最后只说了个好。离开前，两人将婚纱照恢复原样，为了不被发现，董海玲还塞了2张一模一样的红纸进去，纸上写着生辰8字。当然，这只是2张普通的红纸，监听器和监控也放回了原来的位置。看在你是我第一个线下客户的份上，送你一枚平安符。江以嫣摸出一张叠成了3角形的符箓，递给董海玲，能用3次。我先走了，有事微信联系。董海玲连忙接过平安符，贴身放着，打定主意要找个防水袋挂身上，洗澡都不拿下来。这地方很难打车，我送你出去吧。行。江以嫣当然不会拒绝，报出一家酒店名字。酒店就是之前鲨鱼负责人说的，他们集团旗下的产业。江以嫣报出自己身份证，果然免费得了房卡，还是豪华总统房。有点困，江以嫣躺在套房柔软的大床上，决定睡一会儿，然后起来尝尝5星级酒店的厨艺。刚闭眼不到2分钟，手机突然响起尖锐的铃声，一通陌生来电。江以嫣眯着眼按下接通键，懒洋洋的开口：喂，江以嫣。电话另一头传来有些熟悉的声音，带着不容拒绝的语气说：你现在来临江福义医院。江以嫣脑筋转了转，想起来这人是谁了，黎东照，那位便宜亲爹。他翻了个身，闭着眼慢吞吞的回道：去不了，我现在在深海市，有什么事等我回去再说。黎东照很不满，不管你在忙什么，现在立刻回来做亲子鉴定，别让我说第2遍。江以嫣，急什么？你们活不到那天了。这句话一说出口，对面明显深吸了一口气，气得不轻，隐约还能听到旁边传出女人尖利的嗓音：态度不允许，不认，没教养，粗鲁。过了2分钟，黎东照才出声：地址给我，我派助理来接你。江以嫣想了想，还是将酒店地址告诉了对方。地址刚报完，黎东照便干脆利落地挂掉了电话。江以嫣听着手机里传来的忙音，轻轻扬起眉梢。第25章，送他去联姻。说实话，江以嫣其实并不在意黎东照对他的态度是好是坏，毕竟他不是原主，对所谓的亲生父母没有任何期待。之所以去找对方，一是为了恶心黎梦玲，二则是满足原主的心愿。原主一直都很想知道他的亲生父母是谁，当初为什么会抛弃他，是否有什么难以言说的理由。好歹占据了原主的身体，总得帮他完成心愿才行。将这个小插曲抛去脑后，江以嫣在柔软大床上翻了个身，闭上眼继续入睡。从临江市开车过来，至少也得5-6个小时，睡一会儿起来吃个晚饭，时间正好。为了避免睡觉的时候被人打扰，他直接将手机静音，而后美美入睡。睡到傍晚6点，江以嫣才悠悠醒来，摸起枕头边的手机一看，多了10几个未接来电，还都是同一个人打来的。最近一通就在5分钟前，是许梦，他之前那位经纪人打来的。江以嫣歪歪头，修长白皙的手指在手机屏幕上轻点了几下，直接把对方给拉进了黑名单里。这会儿给他打电话，估计是发现自个儿财产被老公和好姐妹联手转移的事情了吧。给他打电话有什么用？打给律师啊？难不成还想让他帮忙？江以嫣扯扯嘴角，轻笑一声，从柔软的被窝里起来，伸了个懒腰，光脚踩在羊毛地毯上，慢吞吞的进卫生间上了个厕所。晚上7点，江以嫣准时出现在酒店5层的餐厅里，食物香气弥漫在整个餐厅，江以嫣鼻尖轻轻耸动，顿时食欲大开，在服务员热情友好的态度下点了好几道招牌菜。5楼一整楼都是餐厅，所有的窗户全是落地窗，能够清楚看见外面的夜色，以及闪烁着霓虹灯光的车流街道，看夜景的视角一绝。江以嫣特意挑选了个视野绝佳的位置，坐在柔软舒适的单人椅上，等待上菜的期间掏出手机玩了会儿。微博上一片风平浪静，只有后台无数催他开直播的私信，还有各种千奇百怪的信息。江以嫣粗略扫了眼，点开消消乐闯了机关，饭菜便上桌了。他拿起筷子，迫不及待地尝了尝，味道很好，点个赞。江以嫣吃得很满足。正当他起身打算去前厅拿点小甜品的时候，餐厅入口突然传来小小的骚动。他若有所感，扭头往入口看去，一名坐在轮椅上的青年被几个西装保镖的簇拥着进入餐厅，身边还跟了好几个穿着打扮同样精致得体的男女，脸上挂着讨好谄媚的笑容。青年穿得很休闲，上身穿了件灰色卫衣，下身的裤子被薄毯盖住。他的模样也非常俊美帅气，一双狭长上扬的丹凤眼，鼻梁高挺，下颌线如刀削般清晰完美。明明脸上挂着让人如沐春风的微笑，实际却莫名给人一种危险的感觉，就像罂粟花，危险又迷人。
但最让江以嫣讶异的，并不是青年那惊为天人的出色样貌，而是他身上笼罩的几乎能亮瞎人狗眼的功德金光和紫薇之气。功德金光这么浓郁就算了，居然还有紫薇之气，要是放在古代，这人便是妥妥的真龙天子，帝王之才。那浓郁耀眼的功德金光，给江以嫣馋的口水都要出来了。这要是能分他一半，身上的病肯定能直接好全乎了吧？大概是江以嫣的眼神太过炙热，坐在轮椅上的青年察觉到了什么，抬眸看过来。他瞳孔很黑，深邃黝黑，眼底满是漠然。江以嫣并没有身为偷看者被抓包的尴尬，反而冲俊美青年露出一抹大大且友好的笑容。说实话，江以嫣甚至想冲上去问问那个男人有没有需要帮忙的地方，不用给钱，随便分些功德金光给他就好了。可惜青年旁边围满了人，而且那几个保镖一个个面露警惕，肌肉鼓起，一副随时会爆起的模样。江以嫣丝毫不怀疑，他要是贸贸然走上去，肯定会被这几个保镖领着衣领甩出餐厅。看到江以嫣，青年似乎有些诧异，水墨画般的浓墨眉梢轻轻往上挑了挑，偏头冲旁边的保镖说了句什么。几秒后，保镖面无表情地从人群中走出，来到江以嫣面前：“小姐你好，我家老板想请你吃顿饭，不知道可否赏个脸？”这句话被青年身边的人听到，个个都露出羡慕嫉妒的表情。江以嫣却犹豫2秒：“不好意思，我刚吃完，已经吃饱了。不过能不能帮我问问你们老板，可不可以加个联系方式？这种金大腿式的潜在客户，他可不想错过，必须得想办法从他身上薅点功德金光下来。”“好的，我问问。”保镖面无表情地点点头，又回去凑到青年耳边说话，然后从青年手里接过一张名片递到江以嫣跟前。随后青年微笑着冲江以嫣点点头，在身边人的簇拥下前往餐厅包厢。江以嫣低头看了眼手里的名片，上面用鎏金字体印着3个大字：沈延鹤。名字下方是一串电话号码。沈延鹤，江以嫣小声呢喃。白日玉书下，青天驾鹤飞。不愧是满身功德金光和紫薇之气的男人，长得俊美帅气就算了，名字也那么有意境。江以嫣挑了几块小布丁放在盘子里，溜达着回到原本的位置，然后按照名片上的电话搜索了一下微信。搜索到的用户昵称也叫鹤，头像是一只用水墨画出来的展翅翱翔的白鹤。他申请添加好友，并备注上了自个儿的名字和酒店名。对方并没有通过好友申请，有可能是在忙。江以嫣放下手机，端起装着布丁和小蛋糕的盘子，一边欣赏夜景一边吃了起来。8点多，江以嫣重新回到套房，在浴室的大浴缸里舒舒服服地泡了个澡。等到晚上9点左右，一通没有备注的电话打进手机，接通一听是黎东照派来接他的助理到酒店楼下了。“江小姐，麻烦你收拾好东西下来，我接你回临江。都快10点了，现在回去。”江以嫣窝在沙发里，视线落在面前的电视屏幕上。电视里正播放着时下最热的宫斗剧，她声线慵懒，带着2分漫不经心。熬夜对女孩子的皮肤不好，明早再说吧。说完便毫不犹豫地挂断电话。助理听着手机另一头的忙音，助理愣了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立马打电话给黎东照告状。黎东照听完也有点生气，语气冰冷：“随他去，你在那边多待一晚，酒店钱我会报销。”“好的，老板。”挂掉电话后，黎东照的脸色已经黑到能滴出墨水了，心里对于江以嫣更加厌恶2分。行为举止粗俗，没教养就算了，还不听话，这样的人就算真是他的亲生女儿，他也喜欢不起来。这么多年就没有谁能反抗他的决定。黎东照已经确定当年确实是抱错了女儿，但他和妻子都不打算把黎梦玲送走，养了20多年，哪怕是条狗都有感情，更何况是人呢？再者，黎梦玲是被2人精心教育养大的，琴棋书画样样精通，拿了不少奖项，给夫妻俩长了不少脸。江以嫣除了那张脸还有什么？黎东照早就想好了，把江以嫣接回来之后，让妻子好好调教一段时间，然后就送她去联姻，这也是他唯一的用处了。第26章回去了。江以嫣并不知道黎东照的想法，挂掉电话，她沉静地看着电视上播放的宫斗剧，手边还放着不少零食，小日子过得格外滋润。滴滴，手机突然震动了2下，江以嫣瞥了眼屏幕，看到董海玲发来几条消息。董海玲，江小姐，我查到了，那红裙女人是郑浩的初恋对象，因为车祸意外去世，他还真是个痴情人呢。这个呵呵充满了怨气和讥讽。董海玲，我趁他不注意剪了一缕头发，已经用符纸包住，塞进布偶里面了。噩梦符也让他吃掉了，接下来我会让他体验到生不如死的滋味，我要他比我更痛苦。还顺带发了张照片，照片里黄符上放着一把短发，看着比一缕多得多。江以嫣，注意把握好这个度，别闹出人命，沾染业障，不值得。董海玲，放心，我才不会为这种人脏了自己的手。江以嫣知道董海玲心里有数，也就不回了。注意力刚想转回电视上，又发现沈延鹤不知道何时同意了他的好友申请。白鹤头像安静出现在微信界面上。江以嫣点进对方的朋友圈看了看，却发现里面空空荡荡，啥也没有，非常符合他的神秘气息。此刻电视剧已经到了高潮点，江以嫣退出微信，随意将手机丢到旁边，津津有味的追剧。
而另一边，董海林所在的别墅，郑浩洗完澡从浴室出来，摸着自己的脑袋，忧心忡忡地说：“老婆，我发现我左边头发好像少了一块。”董海林抬眸看了两眼，心里冷笑，面上却不动声色，一脸担忧地说：“给我看看。”哎呀，真的少了一块，老公，你是不是斑秃了？郑浩表情僵住，应该不是吧？他又摸了摸脑袋，明天我去医院检查一下吧。董海林点点头，装作困了，打了个呵欠，有点困。郑浩眼里闪过一抹金光，那我们睡觉吧，有老公在，你今晚肯定不会做噩梦。董海林心里又冷笑两声，非常信任的点点头。关了灯，各怀心思的两人相拥而眠。董海林根本睡不着，闭上眼睛等待，等了很久都没听到身边传来均匀的呼吸声，他就知道郑浩也在等他睡着。于是董海林调整了一下呼吸，逐渐绵长均匀。为了降低郑浩的警惕，他还微微蹙着眉，脑袋小幅度的摇摆，做出一副被噩梦吓到的模样。于是没多久，董海林终于察觉到郑浩睡着了。他猛地睁开眼，支起上半身，在黑暗的房间里冷漠憎恨地瞪着郑浩那张脸。郑浩做了个梦，他梦见出车祸惨死的岳父岳母出现在自己面前，顶着那具被撞成烂泥的身体，一步步逼近，质问他为什么要这么对他们。他们那模样实在太可怕了，一边走还一边掉皮肤碎片。郑浩被吓得转身就跑，跑了2步回头一看，岳父岳母还在后面追，动作跟丧尸片里的丧尸一模一样。郑浩被吓得不轻，跑得更快了。不要追我！郑浩紧闭着眼睛叫喊出声，声音里满是恐惧。不关我事，是你们自己运气不好。他的表情一会儿狰狞，一会儿害怕。董海林冷冷地看着郑浩的模样，过了一会儿，他才拿起旁边的玩偶，狠狠抽了几个嘴巴子。剧痛感直接让郑浩从噩梦中惊醒。司他刚想说话，却发现脸隐隐作痛。董海林冷漠的表情瞬间一变，故作惊恐地扑过去：“老公，我又做噩梦了，梦里的女人好像离我越来越近了，我好害怕啊！”郑浩闻言，眼里闪过一抹欣喜，也顾不得脸为什么会这么疼了，柔声安抚道：“那只是个梦，没什么好怕的。”董海林心里气得很，在布偶身上狠狠掐了几下。“思怎么了，老公？”“没事，就是腿突然有点疼，一定是最近太忙了，老公你辛苦了，为了我们的小家，应该的。”两个人脸上都带着甜蜜的笑，只是这笑容不达眼底。次日早上7点半，江以嫣才醒来，她慢悠悠的洗漱完，到5楼餐厅吃了顿丰盛的早餐，然后才接通一直响个不停的电话：“江小姐，请问你现在可以下来了吗？”助理的语气已经十分不满了。江以嫣漫不经心的嗯了声：“行，楼下等着。”助理松了口气：“我已经在楼下了，车牌号是023。”江以嫣又嗯了一声，挂断电话，回套房去收拾了一下背包，拿着房卡到大堂退房。离开酒店，他一眼便瞧见了停在路边价值100万的黑色轿车，一名还算年轻穿着西装的年轻男人站在车旁，时不时往酒店门口看过来。江以嫣戴着鸭舌帽和口罩走过去：“江小姐。”男人注意到了她的身影，试探地喊了声：“是我。”江以嫣取下口罩，露出那张即便没有化妆却依旧漂亮的脸。助理眼底闪过一丝惊艳，态度比起刚刚好了不少，非常有绅士风度的帮忙打开车门：“江小姐，请上车。”江以嫣随口说了声谢谢，坐上后座位。助理则是回到驾驶室，启动车子朝着高速路口开去。今天大概也没法直播。江以嫣再次登录微博和鲨鱼直播，放了个请假条，想到接下来认完亲之后或许还会发生的一系列事，干脆多请了几天。江以嫣私事需要一段时间，过几天再直播，勿念。这请假条一出，评论区又炸了：“呜，你好狠的心，昨天就没有直播，今天又不直播，明天也不直播，没有你的日子我可怎么办啊？什么私事居然比直播更重要？嫣子，你在娱乐圈的时候可没有这么摆，那会儿的你多勤快啊！”江以嫣一条条看过去，没忍住轻轻笑了声，又发了条消息：“江以嫣为表歉意，抽几个有缘者赠送我亲手制作的平安符1枚。”发起抽奖，然后他退出软件，点开了消消乐，开始闯关，马上就要闯到1000关了。第27章，算盘珠子都崩脸上了。9点出发，下午2点的时候才到临江市。助理直接开着车前往昨晚黎东照提到的那家医院，将车子停在地下停车场，领着江以嫣搭乘电梯往上走。这是家私立医院。当江以嫣跟着助理进了某间房，屋子里的人立马投来视线，厌恶的、愤恨的、冷漠的。江以嫣看到黎东照坐在真皮沙发上，旁边是一名跟她眉眼有2分相似的贵妇，看过来的目光并不友好。而在贵妇旁边坐着的则是黎梦玲。黎梦玲亲昵地挽着贵妇的手，将脑袋靠在贵妇肩膀上，身上特意穿了件昂贵精致的裙子，脸上画着精致的妆容。她眼里满是恶意和同情，还有几分愤恨。至于屋子里另一位和黎东照有点像的年轻男人，大概就是黎东照夫妻俩的儿子，江以嫣名义上的便宜哥哥。面对4人不太友好的目光，江以嫣表情没有半分变化，取下头上的鸭舌帽，十分自然地坐在旁边的椅子上。助理没进来，还很贴心地帮忙关上房门。房间里没人说话，气氛沉默。
既然他们不说，那江以嫣也不说。他怡然自得地摸出手机，翘着二郎腿，打算整会儿消消乐。见状，那名和他有2分相似的贵妇忍不住了，皱起眉头斥责出声：“做的什么样子？”江以嫣抬眸看他一眼，眼神无辜，舒服的样子。怎么了？女孩子坐有坐相。贵妇很不满：“你坐姿太粗鲁了，能不能学学梦玲？这才是女孩子该有的体态。”江以嫣哦了声，疑惑道：“我为什么要听你的？”贵妇怒气冲冲：“我是你好了。”黎东照开口制止了贵妇的话，冷漠地扫了江以嫣一眼，起身说：“别浪费时间，做完亲子鉴定再说。”很快有护士过来抽血。一般情况下，亲子鉴定的检测结果至少要等1周才能出来，但动用超能力之后，只需要等2个小时。在这2个小时里，江以嫣不停被贵妇挑毛病，从坐姿到态度到说话语气，仿佛她浑身上下全是缺点。而黎梦玲在她口中则是哪都好，简直就是名门千金的代表人物。江以嫣听得直打呵欠，左耳进右耳出，压根儿没往心里去。我跟你说话呢，你到底有没有在听？梁颖见江以嫣一脸心不在焉的模样，生气地提高了音量。他脸上浮现出嫌弃和讥讽的表情，冷笑着说：“长辈说话都不听，真是个没有教养的东西。”江以嫣眼神一凝，总算正眼看向梁颖，他瞳孔深邃，带着几分凉意，看得人莫名压抑。梁颖被看得有些不舒服。江以嫣扯扯嘴角：“是呢，夫人，我有娘生没娘养，自然是比不上你精心教养的女儿有教养。你要实在生气，可以骂娘，骂我的亲娘。”他一本正经的建议。梁颖闻言一愣，旋即怒火直冲天灵盖。江以嫣的亲娘不就是她吗？虽然检测结果还没出来，但看2人相似的眉眼，没人会觉得他俩不是母女。你怎么说话的？你怎么能这么跟我说话？很显然，作为贵妇的梁颖并不会打嘴炮，翻来覆去就这2句话。妈，您别生气，我想姐姐应该不会故意这么说的。黎梦玲贴心地拍了拍梁颖的后背，茶里茶气地安抚着。她眼里带着明显的幸灾乐祸，扭头对江以嫣说：“姐姐，妈妈是你的长辈，你怎么能这么跟她说话？抱错孩子这种事情也不能怪妈妈，要怪你就怪我好了。你放心。”江以嫣点头，表情诚恳：“找我麻烦，算计我，泼我脏水这些账，我肯定会一一跟你清算，你不用急。”黎梦玲脸色大变，飞快看了眼黎东照梁颖，还有一边没说过话的哥哥，委委屈屈地咬着唇：“姐姐，对不起，我跟你道歉好吗？不过是姐妹之间的小打小闹。”年轻男人总算开口了，他看向江以嫣，带着不容置喙的语气：“你大度点，这事儿以后别再提了。”他们都知道了黎梦玲之前干的那些事儿，却没怎么生气。毕竟他们跟黎梦玲相处了20多年，情感上更偏向后者，还找了个合适的理由说服了自己。女儿妹妹只是害怕自己从这个家里被赶出去，一时头脑发热才做出这些事情罢了。她还年轻，知错能改就行，没必要那么苛刻。就是，梁颖也说，一家人还是得和和气气，没必要计较这么多。江以嫣，他们要不要听听自己在说什么鬼话？感情被欺负的不是他们，所以站着说话不腰疼是吧？江以嫣都被逗笑了，真挚地说道：“我建议你们去查查脑科，感觉你们脑袋多多少少有点问题。”你黎梦雨皱起眉头，还想说什么？门被敲响了，医生带着检测结果进来。黎先生，结果出来了，您和这位江小姐确实有血缘关系，她是您的亲生女儿。好的。黎东照接过医生手上的报告，看了2眼，辛苦你们了。应该的。医生看了眼江以嫣，又看了眼黎梦玲，心想真假千金这种戏码在现实里居然真的有，果然小说灵感源自现实生活。他收敛起思绪，笑着说：“那我先去忙了。”说完，医生快速离开这个是非之地。房间里再次陷入沉默，因为刚刚的曲折，气氛并不算好，没有认亲的喜悦，反而略显尴尬。搬回家里住吧。黎东照打破沉默，语气依旧冷淡：“好歹是我女儿，我们不会亏待你，家里会为你收拾出一间房。听说你退出娱乐圈了，挺好的。我离家女儿不应该待在那种乌烟瘴气的地方。接下来你就老老实实在家里，你妈会教你一些必要的礼仪知识，你好好学，到时候我会为你寻个不错的人家，有离家撑腰，你下半辈子会过得很好，就当是对你这么多年的补偿。”口口声声为江以嫣好，但这算盘珠子都快崩他脸上来了。江以嫣嫣然一笑，笑容灿烂极了。他对上黎东照的目光轻声细语道：“谁告诉你说我会跟你们回去的？真把自个儿当成什么稀缺的香饽饽了不成？”他这话一说出口，黎东照父子俩以及梁颖同时皱起眉头，表情变得不那么好看了。你这话什么意思啊？第28章，不受欢迎的才是外人。黎梦玲眼里闪过一抹暗芒，轻轻柔柔的开口说：“姐姐，爸妈都吩咐好保姆把你房间收拾出来了，一心一意替你着想，你就别跟爸妈置气了。”看似在为江以嫣说话，实际处处给她上眼药。江以嫣仔细看了黎梦玲2眼，随后笑开：“你果然是个口蜜腹剑、喜爱搬弄是非之人，你的性子迟早有一天会让你付出极大代价。”黎梦玲的模样其实还蛮清秀的，再加上颇为不错的化妆技术，6分的颜值硬生生提到了8分左右。
他眉毛黄而稀薄，这样的人性格极为冷漠无情，自私自利，功利心很严重，跟人交往只会注重对方是否有利用价值，若是没有，则会立即翻脸，即便是对待最亲近的人也一样，因为在这种人的世界里，最重要的永远是他自个儿的利益。而且，江以嫣眯了眯眼，黎梦玲的命格似乎被更改过，她的面相注定她这辈子只能成为碌碌无为、平平无奇的普通人，也不存在被人抱错进入豪门的事情发生。但现在偏偏发生了。每个人的命运从出生时就被定好了，大体上很难更改，除非被人强行换命。姐姐，我知道你因为之前的事情不喜欢我，我可以跟你道歉，对不起，我知道错了。黎梦玲一脸受伤的表情，但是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呢？江以嫣的思绪黎梦玲的茶言茶语给打断，她有点好笑，轻挑眉梢想说，难道她说错了吗？结果话还没说出口就被梁颖给打断了。梁颖像是护犊子的老母鸡，将黎梦玲抱在怀里，不耐烦地看过来，厉声呵斥道，梦玲已经跟你道歉了，你还想怎么样？就算你是我亲生女儿，我也不许你欺负梦玲。黎梦玲难过的躲在梁颖怀里，涂抹着裸色口红的嘴角扬起一点得意的弧度，眼神挑衅的看过来。就算你江以嫣是黎家真千金又如何？爸妈还有哥哥都更喜欢我，和我的感情浓郁深厚，在这个家，你才是那个不受欢迎的外人。黎梦玲笑容愈发得瑟，说两句也算欺负。江以嫣乐不可支，寻思这女人还挺双标，黎梦玲可是直接害得原主丢了命。江以嫣眼神冷凝，脸上依旧带着笑。首先，我已经成年了，我可以自己做决定要不要跟你们回去。其次，我只是想拿到鉴定结果，你们这种人不配做我父母。这家人要是个拎得清的，江以嫣说不定就跟着回去住2天，满足原主能和家人相处的愿望了。但现在来看，这对夫妻俩根本就是垃圾，回去被欺负，被当作联姻工具。他江以嫣还没那么傻逼。你装什么？梁颖脸都气红了，平时只有夸他的，说他会教孩子，把儿子女儿都教得很好，这还是第一次有人说他不配做父母。梁颖怒不可遏，说得这么好听，那你为什么要告诉我们这件事？不就是觉得我们家有钱，你想回来享福？江以嫣压根儿就不在乎钱，上辈子他钱多到能用金珠子当玻璃弹珠玩，因为身体不好，师傅还特意花了10几亿给他做了一张暖玉床，冬暖夏凉，睡着可舒服了。江以嫣没解释那么多，翘着2郎腿往身后一靠，语气漫不经心，既然结果已经出来了，我跟你们也没什么话好说的，我忙着呢，走了。放心，我对你们家那点钱没什么兴趣，要的就是个结果。而且看黎东照的面相，过不了多久公司就要出问题了。这话江以嫣没说出口，拿着检测结果报告单起身，打算往外走。刚站起身，就听到黎东照有些阴沉的声音：江以嫣，你想好了，只要踏出这扇门，你就没有后悔的机会。黎东照眼神比起之前更冷漠了，他的话里带着很明显的威胁之意。你要知道，一个普通的本科学历，不靠这张脸，很难混出什么名堂。我们黎氏在临江也有几分话语权，意思很明显。如果江以嫣不乖乖跟着回去，他们就要动用势力，让他在临江找不到工作，混不下去。李总真是好大的官威啊！江以嫣不为所动，嗤笑一声，抬脚往前走了2步。从梁颖和黎梦玲身前经过时，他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一把将后者拎了起来，随后扬起手，反手就是几个大嘴巴子呼上去。啪啪啪，清脆的巴掌声在房间里回荡。江以嫣捏着黎梦玲的下巴，欣赏她震惊到扭曲的表情，笑盈盈地说，这是我替江以嫣还你的，当然这只是个开始。他替黎梦玲整理了一下鬓发，顺手拔下2根缠绕在小拇指上，明媚的笑容显露出强势凌厉的意味。黎梦玲猛了猛，脸颊上的剧痛感让她回过神，怒火噌地烧起来。但对上江以嫣那双深邃黑沉的眸子时，就像被人从头浇了盆冰水，心里的怒火瞬间熄灭，甚至还感受到了一丝凉意。江以嫣的眼神好吓人。江以嫣，你疯了，你凭什么打梦玲？梁颖惊叫一声，急急忙忙站起身，把黎梦玲拉走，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扬起手似乎想帮亲亲闺女打回来。江以嫣往后退2步，瞥了梁颖一眼，又没打在你身上，你急什么？走了，以后有事没事都别来找我。江以嫣转了转手腕，拿着报告单打开房门，干脆利落的离开，半点停顿犹豫都没有。东照，你看看你看看，我就说他粗鲁没教养，还不听话吧？这种性格脾气带回家我也管不了。就如他所愿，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过，我们的亲生女儿就只有梦玲，没别人。梁颖无能狂怒地喊着，贵妇形象让他说不出更恶毒难听的话语，翻来覆去就是这2句话。梦玲，没事吧？黎梦雨看着妹妹脸上鲜红的巴掌印，眼底闪过心疼。黎梦玲眼眶含泪，弱不禁风地靠在梁颖身上，摇摇头哽咽着回答，我没事，只要能让姐姐出气就行，是我对不起她，抢了她的身份，跟你有什么关系？梁颖不赞同道，你当时也才出生，怎么能怪到你头上？我看分明是他小心眼。黎梦雨也附和的点头，放心，我只会承认你是我妹妹，
其他什么不三不四的东西也配。母子俩轮流安抚着受伤哭泣的黎梦玲，唯有黎东照沉着脸站在原地，一直没说话。黎梦玲有点慌，小心翼翼瞥了黎东照一眼，又看向梁颖，妈，爸是不是不高兴了？东照，你说句话啊。梁颖皱着眉喊了一句，最近有意向跟我们公司合作的凌峰集团老总有个小儿子，5岁的时候因为高烧烧坏脑袋成了傻子，现在已经25岁了。黎东照语气里带着些许可惜，我原先想着把他接回来送过去联姻，说不定能让凌峰集团直接跟我们达成长期合作协议。现在他不回来，联姻不成，只能竞争，其他几家公司实力不比我们弱，竞争成功的几率只有1/3，否则黎东照也不想让江以嫣回家。他活了这么多年，见过形形色色的人，一眼就看出来这女孩不好掌控，他不喜欢不好掌控的东西。黎梦玲闻言眼神闪烁2下，乖乖巧巧的开口说，我知道了爸爸，姐姐或许是没办法接受我才不愿意回来的，我会努力去跟她道歉，争取把她劝回来。黎东照赞赏的看过来，你能这么想最好，放心，她如果回来最多待2个月时间，等她嫁出去，你还是我们黎家唯一的千金，还是我们梦玲懂事，这几天委屈你了。梁颖摸了摸黎梦玲的脸，明天妈把你最喜欢的那栋海边别墅转给你，你带着你朋友过去随便玩。黎梦玲眼眸微微一亮，甜甜道谢，谢谢妈。第29章，这小姑娘已经死了。离开医院，江以嫣直接打车回公寓，半路上顺便点了份外卖。从深海到医院本来就错过了午饭，饿着肚子等了2小时出检测结果，那家人连表面功夫都不做一下，好歹准备个午饭吧。江以嫣摇摇头，心想那家人还真是一点不把亲生女儿放心上，幸亏来的是她，这要是换做原主，怕是得伤心死。手机不断响起滴滴的消息提示声，江以嫣以为是董海玲发来的，后者很喜欢告诉她用什么手段折磨了郑浩，郑浩又是什么反应。结果拿起手机一看，才发现那些消息全是海腾娱乐的签约艺人发来的。原主在公司的性格脾气是出了名的好，再加上名气大，公司里很多艺人都加了他好友。以嫣姐，你知道公司发生什么事儿了吗？为什么我刚刚接到律师电话，说可以和海腾解约？以嫣姐，林海生进局子了。以嫣姐，公司完了，我可以带着解约合同跳槽去别的公司了。我们终于熬出头了，呜呜呜！海腾公司有许多被骗着签了霸王合同的艺人，公司就是欺负他们年纪小，死命忽悠，把人骗进来之后，要么不管，要么让他们去陪酒。原主知道这事，所以碰到的话都会出手帮这些年轻小姑娘。她是公司摇钱树，公司看在她名气大的份上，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那些被原主帮助过的姑娘都非常感激她，第一时间就分享了这个天大的好消息。原主真的是个很好的姑娘啊！江以嫣感慨着，一一回了句：祝你们接下来的路途一帆风顺，平安顺遂。前脚到公寓，后脚外卖也送来了。江以嫣慢悠悠的吃完饭，看了眼时间，打算晚上7点的时候开直播，给观众粉丝们一个惊喜。晚上7点，江以嫣准时打开了鲨鱼直播。居然偷偷直播，不是请假去处理私事了吗？骗人！罚你播10个小时，不够10小时不许下播。用户海上生灵砸出50个嘉年华，恭喜用户海上生灵成为主播天机关的守护者。在直播间砸的礼物金额大于20万后，就会成为该直播间的守护者。发出的弹幕比起普通弹幕更加金光灿灿，是有钱人的身份象征。我去，有毫无人性啊！嫣姐什么时候挑选有缘者？我已经做好准备了，我有预感今天必定能抽到我。放你的狗屁，我才是那个天选之子。江以嫣洗了个澡，身上穿着套印有兔子图案的粉色睡衣，这样粉嫩的颜色衬得她那张艳丽的脸似乎都清纯了几分。谢谢海上生灵的嘉年华，破费了。江以嫣懒洋洋地窝在沙发上，半眯着眼看弹幕，随意回复道：为了给你们直播加快速度，处理好了私事，你们还不满意？他尾音微微上扬，配合着这副半合眼的慵懒模样，勾得人心痒痒。满意满意满意。元，收起你无处安放的魅力，我鼻血快喷出来了。我怎么觉得自从嫣姐退出娱乐圈后，颜值越来越高了？嫣姐说的私事跟海腾有关吗？今天海腾娱乐上热搜了，说是林海生涉及了好几件凶杀案，还偷税漏税，应该是吧？海腾旗下的好几位艺人都在微博发文控诉海腾的那些骚操作了，什么霸王合同、天价违约费，怪不得我嫣姐之前黑粉那么多，全是公司的问题。用户鹤鸣酒高送出100个嘉年华，用户鹤鸣酒高成为主播天机关的守护者。鹤鸣酒高金色字体加粗，什么时候挑选有缘者？100个嘉年华砸下来，弹幕上和海腾有关的弹幕瞬间被清空，只剩下了满屏的特效，亮瞎观众们的狗眼。江以嫣眼眸弯了弯，谢谢鹤鸣酒高送出的100个嘉年华。既然榜一都开始了，那我们现在开始数5个数，你们准备好哦。5、4、3、2、1，开播到现在还不到10分钟，总共就收到了150个嘉年华。直播间的流量猛猛往上涨，
直接超过了颜值舞蹈区的那几个大主播。一些观众好奇进来，先是被江以嫣的颜值震惊，紧接着又开始好奇这个直播间是干啥的，顿时被粉丝逮住好一顿科普。大佬砸了那么多钱，没被抽到啊！果然，钱不是万能的。鹤鸣酒高，没申请，单纯想看。被选中的是一个乱码用户，几乎是刚一上麦，就听到女人无助哽咽的声音：“大师，我女儿不见了，求求你帮我找找女儿。我的女儿不见了，我找不到我的女儿了。”声音有些尖利，那是一个母亲失去了孩子发出的悲鸣。江以嫣闻言稍微坐直了身体，轻声安抚：“别激动，你先告诉我具体的情况。”女人哭得太激动，显然没办法好好说话了。这时旁边传来一道同样痛苦难过的男人的声音，哽咽着说：“我们囡囡今年8岁，上小学3年级，上周末带她回了趟老家，结果一转眼的功夫，她就不见了。我进屋拿她最喜欢喝的酸奶，进屋的时候她还在院子里看家里刚出生的小奶狗，但是我再出来，囡囡就不见了。”男人的声音里充满自责的意味。如果我不去拿酸奶，如果我牵着囡囡一起进屋，是不是就不会发生这种意外了？我跟妻子把村子翻了个底朝天，都没找到囡囡的身影。天啊，就在自家门口不见了，怕是被人贩子抱走了吧？我听这对夫妻俩哭得好心碎，特别是爸爸，我觉得爸爸都要自责死了。如果小姑娘真的出了意外，都不敢想象爸爸会多崩溃。天杀的人贩子，人贩子就该执行死刑，统统枪毙，害得多少人家破人亡啊！我本来也有个妹妹，结果3岁那年，我妹妹被人贩子偷走，一直到现在都没找回来。我爸妈因为这事儿天天吵架，前2年实在过不下去离婚了。老家没装监控，这种事情报警啊，找主播干啥？搞笑！你难道还真相信能算出来啊？这都是骗人的，假的！弹幕非常热闹。知道了。江以嫣微微颔首，麻烦将你们女儿的生辰八字私发给我，照片也行。很快江以嫣就收到了私信，生辰八字和照片都发过来了。看着照片和生辰八字，她好看的眉眼缓缓皱了起来，眼底流露出些许怜惜的情绪。大师，您能找到囡囡吗？男人颤抖着问。江以嫣沉默2秒。你们附近是不是有一户刘姓人家？前段时间跟你们家闹了点矛盾。男人想了想，好像是，他家孩子之前一直偷我家的鸡，被我妈骂了一顿，让警察去他家吧。江以嫣只说了这句话，男人却像是明白了什么，不死心地问：大师，我家囡囡她还好吗？江以嫣叹息一声，节哀，这小姑娘已经死了。第30章，她是来替你们挡灾的。不管是从生辰八字还是面相来看，这小姑娘都是早夭的命，活不过10岁，迟早会死，并且是改变不了的命格。话音落下，手机另一边静默片刻，随即爆发出一阵惊天动地的哭喊。女人沙哑的哭声在直播间里回荡，弹幕都比之前慢了许多。节哀，别太难过了，万一主播算的不准呢？好可惜，这小姑娘还没到10岁。什么意思？是那户姓刘的人家因为被男主人妈妈骂了，怀恨在心，所以把小女孩杀了。天啊，这是什么畜生，必须抓起来枪毙。江以嫣听着也有点不是滋味，想了想说，这样吧，你们夫妻俩把生辰八字发我，我再算一算。男人一听还以为女儿有活着的希望，忙不迭把生辰八字私发过来，就连女人的哭声也小了许多。咦？江以嫣拿着这对夫妻俩的八字一看，再跟小姑娘的对上，有些诧异的挑起眉，眼里浮现出点点笑容。不用难过，他说，囡囡和你们缘分很深，过段时间你可以带你妻子再去医院做个检查，最多应该不会超过半年。男人愣住，大师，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们女儿这一世是来替你俩挡灾的。江以嫣回答，具体我不便多说，你们只需要知道，你们缘分未尽，下一胎还是她。很神奇。江以嫣从3人的八字看出来，小姑娘似乎特别喜欢这对父母，她本不应该这么早出生，但由于看到父母命中有一场大劫难，便提前过来替他们挡灾了。真的吗？女人有些不敢置信。囡囡她还会回来，还会成为我的女儿。江以嫣嗯了声，小姑娘左眉正中心有颗红痣，这是她魂魄自带的印记，会跟随她生生世世存在。对，囡囡眉毛里是有一颗红痣。女人这下信了，又哭又笑，然后突然没了声音。大师，我得先送我妻子去医院，她晕倒了。男人声音有些慌乱，又送了几个飞机出来，不等回答便挂断了连麦。他刚打完电话报了警，现在又得打120把妻子送去医院，心里的情绪百感交集，差点也要跟着晕过去。但他好歹是个男人，硬生生抗住了，要把家里的事情处理好才行。江以嫣表示理解，大惊大喜的情绪波动下，确实很容易昏厥。我靠，听起来好玄幻啊！特意给父母挡灾，这小姑娘也太招人喜欢了吧？那一定是这对夫妻对她很好很好。要是我知道我爸妈有劫难，我肯定也会这么做。感觉这个直播间发生的事情越来越魔幻了，鬼都出现过，还有什么是不可能发生的？讲道理，我突然觉得被抽到的不应该叫有缘者，分明是倒霉蛋啊！盲生，
你发现了滑点。第一个倒霉蛋被绿，第二个倒霉蛋被室友下毒还见鬼，第三个倒霉蛋猫丢了，第四个倒霉蛋差点灭门，第五个倒霉蛋闺女没了。突然就觉得没被选中也挺好的，也不知道下一位倒霉蛋又会遇到什么倒霉事情。看到弹幕的江以嫣，什么倒霉蛋？别说的这么难听，明明就是幸运儿。看了眼时间，也不过才过去了不到1个小时而已，这是结束的最快的一次。见状，江以嫣便打算再抽一位倒霉蛋。啊，不是，有缘者。黎梦玲知道江以嫣直播的事情，毕竟上次找水军去直播间捣乱的就是他。吃过晚饭，收到开播提醒，他便第一时间进入了直播间。在看到有人砸了50个和100个嘉年华，算了下江以嫣能拿到的分成后，黎梦玲更是嫉妒的差点把牙给咬碎。他就是见不得江以嫣过好日子，而且冥冥之中有个声音告诉他，只有江以嫣日子过得不好，他的日子才能过得更好。所以在见到江以嫣的第一眼，黎梦玲还不知道她是黎东照和梁颖亲生女儿的情况下，就打定主意要针对她了。知道她是真千金，下手就更狠了。砸这么多钱，脑子有坑吧？黎梦玲恶狠狠地盯着直播画面里的江以嫣，骂骂咧咧，这明显就是剧本，是假的。这世上怎么可能有鬼啊怪啊的东西？江以嫣也根本不可能有这么大的本事，她要是这么厉害，就不会在娱乐圈混得那么惨了。江以嫣背后肯定有个团体，说是随机连麦，实际上肯定是连着自己人，然后对剧本走剧情。好了，下面我开始随机抽选下一个有缘者。听到这句话，黎梦玲手比脑子反应的还快，下意识点了申请连麦。几秒后，她发现自己居然出现在了连麦观众席上。黎梦玲，她傻眼了，不是应该跟自己人连麦吗？你好，想算什么？就在黎梦玲错愕之际，江以嫣那有些慵懒的声音从手机传来。黎梦玲反应过来，脑子里顿时浮现出一条计划，掐着嗓音凄凄哀哀地说：主播你好，是这样的，我有个哥哥今年25岁了，但因为小时候生了场病烧坏了脑子，你有办法治好他吗？江以嫣小拇指勾起耳边的一缕头发，绕了2圈，脸上浮现出一抹意味不明的笑。生辰八字或者照片发我先看看是什么情况。黎梦玲当然给不出生辰八字，他说的这个人就是黎东照打算送江以嫣去联姻的对方，顾家2少顾元义被高烧烧成了傻子。于是黎梦玲翻了翻照片，又随便瞎写了个生辰八字私发过去。你确定是这个八字？江以嫣挑眉，漫不经心地说着，面相和八字对不上呢。黎梦玲有些心虚，磕磕巴巴地解释，我记不太清，刚刚问了爸妈，他们没回我。这样啊。江以嫣拉长语调，看面相也行。江以嫣早就听出连麦的人是黎梦玲了，不知道对方想搞什么鬼，他干脆就先顺着他的话往下说。看了眼发来的照片，眉梢又挑了2下，也不知道黎梦玲从哪儿扒拉来的这么个人。他的3魂7魄只存在1魂2魄啊。第31章魂魄不齐，必死无疑。这回江以嫣沉默的时间比往常要久一些，他摩挲着下颚，眼神中带着考量，似乎在思考什么。看到江以嫣这模样，黎梦玲更加确信他之前的那些都是剧情，就是在装神弄鬼骗钱罢了。思及此，黎梦玲脸上笑容瞬间灿烂不少，正好借这个机会曝光江以嫣的真面目，让大伙儿都知道江以嫣是个什么样的人，让他彻底从自个儿眼前消失。他凭什么赚这么多钱？凭什么过上好日子？要不是那张脸直播画面中的女人不过穿条简单的浅色睡裙，那平平无奇看着不过几十来块钱的睡裙，被那张娇艳的脸衬托的像高定似的。黎梦玲眼底掠过一丝嫉妒和愤恨。主播，我哥是不是已经没救了？黎梦玲掐着嗓子问了一句，情绪低落。你怎么不说话了呀？是不行吗？我还以为主播能帮上我的忙呢，高烧烧坏了脑子，这种事情医生都帮不了，嫣姐又不是医生，怎么帮啊？就是，而且我觉得这女的说话怎么茶里茶气的，特别像我前任劈腿对象，听得我拳头梆梆硬。话也不是这么说的吧？主播公告上不是写着什么都能做到吗？看来这次的事情比较棘手，嫣姐已经快1分钟没说话了，之前几次几乎是看到了连麦者给的照片和八字就开口说话了，连一丝犹豫都没有。哼，我看主播分明是被难住了，是不是没连到自己原本的眼缘？我已经在直播间看了好几次了，主播嘴里说着看八字，却连命盘都不起，直接脱口而出，连思考的时间都没有。若是换作上了年纪的大师，我无话可说，毕竟年岁大的大师对此道已经了若指掌，不需要手写命盘，心里有数即可。反观这位姑娘年纪轻轻，怎么看也才20多岁的模样，若说你能做到这种地步，我是万万不会相信的。弹幕也发出的不同的声音，其中有个叫妙算子的用户噼里啪啦打出一堆字，看得人一愣一愣的。总结就是他笃定江以嫣不会算命，不过是有团队帮着炒作写剧本，之前的那些全是自导自演。他这么说，好多江以嫣的观众粉丝就不服气了。胡说什么啊，之前室友下毒的事情分明都上过热搜了，而且 X 大的人也证实有这件事了，怎么还有人说是剧本？人红是非多呗，
有些人眼红我们嫣姐的流量大，开始污蔑造谣了。我好心提醒你们一句，看到嫣姐身后墙壁上贴着的黄符了吗？在直播间犯下口业的人会得到报应哦。我倒觉得这位妙算子说的有点道理，只要有钱，什么事情做不到？而且这主播每次说的事情都忒玄乎，反正我不信。说实话我也不信，但我就来看个乐子，是真是假无所谓，看得高兴就行。直播间观众又开始争论起来。你说你哥是因为小时候发烧，烧坏了脑子对吗？江以嫣终于开口说话了，她有点累，往身后的沙发靠了靠。黎梦玲继续掐嗓子，是的呀，我父母带他去看了好多家医院都没用，现在愁得不行。我还有个问题，你跟他是什么关系？亲生兄妹？江以嫣没急着说，而是又反问了一句。黎梦玲理直气壮，对，他是我亲哥，我是他亲妹。江以嫣笑了，上扬的眼尾透露出些许魅惑的意味，声音轻飘飘的。可我从照片里这位先生的面相上看出，他有个哥哥，有个弟弟，但就是没有妹妹。不管是亲妹妹，亦或者是堂妹表妹，都没有。此话一出，黎梦玲因为心虚沉默了好一会儿，脑袋乱糟糟的，心想顾家好像却实生的都是儿子，江以嫣难不成真的会算命？等等，顾元义是顾氏集团的二公子，即便因为烧成傻子出现在人前的次数很少，但只要有点能耐的人应该都能查到这些消息啊。江以嫣刚刚没说话，说不定就是在等身后团队查信息呢。我确实不是他的亲妹妹，跟他之间也没有血缘关系，抱歉刚刚骗了你。黎梦玲绞尽脑汁想了个解释，只是我有个姐姐要嫁过去，他们家庭条件挺好的，如果能帮忙解决这事儿，我姐姐嫁过去之后家庭地位应该会更稳定些。反正不管怎么说，都把自己塑造成一个真善美，一心为别人考虑的人设上。江以嫣轻笑，那你姐姐真幸运，有你这么个好妹妹。黎梦玲呵呵，她总觉得江以嫣说这话的语气有点奇怪，好像在阴阳她，但没证据。既然如此，那我接下来说的你可要听好了。江以嫣表情陡然严肃了起来，一字一顿道，她不是被高烧烧坏了脑子，而是魂魄不齐。寻常人拥有3魂7魄，而她体内只剩下了1魂2魄，看她的状态，魂魄不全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了。如若不能在30岁之前找回缺失的魂魄，她必死无疑，甚至死后还会因为魂魄不全无法投胎，只能在阴间游荡，直至魂飞魄散。而且她魂魄不齐还是人为导致的，如果不是因为魂魄不全，依照此人的面相来看，他的成就必不会低。可惜现在却成了众人口中的傻子。黎梦玲吓了一跳，必死无疑？真的吗？江以嫣嗯了声，唯一的办法就是找回缺失的魂魄，不过魂魄丢失那么久，找回来的难度很大。呵呵，露馅了吧？一个人若是从5岁起就魂魄不全，绝无活到25岁的可能。先把基础的知识学会了再来骗人吧。我劝你最好别再直播了，否则我会向玄学官方举报你。小姑娘，你还年轻，知错就改善莫大焉，别因为一点钱财葬送自己的前途啊！叫妙算子的用户一直在直播间上蹿下跳的发弹幕。江以嫣瞥道，总算愿意回他了，该好好学习知识的是你，半瓶子晃悠的能力就别来训人了。我撤草会母。某个房间里，穿着青色道袍的男人猛地站起身，瞪大眼睛瞪着手机屏幕，气得头发丝儿都要竖起来了。在他旁边还坐着个年纪看上去稍微大点的男人，没穿道袍，只穿了套简单的休闲服，留长的头发用木簪在头顶盘了个道士头，喝着茶一副世外高人的模样。看着旁边惊呼出声的年轻男人，他淡定道，吵什么，成天一惊一乍的，都多大了，能不能稳重点？师兄，不是我不想稳重。墙上脸都气红了，最近我刷到一个直播间，一个姑娘说是可以算命看相捉鬼看风水，总之就是啥都能干。之前也解决了几件事情，但她算命都不起盘，她才多大，就算是咱师叔给人看八字也得算个2分钟吧。我觉得她就是骗人的，身后肯定有团队，之前的全是剧本，就是为了骗人钱。而且她刚刚居然还说5岁就丢了2魂4魄的人能活到25岁，这不扯淡吗？我让她好好学学基础知识，就算骗人也得稍微下点功夫吧。你猜她说什么？她说我才应该去好好学知识，还说我半瓶子晃悠的能力没资格教训她。行上都快气炸了。她接触玄学已有6年时间，师傅都还经常夸她在这方面颇有天赋呢，这有什么好生气的？邹九表情依旧淡定，实在生气就去向玄学官方部门举报便可。修身养性，修身养性，你都养到哪里去了？行上撇嘴嘟囔，我就是气不过，好好一姑娘干啥不好，非得打着玄学旗号招摇撞骗，我这就去准备举报材料。上面的人并不制止玄学发展，但若是有人借此敛财骗人，也是会出手清理的。之前便送了好几个骗子进局子。在哪里直播？叫什么？我也去看看。邹九从口袋里摸出手机。行上回道，鲨鱼直播叫什么天机关，反正挺漂亮一姑娘，就是品行太差了。邹九下载了鲨鱼直播，搜索天机关，很快便搜到了，点进直播间一看，镜头画面里的年轻姑娘模样确实极好看。
三魂七魄，三魂为天魂、地魂、人魂，七魄为喜、怒、哀、惧、爱、恶、欲。正常情况下，魂魄不全者的确难以久活，但这位先生比较特殊，他出生于慈善家庭，祖上出过大能者，功德能够庇护子孙，才让他平安活到25岁，但这已经是极限了。清冷带了几分慵懒的声音钻进耳朵里，邹九元本漫不经心的表情突然有了变化，他怎么觉得这姑娘不像是行上说的那样，连基础知识都不懂，反而懂得不少啊。第32章，恶魔在人间。因为那个叫妙算子的观众在直播间打岔的缘故，其他观众也对三魂七魄的缺失起了好奇心，纷纷发出询问。江以嫣便简单跟他们解释了一下，又道：魂魄缺失者的症状便是反应迟钝、情绪迟钝，看上去呆呆傻傻。遇到身边有人魂魄缺失，要第一时间从家里舀一碗米到对方丢失魂魄亦或者经常去的地方，一边呼喊他的名字，一边往地上撒米。地上的米泛黑了，证明缺失的魂魄正跟在你身后，你得将他带回去，把碗放在床头敲3声，唤他的名字，让他回魂。当然还有其他几种法子，不过江以嫣懒得一一举例出来。说完这几句话之后，便把话题引回到黎梦玲身上。他也并不知道刚刚背对了一句的妙算子，此刻正生气的准备举报他呢。这问题在线上解决不了。江以嫣挑着眉道：想要解决，得把人带过来，我根据他目前的实际情况决定解决方案。你要不现在去问问你姐姐。黎梦玲本就是随便找的借口，支支吾吾了片刻，本来想糊弄过去，不过想起方才江以嫣说30岁必死无疑的话，脑子里浮现出一个好点子。好啊，方便加下联系方式吗？江以嫣回答得很爽快，可以。说完私发给了黎梦玲微信号。黎梦玲拿到微信号飞快就下麦了，用小号加上江以嫣给的账号添加好友。过几天顾氏正好要举办一次晚宴，到时候他想办法把江以嫣骗过去。刚刚那些话，江以嫣要是在顾家人面前再说一次，肯定会被顾家人恨上。顾家不仅在临江拥有很高的地位，在全国也能排得上名号，得罪了顾氏，江以嫣的日子肯定不会好过。黎梦玲越想越兴奋，仿佛已经看到江以嫣跌落谷底的场景了，畅快地笑出了声。江以嫣瞥了眼时间，马上到10点，她换了个更舒服的姿势窝在沙发里。今天就到这儿吧，不抽了，以后每天最多看5位有缘者。这么少啊？才5个？你知道直播间多少人吗？直播50万人呢，这就不抽了？不要吗？人家还想看，昨天请假没直播，今天白天也没直播，难道不应该补上吗？观众粉丝见江以嫣打算下播，顿时急了，弹幕有撒娇的，有哀嚎的，有发疯的。江以嫣见状有些哭笑不得，想了想说：那再播会儿就不连麦了，随便聊聊。你们想聊什么？想听听娱乐圈的八卦。嫣姐，你之前混娱乐圈，是不是知道很多八卦？嫣姐，你这本事跟谁学的？这么厉害，干啥要去混娱乐圈？这个圈子多乱啊！我就想问，收徒吗？我也想学这个，感觉挺有意思的。混娱乐圈是当时年轻，没有混社会的经验，被画了几个大饼。江以嫣慢悠悠地回答弹幕的问题，本事自然是跟我师傅学的，具体的保密。收徒？现在不收，以后看情况吧。江以嫣说到这里的时候，思绪有点飘远。天机关是上辈子他所在的道观，在那个世界的地位非常之高，人很多，挂名弟子大概有上万个，但正统亲传弟子加起来还不过100。想成为正统弟子，需要经过严苛考验才行。收徒可以考虑一下，师父、师叔、师伯，还有师姐、师兄、师弟、师妹们都非常照顾他，他可以在这个世界也建立一个天机关，然后将其发扬光大，也算回报他们的照顾了。不过这种事情急不得，要徐徐图之。娱乐圈的八卦那确实挺多的，不过我对这些事情没什么兴趣，听完就忘了。江以嫣说着，想到之前恋综里的那几个混账东西，补充了一句：理智追星。谁知道表面光鲜亮丽人人称赞的人，背地里是什么东西呢？我去，你们看集成最新报道的新闻，像不像刚刚连麦那对夫妻的情况？我的天，我都看傻了。什么？这么快就出结果了吗？警察叔叔果然给力啊，我也去瞅瞅。卧槽，我刚看完，冷汗都冒出来了。现在的未成年也太可怕了吧。看到弹幕，江以嫣顺手拿起旁边的平板也去看了眼。集成微博官方号发了一则新闻，新闻的大致内容便是前2天的女童消失案件已经破了，很不幸女童离开了人世，而杀人者居然是一个不过13岁的男孩。就因为2家人闹了点矛盾，他气不过，便对一个还不满10岁的小女孩痛下杀手。内容其实写得很模糊，但评论区却看得人心惊胆跳。根据知情者说，女孩尸体被挖出来的时候，身上没有一块好肉，致命伤口在后脑勺，被人用钝器多次击打，脑袋都瘪进去了。最可怕的是，犯罪凶手居然是个未成年的男孩，杀人原因只是因为一点口角纠纷。看到的人无一不被吓到，真是地狱空荡荡，恶魔在人间。江以嫣看完也跟着蹙了蹙眉，
虽然他算到女童的死跟这家人有关系，却没算出杀人的居然也是个孩子。根据现有律法，未成年凶手也只会在管教所待几年而已，出来后又是一条好汉。这分明是虐杀，小时候就这样残暴，不敢想象等这孩子长大之后会有多可怕。杀人就应该偿命才对，不能因为是未成年就放他一马。他还是个孩子，所以我建议凌迟。楼上的，我差点就把40米的大刀抽出来了。这样的人确实应该受到严厉惩罚。江以烟蹙起的眉眼间充斥着厌恶之色，他丢下这句话便转移了话题。今天就播到这里，明天再见。说完直接挂断直播，找到之前那对夫妻的消息对话框，发了条消息过去，凶手照片有的话发我，加我微信。杀人就算不偿命，也得付出等同的代价。帮人帮到底，送佛送到西。江以烟打算帮这对夫妻出口恶气，对方并没有回复，估计这会儿正忙着。江以烟也不介意，正准备退出直播软件，又看到一条后台私信跳到最顶上，头像是太极图，昵称叫99归一。江以烟感觉他可能是个同行，因此破天荒的点开对话框，看了眼对方发来的消息。99归一，你已经沾染上些许因果报应了，别再继续插手下去，否则会出事。江以烟知道他说的是小女孩这事，确实如果介入太深，沾染太多的因果关系，容易出事。但那是一般人，江以烟可不一般。对方好歹是善意的提醒，他礼貌的回了谢谢2字，其他的话没说，也莫等回复，退出了软件。第33章，你丫真抠啊！直播一关，房间归于平静。江以烟毫无形象的往后一瘫，懒洋洋的切换到微信，看到了黎梦玲的好友申请，轻轻笑了一声，眼底透着冷意。他还没想好怎么教训这家伙呢，对方倒是主动凑上来了，看来今天那几个巴掌打的还是不够疼。黎梦玲迫不及待地发来消息，下周5他们家会举办一场晚宴，到时候我把请帖寄给你，你自己过来可以吧？字里行间都透露出迫切的意味。江以烟顾作为男的啊了声，问这种宴会得穿上档次的衣服才行吧？他没有。黎梦玲，没有就买呗，难不成还指望他给钱去买啊？刚这么想，就看到江以烟回了句要不还是算了，怪麻烦的。黎梦玲表情扭曲了一瞬，憋着心里的火转了1万过去。江以烟1万能买到好衣服，Y 家新出的当季新品，一件上衣就得4万9呢，你也配买 Y 家新品？掉钱眼里去了，贱女人！黎梦玲看到这句话，当场破口大骂，她哪里舍得给江以烟这么多钱啊？算了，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黎梦玲这么安慰自己，又给江以烟赚了10万块钱过去。转钱的时候心都在滴血，那可是她的零花钱啊！叮咚，江以烟从冰箱里拿了瓶芒果味的酸奶，听到茶几上的手机传来震动，瞥了一眼，顺手关上冰箱门走过来看一眼。L 向你转账10万元，才10万，黎梦玲真抠门啊！江以烟轻咬着吸管，点击收账。下周5，记住了，你一定要来啊！江以烟随手回了个好，然后就懒得再看黎梦玲发的消息了，抱着一堆零食坐在沙发上，打开电视投屏追剧，一边吃零食一边喝酸奶一边看剧，这样的日子实在太舒服了。也难怪上辈子从师兄师姐到师弟师妹，每个下了山的都不想回来，山下的日子也太快乐了。滴滴滴，手机又震动，不过这次发消息的是董海玲。对于第一个出手阔绰的客户，江以烟还是比较有耐心的，拿起手机看了眼他发来的消息。这会儿已经晚上11点左右了。董海玲发了个将近2分钟的视频，江以烟往嘴里塞了片薯片，修长白皙的手指点开视频，入眼看到的是一片黑暗，房间里没开灯，只能听到男人惊恐的喘息声。下一秒，床上猛地坐起道身影，紧接着灯打开，脸色苍白满头冷汗的郑浩出现在画面当中。比起之前看到的样子，视频里的郑浩明显沧桑许多，眼下青黑一片，眼袋都快比眼睛大了。董海玲也从床上直起身，老公又做噩梦了。他这关切的模样怎么看都不像是会折磨郑浩到生不如死的样子。我梦到他了，我梦到他了。郑浩情绪非常激动，眼睛瞪大，眼球里满是红血色。他过来了，他来找我了。董海玲一头雾水，什么？谁来找你了？郑浩用被子将自己裹住，只露出一双眼睛在外面，眼珠子滴溜溜转着，警惕地看向卧室门口。他来了，他过来了。视频拍摄的地方离得有些远，江以烟听不清郑浩说的话，但董海玲应该听见了，脸色微微发生变化。2分钟时长戛然而止。董海玲还是小瞧这狗东西了，我还以为他那个初恋是意外车祸去世的，结果现在看来好像不是，我得继续查一查。董海玲，等查清楚了，我就想办法跟他离婚，送他进局子，实在受不了继续跟这种人待在一块儿了。江以烟，注意安全，当心狗急跳墙。江以烟提醒了一句，见董海玲应下，便又把手机扔在旁边继续看剧。然而视线落在屏幕上还没2分钟呢，手机铃声又响了起来。江以烟原本不想接，但看到来电显示备注是张妈妈，吃零食的嘴一顿，立马拿起手机接电话。喂，张妈妈，
江以嫣学着原主的语气说话。张妈妈是原主待的那家福利院的院长，其实也不能说是福利院，是张妈妈自己的小院子。张妈妈很早就失去了丈夫和孩子，某次意外捡到个婴儿便带回来养，之后捡到的孩子越来越多，她干脆就把自家小院子改了改，专门收养那些没有爸妈的小孩。原主就是在这里长大的。虽然日子过得很紧凑，全靠社会上的好心人资助，但张妈妈对他们特别好。小院里的孩子也很懂事，大的会主动带小的，像原主这样长大工作了的基本都会每个月打钱回去。原主是打钱最多的，毕竟明星确实很赚钱，即便大头全被公司给扣下了。江姐姐，我是小汤圆。电话那头传来的并不是张妈妈的声音，而是一道有些稚嫩的女声带着焦急无措。张妈妈住院了，医生说要动手术，要好多钱，张妈妈不愿意做手术，谁都劝不住，刚刚又晕倒了。江以嫣闻言眉头皱起，什么时候的事？怎么现在才跟我说？上个月。小姑娘估计是被吓得不轻，哭得可难过了。张妈妈不让说，她说姐姐赚钱不容易，以后还有自己的家庭，不能一直问姐姐给钱，会拖累姐姐。张妈妈真的很善良。江以嫣叹了口气，起身准备出门。张妈妈在哪家医院？我现在过去。在第一人民医院。小姑娘抽泣着回，行，我马上过去。江以嫣安抚了小姑娘两句，随手拿起挂在衣架上的外套，换鞋出门打车。她琢磨着什么时候得空了就去考个驾照买辆车，不然每次出门打车怪麻烦的。到医院的时候已经将近凌晨1点了。江以嫣找到小汤圆发的病房号，到的时候张妈妈还昏迷着没醒，身上插着不少仪器管子。病床旁边坐着个大概14、15岁的小姑娘，穿着一身洗得发白的不太合身的衣服，脸蛋因为营养不良有些蜡黄，整个人瘦得像竹竿。听到有动静，小姑娘猛地扭头看过来，对上江以嫣的视线后，眼睛瞬间亮了，小声喊了句：江姐姐。出来说话。江以嫣招招手，两人来到走廊。小汤圆说张妈妈脑袋里长了个肿瘤，医生说要动刀，但手术费需要几10万就算了，还因为张妈妈上了年纪的缘故，后续或许会出现其他问题，失败的概率也高一点。我知道了。江以嫣微微颔首，手术一定要做，明天我去交手术费，张妈妈这边也由我来说。你待会儿睡一觉，等天亮我送你回学校，好好学习，其他事情不用你操心。江以嫣摸了摸小姑娘的脑袋，姐姐你不用上班拍戏吗？院里的孩子都知道江以嫣是明星，经常拍戏很忙的。江以嫣笑了笑，我换工作了，现在很轻松，你先去睡会儿，张妈妈我来守着就行。小汤圆确实也困了，乖巧的点点头。第34章涉及玄学诈骗。江以嫣跟着小汤圆一块重新回病房，她看向躺在病床上的身影。张妈妈今年已经50多岁了，因为一直操心劳累的缘故，看起来要比实际年纪还大些，脸上全是皱纹，头发都全白了。张妈妈的周身也洋溢着不少功德金光，虽然比起之前见到的那个男人少很多，但对普通人而言，这些功德金光足以保证他接下来的几辈子平安幸福。对于这样善良且无私的人，江以嫣是打心底尊重的。身上功德金光这么多，就算不想投胎，也能在地府谋个职位了。江以嫣坐在椅子上，瞧着小汤圆躺在陪护椅上，没一会儿就睡着了，摸出口袋里的手机玩起消消乐。一直到天亮，张妈妈都没醒，江以嫣先将小汤圆送回学校，然后找到负责张妈妈的医生聊手术方案，敲定之后麻溜交钱。回到病房，正好瞧见张妈妈睁开眼睛，醒了，想要起来。您躺着，我来。江以嫣上前将床摇高，对上张妈妈慈祥的眼睛笑了笑。发生这么大的事情，您也不跟我说一声，手术费我交了，不过还需要住院观察几天才能动手术。手术费那么贵？张妈妈眼睛都瞪大了，咱不做这个手术太贵了，那么多钱，我有钱。江以嫣打断了张妈妈的话，您要是出了事，院里的孩子怎么办？他们还小，其他福利院谁知道安不安全？张妈妈不说话了。江以嫣其实话也不多，坐在旁边有一搭没一搭的跟张妈妈聊天，大部分都是张妈妈在说院里的小孩，说已经长大成人毕业的，还夸江以嫣说她是打钱回来最多的人，院里孩子们的生活质量都好了很多。说着说着，江以嫣就看到好几缕功德金光从张妈妈身上飘出来，钻进了她的身体里。张妈妈是真心感激江以嫣的，所以身上的功德金光自动飘进了江以嫣体内。这几缕功德金光可比她直播获得的多多了。江以嫣不由得想起之前在酒店餐厅遇到的那个浑身功德金光的男人，如果对方愿意分点功德金光给她，她都不敢想象自己将会成为一位多么开朗阳光的女孩。只需要1/3，她身上的顽疾估计就能好个七七八八。江以嫣馋死了，但两人加了好友，到现在都没说过一句话。江以嫣也找不到聊天的切入口，只能先放着，打算之后再找机会攀个关系什么的。如果能帮上他的忙就更好了，就能心安理得问他要点功德金光了。江以嫣收回跑远的思绪，才发觉张妈妈不知道何时睡着了。她又花钱请了个护工帮忙照顾张妈妈，接着打车回张妈妈的小院，看了眼院里的孩子们，
现在院子里大概有20来个孩子，其中大部分都在10岁以上，不需要太操心。还有几个2、3岁的和6、7岁的，其中一个2岁的小家伙心脏有问题，一个6岁的小姑娘长着兔唇，大概就是因为这些原因才被父母抛弃的。而女孩子的人数也比男孩更多，男孩子基本都带点毛病，女孩子除了兔唇姑娘外，其他的身体都很健康。这会儿年纪大点的都去学校上课了，留在小院里的都是连幼儿园都去不了的。小院除了张妈妈外，还有2个帮手，都是无家无归的可怜老太太。江以嫣不仅自己来，身后还跟着2个装满了东西的货车。她靠帮人解决事情赚的钱都沾染了因果，这些钱不能全留在手中，得拿一些去做善事，将因果消掉。捐出去也是做好事，给小院的孩子们置办东西也是做好事。江以嫣干脆就用在这上面了。柴米油盐酱醋茶，还是新衣服、新鞋子、新书包等等，衣食全部囊括。她没在小院待太久，大概上午11点左右便回到公寓，随便吃了点东西，开始补觉。一晚上没睡，哪怕现在精神还不错，也得睡会儿。江以嫣这边手机静音酣然入睡，微博上边就炸开了锅。即便没开播，她的粉丝也会习惯性的进直播间挂着，因为在直播间挂的时间足够长，粉丝牌等级就会上涨。而今天，当粉丝们熟练的点进直播间打算挂机时，却发现直播间被封了，屏幕中间挂着好大一个黄牌提示，该主播涉嫌玄学诈骗，官方正在调查中，调查期间暂停直播。观众粉丝，哈，玄学诈骗，意思是之前的那些都是假的，全是剧本。很多粉丝都不愿意相信，毕竟可是有好几件事情都上了热搜的，真要是骗子，怎么可能做到？哈，我就说江以嫣是骗子吧，他要是真这么厉害，就不会在娱乐圈混到人人喊打的地步了，肯定是团队剧本啊！我一早就发现了，之前在直播间提了2句，被江以嫣粉丝追着骂，真好笑。只有江以嫣的傻逼粉丝才会相信这是真的，一点脑子都没有，回炉重造算了。恶评很快席卷而来，江以嫣的观众粉丝们一开始也有点懵逼，反应过来后立刻跟恶评吵起来了。不是吧不是吧，通告上都说了官方在调查，结果还没出来呢，某些狗东西叫这么欢，是看不懂人话吗？服了，只是涉嫌而已，肯定是有人看不惯我们嫣姐，去举报了，举报的人不得好死。盲猜是娱乐圈来的那群黑粉，真傻逼，嫣姐都退圈了，还死咬着不放。也有可能是投降吧，看嫣姐赚钱，流量高眼红了，或者就是嫉妒咱们嫣姐的能力高。这个世界并没有什么封建迷信的说法，不过玄学普及的也不多，毕竟这种事情确实很容易影响到普通百姓的生活，所以一直没去宣传过。玄学官方部门一直都存在，只是存在感不强，偶尔会出面逮捕一些靠这种手段招摇撞骗的骗子。行上看着直播间的公告微微一笑，有种深藏功与名的得意感，结果扭头看到微博上的评论，直接就傻眼了。我嫉妒他的流量，我眼红一个骗子的能力。行上看到微博底下的评论，差点没被气死。他明明就是在为民除害，防止更多的人上当受骗，怎么还有人骂他呢？行上委屈极了，龇牙咧嘴的去找师兄诉苦。你说你去跟官方部门举报了？邹九正盘腿打坐呢，闻言瞬间就睁开眼睛，看向面前一脸气愤模样的师弟。行上点头，是啊，我不能容忍这种基础知识都不懂的家伙打着玄学的名义招摇撞骗，这是丢我们玄学圈的脸。邹九无语了，你做事能不能别这么冲动？我也去看了，人家不是骗子，他懂的东西挺多的。那又怎么样？行上理直气壮，他要是真的懂，就更不用怕了，官方部门又不会为难他。看着师弟脸上傲娇的表情，邹九不由得摇摇头，就行上这样的狗脾气，迟早会踢到铁板。随他去吧，踢到铁板被教育一顿也好，说不定就能改掉现在这脾气了。第35章自证清白。江以嫣这一觉直接睡到晚上7、8点才醒。窗外的天色早已暗下，绚烂多彩的灯光透过玻璃窗照射进来，让昏暗的房间里多了点亮光。他闭着眼缓了缓，然后才慢慢起身开灯，摸起放在床头柜上的手机一看，发现手机上显示了几十通的未接来电，连微信都是一堆消息。怎么个事儿？江以嫣微微扬起眉梢，先点开微信看了眼，发来消息的是鲨鱼公司负责人，还有董海玲，连黎梦玲都发来了2条消息。鲨鱼公司，江小姐，您是不是惹到了什么人？今天上头来人，指名道姓要暂停您的直播。鲨鱼公司，打听了一下，有人投诉你打着玄学的旗号招摇撞骗，这事儿也不难解决，只需要您到官方部门证明自己没有骗人就好。鲨鱼公司，我觉得这事还是得尽快处理。微博上的热搜公司出手压下来了，不过这种事情压得越狠反弹得越狠，您最好快些处理。江以嫣看完鲨鱼公司负责人发来的消息，神情没有变化，又点开其他几个人的看了眼，基本上都是为这件事情而来的。江以嫣登录鲨鱼直播后台看了眼，果然看到他直播间的黄色提示，直播间还有很多人在，弹幕满天飞，粉丝跟黑粉正在大喷特喷，没开播的热度比很多开播的主播都高得多。
最近的事情还挺多。江以嫣坐在床边思考片刻。先去医院看看张妈妈，然后再去处理直播间的事情。她有真本事，行得正坐得端，压根儿不担心直播被暂时停封。洗漱完出门去了趟第一人民医院。张妈妈的手术方案已经准备好了，只等她将身体稍微调理好些，就可以准备做手术。张妈妈有功德金光庇护，手术成功的几率非常大。陪着张妈妈聊了会儿天，江以嫣才慢悠悠地离开医院，打车到最近的一条小吃街去吃饭。滴滴滴，手机铃声响起。江以嫣一手端着臭豆腐，另一只手从口袋里摸出手机，随手接通了电话。喂，她的声音本就好听，此刻带着几分慵懒随性的味道，听着更是舒服极了。你好，请问是江以嫣江小姐吗？电话另一头的人沉默了2秒，紧接着传出一道温润的男声。江以嫣嗯了声，是我。小吃街的人很多，周遭也就比较吵闹，在这样吵闹的环境下，她的声音犹如一汪清泉。这边是玄学官方部门，有人投诉你借玄学名义骗人钱，请问你现在有空吗？有空的话来一趟临江分部。男人态度挺好的。行啊，地址给我。江以嫣歪着脑袋，把手机夹在耳朵和肩膀中间，空出手往嘴里塞臭豆腐，辛辣的味道在口腔里蔓延。好吃。他眼眸微微眯起，脸上带着幸福的情绪，口齿不清地补充了一句，调查清楚，证明我的清白之后，投诉我的人会来跟我道歉吗？男人有些为难。江以嫣笑了笑，怎么可以随便污蔑人没有处罚？他的笑声很轻，但电话另一端的男人却莫名嗅到一股有些危险的气息。当然有。男人正色道，若是对方误会了您，自然是要道歉的，这点请放心。江以嫣嗯了声，行，地址告诉我，顺便让投诉我的人也过去等着道歉。对方报了个地址，江以嫣记下，挂断电话后却没急着过去，而是继续悠哉悠哉地逛小吃街。但凡看到什么看起来很好吃的东西，都会过去买一份尝尝。最后摸着吃饱喝足的小肚子，手里握着杯奶茶，打车前往玄学官方在临江市的分部。临江市玄学分部，玄学官方部门的全称叫做特殊安全有关部门，基本上每个城市都有分部。别看这个部门存在感不强，但忙是真的很忙，毕竟打着玄学旗号骗钱的骗子可不少。他们不仅要处理玄学诈骗，还得处理一些其他特殊的刑事案件，所以这个部门里的员工基本上都是有点东西在身上的，各种宗教派系的都有。光是道教就有很多分派了，比如正一派、上清派、太一教等等，可谓是盘根错节，关系复杂得很。魏新安刚挂断电话，旁边就有人凑过来问他怎么说，地址已经给他了，应该晚点会来。魏新安笑了笑，语气温和的回答。对方脸上的表情有点兴奋，撞了撞魏新安的肩膀，哎，你觉得那个江以嫣是骗子不？我之前看过他的直播，感觉好像有点东西，但他说的那些太详细了，怎么可能算得这么详细？他们这一行学问很深，算命看面相什么的，只能看个大概，算不到那么准。譬如家里条件大致如何，哪个时间段可能会生病出意外，大概在哪个时间段结婚等等，不像江以嫣算得如此精准。他们说的，你大概多少岁到多少岁财运比较好。江以嫣说的，你这一年必定能赚钱，哪有这么果断的？魏新安无奈，等他到不就知道了吗？这不是太好奇了吗？也不知道他什么时候能到。江以嫣到达分部地址时，已经是晚上9点半了。临江玄学分部的位置靠近郊区，周围环境清幽，人迹罕至，连房子都没几栋。最后，车子在一栋自建小洋房外停下，司机看了眼面前的小洋房，又看看坐在后面的江以嫣，问道：小姑娘，这是你家？江以嫣摇摇头，不是，这么远的地方，你当心被骗啊。司机闻言劝了一句，我会注意的，谢谢。江以嫣笑了笑，握着奶茶付了车费，打开车门往外走。司机见劝不动，摇头晃脑，唉声叹气的驱车离开。江以嫣望着面前的自建3层小洋房，今晚还没出月亮，四周无比黑暗，唯有这一栋建筑散发着幽幽亮光，夜风吹来，带起丝丝凉意，以及十分明显的阴冷气息。江以嫣狠狠喝了口奶茶，喝上来好几颗 Q 弹圆润的珍珠，往前走着。小洋房明明就在眼前，可无论江以嫣往前走多久，她和洋房之间的距离似乎并没有变化，她无法靠近小洋房。这就开始考验我了吗？江以嫣停下脚步，脸上浮现出细微的笑，有点意思。不过用这种小儿科阵法来考验我，未免也太看不起我了。江以嫣轻轻笑着，咬着吸管继续往前走，但她这回走的步伐跟刚刚有很大区别，每个步子之间的间距一模一样，连落脚点都很不一样。很快，她的身影突然消失在洋房面前。洋房外的监控转了一圈，小红点微微闪烁。第36章，所以我的道歉在哪里？小洋房3层某个房间，好几个人围在一台电脑面前，电脑屏幕上的画面是洋房外面的景象。他们通过监控看洋房外的画面，先是看到江以嫣从出租车下来，手里拿着奶茶往前走，大概是走了2、3步，察觉到了不对劲，停下脚步，抬头望向小洋房。大概沉默了几秒钟，
他又开始往前走了。这是发现我们设置的阵法了，反应挺快的嘛，这么快就发现问题了。看起来应该是有点东西在身上，正七嘴八舌地讨论着。再一看屏幕，却发现江以烟的身影不见了。人呢？有人惊呼出声。几人一看，屏幕里确实没有江以烟了。倒回去看看。鼠标拖着进度条往后一拉，他们看到江以烟往前走了2步，随后便消失了，从他们眼前消失。围在电脑面前的几人见状，直接就傻眼了。穿着改良版白色道袍的寸头男懵逼地摸摸后脑勺，我就布置了一个障眼阵，没搞其他东西啊。一个障眼阵就够了，那阵法挺难的，我学了大半年才学会的呢。是不是你们谁多加了什么东西？其他几人猛摇头，不是我啊，我没有，我也没弄啥啊。大家都是一脸无辜，互相对视2眼，面面相觑。那么人为什么突然消失了？人是他们叫过来的，结果在屋外消失，这要是传出去肯定会有影响。于是房间里的几个人准备出去看看。刚推开门，洋房里的灯光却猛地熄灭，陷入一片黑暗。怎么回事？停电了？去看看是不是跳闸了。他们没多想，毕竟之前电闸也跳闸过。从身上摸出手机，打开手电筒模式往前走。江以烟双手环胸，站在3楼楼梯口，看着走廊里打着手电筒快步走过来的几个人。灯光从他身上扫过，但那几个人却像是看不见他一样，径直从面前走过。江以烟微微一笑，手里捏着的小石子往前看似随意的扔出去。小石子在地上咕噜噜滚了2圈，最后停在属于他的位置上。在他面前玩阵法，跟关公面前耍大刀没有区别。先让他们见识见识什么叫做真正的阵法。江以烟进别墅的步伐可不是乱走的，遵循5行8卦的阵法，顺利隐藏自己的身形，潜入别墅。进来前，他还在洋房小院里随手捡了好几块石子。来到3楼，趁着房间里的人没注意，将石子摆放在走廊上。只要房里的人一出来，就会立刻进入阵法之中。其实小洋房并没有停电，只不过是他们被阵法蒙蔽了双眼罢了。江以烟补上最后一颗石头，阵法彻底完成。待在走廊里的几个人像是喝了假酒似的，突然就开始摇摇晃晃起来，脸上泛着红晕，或激动，或嗷嗷大哭，或哈哈大笑，跟发癫一样。江以烟就静静站在楼梯口，慢悠悠地摸出手机，将眼前的画面用手机录下来。你们在做什么？正在打坐的魏新安听到动静，从2楼房间走出，探头往上一看，对上一双艳丽妩媚的眼眸。魏新安顿时愣住，心想哪来的姑娘？不过他很快反应过来，试探地说了句江小姐。江以烟嗯了声，懒洋洋地回了句你好啊。你好，我是魏新安，方才打电话跟你沟通的那位。魏新安往上走了2步，正想问他是什么时候到的，然后就看到在走廊里发疯的几位同事。魏新安？魏新安脑袋有些木，他们这是喝多了？也没闻到有酒味啊。没事，不用担心。江以烟喝了2口奶茶，摆摆手示意魏新安别担心，他们只是踏进了我布置的阵法而已，不会受伤，最多也就是社死罢了。江以烟看着手机里的视频，眼里闪过些许狡黠的暗芒。虽说他理解官方的行为，但这不代表他一定要和平接受，总得付出点什么不是？魏新安一听，也不知道是该松口气还是提口气，能够无声无息破掉洋房外的阵法，进入房间还布置阵法困住其他人，这就代表江以烟是有实力的。也就是说，江以烟不存在玄学诈骗，那投诉的行上可能就有事儿了。毕竟江小姐在电话里说过，需要投诉者道歉。魏新安和行上有点交情，了解后者的脾气性格，认为他不大可能过来道歉。行上的来头还不小，他师父是神霄派大长老，地位不低，几个师兄也挺厉害，最主要的是这一派特别护犊子。头疼，这种事情为什么要他来处理啊？魏新安脑子里闪过很多想法，脸上的表情却没有变化，只是温和询问江以烟能不能撤掉阵法。行。江以烟很好说话，反正他的目的已经达到了，随手捡起脚下的石子儿，阵法立即破除。魏新安笑了笑，江小姐，不如我们移步去会客室聊聊。江以烟慢吞吞的点头，跟在魏新安身后下楼到1楼的会客室。没了阵法，3楼走廊的几个人也慢慢清醒过来，惊疑不定的互相对视着。江小姐，喜欢喝什么茶？魏新安温和的问。他模样长得极为端正，一看就是老实人的那种。江以烟晃了晃手里超大杯奶茶，不用，我喝奶茶。好的。魏新安便给自己倒了杯茶，坐在江以烟对面，试探着问，不知道江小姐师承何人？接到投诉后，他们第一时间调查了江以烟，却没发现她究竟是跟谁学的本事。抱歉，是我不能告知，我师父是隐士。江以烟淡定地回道。魏新安一脸恍然，怪不得查不到，原来江以烟师父是隐士。一些有能力的大佬不愿意入世，喜欢隐居在各种深山老林里，被称之为隐士。除非遇到天下大乱，否则他们基本不会出山。原来如此。魏新安夸赞道，江小姐的阵法造诣如此之高，想必前辈也非常厉害。江以烟并没有被对方的彩虹屁唬住，喝了2口奶茶，语气格外友善地问，所以我算是通过考验了吗？魏新安点头，
自然。不过江小姐最好还是去考个玄学证，以防后面还有人怀疑你。玄学证？还要考证？江以嫣把这事儿记下，打算先解决另一个问题。那么举报者打算什么时候向我道歉？魏新安笑容僵住，果然，该来的还是逃不过。第37章，真当他是软柿子呢？魏新安轻咳一声，正思考该如何回复。虚掩的会客室门被推开，刚刚在走廊发疯的几位同事陆续进入房间，脸上表情多多少少有些尴尬。阵法会迷惑人的眼睛和感知，但不会改变他们的记忆，所以他们都记得刚刚自个儿的行为。进来的时候，一个个低着头，只敢用余光去打量坐在沙发上的江以嫣。本来是想给对方一个下马威，结果下马威没啥用就算了，反被人扇了几个嘴巴子，丢脸，实在丢脸。江小姐，给你介绍一下，这几位都是我的同事。魏新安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转移话题，立刻指着几个头都要垂到肚子上的同事介绍起来。这位是邓伟，擅长阵法之道，寸头大汉尴尬无脸。这位是齐子明，擅长符篆之道，体型偏瘦的男人尴尬一笑。这位是，你们好。江以嫣笑着打了声招呼，我是江以嫣，很高兴能认识诸位。见面礼我已经收到了，外面的阵法回礼也送出，希望各位喜欢。刚刚他布置的阵法，简单2句话，直接让房间的几个大男人当场破防。呜，这位美女说话好扎心。魏新安又咳嗽2声，忍了又忍，使劲掐着大腿上的肉，才控制住没笑出来。接着江以嫣下一句话让他彻底笑不出来了。魏先生，我刚才的问题能给个回答吗？魏新安自知躲不过了，魏新安心里叹息一声，脸上却露出抹笑。我问问。江小姐也别生气，她没什么恶意，只是之前见过好几起因为玄学诈骗被害得家破人亡的惨剧，她对这种骗子深痛欲绝，不是故意针对你。江以嫣往后靠了靠，点头，明白。所以我只要求他道歉，错怪别人道个歉很正常吧？江以嫣认为自个儿是个脾气很好且明事理的人，只让对方道歉，这要是换个脾气暴躁的，说不定直接拉着对方斗法了。看他性格多好啊！魏新安掏出手机联系行上，并把测试结果告诉他。魏新安，江小姐不是骗子，她是真的有本事，师傅是隐士，所以我们之前查不到。你冤枉了别人，害得他被骂了那么久，于情于理都该跟人道个歉。行上，他真不是骗子。魏新安，我们还能帮着作假不成？行上，行吧，我知道了，那你替我跟他说声对不起呗。魏新安，好。魏新安松一口气，看向面前模样艳丽、极具攻击性的漂亮姑娘，开口道：他让我代说一句对不起。江以嫣眉梢轻轻一挑，他自己不能说，道个歉还让别人代劳，一点诚意都没有。他脸上笑容淡了些，那双黝黑深邃的眸子直直看向魏新安，眼底情绪漠然。魏新安心底咯噔一下，他能感觉到面前的女人有点生气了，就是怎么着也得自己道歉吧，托人道歉算什么？邓伟附和的点点头。魏新安隐晦的瞪了他一眼，你丫的是哪边的，帮谁说话呢？邓伟理直气壮，帮理不帮亲。魏新安没法，只得继续给行上发消息，委婉的说对方需要他亲自道歉。很快对方就发来一条语音，魏新安脸色好看了些，他发语音过来了，他先是用语音转文字看了看说的内容，然后放心的点开。对不起，手机喇叭传来青年漫不经心的语调，十分懒散，带着糊弄的意味，一听就不走心。魏新安，你这还不如不道歉呢。江以嫣又笑了，漂亮的眼眸微微眯起，给我他的照片，语气不容拒绝。魏新安眉心跳了跳，江小姐，你是想斗法？既然他不愿意诚心道歉，那我只好用别的方式来出掉这口气了。江以嫣回，在他面前搞了事就想跑，想都别想，真当他是软柿子呢。见魏新安犹犹豫豫不想给，江以嫣强势道，没有选择的余地，你可以选择主动给或是被动给。气氛开始凝重。那啥，新啊，你跟行上那小子说说呗，这事儿本来就是他的问题啊，道个歉咋还这样？邓伟挠了挠寸头。齐子明跟着点头，是啊，这么大个人了，可不能没点担当。人都是慕强的，他们见识过江以嫣的阵法，再加上后者模样也漂亮，自然而然的有点偏向他了。最重要的是，这事儿本来就是行上不对，道个歉也没什么。魏新安，我再劝劝。江以嫣没说话，只是微微往前倾身，从兜里摸出一张黄符贴在魏新安身上。他这突如其来的动作把房间里的人吓了一跳，顿时就警戒起来。不用紧张，这符不会对你们造成伤害。江以嫣并没有将这群人放在眼里，语气淡淡的解释了一句，这是傀儡符，我只需要你拿出那人的照片。话音落下，魏新安就感觉自己的行为不受控制了。他点开行上的朋友圈，又点开一张照片，木愣愣的递到江以嫣面前。而其他人还没回过神，傀儡符有这玩意儿？几人下意识看向齐子明，毕竟在场只有他对符篆比较了解，结果他也是一脸懵逼的模样。没用的东西。江以嫣才不管这些人的反应，垂眸看向手机屏幕上的照片。屏幕照片里是个青年，模样英俊帅气，
浓黑剑眉微微挑起，带着明显的桀骜不驯，看着很傲慢，不太好接触的样子。江以烟看了眼这人的面相，摸着下巴笑了，极度自我，目中无人，这脾气能安然活到现在真是奇迹。太乙贵人入命宫，怪不得。太乙贵人入命宫，一般情况遇到危险的事情都会有贵人相助，化解煞气。简单点来说，这命格就是自带帮手，遇到危机总会有人来帮他解决。怪不得养成这么个性格。江以烟笑容很温柔，又从口袋里摸出一张符篆，贴在手机屏幕，照片里青年的眉心。旁边围观的众人，这是什么操作？隔着屏幕贴符篆，这也行啊？几人用疑惑询问的目光看向戚子明，结果发现戚子明的眼神比他们还要疑惑不解和震惊。注意到周围同事的视线，戚子明瞪大眼睛看回去，看我干啥？我也看不懂啊。当初师傅也没教过他这招。众人比一点 JPG 戚子明，戚子明，你们行你们上啊！先捉点 JPG 第38章，他还是个孩子。江以烟没理会面前这几人的眼神交流，贴好符篆后，拿出自己的手机，悠闲地往后一靠。消消乐启动，他没说话，其他人也莫名不敢说话，房间气氛再次沉默下来。大家都在等待。师弟，魏道友说的也不错，这是本就是你不对在先，为他人带来麻烦，应该诚心道歉。邹九苦口婆心劝导自个儿这不听话的师弟。行上撇撇嘴，我刚不是道歉了吗？还想让我怎么样？邹九皱眉，你那也叫道歉？心不诚，态度也不端正。反正我已经道了歉了。行上有点烦了，蹙着眉说，再说了，难道他就没错了吗？他有这本事，怎么不去考个证？有证的话给我看了，我也就不会去举报了啊。邹九，你要不要听听自己在说什么？哪怕是亲师弟，邹九也觉得他现在脾气越来越大了，都是被他还有其他师兄弟以及师傅给宠的。行上是他们当中天赋最好的，年纪也最小的一个，当初入门的时候才10岁，还是个小不点，被他们一手带大，自然而然就宠着了。谁曾想会宠成现在这副狗脾气。邹九还想说话，行上却转了个面相，背对着他，一副不愿再说的模样。邹九这口气还没叹出来呢，就听到房间里发出一阵清脆且响亮的巴掌声。他眼睁睁看着行上抬起手，对着自己的脸狠狠来了一巴掌。邹九态度立马软化下来，也不至于这样，真诚地道个歉就好了。师兄，我动作不受控制了。行上却怪叫一声，声音里透着些许惊恐。他转过身，一边说话一边打自个儿嘴巴子，还是左右开弓的那种。这一转身，邹九立刻看到了行上印堂泛着淡淡的黑气，一副马上就会倒大霉的模样。你别急，让我算算。邹九当即掐算小6人，不一会儿额头冒出些许冷汗，表情愈发严肃凝重。奇怪，怎么算不出来？啪啪啪啪啪，清脆的巴掌声就跟背景音乐似的不断在房里响起。短短几分钟时间，行上的脸就肿了起来，英俊帅气的脸变成猪头模样，可见力道之狠。我算不出来。邹九心下大骇，师弟，你最近可有惹到什么人？是不是又闯祸了？无木有啊。行上脸肿的说话都口齿不清了。他拼尽全力想要停下动作，却感觉到有一股力量正拉扯着双手，那股力量很强，他无法反抗。行上又气又急又委屈，他出生至今还是头一次受到这样的委屈。他在脑海里仔仔细细想了一遍，最近他几乎没出门，不可能惹事，唯一有矛盾的就是江以烟。系他，思松，系他。行上情绪激动起来，双手啪啪扇着嘴巴子。江以烟，一定系他。邹九就说迟早会有报应的吧。他深吸一口气，思考着是先拿绳子把啪啪扇自个儿嘴巴的师弟绑起来，还是先打电话找魏新安解决问题。犹豫2秒，看着师弟已经渗出血丝的嘴角，邹九还是先去拿绳子，将后者的双手用力绑了起来，随后才拨通了魏新安的电话。嘟嘟嘟铃声响了快1分钟才被人接起，然后从另一头传来的却并不是魏新安的声音，而是一道有些清冽的漫不经心的女声。你好。邹九沉默2秒，江小姐。他看过江以烟的直播，自然也听得出这声音是他的。是我。江小姐你好，我是邹九，行上的师兄。邹九先是来了个自我介绍，然后才试探着开口说，之前我师弟给你添了麻烦，我在这替他道个歉，他年岁还小，被我们宠坏了，话里话外都透露出一个意思，我师弟还是个孩子，你别跟他一般计较。江以烟都听乐了，感觉这些人真有意思。你师弟是个20多岁的宝宝，现在断奶了没？惹完事就躲在长辈身后等着擦屁股，就这点出息。这话说的可就有点刺耳扎心了。被牢牢绑住双手的行上气红了脸，梗着脖子叫喊，看不起谁呢？有本事我们光明正大的斗法，搞偷袭算什么本事？他本就自尊心高，目中无人，现在被江以烟指着鼻子骂废物，自然是怒不可遏。斗法行啊。江以烟笑盈盈的应下，你要是输了，在我面前老老实实磕3个响头，承认自己的错误。行上嗤笑一声，我才不会输。
那要是你输了呢？江以嫣慢悠悠地拉长语调，我输了也给你磕头。好，就这么说定了。杭上迫不及待想要证明自己的实力，无视了师兄在旁边不断使的眼色。他心里下了决定，斗法的时候一定要狠狠教训江以嫣。就算她是个长得很漂亮的女生，他也不会放水。毕竟她现在脸还疼着呢，红肿的地方都破皮了。从小到大，杭上都没受到过这样的委屈，必须要狠狠找回场子。江以嫣挂掉电话，让他们自个儿来小洋房这里，把这里定为斗法场地，顺便摘下了贴在魏新安手机屏幕上的符纸以及他额头上的符纸。符纸一摘下，魏新安收回了对身体的掌握权。江小姐，你真的要跟杭上斗法？那当然了。江以嫣饶有兴趣的笑开，语气里带着满满的促狭意味。我就喜欢当众打脸。魏新安在心里默默地替杭上插了3炷香，而后小声提醒了2句。杭上的师傅是神霄派大长老，神霄派的人最为护短。江小姐，你下手别太狠，不然打了小的出来老的，事情可就难办了。虽然这种可能性很小，老一辈的几乎不会插手年轻一辈的争斗，但万一呢？江以嫣哦了声，思考片刻，问了魏新安等人一些问题。他不清楚这个世界的玄学实力究竟如何，试探地问了几句，然后惊讶地发现这世界的玄学实力太弱了，他们得到的传承和信息甚至是不完整的。魏新安解释道，上个世纪经历过一次很惨痛的战争，在那场战争中，许多传承书籍被摧毁，再也找不回来了。我们现在学到的只有一小部分，能保存这么一小部分都很不容易了。江以嫣恍然，心想，怪不得这几个家伙看起来似乎还没有上辈子，他们道观的挂名弟子厉害，原来是传承不完整的缘故。江以嫣继续问，又有了惊奇的发现，他上辈子待过的世界和这个世界的玄学文化居然一模一样，高度重合。也就是说，这个世界那些不完整的传承他都知道。江以嫣抬手摸了摸下颚，这么一看，他好像有点厉害啊。江以嫣是没有问题了，不过戚子明和邓伟的问题就很多了。不管是江以嫣在阵法上还是符传上展现出来的实力都很强，他俩就是钻研这个的，当然不想错过这个机会，当即友好的问了出来。江以嫣这会儿心情还不错，耐着性子回了几个问题。但说实话，邓伟和戚子明两人的悟性有点差。江以嫣说了几遍，他俩还是一脸云里雾里的表情，这让他迅速丧失了教学欲望，扭头去玩消消乐了。第39章，男子汉大屁股。大概等了1个多小时，寂静的洋房外传来车子的声音。魏新安看了眼窝在沙发上玩消消乐的江以嫣，起身往外走。很快房间外便传来交谈声。2分钟后，魏新安领着2个人进了会客室。一道炽热的带着浓烈战意和愤恨的视线落到江以嫣身上，他第一时间察觉到这道目光，抬眸漫不经心地往前看去，正好对上杭上那双战意盎然的眸子，大概是出门前简单处理过。杭上原本应该高高肿起的脸颊，这会儿看着啥事没有，谁也看不出来他方才经历过什么。江以嫣只看了一眼便收回视线，知道这个世界的传承不完整后，他多少就有点看不上杭上了。毕竟在江以嫣眼中，跟杭上斗法就跟随手碾死一只蚂蚁没什么区别，还有种以大欺小的感觉。但话都放出去了，现在收回多少有点打自己的脸。于是江以嫣非常和善地询问杭上，你确定要跟我斗法？杭上本就因为江以嫣刚才的态度而恼火，闻言重重哼了一声，轻蔑地看过来，怎么，你怕了？你要是怕了，不想跟我斗法，现在履行你刚刚说的惩罚就行，我也不为难你。江以嫣，很好，果然他还是需要给这个年轻人一点教训。江以嫣弯着眼眸轻轻笑起来，坐直了懒散的身体，希望斗法结束，你还能保持这种狂妄的态度。魏新安和邹九互相对视一眼，不约而同地叹了口气。一行人转战至另外2间房。斗法的时候，斗法者身边不允许有外人存在，而且斗法者需要在不同的房间里施展各自本事，是攻是守全看他们各自的心情。当然，这种斗法也是点到即止，不会闹出性命。江以嫣进入一间面积不算大的房间里，房里只放着一张书桌，桌上放置着不少东西，黄符、朱砂、狼毫笔、稻草人、墨斗、桃木剑、木鱼、龟壳、铜币，配置看起来还算齐全，各种各样的道具都有。江以嫣拿起龟壳和铜币看了2眼，微微挑了下眉。这几枚铜币居然是5帝钱，他之前找了许久都找不到合适的铜币。待会儿斗法结束问问这铜币卖不卖。正思考着，江以嫣突然察觉到房间里的温度降低了，好像有什么东西出现了。而另一间房，杭上正表情严肃地使出步罡踏斗。他在房间里按照顺序走了几圈，右手按着快令牌，左手掐剑诀，上击令牌，双眸紧闭，嘴里念念有词，与神将沟通，请神降临。杭上之前也请过神，10次有7、8次都失败，这次他使出了12万分的能耐，专注度和认真度比之前高出一大截。感受到房里气息突变后，杭上嘴角勾起抹笑容，成功了。哼哼，江以嫣，你就等着磕头认错吧。请神啊，让我看看你请出的是哪位神。
江以嫣盘腿坐在黄色蒲团上，修长的手指把玩着一枚铜币，有一下没一下的抛着。大概等了几分钟，房里弥漫出一股奇怪又难闻的骚味。江以嫣表情古怪了起来。普通人或许不太清楚，请神请出的不一定是仙佛神灵，也有可能请出妖魔精怪。行上这是请出了一位狐精啊，甚至不是狐仙。弱，太弱了，弱爆了。江以嫣摇摇头，有些失望。知道这个世界玄学界的人实力都很弱，没想到这么弱。据说行上已经算是玄学界天才级别的人物了，结果就这，弱到江以嫣都不好意思太打击对方。但一想到这家伙那讨人厌的脾气，他总算站起身，拿起狼毫笔蘸着朱砂，在符纸上画出符咒。嫣红的朱砂在黄符上格外显眼。当最后一笔落下时，房间里似乎吹起了一阵风，一团阴影冲着江以嫣扑过来。他用余光睨了眼，随后毫不犹豫地将刚画好的符纸抛出，正好打在阴影上。去，他让你怎么对付我，你就怎么对付他。江以嫣懒洋洋地丢下这么一句话，阴影似乎停了2秒，接着又穿过墙，气势汹汹地离开了。江以嫣摸出手机，继续消消乐。等了大概几分钟，不远处的房间里传出行上惊慌的叫声，声音里还带了点懵逼和疑惑，大概类似于我把你请出来，让你去找别人麻烦，你特么的怎么回来找我麻烦了？你究竟是哪边的？斗法时长为1炷香，也就是半小时。半小时后，江以嫣率先从房间走出，冲蹲在走廊的几个人礼貌性的笑了笑。他精神状态很好，身上也没有明显的受伤的痕迹，一看就是斗法里的获胜方。于是其他人又把目光挪向行上所在的房间。然而等了好几分钟都不见房间里的人出来，作为师兄的邹九不免有些着急了。就在他思考着要不要去敲门询问情况的时候，江以嫣才像是想起了什么说，他可能被自己请的神反噬了，你们进去看看吧。话音落下，他就看到邹九跟火烧屁股似的火急火燎的推开门往里冲。大概1分钟后，邹九表情扭曲的出来了，而跟在他身后的是浑身都散发着一股骚味，脸上还带着明显伤痕的行上，衣服也破破烂烂，像是被野兽用爪子勾破，变成破烂布条，勉强遮挡住重点部位。别说这家伙虽然脾气不讨人喜欢，但身材还不错，1.8米的身高，胸肌和腹肌都有，肌肤偏向小麦色，看起来非常的健康。不过江以嫣对这人的身材没多大兴趣，扫了2眼便挪开视线，挑着眉笑盈盈地说，你输了，3个字直接让行上本就不好看的脸色直接扭曲了。你到底干了什么？行上面色扭曲，为什么他会转头来对付我？江以嫣回道，因为我比你强。行上，你大爷，你输了。江以嫣没理会行上难看的脸色，弯着眼笑，愿赌服输，男子汉大屁股，你应该不会反悔哦。说这句话的时候，江以嫣眼神还从行上身后扫过，还挺俏。行上咬牙，神他妈大屁股。第40章玄猫通灵，气氛有些奇怪。邹九看看师弟，又看看江以嫣，正准备再舔着脸去求个情，然而下一秒，行上就已经当着众人的面跪了下去。他的表情很难看，但下跪姿势很标准。之前的事情都是我的错，给你造成麻烦，对不起。行上这次的道歉非常诚恳。江以嫣给这个小年轻狠狠上了一课，让他知道了人外有人天外有天，他并不是最厉害的那一个。行上的脸皮也没厚道，去请求师兄师父出马来替他出气的厚度。虽然他的心里还是很不服气，下定决心回去之后要好好精进自己的能力，迟早要把今天丢的脸给找回来。江以嫣满意了，原谅你了，起来吧。他说完看了眼时间，马上就到0点，是时候回家休息了。我直播间的提示可以撤掉了吧？江以嫣问，随后又说，撤掉的时候顺便给我澄清一下，问题是你们带来的，自然也要帮我解决掉。魏新安应下，这是当然。那没其他问题的话，我就回家了。江以嫣说着就准备离开。江小姐，邹九叫住了她，现在很晚了，这个时间段基本打不到车，不如你跟我们一块走吧。说着，邹九还去看了看行上的表情。虽然江以嫣打了师弟的脸，但这事儿总的来说也是行上自个儿惹出来的，所以邹九对江以嫣其实没啥恶感。此刻看到对方一个姑娘那么晚了要回去，这地方还不好打车，当然得发挥一下绅士风度。江以嫣当然不会拒绝，那就谢谢了。行上对此没有意见，他换上了魏新安递来的新衣服换上，然后板着脸一言不发，跟在后面离开小洋房。车上谁也没说话，气氛安静的一笔，只有消消乐发出的音效震耳欲聋。行上忍了又忍，还是没憋住说话了。这小游戏有什么好玩的？我觉得挺有意思。江以嫣懒洋洋的回答，马上就闯到5000关了。要知道这款小游戏目前为止也就出到5000关卡。行上一言难尽，你真厉害。江以嫣点头表示赞同，你终于说了句人话。行上，这女人嘴真毒。他心里有气，又不说话了。江以嫣压根儿不在意，打到最后一关，心满意足的退出游戏软件，琢磨着下一款游戏玩啥。连连看。
但这游戏跟消消乐太相似了，换装游戏没兴趣，抽卡游戏也没兴趣。下载量最高的这款游戏试试呢？这是一款5v5公平对战的游戏，王者荣耀，下载量这么高，应该很好玩吧？江以嫣点击下载，在特别快的网速下，很快就下载成功，并注册了账号，进入新手指导教程。听到熟悉的声音，副驾驶的行上又没忍住，回头看了眼，这游戏可以，我也在玩。江以嫣哦了声，没了下文。行上，我这游戏玩得不错，赛季初就打到荣耀王者了。江以嫣敷衍，邹九开着车，余光瞥了眼师弟的表情，果然有点难看了，没控制住勾起嘴角笑了起来。师弟这是想跟江小姐玩呢，可惜后者压根儿没 get 到他的意思，怪好笑的。等江以嫣过了新手教程，去打了一把游戏后，便找到了乐趣。这游戏比起消消乐更刺激，更具有不确定性，可玩性也更高，能玩的时间也更久。只要愿意，可以一直玩到游戏关闭。可，要不你加我好友，我跟你一起玩玩。行上迫切的想在江以嫣面前证明自己，无论用什么渠道，他相信在游戏方面有证明自己的机会。江以嫣对此没什么太大反应，随口说了一句行啊，就跟行上互相加了游戏好友。随后被邀请玩了一把常规匹配赛，行上就跟打了鸡血似的，疯狂在游戏里秀操作，双杀、3杀、4杀拿到手软，带领他所在的这一方队友走向胜利。看着胜利的字幕，江以嫣随口说了句不错，行上就得意的挑高了眉梢，英俊帅气的脸庞浮现出一丝看起来有点傻气的笑。还行吧，对面的实力太弱了。行上很想矜持，但语气里的兴奋却暴露了他的真实情绪。你玩排位赛才是最好玩的，我可以开个小号带你。江以嫣拒绝了，不用，游戏还是自己玩才有成就感。行上有些失落，不过他很快就振作起来。那你平时匹配赛可以带我一起玩，匹配赛一起玩更有意思。江以嫣哦了一声，没同意也没拒绝。于是行上就当他同意了，还加上了微信联系方式。这发展看得旁边的邹九是大为震撼。等把江以嫣送到公寓外，回去的路上，邹九询问师弟到底在想啥。行上，我要证明自己的能力，我不是废物。邹九，行，你开心就好，在游戏里证明。你，江以嫣并不知道车上这对师兄弟的对话。下了车后，他径直进入公寓小区，结果在自家那栋楼的绿化带里听到一阵微弱的幼猫叫声。他动作顿住，扭头循着声音来源看去，最终他在灌木丛里看到一只小猫，非常瘦小，看着不过2-3个月大的样子，骨瘦嶙峋。而且这还是一只玄猫，也就是黑猫。如果不是他打开手机的手电筒，估计都看不见。他的毛发实在太黑了，跟周围的环境融为一体。他大概是饿得没了力气，瘫在原地一动不动。江以嫣跟那双金黄色的眸子对视2眼，拨开旁边的灌木丛，拎着小猫的脖梗抱着回了屋。玄猫通灵，既然遇见了，他就不会见死不救。不过江以嫣没有养猫的经验，手机上百度了一番，随后下单买了羊奶粉，加钱让跑腿的送过来。1个多小时后，被放置在铺了毛毯箱子里的小奶猫喝上了热乎的羊奶。小奶猫需要细心照看，所以江以嫣一晚没睡，每隔2小时喂一次羊奶，顺便观察小猫情况。等到窗外天色亮起时，箱子里小猫的叫声总算没那么虚弱了。而悬挂在他直播间的黄色警示牌被撤下，取而代之的是一条红色醒目的澄清。经调查，该主播不涉嫌玄学诈骗，直播间恢复直播，为主播带来的困扰，玄学官方在此诚恳道歉。于是乎，网上的评论风向又发生了变化。第41章，今日1号倒霉蛋。我就说嫣姐是有真本事的人吧，之前骂我的，还有骂嫣姐的那群人呢，怎么不跳了？继续跳啊！艾特天高海阔任鸟飞点你呢，之前你不是骂得很凶吗？怎么不出来继续狗吠了？我看你确实是只鸟，还是只沙雕。所以嫣姐今天能开直播吗？啊，我盼星星盼月亮盼的花都谢了。嘿嘿，说个高兴的事情，之前嫣姐的抽奖我中奖了。嚯，欧皇滚啊！那些之前疯狂辱骂江以嫣的黑粉评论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只剩下观众粉丝在狂欢。虽然一晚上没睡，但江以嫣的精神还是很好。等箱子里的小猫睡着之后，他便去洗了个澡，然后美美的吃了顿早饭。网上的评论他懒得看，吃完早饭就瘫在沙发上玩起了游戏。游戏真好玩。不过江以嫣的自制力还是很强的，玩了2把过瘾，就点开了鲨鱼直播软件。后台跳出许多私信，他往下翻了翻，找到了之前那对夫妻的对话框。对方看到了他发过去的消息，并且给予了回复，一连发了好几张照片过来。照片里的是个12、13岁的男孩，穿着一身脏兮兮的衣服，还没完全张开的稚嫩的面容，带着些许不符合这个年纪的残暴和阴毒。江以嫣看到了男孩未来的命运，这次的事情非但没给他教训，甚至助长了他的一些念头。从少管所出来后，还会陆续犯下好几起命案，这就是一个残酷的、没有人性的猎杀者。不过这样也好，至少江以嫣对他动手就名正言顺且心安理得起来，而且还能间接救下几条命，这可是活生生的功德金光啊！
江以嫣打开抽屉，摸出符纸、朱砂，还有狼毫笔，行云流水地画下符咒，问夫妻俩要了地址给他们寄过去，只要将这张符纸在小男孩家的东南方向焚烧即可。届时，这未成年的杀人凶手，毫无人性的披着人皮的猎杀者，自会遭到报应。他将会每分每秒都生活在恐惧当中。江以嫣自然不会直接要了他的命，他不会让自己的手上沾染业障。等这对夫妻发来消息，江以嫣干脆和中奖的平安符一块寄了出去。期间小猫醒了2次，江以嫣给他喂了羊奶，观察了一下状态，见他好了不少，才稍稍放心，忙活自个儿的事情去了。等到吃完午饭，他才有空开了直播。刚开播，江以嫣都还没调整好镜头个角度，就有晃眼的特效在直播间内炸开。用户海上生灵砸出10个嘉年华，用户妙算子砸出10个嘉年华，用户网恋被骗800次砸出5个嘉年华，用户除开最豪华的嘉年华套餐外，还有很多其他礼物。总之，各种礼物的特效加在一起，看得人眼花缭乱。嫣姐，你终于开直播了，想死你了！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啊！让我来看看今天的倒霉蛋是哪几个。楼上的你礼貌吗？被你这么一说，我都不知道该期待自己被连上，还是别连上了。哈哈哈哈，管他呢，连上了有问题让嫣姐解决，没连上就证明没事，都很放心。弹幕里充斥着快活的气息，江以嫣也看到了弹幕内容，眉梢轻轻挑起，也没忍住笑了起来。看样子你们都已经准备好了，那我就不说废话了。5秒后随机连麦，他往后靠了靠，5秒后观众席上出现了今日第一位倒霉蛋。好的，倒霉蛋，哦不是，有缘者出现了。江以嫣懒懒一笑，看向观众席上，昵称叫做007社畜不好过的倒霉蛋。弹幕又笑成一团。人类的悲欢并不相同，倒霉蛋只觉得吵闹。大师，帮帮我！说话的是个中年男人，他好像在躲避着什么人或东西，压着声音说话，语气里满是恐惧。这么害怕，该不是撞鬼了吧？说实话，看了这么多倒霉蛋，好像只有一位是撞到鬼了的。嫣姐之前说普通人其实很难碰到鬼，还真没错。怎么不说话了？搞得我抓心挠肺的。继续往下说啊。没错，男人说完那句话之后就沉默了，只剩下粗重的呼吸声，搞得观众粉丝越来越好奇。江以嫣并没有出声催促，只安静等待着。大概等了有4-5分钟，那边才重新传来声音。男人惊恐道：我被困在了一个很奇怪的地方，真的太奇怪，太可怕了。随着男人颠三倒四混乱不堪的复述，江以嫣和观众也大概明白了是个什么情况。男人姑且就称之为老王吧。老王是一家小型公司的员工，在公司已经工作了10多年了。最近公司效益不好，可能会裁员。老王家里养着一大口人呢，当然不想成为被裁的倒霉蛋，于是他更加拼了命的加班，希望公司能看在这份上，别把自个儿裁员了。又一次加班到凌晨0点后，老王才收拾东西准备回家。然而这一次他却发觉了不对劲，办公室灯光的光线不知何时变成了红色，入眼看到的都是一片血红，恍若地狱一般。老王当时急着回家，没多想，拿起公文包，急匆匆地离开办公室，来到门外那条长长的走廊上。走廊安装的是感应灯，老王快步走在走廊上，他脚步轻，没发出声音，但头顶的感应灯却一闪一闪的。最可怕的是，老王听到有脚步声，一直跟在他身后，但老王回头看了好几次，身后都空荡荡的，整条走廊只有他一个人。这诡异的氛围总算吓到老王了，他几乎是飞一般的奔向电梯，却在电梯门打开的那一刻彻底崩溃。电梯里站着个老太太，我认识那个老太太，是楼上公司的后勤，但她早就死了。大厦的电梯有一次出了故障，她正好在里面，当时就死了。老太太死得很惨，身上骨头全断了，面目扭曲，那双渗血的眼睛死死看过来。老王当时脑袋一片空白，下意识的扭头逃走，可不管他怎么逃，始终无法离开这一层，甚至还看到了熬夜猝死的前同事，以及之前心脏病发猝死在办公室的经理。一晚上连续碰到好几个已经死掉的人，老王觉得自己没被吓得当场去世，都算心理素质过硬了。他一直躲在厕所隔间，寻思等天亮了，公司来人了，可能就没事了。可他等啊等啊，时间仿佛过了1年，还是没能等到天亮。实在没办法了，老王才打开手机，想着去求助。不过电话打不出去，没有信号，只有点开鲨鱼直播的时候才有反应。不过也只能进到这个直播间。老王也管不了3721了，死马当活马医，直接申请连麦，就这么成为了今天的1号倒霉蛋。第42章，你已经死了，跟听恐怖小说似的。这倒霉蛋该不会是进入了什么异次空间吧，所以才迟迟出不去。讲真，要是哪天跟我说能修仙了，我觉得我都会很淡定的接受。哈哈哈哈，要是真的能修仙就太爽了，做梦都想御剑飞行，多帅啊！老王讲的经历就跟小说似的，大伙儿听得一愣一愣，对他目前的情况产生了浓烈的好奇心。嫣姐，今日1号倒霉蛋是个什么情况？老王也颤颤巍巍地问。大师，我还有救吗？江以嫣沉默了。听完老王的叙述，他心里其实隐隐升起了一个想法，但还不确定，不能直接说。于是他按照惯例回复，给我发你的生辰八字。
老王很利落的将生辰八字发过来了。江以嫣看完又沉默了，果然是他想的那样。正思考着，旁边 iPad 突然跳出一条消息，是行上发过来的。行上，他这个经历能不能让我也看看他的生辰八字？按理来说，生辰八字这种私密的东西不能略过持有者发出去，但这人情况比较特殊，所以江以嫣直接发了过去，也是想看看行上会怎么说。行上，这人果然已经死了，他还不知道，我就说他刚刚说的经历听着有点怪怪的。江以嫣挑了挑眉，没有回复，将平板放在旁边。有时候人死了之后，或许会意识不到自己已然死亡，认为自个儿还活着。老王就是这么个状态，他死了，连续1个月的熬夜加班导致猝死在工位上，死了也快7天了。7日回魂，还能回家看看亲人，入梦与亲人告别。但他若是一直意识不到自己死亡，最后就会浑浑噩噩的被阴差带走，错过最后这个道别机会，带着遗憾悔恨去到地府等待投胎。其实也没什么坏处，只是会很遗憾罢了。江以嫣考虑着要不要告诉他真相，最后撩起眼皮，语气严肃又认真地说，接下来我要说的话或许会让你难以接受，你有权选择听或不听。感觉嫣姐的表情好严肃的样子，我靠，有种不祥的预感，先替倒霉蛋点蜡。上次这么严肃的表情，好像还是被下毒和差点被灭门的那俩倒霉蛋吧。老王当然也能看到直播间弹幕，被弹幕发言搞得心里七上八下的，犹豫纠结了好一会儿才回，我还是想知道。那你做好心理准备。江以嫣对他的选择并不意外，停顿2秒，一字一顿道，你已经死了，连续加班1个月，猝死在了工位上。啊！弹幕安静2秒，随后漫天飞舞的问号飘出来，彰显出观众目前的震惊和懵逼。什么鬼？所以现在观众席的倒霉蛋其实是个倒霉鬼啊！他们这算不算见鬼？老王比观众更震惊懵逼，脑袋很乱，不过乱了没2秒，一些被迷雾遮挡的画面逐渐变得清晰起来。他看到最后加班的那天晚上，他刚起身就觉得天旋地转，脑袋里的某根弦似乎直接崩断了。后来他看到早起上班的同事进来，发现了他的尸体，后面救护车、警察、老婆、家人全都来了，哭泣声、尖叫声一直缭绕在耳边。老王一时间心情复杂极了，原来他死了，原来他已经死了好多天了。难过、不舍、对生的渴望，各种情绪交织在一起，让他现在说不出一句话。江以嫣见对方沉默，继续补充道，马上就到回魂日了，这是你最后和亲人道别的机会，好好把握。我知道了。老王艰难地开口，声音里满是不甘和无力。谢谢大师。不必客气，你我之间的缘分。江以嫣不甚在意的摆摆手。老王落寞下麦了。自从知道自己已经是个死人了之后，面前的景象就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他离开了一直躲藏的厕所隔间，透过小窗口能看到窗外明媚灿烂的阳光。有人结伴进厕所方便，直接从老王身体穿了过去。来人是他的2个同事。这几天都没看到老王，还有点不适应。谁说不是呢？太可惜了，他实在太拼了。之前我劝过，但他死活不听。钱哪能比身体重要啊？那天他老婆哭得我听着都快掉眼泪了，听着2人语气里的可惜，老王心里也很后悔。但事已至此，后悔也没用了，他必须得趁着回魂日这个最后的机会，回家和亲人好好道别。还好他给自己买了好几个保险，房贷也还清了，再加上这些年来辛辛苦苦攒下不少积蓄，还能给亲人留点钱。儿子也长大了，即将步入社会，自个儿赚钱，老婆身上的担子不至于那么重。老王想着，身上情绪淡了些，身形仿佛都透明了一点。他要进入亲人们的梦里，和他们道别了。应该让倒霉鬼开摄像头的，让我看看鬼到底长啥样，长长见识。这个直播间真的太神奇了，啥事儿都能发生。每次在我快要相信这不是剧本的时候，都会出现更加玄幻的事情，让我又有点怀疑这到底是不是真的。不是连麦连到鬼，这种事情真的能发生吗？即便老王已经离开观众席了，观众还是非常激动，甚至还不断有新的观众进入直播间，全都是慕名而来的。鲨鱼公司的工作人员发现，后台注册新用户的人数突然在同一时间暴增，并且默契地进入了同一个直播间。他们一开始以为是有人买水军了，结果观察了一番才发现，这些用户全都是真人。鲨鱼直播软件下载量直线飙升，乐德负责人合不拢嘴，立刻召开会议研究如何才能把这些用户留下。而同时，因为江以嫣直播的爆火和成功，软件涌出了不少打着算命看相噱头的新主播。借着江以嫣的流量，他们也捞了点钱，但不多，因为有几个主播剧本痕迹非常明显。有点本事的主播也有，但又不如江以嫣的有趣。他在玄学一类，甚至于整个鲨鱼直播，已经是当之无愧的一姐的存在了。当然，江以嫣对此并不在意，她在意的只有功德金光能不能多来点。第43章，小年纪就开始舔狗行为。第2个倒霉蛋还没开始选，江以嫣拿了个外卖，一杯超大杯的奶茶。当他抱着奶茶出现在镜头里的时候，弹幕又不淡定了。好大一桶奶茶，我也要点，4舍5入，我跟嫣姐喝同一杯奶茶。呜，我最近减肥，戒奶茶，别在我面前喝，
我怕控制不住季姐啊。为什么嫣姐也喝奶茶，身材还能保持这么好？难道明星的体质跟普通人的就是不一样吗？有人问奶茶是哪一家的，江以嫣看到之后一一回答，咬着吸管猛喝了2口，继续再连一个。马上到饭点了，所有人都在申请连麦，江以嫣刚想点随机，就听到旁边传来一道中气十足的喵呜声，扭过头对上箱子里那双金灿灿的猫瞳。小猫不知道什么时候醒了，精神看起来已经很好了，正努力尝试着想要越狱和江以嫣眼神对上，他立刻停止动作，嘴里发出奶声奶气的叫声，像是在撒娇，又像是在埋怨。是我听错了吗？我好像听到了猫叫，还是小奶猫？我也听到了，嫣姐养猫了。猫叫吸引了观众的注意力，江以嫣伸手将小猫捞出来，摸了摸它干瘪的小肚子，心下了然。昨晚在附近绿化带捡到的，看它可怜就带回来了。他那白皙修长的手指勾了勾小猫的下颚，垂下眼眸，眉眼间带着几分温柔之色。小猫老老实实趴在他怀里，被撸的大眼睛微微眯起，喉咙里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这一幕看着非常治愈，好多人没忍住疯狂截图保存。他应该是饿了，我先喂他吃饭。江以嫣说着，起身去给小猫冲泡羊奶粉，将它放在沙发上。镜头里也就巴掌大点的黑色小猫没站稳，一屁股坐在沙发垫上，露出粉嫩的脚垫。喵呜喵呜喵嗷，它的叫声越来越大，越来越大。江以嫣的声音从画面外转进来，淡淡的，别叫了，马上就好。小猫像是听懂了他说的话，立刻就没声了，乖乖趴在沙发上等待着。我靠，好乖啊，它好像听得懂嫣姐的话一样。如果是嫣姐的话，我觉得也很正常。嫣姐要是能跟动物沟通，我一点不会觉得奇怪，好吧？居然还是黑猫，据说黑猫通灵，真的假的？真的，黑猫确实通灵，能看得见普通人看不见的东西，厉害点的还能与之沟通交流。这小猫叫什么名字啊？江以嫣熟练地泡好羊奶，重新出现在镜头画面里，一手捞起小猫，另一只手将灌满羊奶的针管放在小猫面前。小奶猫一口咬上去，疯狂吮吸，很快针筒里的羊奶就见底了，小猫肚子也鼓了起来。江以嫣又拿出棉签刺激它排便。窗外的阳光透过玻璃照射进来，落在它身上，因为低着头，脸颊两侧的头发落了几缕下来，在众人眼里像是发光的天使一般，温柔神圣不可侵犯。妙算子说的没错，玄猫通灵。江以嫣随意瞥了眼弹幕，回道：名字还没想，这么黑就叫墨水吧。墨水，好了，知道嫣姐你是起名废了。这名字听起来怪怪的，我觉得可以叫玄虎，听着就很霸气。黑豹也行，我觉得可以叫芝麻，那还不如叫汤圆呢，芝麻馅的汤圆多可爱啊。弹幕为了小猫的名字开始争吵，每个人都觉得自己想的最好。鹤鸣酒高，他鼻子上有道疤，我觉得不如叫将军。之前砸了100个嘉年华的土豪突然开口了，他是直播间的榜1，但平时很低调，基本上不发言。金色绚烂的字体引起江以嫣的注意，他仔细检查了一下小猫，还真的在鼻子上发现了一道交叉的疤痕，像是天生的。这样吧，让他自己选择。江以嫣认为自己是一个非常有人道主义的主人，干脆找了几张纸，分别写上一个名字，随后揉成团丢在小猫面前，自己选吧，你的名字。小猫先是看了江以嫣2眼，然后歪歪脑袋，眨巴着金黄漂亮的猫瞳，跌跌撞撞往前走了2步，用爪子拍了拍其中一个纸团。江以嫣揭开纸团一看，上面龙飞凤舞的写着将军2个字。可恶，小小年纪就学会讨好大佬了是不？令人发指，仅1-2个月大的小猫居然就开始当舔猫了，这究竟是道德的沦丧，还是猫性的扭曲？其实将军也不错，听着很威武霸气。见小猫挑中了将军这个名字，弹幕立马嗷嗷叫了起来，严厉斥责小猫咪这种舔狗行为。江以嫣也弯弯眼眸笑了起来，既然这样，那就叫将军。用户鹤鸣酒高送出100个嘉年华，嘉年华华丽炫酷的特效又占满屏幕，观众酸的不行，大佬就是大佬，出手就是100万，都不带犹豫的。谢谢鹤鸣酒高送出的嘉年华。江以嫣嗓音漫不经心，摸了摸将军鼓起的小肚子，把他轻轻放到旁边，再观察几天，带他去医院检查打疫苗。琢磨着，江以嫣重新将注意力转回手机上，冲将军说了句自个儿玩去吧。好了，我随机连麦了。很快，今日的2号倒霉蛋在众人的期待上坐上了观众席的位置。江以嫣还没说话呢，就听到观众席那头传来惊天动地、此起彼伏的卧槽声。我操，我是倒霉蛋，我连上麦了。一道清朗年轻的声音在前。什么？你被选中了？操，给我看看。啊，天杀的，你小子凭什么？就凭你倒霉吗？我操，我也想跟嫣姐连麦啊。几道同样年轻的声音在后。江以嫣还是第一次连麦到这么聒噪的倒霉蛋，脸上表情微微愣了下。笑死，嫣姐的表情好像在说什么玩意儿这么吵，听起来都是小年轻啊，盲猜是在大学宿舍里面。只有我觉得他们的声音都很好听嘛，给我一种都是帅哥的感觉，能不能开个镜头啊？好想康一康。弹幕正刷着，就见观众席突然亮了起来，几张帅得各异的年轻的脸出现在众人视线当中。
最前面的男生笑着，露出尖锐可爱的小虎牙，眼眸弯成月牙状。哈喽，嫣姐好，观众老爷们好，我靠，帅哥，帅哥，全是帅哥。第44章，你会身败名裂。这几个男生似乎对镜头特别情有独钟，他们的模样也确实很帅，不同类型的帅气，可爱的、硬朗的、阳光的、邪魅的。江以嫣的表情很快恢复如常，扫了眼镜头里的几个男生，最后将视线定格在小虎牙身上。有什么想算的？哎，嫣姐怎么知道是我被选中了？男生瞪大圆溜溜的眼睛，眼底满是惊讶、错愕和崇拜。下一秒，他又笑开，露出小虎牙。也是，嫣姐那么厉害，肯定知道被选中的倒霉蛋是我啦！弹幕哈哈一片。这帅哥说话真有意思，哈哈哈哈！哎，只有我觉得这虎牙帅哥看着挺眼熟的嘛，好像在哪里见到过。楼上的姐妹，你不是一个人，我也觉得好眼熟。江以嫣也露出一抹笑。是啊，几个人当中只有你印堂发黑，即将大祸临头，再明显不过了。咧着的大牙瞬间就被收了回去，笑容当场被惶恐取代。嫣姐，我胆子小，你别吓我啊。左乐小脸白了白，又特别好奇，我为什么会倒霉啊？会遇到什么事情？江以嫣又看了眼左乐的脸，没急着回答。你的家庭条件不是很好，父母身上都有点缺陷，不过幸运的是打小就聪明且孝顺，在你的帮助下，你父母找到了适合他们的工作，勉强供你上了学。高中你因为外形条件出色被星探看中，出演了一部小成本网剧，算是半只脚踏进娱乐圈。高考你义无反顾选择了艺考，并且以优异成绩考进了首都电影学院，而且运气很好，又参演了一部校园网剧，饰演男四的角色。这部校园网剧的反响还不错，他也累积了一批粉丝，虽然粉丝规模还很小很小。这小男孩命格不错，如果不出意外，他会在娱乐圈有一席之地，前提是他要度过面前的困境。我靠，我就说这帅哥看着好眼熟，他是左乐，饰演男星的演员，怪不得寝室一屋子帅哥，原是电影学院的，我就喜欢这种阳光开朗小帅哥，叫左乐是吧？先关注一波。虽然知道嫣姐很厉害，但听到对方把自己的经历大概说出来，左乐还是按捺不住心里的惊讶。姐，你真的好厉害，全算对了。你待会儿有个约会，准备出门了对吗？江以嫣继续道。左乐有些不好意思，是以前初中高中的同学，两个男生一个女生，就是单纯的吃个饭，普通朋友关系。他特意强调了一下，毕竟混娱乐圈总得注意这点，特别是和异性的来往，容易染上绯闻。哈哈哈哈哈，职业感好强啊，还要特地强调是普通朋友，笑死我了，好敬业啊，粉了粉了。大老爷们儿咋这么娘们唧唧的啊？真不懂现在女孩子的审美，这种男生有啥喜欢的？我一拳能打飞俩。江以嫣盯着左乐的眼眸，语气淡淡，推掉吧。左乐一愣，什么？推掉这次的聚会吗？江以嫣说得很直白，你这次去了将会身败名裂，无法再踏足娱乐圈。你如果下定决心要混娱乐圈，就推掉聚会。如果你还有其他选择，可以去。能混娱乐圈的都不是笨蛋。左乐很快就反应过来江以嫣话里的意思，他的表情有些复杂。姐，您的意思是这次的聚会是针对我的鸿门宴？江以嫣嗯了声，你这么说也没错。左乐沉默2秒，长长的睫毛垂下，情绪看上去不如之前那样开朗，声音很轻，我知道了，谢谢姐。他很上道的送出5个飞机，这才刚刚半只脚踏进娱乐圈呢，身边就有人想要对他下手了，这个圈子真是可怕。失落过后，左乐很快又制冷起来，好奇的问，姐，如果我去的话，他们会怎么对付我啊？弹幕也在刷这个问题。小猫勾着沙发照往上爬，重新爬回江以嫣怀里，在她大腿上舒服的踩奶，嘴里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他一手勾着小奶猫的下巴，歪歪头，眼睑一该，灌酒下药拍照。说话的时候，怀里的小将军也学着他的模样歪歪头，金灿灿圆溜溜的猫眼望向镜头，让弹幕直呼可爱。我明白了。左乐叹了口气，旁边他的几个室友纷纷投来同情的眼神。那个嫣姐，你能不能帮我们也看看？长得比较邪魅的男生扭捏着开口问。另外2个眼巴巴看过来，他们也想知道他们能不能在这个圈子混出名堂来。我们适合混娱乐圈吗？这个问题也不难回答。江以嫣扫了他们2眼，懒散道，老规矩，飞机。哦，好。账号是左乐的，他们手忙脚乱的给左乐转账，让他送出礼物。礼物特效从屏幕上飞过，江以嫣勾勾唇角，慢悠悠道，合适。你和你旁边穿黑衬衫那位属于大器晚成选手，意思就是需要他们在娱乐圈熬几年。谢谢姐。明白了，我们会努力锻炼自己的。谢谢姐。多谢姐提点几个男生声音一个比一个好听，围在镜头前一口一个姐的叫着，让直播间的女观众都听昏头了。质疑纣王，理解纣王，成为纣王，被帅哥围绕的感觉也太好了吧。给这个倒霉蛋算完，江以嫣跟观众打了个招呼，不理会弹幕的挽留，干脆利落的关掉直播。刚往沙发上舒舒服服的躺下，手机便弹出鲨鱼负责人的消息。鲨鱼，江小姐，
您的流量现在是咱们公司最高的，托您的福，最近咱们软件下载量突破新高。鲨鱼，您需要配备个助理吗？帮您维护和榜上大哥的关系。江以嫣挑眉反问，还需要维护关系？鲨鱼，照理来说是需要维护跟榜上大哥关系的，不过江小姐情况比较特殊，关键看您愿不愿意。江以嫣见状摸了摸下巴，心道对方既然乐意给自个儿花钱，那维护一下关系也行。江以嫣，助理就不需要了，我自己来。鲨鱼，好的。第45章，不知天高地厚。江以嫣点了外卖，等待外卖送来的空隙，登录鲨鱼直播后台，并找到自个儿直播间财富榜前10的用户，复制粘贴发去一句话：天机关，感谢各位对我的支持，12345544321，我的微信号，若是遇到棘手问题，我可以帮忙解决，友情价9折。就算是他直播间的财富榜大哥，也休想白嫖，该给钱还是得给，顶多打个折。不过他们应该也不缺这点钱。喵呜喵呜，将军发出软绵绵的叫声，之前才喂饱的肚子又干瘪下去，小家伙还挺能吃。江以嫣轻啧2声，在将军的连声催促下，慢悠悠起身去泡羊奶粉了。刚喂完小猫，门外便传来敲门声。江以嫣洗了个手，以为是外卖到了，走过去打开门一看，对上黎东照冷漠的面容。江以嫣眉梢轻轻上挑，双手环胸靠在门边，黎总大驾光临，真是令我这儿蓬荜生辉啊，语气里带着明显的讥讽。闹够了没有？黎东照眉头狠狠皱起，天天搞这些不务正业的东西，丢人现眼，跟我回去。江以嫣虽然退出了娱乐圈，但她的热度流量在那儿摆着，动不动就上微博热搜。黎东照不怎么看微博，这2天偶尔上去一看，见到的都是江以嫣挨骂的场面。毕竟是他亲生女儿，总是要认回来送去联姻的，到时候被人知道，丢的还是他的脸。黎东照忍了又忍，还是没忍住找上门了。他语气里是毫不掩饰的嫌弃，像是看什么垃圾一样看着江以嫣。行啊。江以嫣神情平和的点点头，你跪下，磕3个响头，我立马收拾东西跟你回家。黎东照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你说什么？江以嫣笑着重复一遍，跪下磕头求我回去。他本来就讨厌这家人，说过不回去还来烦他，就别怪他嘴毒了哦。江以嫣，我是你爸。黎东照简直是暴怒，脸都气红了。他在黎家是绝对的掌控者，不管是儿子还是女儿，亦或者妻子，都不敢这么对他说话，他们只会顺着他，从不敢忤逆。江以嫣懒洋洋的嗯了声，然后呢？这么多年你养过我，教过我，照顾过我，既然没有，你凭什么这副高高在上的姿态来对我指手画脚？黎东照怒不可遏，那我也是你爸，你这条命都是我给的。江以嫣眼神一凝，慢慢收敛笑容，端正站姿，分明比黎东照要矮上一头，但气势却格外强横。这条命早就还给你们了。江以嫣声音淡漠，冷冷地对上黎东照的眸子，想用生恩压我，别做梦。原主已经死了，死在黎梦玲的针对算计之下，这条命早就还回去了。他和黎家人之间再没有关系，不过是名义上挂着父母子女的名头罢了。对上那双黝黑深邃又冷漠的眼眸，黎东照心里一滞，莫名感觉不太舒服，恍惚间好像失去了什么东西，又很快被愤怒的情绪取代。我的耐心有限，江以嫣，你最好别挑战我的底线。黎东照语气中带上了威胁。他眯起眼眸，没有背景靠山，在这个社会很难混下去。既然混过娱乐圈，你应该很明白这个道理。回应黎东照的是江以嫣敷衍的笑容，以及砰的一声震耳欲聋的关门声。黎东照身侧的拳头猛地握紧，因为暴怒，手背上青筋凸起，眼底溢满了愤恨和怒火。好样的，他这个女儿真是好样的。黎东照眼神阴鸷地盯着房门看了会儿，喘了会儿粗气，然后转身冷漠离开。他会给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女儿一个深刻的教训。之后再敲门的才是外卖员。江以嫣坐在铺着杏黄毛绒地毯的地上，将外卖放在茶几上，一边看剧一边吃饭。手机震动了几下，他拿起手机看了2眼，有几个好友申请，备注是直播间财富榜上的那几位。江以嫣一一同意，正准备把手机扔到旁边专心吃饭，界面上跳出条消息，头像是水墨画的白鹤。江以嫣动作猛地顿住，这是谁？这不是那个浑身功德金光的大善人吗？江以嫣咬住筷子，飞快点开对话框。鹤鸣九高是我。江以嫣见状，眼眸猛地一亮，原来大善人是他直播间财富榜榜1，拉近关系的机会，这不就来了吗？金光，他的功德金光。江以嫣，原来是你。江以嫣，是这样的，感谢你对我直播的大力支持，如果你遇到什么应付不了的问题，可以来找我，我免费帮你解决。江以嫣，只要有需要，我会第一时间出现在你身边，为你摆平所有问题。江以嫣热情极了，满脑子都是功德金光，压根儿不觉得自己发的消息有多甜。那可是功德金光哎，那么多那么浓的功德金光哎，谁能抵挡得住这种诱惑？反正他抵抗不了。喵呜喵，将军蹭着他的小腿，江以嫣兴奋地把他撸了个遍。而另一边，金碧辉煌的庄园大厅内，青年坐在轮椅上，面前是巨大的落地窗，
窗外是花团锦簇的漂亮花园，几名花匠佣人正勤勤恳恳地修剪花枝，争取让花朵开得更加漂亮美艳。青年身后的老管家正汇报着旗下公司送来的资料文件。这个季度鲨鱼直播效益比之前几个季度高了5个点。沈岩鹤垂眸盯着手机，修长骨节分明的手指在屏幕上轻轻划过，阳光透过落地窗照在他身上，给那苍白病色的脸增添了几分暖色。他模样格外俊美帅气，带着病气的面容非但没减色，反而让他看上去多了几丝破碎感。任谁看了都会在心里感叹，好精致的病美人。老管家一边汇报信息，一边观察着家主脸上的表情，见他唇瓣微微上挑了个弧度，心里有些讶异。家主心情好像很不错。还有，黎氏集团向鲨鱼提出合作，不过他们有个要求，需要封停主播天机关的直播间。沈岩鹤脸上笑意减淡，视线从手机上挪开，看向老管家。他瞳孔颜色很淡，眼型是最漂亮的丹凤眼，眼尾上挑，不笑的时候看上去很有距离感，带着让人心悸的冷漠。老管家对上家主这眼神，心脏都漏跳了2拍。他忐忑地询问：家主，你有什么指示？沈岩鹤声音清冽：推了。什么阿猫阿狗也敢来跟我提要求？所有合作全推了。老管家心里琢磨着，这黎氏是不是惹到过家主，面上还是一片恭敬，点头应下。这黎氏要倒霉喽。沈家集团旗下的公司几乎囊括了所有行业，在整个华国都是数1数2的龙头，是其他公司的风向标。当沈氏拒绝和黎氏合作，那么其他公司自然也会有样学样的跟着做。黎氏要倒大霉喽。老管家替黎氏默哀2秒，而后转身将家主的指示告诉给旗下所有公司的负责人。第46章顾家晚宴。老管家离开后，整个大厅只剩下沈岩鹤一人。他面色冷漠，阳光下的瞳孔颜色愈发浅淡，怀里的手机又抖动了2下。沈岩鹤垂眸看去，江以嫣，对了，给你看看将军。江以嫣，照片。对方一连发来好几张照片，照片里的主角是只通身黑色的小奶猫，正抱着根一次性筷子猛啃。照片里隐约还能看到一双白皙漂亮的手，修长莹润的手指修剪得格外干净，泛着粉色的指尖随意搭在地面上，或漫不经心地勾着小奶猫下颚。这只小奶猫的名字是沈岩鹤起的，约莫也是这个原因，让平常对宠物毫无兴趣的他，破天荒觉得照片里的小奶猫看着非常的顺眼。他嘴角又扬起一点细微的弧度，眼眸微微眯起。江以嫣是他旗下公司的主播，沈岩鹤很早就知道了，之前鲨鱼负责人给他打电话说过对方提出的古怪要求。沈岩鹤坐在这个位置，自然也了解玄学圈的一些古怪条件。平时他压根儿不会在意这点小事，但那天他却破天荒的上网看了直播间回放，直播里出现的女人让他感觉到好奇，所以沈岩鹤亲自打电话跟对方聊了合同。后来因为要处理的事情太多，沈岩鹤有些遗忘了这个人，直到那天在深海市自家酒店的餐厅里相遇，他让保镖问女人要了联系方式，甚至邀请她吃饭。虽然被拒绝了，沈岩鹤却不觉得生气，反而对他兴趣更浓，关注直播，有空就会去看，这或许是好事吧。沈岩鹤垂眸回了句可爱，清浅眼眸中隐藏着深深的厌世情绪。这个世界太无聊了，有个能让他提起兴趣的人也是件好事，希望这种兴趣能持续的久一些，更久一些。将军照片发过去，得到回复后，江以嫣见好就收，免得表现得太过热情，把人给吓跑了。反正他找到了能够日常聊天促进感情的话题了。江以嫣看向趴在地毯上和一次性筷子较劲的将军，表情是前所未有的慈祥和蔼。将军，你家主人的未来就全靠你了。江以嫣柔声说着，摸了2把小奶猫的脑袋，得到2声奶声奶气的奶猫叫。放心，不会亏待你。江以嫣似乎听懂了小猫叫声的含义，笑眯眯地说了一句，然后打开淘宝，开始疯狂下单小猫必用品。猫窝买大的买贵的，猫爬架买大的买贵的，猫砂盆买大的买贵的，罐头猫砂猫条猫零食全都买最贵最好的。疯狂购物一波后，江以嫣的心情更好了，又为将军喝了羊奶，随后上2楼午睡。时间眨眼到顾家晚宴当天，要不是黎梦玲发消息来问，江以嫣差点都快忘记这茬了。她敷衍的应付2句，待到晚上随便穿了件原主之前买的几百块的红色长裙出了门。地点在靠近郊外的一座欧式庄园，顾氏在临江市的地位可比黎家高出不止1点半点，来往的有权有势有钱的人非常多。江以嫣乘车来时，庄园外的停车场里已经停满了各式各样的豪车跑车，穿着得体服饰打扮得十分精致的男男女女们笑着进入庄园。庄园灯火通明，铁门上缠绕着漂亮的粉蔷薇，在灯光照耀下愈发娇艳漂亮，正中心的喷泉也在光芒照耀下泛着5颜6色的光华。江以嫣今天穿的红色长裙非常吃身材，她身材好，前凸后翘，下车后往前走，裙摆随着动作来回摆动，像是一朵盛开的莲花，颇有种步步生莲的感觉。而这红色更是衬得她肌肤白皙胜雪，黑色顺滑的长发随意散披身后，妩媚上扬的眼尾，娇艳饱满的红唇，鼻梁高挺，容颜精致明艳。往前不过走了2步，
便吸引了不少视线。女士您好，请出示请帖。站在门口穿着制服的迎宾人员面对江以嫣时，声线都温柔了千百倍。江以嫣拿出黎梦玲寄来的请帖递过去，迎宾员随意看了两眼，微微弯腰礼貌道：“请进。”庄园花园里已经站着不少来客了，白色餐桌上放着数不清的甜品餐点，穿着制服的服务员手里举着托盘，在来客间来回穿梭。江以嫣对这种晚宴没什么兴趣，随便找了个角落的位置，拿了个小盘品尝桌上的甜品，味道真不错啊。她眼眸亮了亮，在餐桌前穿梭，吃得更欢了些。周围投来许多明里暗里的打量视线，江以嫣没把这些打量放心上，自顾自地吃着。漂亮的女士你好。有人按耐不住走上前来，冲江以嫣露出一抹自以为帅气的笑容，压低嗓音问：“不知道有没有荣幸可以和你交个朋友？”江以嫣抬眸看过去，面前的男人穿着一身定制的白色西装，头上似乎喷了一整瓶的发蜡，脸上的粉扑得跟刷墙一样。偏偏他还自以为良好，笑容油腻自信。江以嫣往后退了小半步，敷衍的笑笑：“不好意思，我对男人过敏。”西装男。江以嫣无视对方僵硬的表情，扭头换了个地方待着。但刚刚那男人就像是开了个头，后面总是有男人过来搭讪，话里话外都在问他的背景家世。江以嫣被问得有些烦了，直接回答：“没背景，没家世，孤儿一个。”他这话一说，周围的视线瞬间有了变化。那些男人好像更自信了，自信中带着一点蔑视和势在必得，上来就递名片，暗示能给他更好的生活。江以嫣，原来山下的男人都这么普通又自信，还恶心，真是开了眼界了。他忍了又忍，才控制住想从包里掏符纸，给这群人一点小小震撼的欲望。还好宴会正式开始了。当顾家人出现在大厅时，整个庄园都安静下来。一名看起来格外有气势的中年男人手握麦克风，来了段开场白。当他说话时，没有人继续走动，而是认真听着男人说话，然后时不时鼓掌。他看着和黎梦玲照片里那男人有2分相似，应该是后者的亲爹。江以嫣转开视线，在场内扫了一圈，捕捉到了黎家人的身影。几天不见，黎东照模样似乎憔悴了不少啊，眉头紧紧皱起，都快能夹死苍蝇了。旁边黎梦玲穿着高奢裙子，打扮得精致漂亮，眼神在场内跳跃着，像是在寻找什么人。他今天真的会出现？黎东照沉声问。黎梦玲点点头，姐姐答应了要来，我相信她应该不会反悔。黎东照皱紧的眉头松了松，还算他有点良心。这几天不知道怎么回事，之前合作的好好的合作方突然就不合作了，虽说对方赔了违约金，但他还是亏啊。1个2个反悔就算了，几乎所有合作都反悔了。照这样下去，公司迟早得完蛋。他必须和顾家搭上关系，只要能跟顾家合作，公司就不会有问题。如果江以嫣愿意和顾家联姻，作为回报，他届时会多给点嫁妆，保证他一辈子衣食无忧。第47章，江小姐又见面了。江以嫣还不知道黎东照内心的想法，要是知道，一定会讥笑着冲他竖个中指。真是长得丑想得美。等到顾家老总发言完毕，他的长子又上台发表演讲，演讲结束之后才能自由活动。想和顾家攀关系合作的人追随着老顾总和小顾总离开，其他女眷则围在顾家女眷身边。江以嫣收到黎梦玲发来的消息：“黎梦玲，你在哪儿？我怎么没看到你？你不会没来吧？”江以嫣在。黎梦玲，半小时之后去2楼左手边第1间房，我给你争取到了见面的机会，你自己好好把握住。江以嫣敷衍地回复了个 OK， 继续埋头吃甜品。哦，为了防止有人来打扰，他特意在自己身上贴了张符纸。这张符纸没有别的作用，就是可以降低存在感，在其他人面前做到隐身的效果，这样就不会一直有人来妨碍他品尝美食了。半小时后，江以嫣慢悠悠地朝着庄园2楼溜达去，踩着金碧辉煌的旋转楼梯到2楼，左手边第1间房房门紧闭，隔音效果很好，听不见里面有什么动静。江以嫣抬手敲了敲门：“请进。”江以嫣握住门把手一拧，推开门，对上几双探究和打量的眼眸。顾琛打量着门外的红裙女人，饶是见过不少女人，在看到门外那个时，他眼底还是闪过一抹惊艳。不过毕竟年龄摆在那儿，他回过神，没什么表情的询问道：“有事？”顾琛以为这又是一个想投怀送抱获取好处的女人，谁知道对方微微一笑，说出的话直接震惊了顾琛父子俩。“你好，我来救你儿子的命。”顾琛，儿子顾野迷，你要不要听听自己在说什么？女士，你这笑话并不好笑。顾琛皱起眉头，有点不耐，不过并未在脸上表现出来，语气还是很温和，但逐客的意思很明显。我们在商量事情，要是没其他事情，麻烦请你离开。毕竟在高位待了几十年，顾琛身上的气势很足，这要是换个人，指不定就尴尬的脸红着跑了。但江以嫣也不是普通人，上辈子顾琛这样的高位者见过不下2位数，早就免疫了。你二儿子不是被高烧烧坏的脑子，他是魂魄不全，只有1魂3魄。他站在原地没动，无比认真地告知面前的人。顾野迷闻言也忍不住皱眉了：“你是哪家的小姐？听不懂别人说的话？”看得出来，两人觉得他说的话像放屁。
江以嫣啧了一声，正准备从包里摸出黄符给这父子俩露一手，还不等他打开包，顾琛接了通电话，刚刚还皱起的眉头肉眼可见的松开，面上浮现出些许激动的表情。好，我马上来，一定要好好招待他。顾琛说完收起手机，也不管江以嫣了，大步往门外走。爸，出什么事儿了？顾野迷问道。顾琛，沈家那位来了。顾野迷一听比他爸还激动，沉着冷静的眸子猛地瞪大，有点不敢置信。沈家那位，他怎么会来？不是说他对这种宴会不感兴趣？我怎么知道？顾琛也很疑惑，但现在不是疑惑的时候，务必要好好招待他，若是能攀上关系，他们顾家将能迎来一次大机遇。激动的父子俩管不了江以嫣了，步伐快得像是有狗在后面追，眨眼就到了楼梯口。江以嫣，好，他还是头一次遭遇这种对待，上辈子谁见了不捧着？江以嫣今天还非得让顾琛父子俩听他说话。他重新挎好背包，跟着往楼梯口走。庄园大厅门口被围了个水泄不通，不管男女都围在那一块儿，各种恭维的话语声音不要钱似的往外说。沈总，百闻不如一见，没想到居然这么年轻。年轻有为，咱这些上了年纪的已经被拍死在沙滩上了。沈家主，我是不知道有没有机会能和贵公司合作。江以嫣好奇被围着的人是谁，走了没2步，就看到人群当中那抹极其耀眼的存在，那金灿灿的功德，那紫气缭绕的紫薇之气，不是他心心念念的沈延鹤又是谁？看着坐在轮椅上微微笑着的青年，江以嫣眼睛噌的就亮了起来，立刻把顾家父子俩遗忘到10万8千里外。青年若有所感，偏过头朝江以嫣所在的地方看过来，清浅漠然的眼眸漂亮的像熠熠生辉的宝石。江以嫣还站在旋转楼梯的台阶上，居高临下，所以能一眼看到人群之中的沈延鹤。而沈延鹤坐在轮椅上，微微抬头和他对上眼神，他那如水墨画般精致淡雅的眉眼弯了弯，脸上带着温和的笑容，打招呼般冲江以嫣点了点头。随后沈延鹤偏过头，对一直跟在身边的几个保镖说了2句话。冷脸保镖立刻冲身边的人群道：请各位散开，我家主子不喜欢被这么多人围着。想递名片，请交给燕龙。一名穿着西装戴着眼镜，看上去挺斯文的男人笑了笑：诸位，请到我这儿来。众人虽然有点不乐意，却不敢忤逆，悻悻散开，跟着那位叫燕龙的戴着眼镜的斯文男人离开。不到1分钟，围在沈延鹤身边的人就散得一干二净。江以嫣在人群中看到了黎东照一家，黎东照一改在他面前高高在上的模样，脸上带着谄媚讨好的笑，跟在燕龙身边，似乎想要极力推荐自己。可惜燕龙身边围着的人都抱着跟他一样的想法，大伙儿你一言我一语，声音交织在一起，嘈杂无比。顾琛父子俩是宴会的主办方，厚着脸皮跟在沈延鹤身边，没有离开。他们是宴会主人，照顾客人是应该的。父子俩虽然都是这么想的，但2人还是密切关注着沈延鹤的表情，只要对方泄露出哪怕一丁点的不耐，他们都会连滚带爬的离开。没办法，沈氏太庞大了。如果说顾家是临江市的土皇帝，那么沈氏就是华国的土皇帝，甚至于在国外都有一席之地。沈延鹤并没有给父子俩眼神，而是让保镖推着轮椅往前走，最后停在楼梯前。江小姐。沈延鹤看向江以嫣，笑得温和，又见面了。他的声音非常好听，清冽磁性，如同让冬雪融化的春风，柔和温润，却又带着些许不易察觉的淡漠，看上去平易近人，实则对谁都防备疏离。第48章，原来你还是我老板沈先生，真巧，你也来玩。江以嫣步伐轻快地下了楼梯，眼里带着几分惊喜，语气很热络，却并不让人觉得厌烦。这个宴会真是来对了。江以嫣心道，没想到居然能在这里遇到沈延鹤，这难道不是上天注定的缘分吗？连老天爷都支持他从沈延鹤身上赚功德金光。面对江以嫣热情的态度，沈延鹤微不可见地顿了顿，修长手指轻轻摩挲轮椅扶手，随后轻轻嗯了声。他这段时间在临江市，顾家知道后也给他发来了宴会请帖。沈延鹤对这种宴会并不感兴趣，但打听到江以嫣也在受邀名单中，突然就想来了。他也说不准究竟是为什么，但直觉告诉他，或许面前这位明艳漂亮的女人能帮他。沈延鹤很相信自己的直觉，毕竟他靠着直觉躲过了好几次生死危机。沈先生，您认识这位小姐？顾琛惊讶地看着2人的互动，视线转到江以嫣身上，对她从长得好看想靠美色上位的印象转变为和沈先生认识一定很重要，要好好对待。沈延鹤微微颔首，回道：跟我有合作。江以嫣有点茫然，合作？什么合作？像是看出了他的疑惑，沈延鹤又说了一句：鲨鱼直播是我旗下的公司之一。江以嫣恍然大悟，之前打电话跟我聊合同的人是你？怪不得他总觉得沈延鹤的声音听着很耳熟，好像在哪里听到过一般。没想到对方四舍五入还是他的老板。沈延鹤温声回道：是我。哈哈，原来是自家人。顾琛选择性遗忘了刚刚对江以嫣的态度，爽朗一笑：沈先生，江小姐，不如我们上楼聊聊，在大厅聊总是会被人盯着，不太舒服。江以嫣没意见，沈延鹤也没意见，
因着沈延鹤坐在轮椅上的缘故，他们并没有从旋转楼梯上楼，而是乘坐家用电梯。是的，这么大的庄园，当然也有电梯的存在。这次他们没去2楼，而是直接去了5楼。5楼内部装饰比起楼下更显低调奢华。顾琛领着人进了书房，让儿子去给2位贵客泡茶。沈延鹤的保镖们没有进屋，就在门口守着。可江小姐，你之前说我家小二不是被高烧烧坏的脑子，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顾琛其实是想和沈延鹤聊的，但他也听说过后者不太喜欢被人套近乎。据说之前有家公司老板不管不顾地缠着沈延鹤，想要合作，最后不仅没合作成，连带公司都被打压的破产了。顾琛可不想马屁拍到马腿上，还是先跟这位江小姐聊聊吧。虽然这话题听起来怪怪的，但为了自家公司发展，就稍微牺牲一下小二好了。顾琛主打的就是一个能屈能伸，人有3魂7魄，缺一不可。面对询问，江以嫣非常有职业道德的回答：3魂分天魂、地魂和人魂，7魄为尸狗、腐屎、雀鹰、吞贼、飞毒、除秽、臭肺，对应的是人的喜、怒、哀、惧、爱、欲。你儿子仅剩下人魂，7魄也仅有喜、怒、惧，而表现出来的就是他看上去痴痴傻傻，一副小孩心性，只会做出一些最基本的表达。顾琛，这不还是傻子吗？江以嫣摇头，不一样，傻子是脑子出了问题。他们虽然傻，但对情绪感知是正常的，寿命也正常。你儿子感知不到他人的情绪，最主要的是他寿命受到影响。5年内若是找不回丢失的魂魄，必死无疑。最后4个字他说的铿锵有力，非常笃定。一时间，书房内气氛顿时沉寂下来，显得格外压抑。顾琛表情很难看，处于发火边缘，但又碍于沈延鹤在这里，不敢发火。说实话，他压根儿不相信江以嫣说的话，神神叨叨，听起来就不靠谱。倒是沈延鹤若有所思，骨节分明的手指在轮椅扶手上屈指轻点，出声打破沉默。如果我没记错，顾二少爷小时候就是这状态了，距今至少10几年，缺少的魂魄还能找得回来。江以嫣信心十足，别人不行，我肯定没问题。他脸上带着笑，笑容明媚又张扬，仿佛没什么问题是他解决不了的。自信且傲慢，却并不惹人讨厌。顾琛见沈延鹤对此很感兴趣的样子，心中怒火慢慢熄灭，垂着眼仔细琢磨片刻，立即换上另一副面孔。虽说有点委屈二儿子，但这可是能和沈家搭上关系的最好机会。而且顾琛心里未必没抱有一丝丝期望，万一这位江小姐说的是真的呢？万一他的儿子还能恢复正常，过上正常人的生活呢？所以顾琛表现得非常热情和激动。那江小姐能否帮我家小二找回缺失的魂魄？放心，酬劳方面我们一定不会亏待你。江以嫣懒得去猜顾琛的心思，听他愿意让自个儿帮忙了，也想着在沈延鹤面前表现一下自己。好的，那现在带我去找你儿子。他说着偏头看向沈延鹤，沈先生一起去。沈延鹤弯起淡雅的眉眼，轻轻笑了2声，颔首应下。好，那我也去开开眼界。顾琛闻言立刻打电话安排下去。宴会还没结束，他让大儿子顾野弥留下来，自己则准备带着江以嫣和沈延鹤去顾家老宅。顾野弥也想跟着回去，不过他也知道宴会还没结束，作为主人公的他们都走了，影响不好，只能不情不愿应下。车子已经备好了。顾琛道：沈先生，江小姐，我们走吧。他打开书房门，让江以嫣和沈延鹤率先出去，几人搭乘电梯来到大厅，往庄园外走。沈延鹤只要出现，那一定是众人注视的目标，所以当江以嫣跟在沈延鹤身旁出现在庄园外时，能感受到4面8方投来的视线，或惊讶，或好奇，或羡慕，或嫉妒，或震惊愤恨。人群中，黎东照和黎梦玲看向江以嫣，前者眼里的情绪是震惊诧异和些许狂喜，而后者则是愤恨嫉妒和淡淡的杀意。江以嫣，他怎么会在沈家主身边？梁颖诧异出声，随后咬牙道：他是不是想靠脸上位？我怎么会生出这么丢人的东西？黎东照却轻斥了一句：能勾搭上沈家主，那就是他的本事。沈延鹤不近女色是出了名的，不是谁都能勾上他。他眯着眼笑了起来，这个女儿还是有可取之处的，至少那张脸确实能让男人为之神魂颠倒。黎东照又看向梁颖和黎梦玲，说出的话带了点敲打的意味：你们要跟他打好关系，梦玲，你把你姐的微信推过来，都加上，最好能让她回家。语气态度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黎梦玲心里满是愤恨和不甘，但面对黎东照炙热的眼神，她只能乖巧应下：我知道了，爸爸。黎东照很满意黎梦玲的听话，整理了一下衣服，迈着自信的步伐朝前走去。江以嫣是他女儿，他是江以嫣的父亲，过去说2句话很正常吧。第49章吉因命格。然而黎东照还没靠近，就被沈延鹤的保镖们给拦住了，不让他靠近。黎东照也不慌，指着江以嫣说：我是他父亲，就过去说2句话。保镖看了看江以嫣，后者正和沈延鹤说话，没注意到这边的情况。保镖面无表情地丢下一句：稍等。江小姐，
那边有人自称是你的父亲，想跟你说2句话。江以嫣动作顿住，挑眉转头看过去，正好对上黎东照和蔼友善的目光和表情，跟之前高高在上、一脸嫌恶的模样形成鲜明对比。他没理会黎东照发出的友好讯息，看了2眼便转回头，慢悠悠地回了句：“跟他不熟，没什么好说的。”保镖闻言又看向沈延鹤，后者微微颔首，俊美的脸上并没有多余的表情。保镖这才回去对黎东照说：“抱歉，江小姐并不想听你说话。”黎东照脸上表情顿时一僵，心里又冒出怒火，恨恨瞪向那抹单薄高挑的身影。他这是什么意思啊？难道真不想认他这个爹，还是觉得攀上高枝儿，看不上他们黎家？黎东照气得想骂人，可面对1米9身高马大的保镖，只能硬生生忍着火气，眼睁睁看着江以嫣离开。顾琛将刚才发生事情看在眼里，有些疑惑：“江小姐，黎东照是你父亲？我记得他女儿好像另有其人，黎家真假千金的事情几乎没人知道。当年医院抱错了孩子，我才是生物学上他们的亲生女儿。”江以嫣并没有藏着掖着的意思，不过她的态度也很明显，压根儿不想跟黎家纠缠。顾琛若有所思，这段时间黎家跟顾家来往的还算频繁，因为黎东照想和顾家合作，拿下他们手里的项目，但因为竞争公司和黎家实力相差无几，所以顾琛还在观察。不过现在看来，观察可以结束了。顾琛看向轮椅上的青年，默默在心底做下决定。一行人坐上顾琛准备好的加长版保姆车，朝着顾家老宅而去。1个小时后，众人总算到了顾家老宅。宅子灯火通明，大概是听到车子的声音，一名贵妇打扮的女人出现在门口，表情隐隐有些激动。顾琛率先下车，刚刚在车上的时候，他发消息跟妻子说明了情况，让家里人做好接客的准备。和顾琛不一样，顾夫人对江以嫣说的话深信不疑。他跟2儿子待的时间最长，也发觉了儿子跟寻常傻子的不同之处。爱莲，这位是沈先生，那位是江小姐。顾琛看到妻子迎上来，温声介绍道。林爱莲冲2人笑了笑，快进来，屋里已经备好了茶点。他说着，目光落在江以嫣身上，心想这姑娘长得可真好看啊，她真的能让园艺变回正常人吗？江以嫣并不知道这位美妇人的想法，跟在后面慢悠悠的进房间，一眼就看到桌上摆放着的各色甜点。她在庄园就没吃饱，下意识舔了舔唇瓣，饱满的嘴唇附上一层水光，眼眸波光潋滟。这些甜点是我亲手做的。顾夫人笑盈盈地说，平日在家闲得无聊，就喜欢做点好吃的，尝尝味道如何。江以嫣眼眸弯弯，那我就不客气了。她捻了一块形状像是花瓣的粉色糕点，咬了一口，口感绵长酥软，有一股淡淡的草莓味，好吃。江以嫣毫不吝啬地竖起大拇指，并强烈推荐给沈延鹤，沈先生你也尝尝，味道真的很不错。她唇边沾了些糕点的碎屑，明艳绝美的长相增添了几分可爱的气息。沈延鹤不喜欢吃甜品，但看到江以嫣吃的那双妩媚漂亮的眼睛都眯成月牙了，沉默片刻，也伸手去捻了一小块。她的手很漂亮，像是上好的青玉瓷器，修长骨节分明，手背上的青筋微微鼓起，很是明显。沈延鹤就像是古代那种受过精心教育的世家子弟，举手投足间便是与生俱来的优雅与贵气，看得赏心悦目。不错，他给出评价。顾夫人微笑，好吃就多吃点，不过我再去准备，吃饱了再谈其他的。江以嫣一点也不跟人客气，坐在柔软的沙发上，边吃边说，现在把人带过来吧。顾夫人按捺住心里的紧张和激动，看了眼顾琛，转身上楼。片刻后，顾夫人再次出现在视线当中，身后跟着道高大的身影。江以嫣之前看过顾元一的照片，不过那张照片大概有些年头了，里面的人模样还比较稚嫩，不像现在，顾元一五官彻底展开，聚集了顾夫人和顾琛所有的优点，是个剑眉星目、宽肩窄腰、大长腿的大帅哥。只不过这位大帅哥脸上的表情呆呆傻傻，那双深邃黝黑的眼里也全是呆滞，看起来就不聪明的样子。但和寻常傻子不一样，他看起来更乖巧，像是个傀儡般紧紧跟在顾夫人身后。顾夫人小心翼翼将儿子推到江以嫣面前，眼里充满期待。江小姐，您看看我儿子他还有救吗？就连顾琛也忍不住寄望过来。江以嫣没说话，而是一边吃糕点一边盯着顾元一的脸看，顺便问了句，你儿子的生辰八字可记得？记得。顾夫人忙不迭点头，连忙报出儿子的生辰八字，甚至精确到了秒。听到顾元一的生辰八字，江以嫣愣了2秒，随即皱起眉头。他既然是阴年阴月阴日阴时出生，拥有极阴命格之人，也难怪他会缺失魂魄。这种命格之人向来是歪门邪道修士最喜欢的，以极阴命格之人的魂魄进行修炼，效率事半功倍不说，还能培养出一个极大的助力。至于为什么还留下了一魂三魄，江以嫣眼眸微微眯起，扭头看向顾琛和顾夫人，你们祖宗出过大关？用的是肯定句。夫妻俩被问得愣了一下，不过很快反应过来。顾琛点头说是有过一位将军。看出来了，不然你们儿子早死了。江以嫣指着顾元一道，极阴命格很容易被邪道盯上，你们儿子应当是小时候被抽走了魂魄，但因为祖上余阴庇护，才剩下了一魂三魄，活到现在
最多还有5年。房间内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在他身上。客厅天花板垂掉下来的吊灯散发出光芒，正好落在江以嫣身上。那一刻，看起来就像是他本身在发光般，好似在玄学这方面，他就是神明般的存在。沈延鹤手肘撑在轮椅扶手上，眯眼看向沙发上的女人，清浅淡漠的浅色眼眸里闪过一抹暗芒，手指交叉位于身前，指尖缓慢摩挲着，这是他思考时的惯性动作。无人知道他在想什么。第50章，做法寻魂呐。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顾夫人一听儿子最多只能活5年，脸色顿时惨白一片。江以嫣问：还记得他发生意外时的情况吗？顾夫人点头，记得。怎么可能忘记？他每晚午夜梦回的时候，都恨不得可以改变这个结局。说来听听。江以嫣调整了一个舒服的姿势，一边吃着糕点，一边听故事。啊，不对，是听来龙去脉。顾夫人整理了一下思绪，缓慢开口。在顾元义5岁的时候，顾家正处于上升期，顾琛忙得脚不沾地，而顾夫人也很忙，忙着和其他老总的女眷联络感情。顾元义幼小，顾夫人便经常带着他一起去参加各种聚会、下午茶活动。那是一次再寻常不过的下午茶聚会，聚会的地点在一家会员制的高档餐厅内。这家餐厅所在的位置比较偏僻，不过风景很好，两面环山，还有一处很大的草坪，可以用于会员们玩高尔夫。高尔夫草坪旁边是一处人工湖泊。顾夫人带着年仅5岁的顾元义一块儿去，本来聊得好好的，谁曾想转头就发现儿子不见了。他立刻找到餐厅负责人，最后在人工湖泊旁边找到浑身湿透、陷入昏迷的顾元义。找到他的时候就已经发起了高烧。顾夫人话语里满是自责和难过，是我害了他，如果不是我带他出去，或许就不会发生这种事情了。顾夫人说着，眼泪哗哗地往下淌。旁边一直像个木头人一样的顾元义却突然有了动作，用衣袖给顾夫人擦掉眼泪。他什么话都没说，就这么看着顾夫人，似乎在询问他为什么会哭，为什么要哭。顾夫人眼泪掉得更欢了，从小声呜咽转变为嚎啕大哭，就连情绪不外泄的顾琛也一块红了眼眶，默默走到妻子身边，揽着她肩膀，安抚性的轻轻拍打着。看得出来，这家人感情是真的很好。江以嫣闻言沉思2秒，缓缓开口道：这不怪你，就算你不带他去，他的命格摆在这儿，也会因为各种别的原因变成这样。最主要的原因是他的特殊命格被人给盯上了。江以嫣并没有要安慰顾夫人的意思，只不过实事求是地说出来而已。后者一副被安慰到的模样，擦干眼泪问：那怎么样才能让元义变回正常人？如果能让他回归正常生活，哪怕是要我付出性命，我也愿意。那倒不用。江以嫣摆摆手，帮我准备点东西，我做个法。他报出一连串做法需要的材料，包括但不限于公鸡血、香炉、香烛。顾琛一一记下，连忙打电话吩咐助理尽快凑齐这些东西。江以嫣也没闲着，他抽出桌上的湿纸巾，擦干净手上碎屑，而后起身走到顾元义身边。后者对他的靠近无动于衷。江以嫣从他头上拔下几根头发，等东西全部准备齐全之后，又刺破他的手指，取了2滴血。灯关掉，江以嫣给出指令。客厅里只剩下顾琛一家3口和沈延鹤，保镖们都被赶出了房间。顾琛闻言立马去关掉客厅的灯，眼前顿时陷入一片黑暗。不过很快又出现了光源。江以嫣手指间夹着的黄符自燃，赤红色跳跃的火光照亮了几人的视线。用自燃的黄符点燃香烛，江以嫣手里挥舞着桃木剑，面容严肃，嘴里念着咒语。随后抬起白皙的手指从桃木剑上划过，戳破指尖，滴出一滴鲜血。沾染了鲜血的桃木剑好似有了灵韵，像是蒙尘的珠宝被擦去了掩盖它的泥土一般。说不出哪里不一样，反正就是很不同。江以嫣用桃木剑挑起包裹着顾元义头发的黄符，轻轻一晃，符纸刷得烧成灰烬，落在顾元义鲜血上。而后那2滴鲜血活了过来，变成一根细细的红丝，漂浮在半空中。江以嫣挑眉，走吧，跟上这条红线，他会带着我们找到缺少的魂魄。他说着，偏头看向沈延鹤所在的位置。昏暗的环境下，沈延鹤的存在感更加强烈了些。忽明忽暗跳跃的火光倒映在他脸上，那张俊美无愁的脸庞，一半陷在黑暗中，一半暴露于火光下，神秘、邪气、漠然。这是江以嫣的第一感觉。沈先生要一起去吗？他问。沈延鹤似乎顿了2秒，轻轻笑了2声，温和道：这种开眼界的机会当然不能错过。行。江以嫣点点头，那走吧。他很上道的去帮沈延鹤推轮椅，看着对方身上的金光，舔了舔唇瓣，恨不得扑上去咬2口。光是靠近都感觉身体很舒服呢。顾琛夫妻俩早就被眼前这一幕给惊呆了，看到江以嫣推着沈延鹤都快走到门口，才双双如梦初醒般跟上去，眼里带着还未消散的愕然震惊。顾琛隐隐有种被扇了几巴掌的感觉。半空中的红线十分明显，朝着西南方向飘，这画面太离奇了。顾琛当机立断，选择自己开车跟上去。沈延鹤的保镖们则坐在另一辆车上，紧紧跟在后边。所幸红线速度并不快，他们不会跟丢。不知跟了多久，车外的景象由高楼大厦逐渐变得偏僻荒凉。
顾琛皱起眉说：“这好像是出城的国道。”江以嫣看着越来越亮的红线道：“应该快到了。”话音刚落下，红线一个扭头，直接往山上钻。顾琛踩下刹车，有点懵逼，下车跟上。江以嫣却早有准备，打开车门就窜了出去。身后的保镖也迅速下车，将沈延鹤从车里抬下来。他的轮椅是定制的，就算在崎岖山路上也能如履平地般的前行。这是一座未被开发的荒山，山上野草丛生，几乎有1米多高。顾琛一边拽着妻子的手，一边拽着顾元一的手，走得异常小心，害怕草丛里会钻出什么蛇虫鼠蚁来。不过这种担心属实多余。江以嫣五感敏锐，要是有东西钻出来，肯定会出声提醒。他们越走越深，越走越慌，到了半山腰的位置，红线像是发现了目标，一头扎到某个地方，消失不见。红线不见了，顾夫人走得气喘吁吁，全凭着一腔执念。看到红线没了踪影，她顿时着急了起来，下意识看向江以嫣。不用急，江以嫣在红线消失的地方转了2圈，有个小阵法，破掉就行。她忍不住在心里感叹，这个世界的玄学实在是太低级了，好粗糙的阵法。就算来的人不是他，而是上辈子道观的挂名弟子，他们都能轻而易举地将阵法破除掉。第51章，来都来了，江以嫣几乎是瞬间就找到了阵法的核心。不过为了不打草惊蛇，他没有毁掉阵法核心，而是摸清楚阵法后，领着身后的人直接进去。跟紧我，小心别掉队。这个阵法没有杀伤力，作用不过是迷惑人的视线和感知，类似于鬼打墙的效果。听他这么说，顾琛夫妻俩立刻拉着儿子紧紧跟上。最轻松的当属沈延鹤了，安安静静坐在轮椅上，什么都不用管，就等保镖推着往前走。一行人往前走了大概10来分钟，黝黑的山洞入口出现在众人眼前。洞口很大，可以同时容纳4、5人进出。洞口漆黑一片，晃眼一看像是巨兽张开的血盆大口，四周弥漫了一圈白色粉末，夜风拂过，洞内飘出腥臭刺鼻的难闻臭味。什么味道？顾夫人下意识用手捂住鼻子，微微皱起眉头。江以嫣鼻尖耸了耸，就是这儿了，里面没人，进去吧。这股味道可不就是死气和阴气吗？还夹杂着些许怨气和其他难以言说的气味。他没有感受到活人的存在，想来的这处山洞的主人正好出去了。江以嫣往前走了2步，又停下脚步，想了想，从包里掏出几张平安符分出去。这是我亲手画的平安符，虽然有我在，你们应该不会遇到什么危险，但以防万一，还是拿着。江以嫣出门的时候，特意在包里塞了不少平安符，此刻正好派上用场。他数了数沈延鹤身后的保镖，干脆抓了一把塞到后者怀里。沈先生，你自个儿分一下。沈延鹤垂眸看向怀里的一叠平安符，他微微抿起唇瓣，修长的手指夹起一张平安符，仔细打量2眼。平安符被叠成3角状，隐隐能看出朱砂的痕迹，似乎还能嗅到一股淡淡的馨香，和寺庙里送的平安符并没区别。沈延鹤纤细卷长的压青睫毛颤了颤，拿出几个平安符递给身边的保镖，让他们自己分。OK， 进洞。江以嫣等了2分钟，见他们分配好平安符，摸出手机，打开手电筒模式，领着人往洞里走。符一进洞，便能清楚感受到周遭温度猛地降低。6月份夜晚温度说不上燥热，但也绝对没这么阴冷。洞内很安静，只能听到脚踩在地面上发出的摩挲声。走了约莫有7、8分钟，眼前昏暗压抑的环境陡然一变。眼前应该是自然形成的石室，里面堆放着乱七八糟的东西，瓶瓶罐罐堆满了角落。消失的红线重新出现在众人视线中，它像是失去了方向的无头苍蝇，在半空来回盘旋了几圈。他在找什么？顾夫人疑惑地问道。江以嫣瞄了眼，在找你儿子缺失的魂魄。顾氏夫妻俩闻言眼睛同时一亮，小易的魂魄在这里。江以嫣点点头，这些瓶瓶罐罐里面装的可不是什么好东西，别碰里面的东西。他提醒了一句，这里面晦气太杂，要是进入人体内，怎么着也得重病一场。看着其他人都老老实实的没动，江以嫣自个儿则在石室里来回溜达，这里摸一摸，那里碰一碰。瓶罐大多都是黑褐色，罐身上累积了一层厚厚的类似淤泥一样的不明物体，很浓郁的腥臭味。江以嫣还听到瓶子里有什么东西在爬动的声音，虫、蛊虫、羊蛊。他回忆起洞口看到的白色粉末，心里大概有了猜测。放下手中的罐子，江以嫣仔细扫了眼石室，最后视线定格在一个被单独放着还贴了符纸的黑罐上。他拿起黑罐，别说还有点重，江以嫣只觉得手上一沉，掀开符纸和盖子，冲天的阴气扑面而来。他那浓密野性的眉毛上迅速浮现一层晶莹冰霜，犹如无头苍蝇般到处乱窜的红线也找到了目标，嗖一下钻进江以嫣怀里的罐子中。找到了。江以嫣眼眸弯了弯，拍拍怀里的罐子，你们儿子缺少的魂魄就在这里面。顾夫人，顾琛，天杀的，居然让他们宝贝儿子铸破罐子。夫妻俩紧紧盯着江以嫣怀里的罐子，露出一副欲言又止、只言又欲的表情。江小姐，顾琛斟酌着用词问，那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做呢？江以嫣，回去再说。顾元义的魂魄找到了，
剩下要做的就是做法，让缺失的魂魄归位即可。但这里可不是什么做法的好地方。好好，回去。顾琛一手牵着妻子，一手牵着木愣愣的儿子，时刻准备离开。主要是这个山洞给人的感觉太怪异了，总觉得好像有什么东西躲在暗处盯着他们，随时都会扑上来将他们吞拆入腹。说着要走，但江以嫣视线却慢悠悠从瓶瓶罐罐身上扫过。他已经猜到了，藏在石洞里的人是位蛊师，瓶罐里大概都是他培育的蛊虫，而顾元义的极阴魂魄对蛊虫来说是大补之物。如果培育出蛊王，再给他吃下极阴魂魄，实力绝对会暴涨，成为蛊王中的佼佼者。不过看样子他的蛊王迟迟没培育出来，这也给了顾元义喘息的机会，否则他或许早就死了。走，江以嫣收回视线，抬脚准备往外走，耳朵动了动，捕捉到一阵细微的声响。他眼眸微微眯起，迅速锁定声音发出的源头。那是个大概只有巴掌大的棕褐色罐子，罐身上绘着诡异图案，盖紧的盖子正微微鼓起，像是有什么从内部撞击盖子。江以嫣凑过去，在罐身上摸了摸，有些惊讶。咦，这里面的蛊虫好像要成为蛊王了。他眼睛瞪圆了一瞬，而后又弯成月牙。真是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这只蛊王他就不客气的带走了啊。来都来了，总不能空手而归吧。江以嫣毫不犹豫地抱起罐子，走吧。说完便带着顾琛夫妻俩还有沈延鹤跟他的保镖们大摇大摆地从人家的石洞中离开。走到洞口又停下脚步，礼尚往来，既然他拿走了人家的东西，自然也得留下点什么，那就给他留个阵法吧。留什么阵法呢？啊，就留个迷幻阵好了。江以嫣利落地布置好阵法，随后领着人重新回到马路上，乘车回顾家老宅。第52章，你是天选之子，天道宠儿。回到顾家老宅时已经是晚上11点了，不需要顾琛夫妻俩催促，江以嫣自觉地提出帮顾元义把缺失的魂魄塞回去。时间太晚了，他家里还有只小猫仔在等着呢。早点结束，回去喂猫了。让离体的魂魄回去并不困难，从开始到结束仅仅花了不到10分钟时间。顾元义紧闭双眼躺在床上，深邃浓密的眉宇紧紧皱起，像是做了噩梦。江以嫣看向面露担忧的顾琛夫妻俩，说等他清醒过后会有一段适应时间，这段时间里你们需要陪伴在他身边。如果出现什么异样状况，第一时间告诉我，这上面有我的联系方式。江以嫣从小包里摸出名片递给顾琛，时间不早了，我得回家了。顾琛忙不迭开口，江小姐，这么晚了，我让司机送你回去吧。行。江以嫣刚想同意，旁边一直当作背景板的沈延鹤说话了。他微微笑着，清浅的眼眸看向江以嫣说，我送你回去。能跟沈延鹤多些相处的时间，江以嫣怎么可能拒绝，当场就应了下来。他美滋滋的抱着从石洞里带出来的罐子，坐上了沈延鹤那辆低调却又宽敞舒适的加长版豪车。江以嫣舒舒服服地坐在座椅上，扭头看向就在他旁边的沈延鹤，后者正慢条斯理地整理衣服袖口，大概是察觉到他的目光，抬眸看过来，清雅浅淡的眼眸浮现出细微的笑意，让人如沐春风。怎么了？沈延鹤问。江以嫣盯着他的脸看了好一会儿，微微蹙了下眉，没什么，就是我无法从你的面相中看出你的命，像是蒙上了一层柔和却又朦胧的纱布，隐隐绰绰的看不清楚，只能瞧见在他身上过去发生的一些事情。江以嫣很少遇到这种情况，不过转念一想，他也是第一次遇到拥有这么浓厚的功德金光以及紫微气的人。换作古代，那可是真龙天子般的存在，是天道宠儿。看不到他未来的命运走向，似乎也很正常。沈延鹤闻言来了点兴趣，为什么会这样？这种情况你经常会遇到吗？不会。江以嫣摇摇头，心想这世界上怎么可能出现那么多天道宠儿，几百年能出一个都不错了。他简单跟沈延鹤解释了一番，重点说明他身上的功德金光和紫微气，非常肯定地说，你是有大造化的人，命运会偏向你这边，无论你遇到什么困难和危机，自会有人帮你清扫解决。你就是天选之子，天道宠儿。这要是换成其他人听到，估计早高兴的分不清东南西北了。而沈延鹤却只是漫不经心一笑，似乎并没有把这些话放在心上。很快，车子在江以嫣公寓外停下，他抱着罐子下车，冲沈延鹤挥挥手道别，拜拜沈先生，下次有机会再见，如果你遇到危险，一定要跟我说，我会第一时间出现。为了功德金光，沈延鹤已经不是第一次听到这句话了。他眯了眯眼眸，深邃莫名的视线从江以嫣脸上扫过，然后轻轻笑了起来。我会找你的。沈延鹤扭头对身后的保镖说，你们送江小姐上楼。好的，主子。2名保镖恭敬应下，面无表情地跟在江以嫣身边，随着他一块进入公寓楼里。看着那抹纤细高挑的身影消失，沈延鹤唇角噙着的笑容也在同一时刻消散，表情归于冷漠。他往后靠了靠，修长的手指在座椅扶手上屈指轻点，玻璃车窗倒映出他面无表情的俊美面容，那双狭长深邃的凤眸里满是冷漠，没有半点情绪波动。江以嫣在2个1.9米、人高马大的保镖的护送下，安全来到自家门口。
我到了。江以嫣从包里摸出钥匙，准备去开门。他所处的位置靠近电梯和旁边的安全通道。就在江以嫣拿出钥匙准备开门时，突然察觉到有一道略带杀气的视线从安全通道内看过来。他动作微不可见地顿了顿，什么也没说，插进锁孔里轻轻扭转，笑着朝2位保镖挥手：“回去替我向沈先生道谢。”保镖们面无表情应下。等到江以嫣关上房门后，2人互相对视一眼，快步朝着安全通道奔去。很快，安全通道里传来激烈的追逐打斗声。“No No No！” 江以嫣刚打开房门进去，就听到一声高过一声的猫叫，像是在埋怨他为什么回来这么晚。“行了，马上给你泡羊奶。”江以嫣反手开灯，拿出羊奶粉，走到床边往下看，手里动作不停，熟练的泡羊奶粉。将羊奶倒在碗里，将军一头扎进去，暴风吸入。而江以嫣则是再次回到窗边往下看，正好看到送他回来的2个保镖，一人手里拎着个人。那2个被拎着的男人一看就是被狠狠教训过，鼻青脸肿，隐约还能听到哭泣求饶声。江以嫣瞧见车窗摇下，沈延鹤那双漂亮修长的手探出来，指尖夹着根燃至一半的香烟，白色烟雾飘散于空气中。他勾了勾手指，将香烟摁在其中一个鼻青脸肿的男人身上，后者下意识想哀嚎，被保镖一巴掌拍晕过去。江以嫣心想，长得好看的人不管做什么都赏心悦目。滴滴，手机震动2下，他摸出手机看了眼，沈延鹤最近小心些，是沈延鹤发来的消息。江以嫣回了个表情包，再往楼下看，只看见了车子行驶离去的车尾气。他关上窗户，转身看到吃饱喝足的将军正磨着爪子对茶几上的黑褐色罐子蠢蠢欲动，耳朵往后撇，冲罐子哈气咆哮。他应该是感受到了罐子里的威胁，这就被吓到了，胆子这么小。江以嫣拎着将军的后脖梗，将他提到旁边铺着毯子的纸箱里。回到熟悉的地盘，大概是有了安全感，将军没再哈气了，只是探头探脑的往外看。那双金灿灿的猫瞳瞧着可爱极了。江以嫣在他脑袋上撸了一把，接着将注意力转回罐子上，能感受到罐子里的阴气愈发浓郁，应该就差临门一脚了。江以嫣想着，干脆利落的打开罐子，一股腥臭气味扑面而来。罐子里放着一只还没他手掌大的小蝎子，蝎子身上颜色非常漂亮绚烂，身后高高扬起的尾巴间有根黑色长针，在灯光下仿佛泛着冷光。他身上气息有些萎靡，应该是没多少精力了。虎王可不是那么好突破的。江以嫣见状，伸出手旋在小蝎子头顶，从指尖逼出2滴鲜血，落在蝎子身上。吸收完他的鲜血，小蝎子瞬间变得精神抖擞起来，身上的颜色愈发绚烂夺目。行了，慢慢突破吧。江以嫣摸了摸小蝎子坚硬的外壳，重新盖上盖子，拿着睡衣进卫生间洗澡去了。第53章菩提大帝。临江市边界国道旁的一座荒山上，一名穿着黑袍身材消瘦的男人哼哧哼哧往上爬。他对这里似乎很熟悉，扒开草丛走上一条小路，没一会儿就到了半山腰。拍拍衣袍上的草屑，男人抬脚就往前走。洞口的阵法是他设置的，所以对他无效。为什么走了这么久还是没到洞口啊？明明洞口就近在咫尺，怎么靠近不了？男人震惊地停下脚步，仔细观察了一番。我操，谁他妈改了我的阵法？黑袍男人心里涌上一股不祥的预感，要知道洞里还放着他养的蛊虫，以及好不容易才寻到的极阴魂魄。要是被人偷走了，老子跟他不共戴天，让他知道得罪一个蛊师是什么下场。哈啾！江以嫣穿着睡衣从卫生间出来，打了个喷嚏，摸着鼻尖走到沙发上坐下。手机上跳出几条好友申请，其中有2位是顾家夫妻的，剩下几个一看申请备注就知道是黎东照他们。他同意了顾家夫妻的好友申请，其他的无视，然后退出微信，打开了游戏，准备上去玩2把。刚上线就收到了行上的邀请，江以嫣顺手同意了。你段位怎么没动？游戏房间内，行上开着麦，低沉磁性的声音从喇叭传出。你都没打排位赛？江以嫣也懒得打字，打开麦克，风懒洋洋的回了个嗯。行上念念叨叨，匹配没意思，你去打排位，打2把就会知道，排位赛刺激多了。江以嫣当作没听见，自顾自的选择出战英雄。对了，魏西安说你还没考证，我建议你赶紧去考个证。行上拿了个3杀，语气略显兴奋。他说这个证挺重要的，有它会少很多麻烦事情。有了证你才能进入玄学官方的论坛网站，网站里经常会有一些悬赏任务，完成后获得的积分可以换取符篆法器等等东西。江以嫣来了兴趣，挑眉问必须有证才可以。行上应道是啊，为了防止那些歪魔邪道的邪修魂进来嘛。你应该也知道那些家伙多恶心，前段时间才通缉了一个家伙，为了修炼害死了10几个人，其中有一半都是小孩。江以嫣若有所思，想到养蛊的那位蛊师，不着痕迹地向行上多打探了一些消息。这个世界的玄学虽然式微，但管理却做得很到位，大大减少了邪修兴风作浪的机会。打了2把，
江以嫣打了个呵欠，下游戏上床睡觉。次日，江以嫣从睡梦中清醒，伸着懒腰慢悠悠的洗漱吃早饭。顾夫人早上6点多发来消息，说顾元一醒过来了，但是行为还是有点呆呆的。不过比起之前没有灵魂的木棱，这会儿有神的多。江以嫣让他不用担心，毕竟魂魄离体20年了，总得有个适应的过程嘛。顾夫人，江小姐，我还有个问题，元一恢复正常的话，会不会还是像个小孩子呢？他当时出事的时候才5岁。江以嫣表示这个他就不知道了。顾夫人，不管怎么样，还是要多谢江小姐。顾夫人，昨晚心情太激动，都忘记给江小姐报酬了，麻烦江小姐给我个银行卡号。别说顾夫人忘记，江以嫣都忘记这茬了。她随手将银行卡号发过去，没一会儿就收到了短信提示，有人往她卡里打了500万。江以嫣反手捐了一半出去。散散因果晦气。吃完饭顺便喂喂将军，然后铲铲屎，观察观察罐子里的小蝎子进化的怎么样了。忙完这些，江以嫣打开鲨鱼直播软件，准备挑选今日份的倒霉蛋。哦，不对，是有缘者。哇哇哇，嫣姐你终于开播了，想死你了。零食已备好，坐等倒霉蛋上麦。感觉将军是不是大了一圈了？啃磨牙棒啃的好努力哦。一开播，直播间全是漫天飞舞的特效和礼物，直接就冲到了鲨鱼直播推荐最前方。江以嫣固定好手机，冲着镜头招招手，上午好啊。他先是跟观众粉丝们打了声招呼，然后看着手机上一波接一波的弹幕。嫣姐，我举报，有人说你坏话。隔壁山猫直播出了个主播，叫什么菩提大帝，跟嫣姐走一个路子的，经常在直播间贬低嫣姐，说嫣姐上不得台面。我靠，那个傻逼我也刷到过，我还在直播间骂过呢，被禁言拉黑了，啧，玩不起。一开始弹幕还很正常，到后面逐渐演变成告状大会，哪个主播蛐蛐了，哪个直播看不起，哪个主播如何了。江以嫣看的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他其实也不是很在意这些事情。江以嫣正准备清清嗓子转移开话题，却猛然发觉直播间好像多了一批观众。大帝粉丝驾到，你就是那个天天炒作的主播？啧，他能算得准？我看就是打着算命看相的旗号，干着不见人的勾当吧。比如伺候财富榜上的大哥什么的，菩提大帝才是永远的神，其他全是垃圾。虽说江以嫣之前看几次算命看相上过热搜，但也不是所有人都爱看微博，而山猫和鲨鱼直播还是竞争关系，更不会替对方宣传了。所以这些人并不知道为什么直播画面那堵白墙上为什么会贴着一张符篆，又为什么这个直播间居然一个黑子都没有。那什么菩提大帝的粉丝一发弹幕，江以嫣的粉丝观众们顿时止了声，静静等待着。约莫过了2分钟，直播间弹幕突然就安静了许多，之前那些满口脏话污言秽语的用户好似瞬间消失了一般。真可惜看不到那些人的下场，不过脑补一下还是很快乐的。啧，跑到嫣姐的地盘来撒野，你们怕是不知道上次下场的水军是什么下场吧？人差点就炸没了。之前老式居民楼发生爆炸的事情上了微博，本来没什么水花的，结果被扒出来，那几个倒霉蛋就是江以嫣直播间的水军，好吗？这个结果一出，顿时就冲上热搜了。还有一些在直播间骂过江以嫣的，在微博疯狂艾特他，特别诚恳的道歉，说自从在直播间骂人后，他们就特别倒霉，买方便面没有调料包，买酸奶没有吸管，上厕所没纸，甚至连喝口凉水都塞牙，倒霉的不行。你别说，虽然艾特没得到回复，但道完歉之后，倒霉的事情就再也没发生过了。所以从那之后，江以嫣的直播间再没有黑子出现，黑粉们只敢私下偷偷骂，谁要是去直播间骂，那简直是脑子生锈，厕所点灯找死呢。一时间，直播间的弹幕充满了快活的意味。江以嫣不想笑的，但是看到这些幸灾乐祸的弹幕，没忍住也勾起了唇角。第54章，总有人喜欢被打脸壳。好了，先看看今天第一位有缘者是谁。江以嫣轻咳2声，将跑远了的弹幕内容给拉了回来，抬手选择随机连麦的选项。平时2秒就能连到倒霉蛋，这次却足足等了半分钟。江以嫣一开始并没觉得有什么不对劲，或许是今天系统不是特别灵敏呢，是吧？直到有人上麦，还没开口说话，江以嫣就率先收起了懒散的表情，微微坐直身子，眯起眼眸。不等对方说话，他就先出声了：菩提大帝。呵，语气很轻，特别是最后那个轻呵，直接让刚上麦的菩提大帝不满地皱起眉头，这人看不起他。菩提大帝敏锐地察觉到了这点，他沉默2秒，随后说道：道友好，似对我很有意见，也不知道我的观众如何得罪了道友，竟让道友对他们出手。这人一边说话一边打开摄像头，于是一个穿着青色道袍拿着拂尘的中年男人出现在画面当中，身后挂着道教老祖的画像，对方盘腿坐在黄色蒲团之上，微眯着眼看向镜头，看起来还有几分仙风道骨的味道。这就是山猫直播最近异军突起的那位菩提大帝了。刚刚他正直播着呢，
突然就有观众在弹幕上说被欺负了，被鲨鱼直播那个叫天机关的主播下了咒，需要菩提大帝为他们出头。然后就是一堆礼物砸过来，然后疯狂撺掇菩提大帝过来为他们找场子。毕竟还得靠直播和观众吃饭，菩提大帝只犹豫了2秒，就气势汹汹的过来了。倒不是真的想为观众找场子，而是觉得如果他能压着江以嫣打的话，他的热度和流量必定能暴涨。江以嫣听着对方这装模作样的话，有些不适的蹙起眉，而后微微挪开身子，指着身后墙上贴着的符篆问：既然你与我同道，这个认识吧？菩提大帝盯着那张符篆看了半晌，他是有点本事在身上的，从小就在道观里跟着师傅学本事，因为有点天赋，学东西总比其他师兄弟要快。不过因为他心术不正，在30岁那年被师傅逐出道观，这些年就一直在外面飘荡。虽说手里有通过玄学考试拿到的天师证，但由于上了黑名单，几乎接不到大单，所以他才会盯上直播这条路子。沉默间，直播间的弹幕已经刷了起来。不会不认识吧？不会吧？不会吧？不会吧？校属，我都知道，这是口业报应符，还给自己取名大帝，好大的口气！你连咱们嫣姐的脚趾甲都比不上，好吧？江以嫣的观众粉丝们开始嘲讽，菩提大帝自然能看到这些弹幕，这段时间被恭维多了，冷不丁看到讥讽的话，表情有些不好看。口业报应符？他阴阳怪气，我从未听说过有这种符篆，怕是假的吧？他是不擅长符篆，可也了解过啊，哪有什么口业报应符啊？江以嫣微微一笑，是不是真的？问问你的观众不就知道了。菩提大帝他猛地想到方才是有观众在自个儿直播间说被下咒了来着，该不会就是这张符起作用了吧？活到这个岁数，菩提大帝也不是傻子，如果这什么口业报应符真的有用，那就说明此女天赋极佳，恐怖如斯，不是他能够得罪的存在。菩提大帝心念一转，当即换了个态度，即便如此，你也不该对普通人出手。菩提大帝苦口婆心地说，我们这行有规定，不得欺辱普通人，若是犯了这个错，是要受罚的。这是直接把江以嫣拉到普通人对立面，要不怎么说江还是老的辣呢？行上就想不到这茬，只会投诉和无能狂怒。要是换做一般人，听到这段话，估计会被吓到。但江以嫣是谁啊？他压根儿不在意，而且就凭这个世界玄学道之人的实力，能不能打过他还两说呢。不过江以嫣也没打算跟那些天师交恶，双手一摊，眨巴眨巴眼睛，面色无辜。没有规定说直播的时候不能让符篆出镜吧？我这张符又不会主动攻击别人，那要是他们先动手，总不能拦着不让符箓生效，你说是吧？就是啊，你们非要过来骂人找打，难道还要怪我家嫣姐没有站好给你们打骂？什么东西，脸真大啊！嫣嫣眨眼睛的样子好好看，有被撩到。呜，你主动攻击我了，你偷走了我的心，你是个偷心盗贼，笑死了！自己过来骂人遭到报应，就怪嫣姐不该用符篆，怎么不怪自己长了嘴长了手呢？神经！一看这个菩提大帝跟他的那些粉丝就知道，他们都不是什么好东西。毕竟鲨鱼直播是江以嫣的主场，菩提大帝过来只有挨骂的份儿，他的那些观众也不敢吭声。骂人会倒霉，谁敢出这个头啊？菩提大帝看到这一幕，也维持不了仙风道骨的模样了，脸又青又黑，偏偏还说不出反驳的话。确实是他的粉丝找事在先，但就这么灰溜溜的走，也太影响他的名声了，得想个办法。江以嫣就看到画面里那个手拿拂尘的男人，眼珠子滴溜溜的转悠着，看起来贼眉鼠眼，瞧着就不像什么好东西。道友，不如这样吧，还真让菩提大帝想到个法子，眼睛蹭得亮了2个度。听说你直播时会挑选有缘者帮其看相算命，解决疑难杂症，那我们2人便寻找3个有缘者，替他们解决问题，谁解决的速度最快便为胜者。若是我胜了，你须得给我的观众道歉；若是你胜了，则我给你的观众道歉，如何？菩提大帝说的信心十足，他的岁数毕竟摆在这儿，走过的路经历过的东西怎么着也比这个黄毛丫头多，就不信了，比这个他还能输。江以嫣闻言眉梢一挑，意味深长地看向手机屏幕里的画面，而后展颜一笑，干脆应下，好啊，总有人喜欢把脸凑过来给他打，他能怎么办？当然是成全对方的第55章。你哪来的古王啊？江以嫣同意了菩提大帝提出的比试，不过并没有马上就开始，而是要各自准备2天。当然准备是菩提大帝要求的，江以嫣觉得自个儿随时都能开始，并不需要特意准备什么东西。将时间确定为2日后，江以嫣就借口要好好准备，干脆利落地下了直播。这回倒是没有观众粉丝说他狠心了，反而让他快点下播，好好做准备，争取打肿菩提大帝的脸。江以嫣点头说好，关闭直播，反手打开游戏。芜湖这2天不用直播，有更多的时间玩游戏咯，感谢菩提大帝。江以嫣不走心的在心里感谢了2句，然后就开始快快乐乐的游戏之旅。打了好几把，输赢参半。就在他准备下一把时，
游戏内又弹出行上的邀请。江以嫣点了同意。你已经准备好了？刚进房间就听到行上有些失真的磁性低沉的声音。每次开直播都能看到行上送的礼物，对于他知道自己和菩提大帝比试这事儿，江以嫣一点也不惊讶。他敷衍了两句，差不多吧。行上点开游戏匹配，絮絮叨叨，我刚去问了下师兄，那菩提大帝本名叫杨伟，原本是上清派的弟子，不过因为这个人心术不正，满脑子旁门左道和世俗黄白之物，所以被上清派除名了。据说这人天赋不错，除名后自学也学了个七七八八，考到天师证后帮人解决了几件事情，但他上了天师黑名榜，基本没有富商找他解决问题，赚的钱堪堪只够温饱，估计也是因为这样才打起了直播的主意。江以嫣对菩提大帝的信息没什么兴趣，他操纵着游戏里的英雄清理小怪，一边好奇地问，天师黑名榜还有这种榜单？有啊，行上解释道，天师之中也不全是好东西，一些天师为了名利权势也会干见不得人的勾当，一经发现，这些天师就会进入黑名榜。如果有人非要想不通，找他们办事，那如果出了问题，玄学部门不会介入处理。江以嫣明白了，思考2秒又问，上哪儿考证？今天就去把证给考了。行上了声，每个城市的玄学分部都可以，就上次我们斗法那里。哦，知道了。江以嫣风轻云淡的拿了下5杀，那就下午去一趟吧，要打声招呼吗？行上眼睛都瞪圆了，呀，你怎么进步得这么快？我靠，这技术怎么看也不像是才玩不到半个月的萌新啊，谁家萌新半个月就能拿到5杀的？江以嫣，那我等会儿发个消息。这游戏很难吗？行上当场自闭，他记得他玩这游戏快小半年才拿到的第一个5杀，本来还想在江以嫣面前炫耀自己的技术，现在好了，又被啪啪打脸了。世上怎么会有这种妖孽啊？既生瑜，何生亮？行上悲愤的仰天长啸，知道自己这辈子可能没办法从江以嫣这里找回面子了，晶莹的眼泪从眼角滑落。江以嫣不知道行上此刻的悲伤。玩游戏玩到中午，将军在旁边喵喵叫了，他才停手退出游戏，起身去泡羊奶粉，顺便给自己也点了份外卖。午饭吃到一半，放在角落里的罐子发出了响动，有什么东西在内部敲击罐身，发出砰砰砰的声响，在房间里显得格外明显。与此同时，楼房内黑暗角落滋生出的阴气，像是被什么东西吸引了般，朝着江以嫣所在的房间疯狂涌来。周遭温度猛地降低，正埋头美滋滋喝奶的将军察觉到了什么，浑身的毛猛地炸开，朝着面前空气不断龇牙哈气。这是突破成功的前兆啊！江以嫣慢悠悠地放下筷子，安抚性地摸摸将军的猫猫头，然后起身溜达到罐子旁边。蛊虫洗阴、晦气等东西，他们突破自然也需要这些。不过江以嫣所在的公寓楼阴气很少，担心他就算晋级成蛊王也是个半残，干脆掏出黄符画了几张聚阴符，大量阴气从符篆上泄出，又被罐子吸收。眼见差不多了，江以嫣又从指尖逼出2滴血，滴上去，滴血认主，这样蛊王才会为他所用。当然，像蛊王这种东西也很容易反噬的，只要他察觉到自己比主人厉害，就会毫不犹豫下死手。江以嫣自然不会给这家伙反噬的机会。正想着，那蜂拥而至的阴气一停，房间内响起滋啦一声，罐身上出现裂痕，随后啪叽一声碎得4分5裂。只有他1半手长大的小蝎子正耀武扬威地摇晃着尾巴，它的尾巴非常漂亮，呈赤红色，像是个小灯笼，而黑色的毒针看着并不起眼。它2个大钳子微微动着，胸部扬起，似乎在打量江以嫣。成为蛊王的小蝎子已经不是普通的虫了，它有了灵识，会自我思考，大概是察觉到江以嫣身上的气息很熟悉。小蝎子并没有做出什么出格行为，而是往前走了几步，爬到他身上，那高高扬起的尾巴没有朝江以嫣扎下来，乖巧极了。江以嫣伸手摸了摸小蝎子坚硬漂亮的外壳，笑了笑说，给你也起个名字吧。其实将军这个名字更适合你，毕竟小蝎子坚硬的外壳像极了将军身穿铠甲的模样，但将军是沈延鹤给小猫起的，拿给小蝎子用不太合适，那就叫你丞相好了。起名废江以嫣如是说道，将军、丞相一文一武正好。丞相蝎子晃了晃高高翘起的尾巴，似乎对于这个名字很满意。江以嫣也很满意，又摸了摸小蝎子坚硬冰凉的外壳，饿了吧？先给你喂点肉，一般蝎子吃昆虫，青蛙肉、麻雀肉、鸡肉、猪肉，但成为蛊王的蝎子不会满足于这些食物，它会更喜欢吃带有阴气、阴毒的东西，譬如毒蜘蛛、毒蜈蚣等等毒虫。只是江以嫣一时半会儿也找不到这些毒虫，只能先委屈一下丞相，吃点普通的肉了。小蝎子呆呆地围在肉旁边，好似有点委屈，怎么着也不能苦孩子。江以嫣拿起手机，找到行上的联系方式，发了条消息过去，你这儿有没有毒虫的购买渠道？我需要大量毒虫，最好可以送货上门。行上，你要这玩意儿做什么？江以嫣，哦，
养了只古王。行上被江以嫣的消息震惊到没拿稳手机，啪一下砸在高挺的鼻梁上，砸得他眼冒金星，眼泪差点飙出来。手忙脚乱重新找到手机一看，发出去一堆乱码。他瞪着江以嫣发来的信息，无声呐喊：古王是什么想养就能养的东西吗？不对，你哪来的古王啊？古王是那么容易就出现的吗？第56章考到天师证了。江以嫣看不懂行上发来的乱码，扣了个问号回去。对面安静大概2分钟，才又发来新的消息：行上，你不是道教的吗？什么时候养的蛊虫还养成了古王？江以嫣心想，他什么时候说自己是道教的了？虽然上辈子是在道观长大的没错，师门也都是道教的没错，但他不是啊，他学习了百家所长，巫术、蛊术、符篆、阵法、丹药、降头，就没有他不会的。当然这些话江以嫣不会跟行上说，他回了句：不是我养的，别人送的，运气好养成了古王。问题别那么多，毒虫有吗？没有，我去问问其他人。行上有，我帮你联系。行上全要毒虫是吧？名片推给你了。江以嫣回了个 OK， 打开名片，添加好友，下单了大量毒虫，并发给对方地址，加急送货上门。不得不说，专门赚这个钱的动作就是利索。下单还不到半小时呢，货就送到了。江以嫣打开门，门外半个人影都没有，只有门口放着一个纸箱，上面写着危险物品，请小心放置。他抱着箱子回屋，抬脚踹上门，打开箱子，里面放着个透明的塑料盒子，盒子内满是密密麻麻的毒虫。丞相大概是嗅到了味道，尾巴更是高高竖起，快速朝着塑料盒子挪动，而盒子里的毒虫们更是像受到了威胁，发生躁动。馋样！江以嫣轻笑2声，摊开手，任由小蝎子爬到掌心，眼疾手快的把它塞到盒子里去。盒子里的毒虫立马开始到处乱窜，要是他们会说话，说不定还能听到尖锐爆鸣。别看小蝎子个头不大，但他可是古王，猛得很，一钳子一只毒虫，2口就吃掉了。你别说，小虫子的吃播看着还挺有意思的。江以嫣蹲在盒子旁边，津津有味的看着。没一会儿，将军也凑过来，探头探脑的看了。他炯炯有神的看着箱子里的虫子，忍不住在地上磨了磨爪子，蠢蠢欲动。等箱子里的毒虫一只不剩，江以嫣才愉快的移开视线，摸出手机，一看，行上发来了好多条消息，问下午去玄学分部考试的时候能不能带上古王，他没见过，想过去开开眼界。江以嫣琢磨了一下，把沉香放在家里确实不太安全，他又不像将军，对人没什么威胁，这要是万一有不开眼的小贼进来偷东西，被他折一下，当场就能入土了，都不需要抢救。这么看，确实带在身上比较安全。江以嫣想着，回了行上一个 OK 的表情。等沉香吃完毒虫，随意收拾了一下房间，顺便跟魏新安打了声招呼，他便揣着丞相出门了。到郊外3层楼的小洋房外时，能看到外面停了好几辆车。江以嫣微疑惑了2秒，这么大阵仗。他给司机付了钱，慢悠悠地朝着洋房溜达过去。还没进门呢，就看到行上站在门口，眼里满是兴奋地往外眺望。看到他，那双本就明亮的眼睛更亮了。江以嫣，不就是个古王，至于吗？他完全遗忘了这个世界的玄学水平，古王真的非常难得。江道友，行上扭扭捏捏地喊了声。一个1.85米的大男人做出这种扭捏的模样，虽然那张脸挺英俊的，但江以嫣还是觉得有些辣眼睛。行上没看到江以嫣眼底的嫌弃。那个古王，江以嫣，今天太阳有点毒辣，他特意穿了件杏色的防晒衣，里面是同色系的吊带衫，下面则是浅蓝色的牛仔喇叭裤，很简单且一览无余的装扮，不像是能放东西的样子，手机都被拿在手上呢。行上打量了几眼，以为他没带古王出来，有些失望，心里却又想江以嫣长得是真漂亮。正思考着，突然看到他身后的帽子里探出个小家伙，那是一只小蝎子，还没有巴掌大，身上外壳颜色非常绚烂漂亮，高高扬起的尾巴呈赤红色，藏着不显眼的毒针，一只非常漂亮气势十足的小蝎子。行上眼眸一亮，下意识就想伸手去摸，这就是古王。啪！江以嫣一巴掌拍开他的爪子，斜眸睨他，语气凉凉，知道是古王你还敢碰，活腻了。行上悻悻收回手，小声解释，抱歉，我兴奋过头了。很快魏新安也出来了，身后跟着好些人，见过的没见过的都有，他们都是冲着古王来的，围在江以嫣身边打量着他身上的小蝎子，啧啧称奇，满眼羡慕。大概是周围人太多，丞相肉眼可见的心情不好了，那高高翘起的尾巴一晃一晃，似乎想找个什么东西折2下。江以嫣将它重新塞回帽子里，别看了，待会儿丞相发火，在你们身上折2下，可别怪我没提醒你们。众人这才移开目光。等会儿，行上发现了盲点，他叫什么？丞相。江以嫣点头，怎么样，是不是很好听？行上，其他人，这俩就不是同一个画风好吗？你是怎么想到这个名字的？对了，考证是怎么个考法？
江以嫣没在这个问题上浪费时间，将话题转了回去。魏新安咳嗽2声，具体分为2个方面，笔试和实战。笔试考你的理论知识，实战检验你的实战经验。笔试的试卷已经准备好了，现在去考。行。江以嫣点点头。魏新安笑了笑，跟我来。江以嫣跟着魏新安进入上次谈话的会客室。会客室的桌子上已经放着一张卷子和黑色水笔。笔试时间为1小时，江小姐，请吧。江以嫣抬脚进入会客室，其他人只能在外面等待。他先是看了眼试卷上的题目，果然跟他想的一样简单。也是，毕竟这个世界的玄学传承并不完整。江以嫣拿起旁边的黑色水笔，埋头刷刷刷开始答题，都不需要停下来思考的。围在会客室外的众人震惊了，他都不需要思考吗？这是将知识完全记住了啊！即便是让我去考试，有些题目也是要苦思冥想一番的。妖孽，真是妖孽，怪不得会被隐士大能收为弟子。也不知道那位隐士大能又有多么厉害。半小时不到，江以嫣就答完题交卷了，甚至都不带检查的，也没那个必要。试卷上的题目对他来说过于简单，就好似谁考试做1+1等于几这种题目，写完之后会返回去检查呢。江小姐，你写完了？改去吧。江以嫣挥挥手，改题目都没有做题快，半个小时，魏新安他们才改完试卷，平静地通知江以嫣进行下一个实战。说实话，他们都觉得实战没必要。之前来小洋房给他们设下阵法，跟行上斗法，这一系列的行为举止已经说明他有足够的实战经验了，经验很多，还特牛逼。于是江以嫣这边刚卷起袖子，那边已经利落的将天师证给递了过来。恭喜江道友通过考试，这是你的天师证，请拿好。江以嫣，啊，还没开始就结束了，也行吧，不浪费时间，挺好的。他放下衣袖，接过魏新安递来的证，证的外壳为金色，上面印着3个龙飞凤舞的鎏金大字，天师证，下面有一行数字。魏新安指着那行数字解释，每个天师的数字序列都不同，这是你们登录玄学论坛的账号。江以嫣点点头表示自己明白了，好的，谢谢。不客气，我们也算是同道，之后若是有疑惑的地方，随时都能来找我。魏新安笑了笑，语气温和。第57章，凭空消失的家禽是为哪般拿到天师证？江以嫣没急着回去，再分不待了会儿，主要是听魏新安说这个世界的玄学史，对方大概是看出来他对这方面的了解十分薄弱，所以特地给他补课。作为回报，江以嫣也教了点魏新安擅长的丹道知识。然后魏新安就一脸痴狂的回房间闭关去了，嘴里还止不住的喃喃自语，原来这样，原来可以这样，我怎么没想到呢？我怎么就没想到呢？邓伟轻咳一声，厚着脸皮说，江道友，有个阵法我总是摸不着头绪，其子民也凑过来。江道友，这张符撞我总是失败，你能否帮我瞧瞧原因？江道友，江道友，江道友。江以嫣梦回上辈子教师弟师妹们的画面，魔音贯耳啊，简直是。江以嫣叹了口气，耐着性子给他们解释。然后围在旁边的人越来越多，越来越多，甚至就连行上都过来排队了。称呼从江道友转为江前辈。玄学一道不看资历，不看年纪，只看实力，实力强10岁小娃都能称为前辈，实力弱哪怕今年80岁都还是小辈。等魏新安退出疯魔状态，从房里出来，就瞧见江以嫣坐在会客室长桌的最上方，面前放着一堆零食小吃，怀里还抱着个超大杯奶茶，一边吃吃喝喝，一边给旁人讲道解惑，那叫一个潇洒。魏新安刚想凑过去，口袋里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等他接完电话，面容严肃的回来时，瞧见江以嫣抱着奶茶起身说要回家喂猫了。道友请留步。魏新安大喊一声，成功让江以嫣停下脚步，回头看过来。魏新安指腹抹撒2下，江道友，听说你过2天要跟人直播比试。江以嫣点头，是啊，怎么了？难道连比试都不行？他微微蹙眉，心想这是不是管得有点太宽了？可那个，这事儿现在上了热搜，热度有点高。魏新安说着，上面刚刚给我打电话，让我来问问，能不能让我们官方的人当裁判，想借这个机会打出玄学官方的名声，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个部门，算是借机科普吧。哦，原来是为了这个啊。江以嫣眉梢轻扬，我没意见。魏新安登时露出个笑，多谢江道友体谅，那我去联系杨伟。江以嫣沉默，也不知道菩提大帝的爹妈到底是怎么想的，给儿子起这么个名字。杨伟，杨伟，杨伟。他将这个想法从脑子里踢出，和其他人挥手道别，乘车回家。到家先给将军泡奶，跟着把丞相从帽子里捞出来，随手往沙发上放，随便他在房间里溜达。丞相对将军很感兴趣，翘着尾巴就冲将军冲过去。将军挡在自个儿奶盆前，冲丞相猛哈气，接着一个无敌喵喵拳，直接打得丞相分不清东南西北。将军喵哈丞相，看得出来丞相被打得有点委屈，尾巴都不翘了，在原地发了会儿呆，扭头往江以嫣身边爬，像是来寻求安慰。
江以烟轻啧一声，屈指轻轻弹了淡成像的漂亮尾巴。瞧你这出息，你还是蛊王呢。江以烟，知道了，你还是个宝宝蛊王，但将军也还是只宝宝猫啊。江以烟，行，不是你弱，你是想和将军和睦相处，将军要好好跟丞相相处哦。将军，喵！江以烟觉得自己真是个做家长的好料子，看这端水功夫多厉害啊！时间眨眼就到了和菩提大帝定好的那天。由于玄学官方部门介入，寻找有缘者这一茬便交由他们解决，他和菩提大帝只需要为有缘者解决问题即可。当天，江以烟刚打开直播，就有无数礼物特效猛地炸开。用户花开富贵送出5个嘉年华，用户穷的只剩钱送出10个嘉年华，用户海上生灵送出20个嘉年华，用户一生平安送出50个嘉年华，用户鹤鸣酒高送出100个嘉年华。我靠，手机差点给我卡闪退了。好家伙，财富榜的大佬们一起出手了，好多钱在我面前飞啊！爆！隔壁菩提大帝的大哥没咱们家的厉害。爆！菩提大帝的粉丝说咱们大哥有眼无珠，火药味十足啊！山猫和鲨鱼都知道这次比试，所以他们联合微博进行转播。没错，玄学官方部门在微博开直播，毕竟他们不管是去山猫还是去鲨鱼都对另一方不好，两边都开又没有这个必要，于是就选在了微博。规则也很简单，由玄学官方在微博上抽选3位有缘者，转交给江以烟和菩提大帝，不是菩提大帝解决，谁率先完美解决问题，谁就是最后的胜者。江以烟的屏幕分了2边，一边是他自己，另一边则是微博界面。玄学官方派出的2位主持有模有样的说着开场白。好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开始抽选第1位有缘者。想获得资格的观众朋友们，只需要点击左上方屏幕上的按钮即可参与抽选。10秒钟倒计时，10、9、8、7、6、5、4、3、2、1。让我们恭喜这位，我的心愿是世界和平。接下来我们将帮你上麦，请做好心理准备啊！顶着，我的心愿是世界和平。昵称的用户被报到了麦序上。那个，你们好，听声音是个年轻姑娘，很紧张的样子，声线都在发抖。我现在应该说什么？主持人语气温和地指引着，直接说出你的需求就好了。小姑娘嗯了2声，细声细气道：是这样的，我最近请年假回了趟老家看望爷爷奶奶，然后发现家里，不对，村子里养的家禽一到晚上就会离奇消失不见。我爷爷奶奶很心疼，所以我干脆花钱买了监控安装在院子里。第2天发现家禽又消失，我就去查看了监控，可监控里什么都没有，那些鸡鸭仿佛凭空不见的一般，我觉得有点诡异，能帮我查清楚家禽为什么会离奇消失吗？主持人闻言微微一笑，2位听到了吗？小姑娘给出的信息并不多，江以烟思索着，准备询问小姑娘的生辰八字以及她爷爷奶奶家的照片。第58章，罪魁祸首是黄鼠狼。生辰八字和照片这种东西属于隐私，主持人当然不会让有缘者发在公屏上，而是私发给他一个联系方式，然后拉了个小群，群里总共6个人，除开玄学官方的人之外，剩下俩就是江以烟和那位菩提大帝。江以烟舒舒服服地窝在沙发上，手里拿着平板，修长手指在屏幕上飞快点击键盘打字发送。江以烟，生辰八字和老家照片或者视频发一下。菩提大帝，小姑娘，可否告知你的生辰八字？1号有缘者大概是去翻照片和视频了，等了好几分钟才在群里回复消息，发了2段监控视频和照片，以及自己的出生年月日时辰。直播间的观众看不到聊天记录，只能看到江以烟和菩提大帝用另一部设备在看什么。然后菩提大帝拿起放在旁边的纸笔，在本子上疯狂起盘推算，而江以烟则是先点开照片看了2眼。照片里是乡下常见的农家小院，砌着围墙的小院子里建了个鸡舍，隐约能看到里面的鸡鸭。他眯了眯眼，这鸡舍外缠绕着些许黑气。好的，确定了，偷鸡的一定不是人。江以烟又点开了那2段监控。时间都在深夜，天色漆黑，万籁俱寂，只剩下清幽的月光洒在地面上，带来些许亮光。鸡舍里的家禽也已经休息了，半点声音都没有。然而到某个时间点时，他们像是察觉到了危险靠近，猛地发出尖锐爆鸣，躁动了起来。但奇怪的是，监控并没有收录到鸡舍里的躁动，依旧是寂静无声的状态。让他来看看究竟是个什么东西搞的鬼。看完照片和视频，江以烟才慢悠悠地扫过小姑娘发出来的生辰八字。她没有像菩提大帝一样拿起纸笔起盘，而是在心里演算了一番，半眯的眼眸微微瞪圆。哦豁，原来是这样。声音不大不小，正好能让直播间的观众们听得一清二楚。什么情况？什么情况？烟姐已经知道是什么东西搞的鬼了吗？笑死，隔壁的菩提大帝还在猛写呢，嘴里念念叨叨的，不知道在说些什么。烟姐 YYDS， 所以究竟是什么情况？快说啊！我靠，搞得我抓心挠肺的。江以烟没有卖关子的意思，清清喉咙，菩提道友，
你算好了吗？要是没算好，我就先说喽。清冽的声音里带着几分促狭的意味。正在埋头苦算的菩提大帝震惊抬头，脱口而出：“你已经知道了？怎么可能？我靠，他起盘都才起到一半，为什么不可能？”江以嫣眉梢轻挑，总不能你自己做不到，就认为旁人也不行吧？菩提大帝，谁能做到啊？哪怕是他前任师傅也做不到这么快，就算出来。没理会菩提大帝略微狰狞的表情，江以嫣直接问那位心愿是世界和平的小姑娘：“你老家是否四面环山，山里经常有野兽出没，例如野猪、老虎、野狼群？”“有的。”许愿世界和平的有缘者小声回答：“我家在北方，这边大山里确实有很多野兽出没，我们村子靠得最近，偶尔能看到野兽的身影。我是北方人，我有发言权。有一次我开车回家，在路边看到东北虎了，家人们谁懂啊？要不是我当时开着车，我差点就要写遗书了。我去，这么刺激！同北方人之前经常听奶奶说，村里有一户人家是猎户，某次进山打猎的时候碰到熊瞎子，被吃的只剩下骨头架子。啊，难不成是山里的野兽跑到村子里偷鸡吃？不可能吧？要是这样，监控肯定能拍到才对啊！野兽那么大个块头，拍不到才奇怪吧？他们又不会隐身。有缘者也说，但我们村子的家禽应该不会被野兽吃掉的，他们要是在村子里出现，肯定会留下痕迹。事实上，家禽第一次消失时，村里人就猜测会不会是山里的野兽出来了。每家每户都在院子外放了捕兽夹，如果真是野兽，肯定会被捕兽夹夹伤。然而几天过去，捕兽夹毛都没夹到，家禽倒是天天消失不见。确实跟野兽没多大关系。江以嫣赞同的点点头。罪魁祸首是黄鼠狼，他拉长语调，只说了一半，特意卖了个关子。黄鼠狼也不是没可能，毕竟这货最喜欢吃鸡了，但为什么能不被监控拍到呢？难不成这黄鼠狼钻了什么地洞？黄鼠狼？有缘者愣了2秒，可是他到底是怎么做到这么隐蔽的？是啊，他究竟是怎么做到的？这也是其他观众疑惑的地方。江以嫣拿起牙签，插了一块削好皮的西瓜，咬了2口，甘甜的汁水在嘴里蔓延，又甜又脆，好吃到让他那双漂亮妩媚的眼睛都眯了起来。见弹幕都在疑惑，他又把话题带回菩提大帝身上，嘴里吃着西瓜，含糊不清地问：“菩提道友还没算出来吗？”菩提大帝冷汗都下来了，已经40多岁，脸上长出皱纹的脸皱在了一起，拼凑出一个大写的荒字。快了！他握着笔的手微微颤抖。有缘者的命盘他已经起好了，但是命盘上并没有说村子里的家禽为什么会无缘无故消失不见啊？他倒是看出来这位有缘者的正宫马上就要出现了，大概明年就能结婚，后年或者大后年能抱崽，日子虽然不能说是大富大贵，却也算得上称心如意。而且他今年换大运，新的10年大运的运势很是不错。偏偏江以嫣还时不时在那边说，已经过去5分钟了，还没好吗？马上10分钟了哦，起盘需要这么久？15分钟了，有点无聊，让将军给你们表演个失败的翻跟头。将军，喵喵喵，你无聊就无聊，为什么要来看一只小猫咪的笑话？小猫咪翻跟头失败怎么了？我只是一只还不到4个月的小猫咪啊。时间1分1秒过去，直播间观众等得愈发不耐烦。这一场比试我认输。菩提大帝最后还是说出了这句话，他擦了擦额头的汗水，努力为自己挽尊。这件事不在有缘者的命盘当中，而我又不在有缘者老家，没法实地考察，光是一个生辰八字解决不了这件事情。若是道友能解决，这第一场比试我可以认输。听说道友也在临江市，我建议后面2场有缘者只在临江市挑选，方便我们去线下考察推算，这样解决问题才能更准确靠谱。意思就是不是我解决不了这事儿，是因为我没办法去实地观察，缺少很多信息，绝对不是因为我菜，不信你们下面2场换我说的试试。观众，哇，好不要脸一老头儿。第59章，黄鼠狼成精了。玄学官方部门的主持人对此并未做出什么回应，而是询问江以嫣能否解决这件事情。可以啊，江以嫣本就看出是什么东西搞得鬼了，之所以不说，只是想等菩提大帝先说罢了。既然后者认输，那他也就不藏着掖着，直接回：罪魁祸首是黄鼠狼，但并不是普通的黄鼠狼，而是成了精的黄鼠狼。这几个字说的那叫一个掷地有声，铿锵有力，压根儿不管观众的死活。什么？成精的黄鼠狼？啊？是小说里面那种修炼成人的黄鼠狼吗？所以动物真的能成精？那我家猫？那我家狗子？那我家蛇蛇鼠鼠蜘蛛壁虎蛙蛙啊？不是，楼上？你别说观众了，就连主持人和菩提大帝表情都空白了2秒。成了精的黄鼠狼，多稀罕啊！江道友，你确定吗？黄鼠狼真成精了？其中那位穿着女士西装的女主持人眼睛猛地亮起，迫不及待地询问。江以嫣点头，的确是成精的黄鼠狼，看样子应该有个200-300年的道行。200-300年的黄鼠狼精，
还是个孩子呢。那他为什么要来我们村子偷鸡？有缘者更是话都快不会说了。他有想过偷鸡的可能是野兽，可能是人，可能是其他什么东西，却从未想过来偷鸡的居然会是成了精的黄鼠狼。好可怕啊！小说里经常写那些精怪会吃人，到时候这只黄鼠狼会不会兽性大发，不吃鸡改吃人了？啊，也不能说他的行为是偷。江以嫣忍不住为黄鼠狼精说话，他帮你们赶走了野猪还有野狼群，避免了你们村子的伤亡，那些鸡鸭家禽是他觉得自己应得的报酬。有缘者啊，赶走了野猪和野狼群？什么时候的事情？哦对了，他突然想到，之前打电话说要回乡下的时候，爷爷奶奶似乎提过两嘴，说最近在大山边缘发现了野猪的猪粪和野狼群的身影。当时村子提心吊胆了好一段时间，后来啥事儿也没发生，他们也就逐渐忘记了这茬。原来不是野猪和野狼群不想对村子下手，而是因为他们被成精的黄鼠狼给赶走了。有缘者懵逼，有缘者恍然，有缘者震惊，原来是一只好宝宝，错怪他了。黄鼠狼精，什么偷不偷的？这不是给我的报酬吗？黄鼠狼精，美滋滋，我帮你们赶走了野猪野狼群，这些鸡鸭什么的能分我几只吧？不说话就表示你们同意哦，芜湖我来也。还有点可爱，是怎么回事？有缘者沉默几秒，问出最担心的问题，那他会不会吃人啊？当然不会。江以嫣回答的斩钉截铁，甚至有些诧异为什么会问出这个问题。不过他转念一想，这个世界的玄学这么没落，普通人对其中的缘由不了解也正常，所以江以嫣耐着性子解释了两句，成了精的精怪是不会吃人的，除非他们活腻歪了，想被雷劫狠狠劈成黑炭。杀人会留下业障，雷劫难度会翻倍，杀过人的精怪就没有成功度过雷劫的，全在雷劫里死翘翘了。成精本就不容易，若是因为杀人导致这么多年的努力付诸东水，那真是脑子瓦特了。你不仅不用担心他会伤害村子里的人，反而还能借此机会让他成为村子的保家仙。北方那边就有保家仙的传统，几乎是江以嫣刚提出来，有缘者和弹幕那边的北方人就发出尖锐报名。真的可以吗？真的可以让他成为我们村子的保家仙吗？有缘者发出尖叫。那应该怎么做？我们需要怎么做？这种好事怎么没轮到我们家？保家仙，那可是保家仙啊！南方人震撼，保家仙究竟是啥？北方人来科普一下，保家仙又称之为五大仙，分别为狐仙、黄仙、白仙、柳仙和灰仙。一般人家会选择其中一仙进行供奉信仰，希望大仙能保佑家里人平安顺遂。很多人信这个主要是寻个心理安慰罢了，也没想过大仙会真的存在。可是现在这位有缘者所在的村子有机会得到黄鼠狼精的庇佑，这黄鼠狼精可是货真价实存在的啊，甚至还帮他们赶跑过野猪野狼群。这种好事怎么就没让他们遇到呢？面对有缘者的询问，江以嫣抬手摸了摸白皙的下颚，让你们村子最德高望重的人出马，为黄鼠狼精准备供奉，问他愿不愿意成为你们的保家仙。他若是同意，会吃掉你们送去的供奉，反之便是不同意。我明白了。有缘者兴奋极了，我现在就去跟村里人说，谢谢大师指点，我这就去，晚些时候来告诉你们结果。说完不等人说话，立刻挂断连麦，那叫一个迫不及待啊！主持人，好歹让他们做个总结吧。主持人轻咳一声，一本正经道，那么第一场比试的结果先暂放，等1号有缘者回来再说。后面2场比试，江道友，对于刚刚菩提道友说的提议，你有什么意见吗？江以嫣眉梢轻挑，笑盈盈地回，我没意见。既然如此，那就请2位和观看直播的观众们稍等片刻，我们需要开个小小的会议，商量接下来的2场比试。江以嫣表示 OK， 菩提大帝更不会有意见了，毕竟这是他提出来的。但接下来2场，他必须赢，哪怕只赢1场。思及此，菩提大帝的脸色又难看了些，隐隐开始后悔上门挑衅江以嫣的行为了。在镜头看不见的地方，他龇牙咧嘴的给了自己一拳，让你丫的作死，好好直播不香吗？在其他人看不见的地方，菩提大帝扬起脑袋，流下了悔恨的泪水。事已至此，他只能努力，看看能不能找办法保卫自己的名声了，否则好不容易起来的直播事业可能会遭受打击。江以嫣并不知道菩提大帝此刻的后悔，他窝在沙发上美滋滋的吃着零食，偶尔拿起逗猫棒晃悠2下，惹得将军频频扑过来。小小的身影在镜头里扑来扑去，没一会儿就累得吐着舌头趴在地上喘气。将军体力太差了，该多多锻炼，不然这名白起了。弹幕正刷着，突然看到一只高高翘起尾巴的小东西闯入了镜头当中。那小东西拥有一身颜色非常漂亮的外壳，尾巴呈暗红色，好像还带着细闪，微微发光，挺好看的小东西。如果它不是蝎子的话，嫣姐，蝎子，你旁边有只蝎子。有观众被吓到尖叫，没办法，人一般都很怕这些带毒的虫子，比如蜘蛛啦、蜈蚣啦、隐翅虫啦等等。
他们眼睁睁瞧着那只花纹颜色都很绚烂漂亮的小蝎子，高高翘起尾巴，速度非常之快的窜向毫无察觉的江以嫣。隐藏在尾巴上的毒针随时都会折下。不要啊！下一秒，那双白皙修长的手随意拎起小蝎子，清脆的声音格外淡定：“丞相又想去烦将军，不怕他的无敌喵喵拳了？”观众，哦，这小玩意儿是嫣姐养的，那没事了。观众，没事个屁啊！他叫什么？丞相？不是，谁会给蝎子起名丞相的？江以嫣，是我，怎么了？第60章，线下第2场比试，江以嫣拦下了又想去骚扰将军的丞相，轻啧一声。小蝎子对玄猫充满了好奇心，总想着凑到后者面前去晃悠。对此，将军的反应就是给他2拳。丞相被打了就委屈，委屈了就找江以嫣诉苦，安慰好了又去找打，如此循环往复。他也很累的好吧？再次阻拦找打的丞相，江以嫣撩起眼皮看向弹幕，脸上表情一默。不是，嫣姐，你真起名妃啊？到底是谁会给一只蝎子起名叫丞相的？难道是因为猫猫叫将军，所以蝎子就要叫丞相吗？问题是这俩很不搭啊，槽点太多，一时间不知道从哪开始说。江以嫣，蝎子怎么就不能叫丞相了？他无视直播间的弹幕，自顾自地喊了好几句丞相。某个阴暗房间内，穿戴着一身黑袍的男人死死盯着手机上的画面，眼里闪烁着仇恨的光芒。他舔了舔唇瓣，阴毒地笑着：“总算让我找到你了，你这个该死的小偷！古王，我的古王，这是我的古王！”黑袍男人脸上表情愈发的狰狞，仿佛随时都会爆起，眼睛恶狠狠盯着屏幕，像是要把屏幕砍出个窟窿。江以嫣，江以嫣，我会让你付出代价，你会为你的行为付出惨痛的代价。结，黑袍男人阴冷的笑声在房间环绕，随后站起身，像是幽灵似的往外飘，身上充斥着肃杀的气息。约莫等了1个小时，玄学官方部门那边总算是商量出个章程，将直播交给临江市分部的同事。江以嫣和菩提大帝既然都在临江，那就由分部同事寻找2位有缘者，然后让他俩去线下，去有缘者面前为其解决问题。当然，直播也还是要继续的，而且线下直播说不定观众会觉得更刺激。商量好后，临江玄学分部的人便行动起来，认真地挑选出2位有缘者。为了公平公正，挑选全程都直播，让观众监督，保证比试的公平性。很快，第2位有缘者出现了。江以嫣收到消息，在小群里发出了第2位有缘者的地址。他起身，随手拿起挂在衣架上的粉色防晒衣，戴上口罩和防晒帽，提起旁边的黑色小包，拿起手机支架说：“走吧，我们一起去找第2位有缘者。”车子由玄学部门提供，有专门的司机，上了车便至奔目的地。线下，好刺激！早就该这样了，线上直播解决问题也行，但总感觉缺点什么东西。期待！一说要换成下线直播，不管是江以嫣亦或者菩提大帝，直播间的流量瞬间往上涨了一大截。大家伙呼朋唤友的过来看热闹。窗外景色不断倒退，江以嫣扭头看着外面后退的景色，降下车窗，让风吹进来。散披的发丝被风吹动，精致冷艳的眉眼在发丝间显得有些朦胧，很有氛围感。很快，车子在目的地停下，司机说：“有缘者在前面那栋黄色外墙的居民楼顶楼。”江以嫣，好的，谢了。他提着包从车上下来，黑色包里飞快探出个猫猫头，旁边隐约能看到高高翘起的红色尾巴。江以嫣早知道这俩小家伙钻进了包里，跟着就跟着吧，出来长长见识也不错。他眼眸微微眯起，看向司机所说的那栋黄色外墙的老式居民楼，手里拿着支架调整了一下位置，争取让观众也看见。江以嫣走得慢悠悠，穿过一条脏乱差的小巷子，总算是到了居民楼前。这栋楼应该存在了很长时间，外面墙皮都剥落得七七八八了，露出里面的红砖。地面上凝结出一层黑褐色污垢，空气中隐隐约约弥漫着一股难闻的腥臭。这环境好脏啊！看样子应该是城乡结合部那边吧，只有那里还有这样的老房子存在。现在我开车过去看热闹还来得及不？为啥感觉这栋房子看上去阴森森的？是我的错觉吗？弹幕刷得飞快，而江以嫣已经踏进了漆黑的楼道里。居民楼道里的灯坏掉了，头顶的光源一闪一闪，黑暗中还有老鼠窜过，发出滋滋的声音，恐怖氛围感十足。弹幕纷纷叫嚷着说真有恐怖片既视感啊！江以嫣面不改色，顺着楼道走到顶楼。顶楼走廊有光，但光线莫名显得有些昏暗。他看向走廊最里面的房间，然后对上菩提大帝的略微拘谨的目光。菩提大帝比他先到，但不知道为什么没进去，就在门口站着，手里捏着一把拂尘。菩提大帝露出一抹友善的笑容：“江道友，我觉得和你一起进去才算公平。既然你现在到了，那我便敲门了。”随意。江以嫣双手环胸，微微颔首。菩提大帝看着后者仿佛能洞察一切的视线，心里梗了梗，纠结地想：难道他看出自己在害怕了？主要是这地方看着有点邪门。
菩提大帝最擅长的就是看风水，而这栋居民楼的地理位置可谓是大凶之地，处于城乡结合部的正中央，四周全是四通八达的小巷子，密密麻麻的往外延伸，像极了蜘蛛网。周围的房子更是全都比这栋高出不少，阳光被遮挡，住在这栋楼房里的人会很容易生病，且精神压力会极大。那一条条小巷子还像是一支支穿心的利剑。简单来说，这栋房子呈现万箭穿心的大凶之象，住在这里的人绝不会有好下场。噔噔噔，敲门声在寂静的走廊里显得格外清晰。菩提大帝刚想开口说明来意，那紧闭的房门吱嘎一声打开一条缝隙，露出张苍白毫无血色的脸庞，长长的头发凌乱地遮住了大半张脸，冷不丁看过去像是见到了鬼。菩提大帝没想到会直面这一幕，眼皮抽了抽，伸手使劲掐着大腿，才没让自己叫出声。妈妈咪呀，这人怎么跟个鬼似的？你们来啦！那人说话都有气无力的，眼神从菩提大帝和江以烟身上扫过，打开门，悠悠道：“进来坐吧。”说完转身就走，像个幽灵似的往里飘。菩提大帝没敢动，江以烟则是往前走了2步，一把推开门走进去。第61章，不要随便复聘。房间里有股难闻的怪味，像是有老鼠死在角落，很久没有处理的腐臭。光线很暗，窗帘将窗户遮挡得严严实实，半点亮光都照不进来。江以烟握着手机支架，慢悠悠地走进房间，先是扫了眼屋里的环境，而后看向给他们开门的人。那是个看起来25、6岁的年轻小伙，明明6月天气已经热起来了，他身上却还穿着件厚厚的黑色毛衣。年轻小伙脸色苍白，眼神闪烁，眼珠子滴溜溜乱转，像是在警惕什么。整个人犹如惊弓之鸟，任何一点小小的动作都会让他感到害怕。在看到男人脸庞的那刻，江以烟收起嘴角噙着的细微的笑容，从口袋里掏出另一部手机，发了条消息出去。菩提大帝不怎么会看面相，但他会装啊。穿着深青色道袍，特地蓄起长胡子，虽然没发白，但表情一端，看起来还是有点仙风道骨的味儿。菩提大帝也看出来年轻小伙子精神状态不是很好，所以说话特别温和。小伙子，我管你面色苍白，最近几天是否遇到了什么难以解决的难题？不用害怕，说出来，我和这位道友会帮你解决，是吧，江道友？江以烟轻哼2声，没回话，转头看向一旁。菩提大帝，丫的，懂不懂尊老爱幼啊？一点面子都不给我是吧？硬了，拳头硬了，笑死了！烟姐根本就不想搭理菩提大帝啊！你们看到没？菩提大帝的手握紧了，握成拳头了。他急了。不过这个房间怎么看着阴森森的？这小哥看起来也有颠颠的不太正常的感觉。是啊，今天临江市都30度了，居然还穿着毛衣。我靠，他不热的吗？房里有人。年轻小伙哆哆嗦嗦的开口，声音沙哑，像是长指甲从黑板上划过，听得难受。他缩在角落里，满是泥垢的指甲放在嘴里啃咬，神情癫狂。房里有人，他在看我，他一直在看着我。在那里，年轻小伙伸手指向菩提大帝身后。菩提大帝跟被踩到尾巴的猫一样，直接蹦起来往后看，但他身后只有一张橱柜，柜门虚掩，露出黑漆漆的缝隙。年轻小伙又指着江以烟身后大喊：“在那里！”江以烟面不改色，慢吞吞的扭头，只看到了墙上斑驳的黑色缝隙。不，在这里，眼睛在瞪着我。那里啊！别看我！年轻小伙发了疯似的嚎叫，声音里充满惊恐慌乱，像过年杀年猪发出的尖叫。他眼睛瞪得很大，眼白里全是红血丝，呼吸急促。江以烟静静看着，脑海里不由得想起被厨师按在案板上的鱼，他们挣扎的时候也是这样的。我去，他不会突然发疯吧？讲真，我觉得他不应该找大师，他应该找医生，还得找精神病院的医生。烟姐你要小心啊！菩提大帝也被这对方搞得心里发毛。他咳嗽2声，试探着问：“你还好吗？”年轻小伙悠悠地望过来，悠悠地回：“你觉得呢？”菩提大帝，也就是说，你觉得一直有东西在跟着你窥视你，对吗？对。年轻小伙呼哧喘气，坐立不安。你们能不能让他别跟着我了，让他别再看我了？你这症状是何时出现的？菩提大帝尽职敬业地询问。江以烟对这些问题没兴趣，握着手机支架在房间里转悠，走到窗户边，伸手拉开窗帘。然而预想中的阳光并没有出现，整个窗户都被人用木板钉死了，严丝合缝，一点亮光都照不进来。见状，他眉梢轻轻一挑，什么也没说，重新拉上窗帘。年轻小伙蹲在椅子上，啃着手指甲，絮絮叨叨地说：“他是1周前出现的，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会出现，别人都看不见他，除了我，没人能看见他。他不说话，就盯着我看，一直盯着我看。我让他别跟着我了，别再跟着我了，他就冲我笑。他在笑什么？他在笑话我穷，还是笑话我没用？我就知道，他肯定是来看我笑话的。他根本不是真心想帮我，没人是真心想帮我。我是垃圾，
是社会渣渣，是扶不上墙的烂泥，是臭水沟里的癞蛤蟆。你别说，他这排比句用的不错，也不是完全没用，骂起自己来这不是一套一套的吗？他到底在说什么啊？颠三倒四的，给我绕晕了都。年轻小伙明显精神状态很有问题，说话内容颠三倒四，听起来毫无逻辑可言。菩提大帝老脸都皱一块了，心道怎么就这么倒霉，找了个脑子有问题的人，这让他怎么解决问题吗？菩提大帝用余光偷偷看向旁边的年轻女人，她模样真的很漂亮，即便是身处于这样肮脏又阴暗的环境下，还是美得像在发光。她表情有些冷淡，鸦青色的长睫毛微敛，在白皙的眼底投下一片阴影，隐约带了点悲天悯人的同情和厌恶。你真的不知道他为什么会出现吗？江以烟淡淡的丢出这句话，刚刚还嗷嗷叫的男人像被掐住了脖子，顿时没声了。江以烟歪头看向蹲在椅子上的男人，对上那双癫狂混乱又恐惧心虚的眼睛，重复一遍：你真的不知道吗？嘚嘚嘚的嘚，陡然寂静下来的房间传出奇怪响动，那是害怕到极致的男人上牙磕着下牙发出的声音。你说的没错，你确实是垃圾。江以烟扯开嘴角冷笑一声，声音一如既往的淡然：没用的废物，社会的败类，摊上你这种朋友简直是倒了8辈子血霉。也不知道是哪句话戳到了男人，他猛地从凳子上窜起身，冲向江以烟，瞪着那双血红的眼睛怒吼：我才不需要你们假好心，他根本就不是真心想帮我，他只是想看我的笑话，他就是来看我的笑话。啪！敖江以烟站在原地没动，等男人即将靠近时，藏在包里的江俊瞬间窜出来，小小的身影冲向男人脸部，锋利的爪子在他脸上抓出3条长长的血痕，剧烈的疼痛让对方嗷得惨叫出声，捂着脸蹲下。江俊在空中来了个360度后空翻，而后稳稳落地，粉嫩的舌头舔着自己爪子，像是在嫌弃男人的血很脏。别舔了，脏不脏？江以烟淡定地抱起江俊，从兜里掏出湿纸巾帮他擦了擦爪子，重新塞回小包里。喵嗷！啊，刚刚发生了什么？太快了，我还没反应过来，江俊是不是跳到这神经病脸上了？我就说这人是神经病吧。他刚刚想对烟姐动手，别帮他了，换个人吧。变故发生在一瞬间，大家伙儿都有点没反应过来。等反应过来的时候，男人已经捂着脸在哀嚎了。菩提大帝脚步默默往门口挪了挪，随手将湿纸巾团起来扔进装满垃圾的垃圾桶里。江以烟这才重新看向男人，眼神冷漠：把别人的好心当成驴肝肺，你这种人根本不配有朋友。哼呵呵，男人神经质的笑起来，他也没把我当朋友，把我当朋友为什么要来看我的笑话？江以烟呵了一声，如果在你失业的时候帮你找工作也算是看笑话，那你高兴就好。他没再看男人，而是扭头看向手机镜头，表情严肃地叮嘱他的观众粉丝们不要扶贫，至少也要看准对方的品性再去扶贫，否则你的下场就是变成一具硬邦邦的尸体。弹幕啊，什么意思？第62章心安理得的摆烂。年轻精神病小伙听到江以烟的话，沉默2秒，又阴阴沉沉地笑了2声，变态似的呢喃道：看来你都知道了啊。对，没错，是我干的，我把他杀了。他低头顶着脸上3条抓痕，陷入了某种回忆，没理会房间里其他2个人的存在，自顾自地开口说话。小伙叫黄全亮，母亲是妓女，父亲不知道是谁。他从小被母亲拉扯着长大，小时候经常看着母亲接客，看着母亲死在床上，死在男人身下。那年黄全亮才10岁，后来男人赔了一笔钱，他用那笔钱勉强撑到了成年。他没念过书，没有文化，只能去找一些苦力活，又因为经常吃不饱饭，没什么力气，很难找到合适的工作。后来经过他不懈努力，找到一份长期稳定的工作，并且还认识了一个很聊得来的朋友，他叫赵乐天。我觉得这个名字很适合他，从认识以来，他每天都是高高兴兴的，好像没有什么挫折能打倒他。黄全亮愣愣地说，他一定有个很幸福美满的家庭，所以才会养成这样的性格，我很羡慕他，羡慕到都有点嫉妒了。小时候的经历让黄全亮的心里多少有点扭曲，再然后他上班的时候不小心得罪了领导，被开除了，那段时间很难熬，他没有存款，常常是饥一顿饱一顿。赵乐天知道后，天天借着各种名义请他吃饭，请他喝酒，请他撸串，开导他劝慰他，还帮他找工作。他一直都是笑着，笑容好刺眼啊。黄全亮脸色扭曲，他凭什么跟我说没什么坎是过不去的？他经历过什么？他一直活得顺风顺水，他懂什么？为什么他能笑得出来，在我面前笑得这么开心？凭什么？凭什么只有我这么倒霉？他就是在嘲讽我，看我的笑话，假惺惺地说帮我找工作，实际心里还不知道在怎么笑我呢。观众也从黄全亮的话里拼凑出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就是黄全亮得罪了领导被开除，人家看他生活困难，经常接济他，为了他那可怜的自尊心还会找不同的理由，结果这些行为在黄全亮眼里就是在看他的笑话，然后把人给杀了。我靠，这什么人啊？朋友帮他找工作接济他，结果他把人给杀了，人家不笑，难道还要在你面前哭吗？这种人怎么还能找到朋友的？辱朋友这个词了。江以烟淡淡点评了一句，自己心脏看什么都是脏的。
黄全亮笑得很病态，脸上的抓痕很深，不断往下滴血，他却像是没有感觉似的。笑着笑着，脸上表情突然又变得惊慌起来，往角落里缩。你别看我了，你再看我，我就把你的眼珠子挖出来。黄全亮色厉内荏地吼着，要怪只能怪你自己，为什么要来嘲笑我？为什么要来看我笑话？江以嫣没控制住，还是翻了个白眼。进屋的时候，他就注意到了屋里不对劲，阴气特别浓郁，在看到黄全亮的面相时就明白了一切。黄全亮沾染了业障，身上缭绕着浓郁的阴气和死气。最重要的是，屋子里一直有4道身影，除开黄全亮，他自己以及菩提大帝外，还有一道身影。他静静站在狭窄的厕所门口，浑身是血的看着黄全亮，清白脸上满是悲伤难过。大概是注意到江以嫣的视线，他慢慢转头和他对上眼神。江以嫣叹息一声，冷漠的开口：黄全亮，你或许不知道，赵乐天并不是你想象中的那样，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他的父母对他很不好，非打即骂，小时候甚至好几次差点把他给打死了。黄全亮怔住，木愣愣地看过来。他父亲是赌鬼，母亲是酒鬼，一不顺心就会拿他出气，从小到大他身上就没有一块好肉。直到20岁的时候，赵乐天母亲喝酒喝死了，父亲也因为欠债太多，承担不了这个结果，跳楼自杀。赵乐天才拥有喘息的机会。即便从小生活在黑暗泥浆中，赵乐天也跟他的名字一样，非常乐观、积极向上的生活。他常说的一句话：能活着就很好了，能活着就很幸运了。赵乐天经常用这句话安慰黄全亮，也是因为他真的认为活着就很幸运，只要能好好活着，世界上没什么坎过不去。他比你还穷，每个月工资都要去还父亲欠下的账。江以嫣盯着黄全亮的眼睛，即便这样，他看到你吃不饱饭，还愿意用仅剩的钱接济救助你。黄全亮下意识反驳：不可能，他从来没跟我说过这些，那是因为他不想让自己的负面情绪影响到身边的人，特别是你，所以他一直鼓励你，安慰你，希望你能尽快振作起来。多好一小伙啊！江以嫣心里暗自可惜，就是眼光不太好，把畜生当朋友，害得自个儿丢了小命。黄全亮眼睛发直，嘴里翻来覆去念叨着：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楼外隐约响起警笛声，刚刚江以嫣用手机给魏西安发消息，让他直接报警。算算时间，这会儿警察应该正好也到了。2分钟后，穿着制服的警察出现在房门口。菩提大帝已经彻底懵逼了，怎么也没想到比试现场会逐渐演变成逮住杀人犯的现场。来了，尸体在厕所墙壁里面。江以嫣朝着那间狭窄、隐隐散发着臭味的厕所努了努嘴。看到警察，黄全亮蓦地沉默下来。在警察掏出镣铐靠近时，他又说话了，声音很轻很轻。我杀了他之后，把他砌进了墙里，他眼睛一直闭不上，就那么死死盯着我。其实我也后悔过，是我对不起他。江以嫣撇嘴，惺惺作态，嘴里说着后悔，也不见他道歉。黄全亮戴上镣铐，被警察押着离开。江以嫣和菩提大帝也被请出了房间，这个房间是第一案发现场，警察们得收集证据。他离开时，顺便带着赵乐天的魂魄一起走了。黄全亮有一点没说错，赵乐天确实一直跟着他，一直看着他。谁让他把人家尸体砌在自个儿房间里？尸体都在这儿，赵乐天不跟着他跟着谁？站在阴凉处，江以嫣扭头对赵乐天说：去地府报道吧，别在这儿浪费时间了。下辈子找朋友记得擦亮眼睛，别什么垃圾都当朋友对待。菩提大的看不到赵乐天的魂魄，只看到江以嫣对着空气说话，那一瞬间汗毛都竖起来了。你在跟谁说话？他瞪大眼睛问。江以嫣奇怪的看了菩提大帝一眼：赵乐天啊，你看不到他吗？哦，你没开天眼，确实看不见。天眼俗称阴阳眼。菩提大帝捂住胸口：我其实更擅长看风水，之前跟前任师傅学本事，他就是因为怕鬼，所以学的风水紫微盘小六人。捉鬼是不可能捉鬼的，这辈子都不想跟鬼打交道。江以嫣没理会菩提大帝，继续跟赵乐天交流。赵乐天那张清白的脸上浮现出羞愧的神情，连连保证自己下辈子一定会擦亮双眼，绝不在垃圾桶里找朋友。警察和法医将他的尸体从墙里捞出来，放在担架上抬下楼，带着白布小心翼翼挪上车。赵乐天看着自己的尸体远去，身上的怨气也逐渐消散，他脸上重新扬起阳光开朗的灿烂笑容，朝江以嫣道别，魂魄缓缓消散。再见。江以嫣扭头看向菩提大帝，笑盈盈地说：第2场也是我赢了吧？是你赢了。菩提大帝面容苦涩，又后悔当初来挑衅的行为了。3场比试，江以嫣都赢了2场了，还比个屁啊！直接认输得了。菩提大帝心安理得的开始摆烂。第63章，你人还怪好的累。菩提大帝想摆烂，也得问问玄学官方部门同不同意。答案当然是不同意了。说好的3场比试，那就得老老实实比完才行。因着第2场比试找出了杀人犯的缘故，直播间热度又上涨了一大截，连带着玄学部门的官方微博粉丝都增加不少。这个宣传的好机会绝对不能放过。所以在菩提大帝说认输不比之前，小群里已经丢出了第3位有缘者所在的地址。菩提大帝，
你们热度倒是高了，那能不能管管他的死活？他的命难道就不是命了吗？线下直播果然刺激啊，居然让我看到了杀人犯逮捕现场，笑死！3场比试，我们燕姐已经赢了2场了，还有比的必要吗？菩提大帝脸都青了，当然要继续啊！哦，跟菩提大帝无关，主要是我想看看第3位有缘者又会发生什么离谱的事情。加10086111，没人在乎菩提大帝的死活，大家伙儿只想吃瓜看热闹。江以嫣算是看透了自个儿这群粉丝，全都是吃瓜群众乐子人。小群里，魏新安发来消息：魏新安，第3位有缘者的地址就在附近，直接过去就行了。2位还是要稍微注意自身安全。刚刚黄全亮朝江以嫣冲过去那刻，他看的心脏差点从嗓子眼跳出来，幸亏后者没事儿。魏新安，要不还是派几个人过去吧，人多安全点。菩提大帝，好啊好啊。江以嫣，不用。菩提大帝，江以嫣回了不用2个字，就没回了。记下第3位有缘者的地址，打开地图导航查了一下，步行过去只需要20分钟，中途有条街道，好像有很多小吃店铺。那就走路过去吧。江以嫣当机立断做出决定，抬脚正欲往前走，感受到旁边菩提大帝投来的哀怨眼神。江以嫣疑惑地看过去，有事？菩提大帝欲言又止，止言又欲，最后深深叹了口气，整个人仿佛沧桑了10岁。没事。哦。江以嫣本来也不好奇，礼貌地说了句：我打算走过去，你请自便啊。说完就快快乐乐地朝着小吃街道冲过去，步伐轻松自在。菩提大帝小心翼翼跟了上去。20分钟的路程，江以嫣足足花了1个半小时才走完。到目的地时，他手里还拿着一串冰糖葫芦、一杯西瓜果茶、一支冰淇淋、一袋子糖炒板栗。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出来逛街呢。就连菩提大帝也没忍住，买了几串羊肉烤串。可恶！你们是来给人解决难题的，不是来表演吃播的，能不能控制一下自己？主要是我在上班，老板盯着我呢，吃不了零食啊！减肥暂停，拿出我的零食。上课暂停，偷偷吃我的零。楼上，你还好吗？梧桐街胡同414号。江以嫣对了下地址门牌号，确定没有走错地方，2、3口吃掉手里的冰淇淋，空出一只手去敲门。噔噔噔，2秒后，紧闭的房门打开，还没见人，只看到一阵白色的粉末从里面飘出来。江以嫣反应很快，几乎是在开门的瞬间，高挑纤细的身形便灵活地转向旁边，而跟在他后面的菩提大帝就倒大霉了，还在美滋滋地啃羊肉串呢，被白色粉末砸了个正着。菩提大帝，尼玛，老子招谁惹谁了啊？悲愤的想法从脑海里一闪而过，然后他就逐渐失去意识，表情变得呆滞起来，像个傀儡似的站在原地。倒是我小瞧你了，怪不得能破开我的阵法，偷走我的古王，果然有点本事在身上。阴哑的声音从门后传出，穿着一袭黑袍的男人出现在镜头当中。黑袍宽大，将整个人笼罩其中，看不清体型和模样，只能隐约看见那尖尖的下巴和干瘪如鸡爪的双手。江以嫣眉梢轻挑，反应过来，哦，原来是你啊！让顾元义缺少了魂魄的罪魁祸首，丞相原本的饲养者。我操，什么情况？这是第3位有缘者，他看起来好像跟嫣姐有过节啊。菩提大帝怎么了？为什么表情痴傻的站在原地不动啊？我靠，该不会是嫣姐的仇人借着比试找他麻烦吧？观众被这一幕惊呆了，有点摸不着头脑。黑袍人桀桀笑了2声，目光阴毒，看在你把古王养出来的份上，只要你把他交出来，我可以饶你一条小命，不过嘛，你得付出点别的代价。黑袍人阴狠阴邪的视线在江以嫣身上扫过，嘴里时不时发出桀桀的笑声，听得人生理不适。江以嫣轻哼2声，似笑非笑，你说古王是你的就是你的，那你叫他一声，看看他会不会回应你。黑袍人气得跳脚，要不是你趁我不在家把他偷走。江以嫣打断他的话，说话要讲证据，怎么能凭白无人清白？我是那种人吗？天师的事情怎么能说是偷呢？再说了，他明明有礼尚往来，给对方留了个迷幻阵，这叫一物换一物，怎么能用偷这个字眼？黑袍人，我靠，怎么会有这么不要脸的人？呵呵，看来你是敬酒不吃罚酒了。黑袍人气笑了，冷冷地笑了2声，反手从衣袍里摸出一枚骨笛，白色笛子上雕刻着诡异的图案，放在唇边轻轻一吹，尖锐刺耳的声音往四周猛地扩散，窸窸窣窣，窸窸窣窣，耳畔传来细微的声响，像是有什么东西在地上爬过发出的动静。很快，黑袍人身后就出现了各式各样的虫子，那些虫子品种各不相同，唯一相似的是身上都有绚烂漂亮的颜色。俗话说得好，越漂亮的东西越有毒，这些虫子同理，大概是嗅到了食物的味道，一直窝在包里的丞相激动地探出小脑袋，身后尾巴高高翘起。吃的，好多吃的，这是到了自助餐厅吗？丞相蠢蠢欲动，却还是没动，小眼睛看向江以嫣，似乎在询问他能不能去。江以嫣勾勾唇角，去吧。这黑袍人人还怪好的嘞，特意给丞相送吃的，帮他省了一笔钱。要知道一箱毒虫的价格可不便宜，误会他了，原来他是个大好人来着。第64章，
这么厉害，为什么不早说？小蝎子一出场，黑袍人视线就挪了过来，他的眼神就像是打翻了的调色盘，充斥着3分贪婪、3分愤恨和4分冰冷的杀意。蛊王，他养了10多年，好不容易才养出一只有机会突破成蛊王的蛊虫，却被人给偷家了。黑袍人又重新看向江以烟，桀桀笑了2声，阴冷道：“看在你替我养出蛊王的份上，我会好好感谢你的。”江以烟，这个世界的人斗法之前都喜欢逼这么多话吗？真是聒噪。他拍拍丞相高高翘起的尾巴，拎着他放在地上，语气淡淡：“去吧，能吃多少是多少。”丞相高兴的不行，翘起的尾巴左右晃动，胸部往下压，一副随时准备战斗的模样。骨笛的声音有些影响到周围的磁场，直播被干扰，直播间陡然黑屏，什么也看不见听不见了。江以烟干脆把支架随便往旁边放下，咬了2口冰糖葫芦，腮帮子塞得鼓起。毒虫对蛊王造成不了伤害，黑袍人自然也知道这点，他也没指望毒虫能干掉蛊王，只是想用毒虫拖住蛊王罢了。他的目标从来都是面前的女人。哼哼，他知道这个女人擅长阵法，但阵法布置需要时间，所以他特地参加了这个比试，用了点手段，成为第3位有缘者，直接打对方一个措手不及，让他没时间布置阵法，这样不就能任由他为所欲为了？黑袍人给自己的机智点了个赞，换了个姿势，想要更好的欣赏对面漂亮女人脸上的惊慌失措。然后他就看到了江以烟正不紧不慢地消灭着手里的小吃，别说惊慌失措了，简直连一点紧张感都没有啊！黑袍人勃然大怒：“你是不是看不起我？”江以烟啊了声，眨眨眼睛，满脸无辜：“我表现得很明显。”黑袍人心道：“你就差把看不起3个字写脸上了啊！”黑袍人气得脑仁疼，眼里杀气四溢，原本就刺耳的笛声发生转变，变得短促又急迫，周遭温度瞬间变得阴冷无比。黑袍人身后的屋子里传来噼里啪啦的声响，他们所处的这方空间光线暗下，紧接着婴儿的啼哭声猛地响起，几秒后，一道小小的身影自房间内爬出。那是个看起来刚成型的婴儿，浑身肌肤清白一片，瞳孔黝黑没有眼白，咧开嘴，嘴里满是密密麻麻的倒3角牙齿，嘻嘻呜哇哇，他嘴里发出各种奇怪的调子，歪着头，没有眼白的眼睛在院子里几个人身上扫过。黑袍人的笛声又变了调，激昂又急促，哇哇！他听到这个笛声，顿时就变得愤怒起来，小手在空气中胡乱挥舞，并快速往前爬。黑袍人指着江以烟：“去，替我好好折磨折磨他。”鬼婴顺着黑袍人手指的方向看过来，青白小脸扭曲着，在地上爬行的速度非常快，眨眼就出现在了眼前。这是鬼婴，江以烟一眼便瞧了出来。刚成型的婴儿，若是人为导致他无法降生，那么他心里便会积攒出怨气。如果连续好几次成型之后失去降生机会，那他就极有可能变成鬼婴，并反噬母体，虐杀父母。而这样做的鬼婴就会进化成鬼厉婴，杀伤力成倍的增长。不过面前这小家伙还没有虐杀父母，只是因为连续死在母体里，积攒出了很多怨气罢了。江以烟甚至怀疑小婴儿迟迟出生不成功，里面估计有黑袍人的一份功劳。蛊王不仅吃毒虫，也吃魂魄，阴气越浓，怨气越浓的魂魄，他吃了实力长得越快。这么一想，江以烟脸上便浮现了些许厌恶之色。他轻飘飘地瞥了眼近在咫尺的鬼婴，在对方张开满是利齿的嘴扑咬过来时，微抿的红唇轻启，临兵斗者接阵列前行列，似有金光一闪而过。刚刚还气势汹汹冲过来的鬼婴被定在了原地，脸上还保持着扭曲可怖的模样。黑袍人大惊失色：“9字真言？你会9字真言？你学的不是阵法？”江以烟奇怪地看他一眼：“谁说我学的是阵法？没听过全能天才吗？少见多怪。”他吃完了一整串的糖葫芦，将签子放在面前鬼婴攥紧的拳头里，随地乱丢垃圾没素质，就先让鬼婴帮他拿着吧。奶茶和糖炒板栗都先放在旁边的台阶上，空出双手。江以烟活动了一下手腕，目光落在黑袍人身上，他露出一抹非常和善的微笑，问：“你还有什么手段吗？没有的话，就轮到我了哦。”黑袍人莫名哆嗦了2下，黑袍下的脸一阵扭曲，疯狂吹着骨笛，笛声尖锐刺耳。被定住的鬼婴颤抖着，似乎想要突破身上的压制。毒虫们一茬接一茬的从房间里涌出，全被丞相一点不客气的吃进肚子里。他身上的外壳颜色越来越鲜艳漂亮，背后图案乍一看，恍若只半合着的眼睛。将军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从包里窜出来，黑色的小身影在满地乱窜，对着地上的毒虫就是一顿无敌喵喵拳。中了白色粉末的菩提大帝跟个木偶似的站在旁边，一副与世无争的痴呆模样。觉得自己准备得当的黑袍人突然有点慌，我靠，怎么回事？为什么又是方不是他？没关系，他还准备了一张王炸级别的底牌。黑袍人想到那东西，慌乱的情绪又迅速平静下来，阴恻恻地瞪向江以烟，怒吼：“是你逼我的！”说完，他收起骨笛，一溜烟地往后窜，钻进身后的房间里。几秒后，黑袍人再次出现，手里抱着个红色的坛子，浓郁呛鼻的血腥味弥漫在空气当中。江以烟那双好看浓密的眉毛登时皱了起来，
姐姐，怕了吧？黑袍人见状得意的笑开，现在跪下跟我求饶，我还能给你一个痛快。江以嫣嫌恶，这鬼婴果然是你算计的。不用揭开坛盖，他都知道坛子里装的全是鬼婴的尸体。鬼婴本就因为总是无法降生而心怀怨怼，若是看到自己的尸体受到刺激，必定会发狂。发狂的鬼婴凶性大发，会不顾一切干掉范围内所有活着的生命体，所有活着的生命体。意思就是这条街居住的所有活物都是他的目标。看着开始疯狂挣扎，马上要突破压制的鬼婴，江以嫣脸色蓦地冷下来。他冷笑一声，现在你就算跪下叫我祖宗，我都不会放过你。说完脚步微动，高挑纤细的身影立刻出现在黑袍人面前，快得只能看到一道残影，猛地对上双近在咫尺的明亮眼睛的黑袍人。不是，哈喽，现在的年轻人都喜欢扮猪吃老虎吗？你这么厉害，怎么不早说？早说他直接就跑了，古王哪有他的狗命重要啊？第65章，我就是正义使者。江以嫣没给黑袍人反应的时间，他伸出手，纤细的手腕仿佛轻轻一折就会断开，白皙的手背上是清晰可见的青紫血管，不管怎么看都给人一种弱不禁风的感觉。然而就是这样细弱的手钳住黑袍人的脖子，不管他怎么挣扎都无法挣脱。江以嫣另一只手夺过黑袍人的骨笛看了两眼，人骨。他嫌弃极了，手掌微一用力，掌心的骨笛瞬间化为一堆白色骨灰，风一吹就散了。黑袍人猛地喷出一口鲜血，骨笛是他的本命法器，法器被毁，本人自然也会遭到反噬，身上气息瞬间萎靡不少。你究竟是什么来头？黑袍人颤颤巍巍地问。我？江以嫣歪歪脑袋，我就是正义使者，专门制裁你这种阴险卑鄙的坏东西。坏东西。江以嫣从包里掏出张傀儡服贴在黑袍人身上，接过他怀里装着鬼婴尸体的坛子，简单布置了一个小型阵法，将坛子放进阵法中，浓郁血腥味顿时消失得无影无踪。狂躁的鬼婴也慢慢安静下来，虽然还在尝试突破压制，却没有刚才那样疯狂。江以嫣越过黑袍人，长腿一伸，踹开面前紧闭的房门，腥臭味随之飘出。屋里堆满了瓶瓶罐罐，毒虫就是从这些瓶罐里钻出来的。所有瓶罐都已经空了。除此之外，角落里还放着不少散发着阴气怨气的玩意儿，譬如被鲜血染红的裙子，一幅破损的画，一把沾血的锤子，一把鲜血斑驳的剔骨刀。好家伙，简直就是凶器展览现场啊！江以嫣大为震撼，扭头看向瘫在门外台阶上的黑袍人，忍不住问：你还有什么存货？黑袍人当然不想说，但他身上有傀儡符，即便再不情愿也还是开口了：招鬼幡、禽骨、蛇骨、金蝉骨、招鬼幡。江以嫣对这玩意儿没兴趣，后面的几种蛊虫倒不错。他对巫蛊之术也有研究，但上辈子因为体弱多病，没精力去培养蛊虫。现在好了，可以捡现成的。江以嫣美滋滋找出黑袍人藏在地砖里的蛊虫，往包里一揣，这是他的了。看着如蝗虫过境般打劫他多年珍藏的身影，黑袍人连眼睛都闭不上，只能睁着眼睛，眼角滑下悲伤的泪水。他的宝贝，他的宝贝，呜呜，早知道是这个结果，古王就不要了。现在倒好，赔了夫人又折兵，裤衩子都赔出去了。搜刮完能用的东西，江以嫣神清气爽地走出房间。丞相已经把毒虫吃得干干净净，这会儿正趴在奶茶旁边消化，将军也蹲在那边舔爪子，看上去还有点小兴奋。江以嫣将他俩重新塞回包里，顺便提醒丞相别乱吃，里面的蛊虫别吃了，让我研究研究。丞相晃了晃高高翘起的尾巴，似乎在回应。烹院门被狠狠敲响。江道友，江道友，你们在里边吗？魏新安的声音从外面传进来，向来温和的声线里充满了紧张。在。江以嫣重新拿起奶茶和板栗，慢悠悠地溜达过来打开门。门外围满了临江玄学分部的人，甚至连行上和邹九师兄弟都来了，每个人表情都如临大敌般紧张的不行。魏新安连忙问：江道友，你没事吧？我没事。江以嫣笑了笑，伸手指向痴痴呆呆的菩提大帝：你们先看看他有没有事吧。魏新安连忙点头，郑重道：交给我们处理就好，这次的事情是我们的失误，让不轨之徒有了可乘之机，之后我们一定会给你个交代。不得不说，魏新安很会做人，把所有问题都揽回去，还保证会给个交代，让人想发难都找不到理由。江以嫣摆摆手，很好说话，没事，反正他不仅没出事，还收获了一堆东西，赚了。玄学分部的人陆续进入小院里，着手处理后续。江以嫣看了眼黑袍人说：他身上贴了我的傀儡符，没有威胁，你们不用太紧张。众人闻言，原本警惕的情绪瞬间松懈不少，他们是见过傀儡符的，特别是魏新安，还亲自感受过傀儡符的威力，更加放心。江道友，你能不能简单说一下刚刚发生了什么？直播被干扰，他们也不知道院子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这件事情说来话长，我就长话短说了。江以嫣从顾家的事情开始说起，三言两语便解释清楚了来龙去脉。魏新安恍然，原来你那只蛊王是从他这里偷，是他送的，这人还怪好的，
说到偷这个字眼时，江以嫣目光顿时炙热了起来。魏新安当即换了个说辞。江以嫣弯着眉眼，笑盈盈的附和：“是吧？我也觉得他人怪好嘞。”在旁边默默听着的行上，他看向黑袍人，投去一抹同情的目光：“你惹谁不好，非得去惹江以嫣？这不是寿星宫上吊活腻歪了吗？”黑袍人被拽了起来，取下头上的帽子，露出张上了年纪的苍白的脸。魏新安定睛一看，哟呵，还是个熟人。杨芳，通缉榜上的古尸，躲了10几年，没想到你居然躲在临江。黑袍人被贴着傀儡符，说不出话，只能用那双浑浊的眼睛瞪过来。魏新安却懒得看他，而是高兴地转头对江以嫣说：“江道友，你帮了我们一个大忙啊！这人的通缉积分会打到你天师正的账户上，具体操作让行上跟你说，我得把人带回去，写个报告，告诉总部。后续的处理手续麻烦着呢。”行上指了指自己：“哈，为什么让我说？我又不是你们分部的人，凭什么叫我做事？”江以嫣语气悠悠：“你不想告诉我？”行上秒华贵：“怎么会？我巴不得，这是我的荣幸。”邹九转过头，使劲掐着大腿，还是没忍住扑哧笑出声：“哎呀，真是一物降一物啊！在师门里，天不怕地不怕，连师尊都不怕的师弟，居然也会有认怂的时候。啧，得把这事儿在师门群里分享一下。”很快，黑袍人和菩提大帝都被带走了，前者要被送回总部，后者则送去巫医那边治疗。鬼婴和坛子里的尸体也一同被带走，送去超度。在鬼婴被带走的那一刻，江以嫣体内又多出不少功德金光，他不免再次感慨：黑袍人真的怪好的嘞，又送蛊王，又送蛊虫，现在还送功德金光。第66章，收个徒弟玩玩，接下来的事情就不需要江以嫣了。他带着将军和丞相以及买的一袋子唐朝板栗坐车回家。到家后登录微博，给担心他的观众粉丝们报了平安。一直到下午，玄学官方部门的微博账号发了消息：玄学官方 V， 天机观艾特江以嫣和菩提大帝的比试结果已出，天机观艾特江以嫣更胜一筹，以及感谢江道友帮我们缉拿了一名逃跑10多年的通缉犯。这场比试菩提大帝输了，既丢了面子又丢了里子。从那之后，直播热度一落千丈，最终泯然于众。当然，这也是后话了。这边江以嫣正美滋滋的研究从黑袍人那里带回来的蛊虫，他看的时候，丞相也在旁边翘着高高的尾巴，一副口水直流3000尺的馋鬼模样，给这几只蛊虫吓得瑟瑟发抖，抱团取暖，看着怪可怜的。江以嫣观察完就收起来了，免得他们被丞相给吓死。滴滴滴，放在茶几上的手机震动了几下，江以嫣拿起一看，是顾夫人发来的消息。顾夫人，江小姐，园艺这2天好了许多，她一开始的认知还停留在5岁那年，不过后面逐渐就变了。顾夫人，我们将她送去医院检查了一下，她的各项指标全部恢复正常，目前请了几位私家教师，相信再过一段时间，她就会彻底跟正常人一样了。顾夫人，江小姐，实在太感谢您了。与消息一起来的，还有银行卡到账500万的短信提示。江以嫣，不用客气。对了，她的命格过于特殊，等会儿我叫跑腿送2张符过去，让她贴身带着，最好买个防水袋子装进去，洗澡也别取下。极阴命格容易遭人觊觎，顾元义本就遭过一次大难了，再来一次怕是直接能去地府报道，必须得时刻警惕。顾夫人，谢谢江小姐。不用叫跑腿，我让大儿子去取，方便给个地址吗？江以嫣反手就把地址发了过去。约莫等了1个小时左右，门外响起敲门声。他打开门，之前有过一面之缘的顾野迷就站在门外，身后还跟着一道熟悉的身影。顾元义也跟着来了。恢复了正常的顾元义，通身气势都不一样了，剑眉星目，眸光深邃，俊美面容看上去略显冷漠。顾野迷面对江以嫣非常的尊敬，解释道：江小姐，我弟弟想当面感谢您，所以就跟着一起来了。江以嫣眉梢轻轻扬了扬，没说什么，侧了侧身，进来说吧。好的。顾野迷兄弟俩进入房间，兄弟俩身高都有1.8米往上，2个大高个子往屋里一杵，原本正好的公寓面积看着莫名小了不少。这是我亲手画的平安符。江以嫣将符递给顾元义，能够帮你化解至少3次危机。你命格特殊，最受歪魔邪道喜爱，极容易遇到危险，贴身带着别取下。他若是自燃了，你再来找我，重新换一枚平安符。顾元义垂眸看过来，轻轻嗯了声，又问：除了避开，难道就没有其他解决的办法了吗？魂魄回归后，这段时间顾元义晚上经常做噩梦，噩梦的内容断断续续，但非常真实，特别是他被困在一处狭窄黑暗空间的孤寂和害怕感，真实到仿佛亲身体验过。也确实体验过，毕竟他缺少的魂魄在一个黑坛子里待了将近20年，这种滋味实在太难受了。顾元义不愿意再品尝第2次，所以他生出一个想法，也正是这个想法让他借着亲自道谢的借口，跟着顾野迷一块过来见救命恩人。当然有。江以嫣笑盈盈的回答：只要你比那些人都厉害，他们自然奈何不了你。顾元义当即跪下，膝盖在地板上发出砰的一声响，表情认真严肃，声音低沉：请江小姐收我为徒。顾野迷，啊，弟弟不是过来道谢的吗？
怎么突然变成了拜师？他欲言又止，止言又欲，最后还是闭上嘴，什么都没说。江以嫣表情平静，好似早就猜到了这一幕。他看向跪在自己面前的顾元义，伸手摸了摸白皙的下颚，收徒啊。之前他确实也有这个想法来着，但他这个人吧，很挑，还有点厌蠢。如果没有那种天赋极佳、悟性又高的，他宁愿不收。而且顾元义今年已经25岁了，一般来说，收徒年纪最好是在10岁以内。江以嫣没说话，而是慢悠悠走到顾元义身边，抬手在他身上捏了2把。顾元义身材很好，即便痴呆了20年，腹肌胸肌也还是一点不少。这也多亏了顾夫人这些年的精心照顾。顾元义被摸得愣了2秒，耳根子唰的一下红了，薄唇微微抿起，强忍着没动。江以嫣动作很轻，从胳膊一路捏到大腿，有些诧异的挑眉：“哎，根骨不错，而且比你实际年龄要年轻很多，或许跟缺少魂魄有关。不过这也不重要。”江以嫣又走到茶几边上，摸出几张黄符，冲顾元义招招手：“你过来。”顾元义就这么跪在地上，一点点挪过去。我只画一遍，你看好了。江以嫣拿起狼毫笔，蘸着朱砂，在空白的黄符上画咒。他特意放慢速度，让顾元义能够看清楚。一笔落，江以嫣偏头：“你试试。”好。顾元义接过狼毫笔，蹙紧眉宇，先是沉默了几秒，然后才慢慢的动笔。看得出来他画的有点吃力，速度也很慢，好几次差点停笔，不过最后还是努力画完了。江以嫣看了2眼，画的有点歪歪扭扭，但没画错，算是有点天赋在身上。我对徒弟要求很严格，这样吧，你先跟着我学2个月，2个月内你表现若是让我满意了，我再正式收你为徒，你能不能接受？顾元义用力点头，能。江以嫣嗯了声，那你先回去做个准备。顾元义精神抖擞地站起身，沉声应下，好。顾野迷，事情发展有点超出他的预料了啊。他瞄了眼弟弟，轻咳2声问：“江大师，那个平安符我能不能花钱多买几枚？最好是家里人1人1枚平安符。”行，1万1枚，你要几枚？顾野迷要了10枚平安符，干脆利落地付了钱，然后和顾元义一块道别离开。第67章，你女朋友马上就有老公喽。次日早上，江以嫣被隔壁传来的声音吵醒，摸出枕边的手机一看，早上8点了。她伸了个懒腰，赤足踩着柔软的地毯上，打着呵欠，慢悠悠地穿鞋下楼洗漱。刚准备点早餐，便听到门口传来敲门声。江以嫣开门一看，入眼瞧见的是顾元义那张冷峻帅气的脸。早上好。顾元义打了个招呼，声音低沉磁性。昨天回去后，我和父母说明了这件事，他们都很支持我。我买下了您隔壁的公寓，准备搬过来。江以嫣挑眉，怪不得隔壁噼里啪啦的响，原来是在搞装修。吵到您了？还好。您早饭吃了吗？还没。顾元义露出抹笑，我母亲让我带了2份早餐过来，她亲手做的，您尝尝。江以嫣眼眸微亮，行啊，进来吧。她还记得顾夫人做的糕点，味道特别好，想必早餐的味道肯定也不错。顾元义回屋将早餐带了过来，中式早饭非常丰盛，茶几上摆得满满当当。江以嫣顺便给猫碗里添上幼猫猫粮，再把成像丢进毒虫箱里，然后才盘腿直接坐在地上，美滋滋地享受起了早饭。顾夫人厨艺真好，她毫不吝啬地竖起大拇指夸赞。顾元义微笑着，您喜欢就好。他非常恭敬，一口一个您。吃完饭，顾元义又非常上道的把垃圾给带出去，顺便帮忙清洗了将军的猫碗。忙完后，江以嫣跟他互加微信好友，传了份文件过去，自个儿看，不懂的地方问我。既然说要收徒，那就得做好准备。他昨晚熬到凌晨2、3点，才把上辈子学习过的《道德经》给默了下来。这个世界的《道德经》并不完整，只有一半，但他默下来的这份是完整的。别泄露出去。江以嫣添了这句话。顾元义面色严肃的应下，明白。旁边看去吧，我要直播了。江以嫣挥挥手，把顾元义从沙发赶到了对面去。他似乎很久没有直播抽取倒霉蛋了。哦，跟菩提大帝的比试不算。将专门用来直播的手机放好，调整角度，打开鲨鱼直播软件，开播。嫣姐，今天是不是该挑选倒霉蛋了？好久没看到倒霉蛋，吃饭都不香了。哈哈，刚刚看了下，隔壁菩提大帝的关注量从20万掉到了15万，还在持续性往下掉呢。惹谁不好，来惹我们嫣姐。快有请今日第1位倒霉蛋上场，我已经准备好瓜果零食饮料了。观众急得很，催促着抽取倒霉蛋。江以嫣弯着眉眼笑，别急，我马上抽选，准备一下，数10个数。开抽了。一个叫梅梅加微糖的用户被报上了观众席。哇，恭喜第1个倒霉蛋出现，看这个昵称应该是个很可爱的妹子吧。大师，低沉又带了点慌乱且字正腔圆的男声从喇叭里传出来，大师，靠，起这么可爱的昵称，结果告诉我你是个男的。观众感觉有被欺骗到，江以嫣却没什么感觉，摸着下颚，有什么问题说吧。大师，事情是这样的，就是我有个女朋友，我女朋友特别爱喝美美奶茶，只加微糖，太甜了不喜欢，
所以我的昵称才叫这个，不是兄弟。你上来就为了秀恩爱啊？那倒也不是，就是想解释一下。倒霉蛋有些不好意思，语气很快又正常起来。我女朋友前段时间父母身体不好，她回老家探望，但不知道为什么，从上个星期开始，我就一直做梦梦到她，梦见她向我求救。我刚开始以为单纯的就是做了个噩梦，结果这段时间一直都梦见这个内容，然后我就去问她是不是在老家遇到什么问题了，她说没有，可她不接我电话，也不接我视频，我感觉不太对劲。也别太担心，往好处想，说不定是你女朋友在老家找了个新的男朋友呢，在老家照顾父母，没时间打电话视频也很正常吧。日有所思夜有所梦，说你是不是天天想着女朋友出事才会做这种梦？倒霉蛋看到弹幕眼睛都瞪大了，这届网友嘴巴也忒损，啐了毒似的，看得人心里暖暖的。他连忙解释，我没有，我跟我女朋友感情可好，马上就谈婚论嫁了。你知道你女朋友的生辰八字吗？江以嫣摸着下颚问。倒霉蛋回，只知道出生年月日，具体时辰不太清楚，不过我有照片，照片也可以吧？江以嫣点头嗯了声，也行，发过来吧。很快他就收到了倒霉蛋发来的照片，顺带着把出生年月日也给发过来了。看到照片的那刻，江以嫣就收起了脸上漫不经心的表情。我靠，完了完了，你小子完了，嫣姐表情变了。倒霉蛋，喂！每次嫣姐表情一变，我的心脏就跟着跳了跳，倒霉蛋也被吓到了，小心翼翼地问，怎么了？江以嫣懒散的身体也坐直了，声音严肃，现在给你女朋友发消息，说你很担心她，要带人一块去看看她。啊？倒霉蛋有点茫然，不过还是听话照做了。那我现在就给她发消息。我女朋友她还好吧？暂时还好。江以嫣回，不过很快就不好了，再晚些她就是别人的老婆了。倒霉蛋音量猛地提高，啊？江以嫣眼神暗下，声音很轻，她被人配了冥婚。这种事情现在已经不常见了，只有在那种与世隔绝的深山村子里，全是法盲与文盲才会遇到。什么？冥婚？是我想的那样吗？我操，都是21世纪了，怎么还有前朝余孽啊？我记得之前看到过一则新闻，有些人甚至把冥婚发展成了产业链，赚了不少钱，也害死了不少年轻姑娘。妈的，畜生！他们怎么不去死？冥婚对女生最为残忍，不仅被迫嫁给死人，甚至还要在活着的时候被硬生生装进棺材里活埋。将你女朋友老家地址发来，每个地方都有玄学分布。江以嫣打算将这件事告诉魏新安，让他们去处理解决。但是在发出地址的那一刻，他动作又停住了。总觉得还是亲自去一趟比较好。江以嫣这么想着，便对观众说，直播暂停，先去救人。好的好的，我们只有一个心愿，到了之后能不能直播给我们看看？江以嫣瞥了眼弹幕，说会考虑一下，然后便关掉直播。刚准备起身，就见原本捧着书坐在地板上看的顾元义也跟着站了起来，拿着手机问，师傅，地址在哪？我来买机票。江以嫣懒得去纠正他的称呼，利落地报出地址，随后上下打量顾元义两眼，小手一挥，你跟我一起去。死记硬背没有用，得结合实际操作才能领悟得更快。第68章，老实点，别惹事。江以嫣加了倒霉蛋的微信。倒霉蛋全名叫汪和松，一听女朋友要变成别人的老婆了，急得不行，立刻跟公司请了假，要跟着一块去救女朋友。他女朋友老家在恩流市，距离临江市大概有1500公里，飞机2小时左右能到。江以嫣前往机场的途中，又收到了航上发来的消息，支支吾吾地问能不能跟着一块去。他当即将地址发了过去。顾元义买的最近一次航班还是商务舱。下午1点左右，几人在恩流市机场会面。汪和松是个身高将近1.8米的斯文青年，戴着副眼镜，说话斯斯文文的，就是表情非常急切和担忧。也是，老婆都快没了，能不急吗？航上穿着身改良汉服，黑金色外套上绣着2只展翅飞翔的仙鹤，脸上戴着个超大墨镜，一副炫酷狂拽吊炸天的模样。而顾元义则是穿着身高定西服，俊朗帅气的脸上没有多余表情，五官深邃，像个保镖，静静站在江以嫣身旁。两人都是大高个子，衬得江以嫣和倒霉蛋异常娇小。汪和松推了推鼻梁上的眼镜，急道：大师，茉莉老家在乡下，坐车过去大概得3-4个小时左右，而且我没去过他老家，不清楚具体方位，没事，小问题。江以嫣声音平静，偏过头，妩媚上扬的漂亮眼睛从他身上扫过。之前让你发的消息发了吗？说要带人去老家找他女朋友那条。汪和松点点头，发了。江以嫣，对方回了吗？汪和松干脆掏出手机，解锁屏幕，点开跟女朋友的聊天对话，然后将手机递过来。江以嫣接过手机，白皙修长的手指在屏幕上慢慢滑动。汪和松，茉莉，我不太放心你，已经跟公司请了假订好机票，准备跟朋友一块来看看你。消息是上午9点半左右发的，对方等了半个多小时才回复，语气看起来就很不好。茉莉，有病吧？你过来干嘛啊？本来就忙，我到时候还得照顾你。茉莉，机票退了，别来，听到没有？你敢来，我就跟你分手。茉莉，分手。你已经不是我男朋友了。
汪和松一直没回消息，对方显然是着急了，不断强调要分手，字里行间满是气急败坏。先去吃饭。江以嫣把手机还给汪和松，接着扭头看向酷哥模样的行上，恩流市玄学分部的联系方式有吗？应该需要他们帮忙。行上拽拽的拿出手机，我去问魏新安。顾元义也拿出手机，语气淡漠，已经订好了餐厅，马上会有专车来接我们。汪和松看了看双手空空的江以嫣，又看看提着背包一身大佬气息的顾元义和行上，默默减小了自己的存在感。被大佬包围的感觉，他面对自家老板都没有这么紧张过。顾元义订的高档餐厅，直接动用超能力让店家提前准备他们的菜。行上联系好了恩流市玄学分部的人员。对了，一直没问，这位先生是？行上这才有空问顾元义的身份，眼底满是探究。江以嫣还在干饭，随口回道：哦，我徒弟。行上顿时瞳孔地震，你徒弟？你都收徒了？江以嫣挑眉，我不能收徒。行上，能？按照他的实力，收徒那是绰绰有余。让行上震惊的是，为什么他会收一个年纪明显不小了的徒弟？他们这一行收徒都是从娃娃抓起的，但江以嫣显然懒得跟他解释。于是行上干脆扭头去找顾元义聊天，明里暗里试探着。顾元义魂魄齐全之后，情商和智商不仅恢复正常，还比正常人高出一大截。不管行上怎么问，都问不出个所以然来，双手环胸坐在位置上生闷气。江以嫣压根没理会他的小情绪，吃完饭立刻出发前往茉莉老家，坐上下乡的班车，一路摇摇晃晃地行驶出城区。傍晚，江以嫣四人总算到了目的地附近。这附近总共有3个村子，汪和松并不知道自家女朋友在哪个村子，站在有些荒凉的路边，满脸尴尬。江以嫣并不慌乱，掏出打印出来的年轻姑娘的照片，仔细看了2眼。环山傍水，沿着这条路走，伸手指向中间那条小路。顾元义眼神扫过来，古井无波的眼底带了点疑惑和好奇，想知道我是怎么看出来的。江以嫣注意到他的视线，顾元义点点头，想。江以嫣一边踏上小路，一边为顾元义简单解释，行上没忍住，也探头过来听。就这么说走走，大概10来分钟后，乡下特有的砖瓦房出现在视线当中。江以嫣停下脚步，眯眼看去。傍晚，夕阳西下，天际被下山的太阳染成一片橙红色，连带着眼前光线都盖上一层暖光。而眼前这座村庄外却缭绕着浓郁的黑气，家禽活蹦乱跳，劳作的村民们扛着厨具回家，烟囱升起袅袅白烟，分明是一片祥和宁静的画面，却被缭绕的黑气破坏，变得阴冷可怖。行上皱起眉头，这村子给我一种很不好的感觉。他看不见村子外缭绕的浓郁阴气，但职业素养也让他察觉到了不对劲的地方。暂时就不硬闯了。江以嫣眯了眯眼。行上，什么？硬闯？江以嫣啊了声。他本来想的就是直接闯进去，把小姑娘捞出来就走，剩下的事情交给本地玄学分部处理就好。但现在这个法子不行了。江以嫣双手负在身后，先不要打草惊蛇，找个借口就说我们来外出采风，借住2天。顾元义3人乖巧听话的点点头。当他们出现在村口时，很快就引起了村里人的注意。你们找谁？一名约莫50、60岁的老头儿皱着眉走过来，警惕发问。你好，请问你们村子还有空房吗？是这样的，我们是恩大摄影系的学生，最近外出采风，附近风景挺好的，我们想在这里暂住2天，想找个落脚的地方。放心，我们不白住，给钱的。汪和松被迫扬起笑走上前交涉，顺便掏出钱包取出一沓红钞票。他模样斯斯文文，看起来毫无威胁感，不容易引起他人的戒备和厌恶。老头没说话，只不过眼神在他们4个以及红钞票上扫过。你们要待多久？汪和松，也就2、3天，待不了多久。空房子我们这边倒是有，只不过这个嘛。老头停顿几秒。汪和松很上道，放心，钱肯定不会少你们。这是2000，算作定金。哦对了，最好1日3餐也能帮我们准备上，顺便说说附近哪里风景更好。汪和松说话滴水不漏，几乎找不到错处。行，那你算是来对地方了，咱这里风景那是杠杠的。老头接过汪和松递来的钱，表情变得慈眉善目起来。他笑呵呵地说，咱村子空房多的嘞，我家正好就有几间空房，你们到我家住吧。我家老婆子厨艺也好得很，晚上杀只鸡给你们尝尝。跟我来。老头乐呵呵的在前面带路，江以嫣慢悠悠的跟在后面打量着周围环境。村长，他们是谁啊？有村民好奇的问。老头笑眯眯的回，几个来山里采风的大学生，说要在咱们村子住2天，没啥事儿，忙你们的去吧，我自个儿招待着就成。江以嫣能察觉到落在自己身上的视线充斥着各种纷杂的情绪，一直躲在他口袋里的丞相像是察觉到了什么，忍不住想探出脑袋，被江以嫣按了进去。老实点，别惹事。第69章，那谁，你说是吧？很快眼前就出现了一栋3层小洋房，装修的非常具有乡土气息，院子里满是鸡鸭鹅家禽的叫声。一个头发半白的老婆子抱着瓷盆，抓了几把米往地上扔。
老婆子，今晚杀2只鸡吃。老头儿大声吆喝着。老婆子抬头看过来，视线从江以烟几人身上扫过。他们是谁啊？老头儿，晚点跟你说，你先杀2只鸡，晚饭弄好点，顺便再把家里空房间收拾出来给他们住。他跟老婆子说完，又扭头对江以烟几人说，你们先进屋等着，我去烧火，屋里有瓜子，还有橘子、苹果啥的，你们要是饿了，就先随便吃点垫垫肚子。好，您忙去吧。汪和松笑着回。老头子走之前回头看了眼，这4个年轻人就坐在客厅里。那个长得特别漂亮的姑娘随手抓了2把瓜子嗑，眉眼弯了弯，像是在笑。现在的年轻人都越长越俊了哟。老头子双手背在身后，摇头晃脑的去厨房烧火，顺便给老婆子解释这几人的来历。哎，江以烟，你看出这个村子哪里奇怪了没？行上也抓了一把瓜子，翘着2郎腿悠哉悠哉的嗑。江以烟也在嗑。你还没看出来？行上哪有这么容易看出来啊？行上小声回答，还没。江以烟，哦，那你怪菜的，这么明显都看不出来。行上嗑瓜子的声音都小了，满脸羞愧。这村子里面每个人身上都沾染上了业障。江以烟嗑着瓜子，垂下眼眸，声音淡淡。那些人的脸看着和蔼慈祥，实际上却缠绕了数不清的阴气和怨气，看着狰狞又可怖。那些黑气偶尔凝聚成一张张年轻的脸庞，愤怒的、绝望的求救哀嚎，却无人能听见。行上闻言瞪大眼眸，每个人。江以烟笑了，对，每个人。这村子里的人到底都干了啥？行上没忍住倒吸一口凉气。江以烟知道，但他不准备说，只是单手撑着下颚，正好锻炼一下你们。这2天，你俩想办法查查，这村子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他还记得是要来锻炼顾元义的，虽然顾元义才在他身边学习了1天，或许连门都还没入，但江以烟不知道啊。上辈子他2个时辰看完了道观里所有的书籍，1个时辰学会了所有符篆和阵法。顾元义也没拒绝，而是认真的点头应下。好。行上，好个屁，他还没同意呢。江以烟视线看过来，行上面容一肃，交给我们。没多久，老头和老婆子就端来一大盆红烧鸡，香气扑鼻，闻着叫人食欲大开。江以烟对美食毫无抵抗力，搭配着白米饭吃了整整2大碗。乡下自个儿饲养的土鸡味道就是好，而且用料舍得，口味是他最喜欢的重口。吃完饭，老婆子笑着说，房间都收拾好了，在2楼，被子是前段时间才拆洗过的，干净的嘞。对了，最近村里头死了人，晚上你们就别出去乱逛，怕冲撞晦气，对你们不好。顾元义慢条斯理地抽出纸巾擦擦嘴角，露出一抹完美的笑容，唠起家常。婆婆，我看你们村子都没什么年轻人，他们都出去上班了。顾元义模样长得端正大气，老婆子看着喜欢得很，笑呵呵地回道，是啊，年轻人不喜欢在村里跑土，都出去大城市里找活干喽，1年到头都回不来2次。我那2个儿子哟，都在大城市里买了房子，每个月得还那么多钱，听着都心慌。顾元义眼眸沉沉，有能耐的男人都喜欢外出打拼，比起来，女孩子会更恋家些。婆婆的儿子能在大城市买房，说明他们很有能力，谁不喜欢自家孩子被夸？老婆子笑得脸上褶子都皱了起来，别提多高兴了。是啊，女孩比男孩恋家，听话又贴心。你们早点睡吧，有啥需要跟我说就成。老夫妻的房间在1楼楼梯旁边，为江以烟他们准备的房间在2楼。这木头楼梯大概是时间很久了，踩在上面会发出嘎吱嘎吱的声音。如果大半夜有人下来，那么睡在楼梯旁边的老夫妻一定能第一时间发觉。等到夜色加深，万籁俱寂，行上敲响了顾元义和江以烟的门，做贼似的悄悄说，这么晚，村里人肯定都睡着了，我们可以行动起来了。不能走楼梯，会被发觉。顾元义换上一身深灰色的休闲装，跳窗走。行上看向顾元义，你能行不？顾元义嗯了声。江以烟没说话，当自己是个吉祥物，慢悠悠地跟在2人身后，从2楼往下跳。他们没带上汪和松，毕竟对方只是个普通人，带上容易被拖后腿，还要分心护他，不如让他好好休息。村子里一片寂静，今夜没有月亮，月亮被大片大片厚重的云层遮挡，大地漆黑无比。唯有村子里东北方位传来亮光，隐隐还能听到唢呐念经的声音。村里阴气愈发浓郁了。江以烟黑亮的眼眸微微眯起，眼底全是冷漠。3人隐匿在夜色当中，靠近唯一有亮光的房屋。那小院前挂着白色灯笼，院中用白布搭起的灵堂，放着尊棺材，旁边是披麻戴孝的守灵人。灵堂中央放着副黑白遗照，遗照里是个年轻男人的照片，他笑着看向镜头，嘴角勾起的弧度很大，看久了莫名会觉得有些诡异。我的儿啊，白发人送黑发人啊，我的儿啊，命苦啊，年纪轻轻就去了，都还没成婚呢。旁边的中年妇女一边烧纸钱一边哭嚎，儿啊，妈知道你一个人在下面肯定很孤单，没关系，妈多给你烧几个纸人，再给你娶个媳妇儿，让他们下去伺候你，绝不让你孤孤单单的走。妈晓得你喜欢啥样的，给你挑了好久嘞。
保证你会喜欢。尖锐嘶哑的声音盘旋着消散在夜色中，似乎还能隐约听到年轻女人悲凄的哭喊，听着心里莫名瘆得慌。江以烟三人躲藏在不远处的草丛中，探头往前看。行上耳朵动了动，小声说：“这就是那姑娘的冥婚对象。”顾元义冷静道：“应该是。”守灵，这是第6天。行上伸手掐算小6人，一边掐一边看向遗照里的男人。按照冥婚习俗，在第7天男人入土时，结亲对象会跟着一同下葬。我们只有1天的时间。时间有点紧啊。行上说着，瞄向江以烟。江以烟微笑回视：“1天时间还不够吗？”夜色下，他的笑容显得有些阴郁。够，那可太够了。行上哆嗦了下，铿锵有力地回：“1天24小时呢，够的。那谁，你说是吧？”顾元义：“应该是吧。”第70章，你要老婆不要。正说着，行上突然感觉到了一阵恶寒，他皱起眉头，声音放得很轻：“我怎么觉得好像有什么东西在盯着我看？你们察觉到了没有？”顾元义也面色沉重的点头：“江以烟没说话，只是露出一抹笑：“啊，你们几个在人家灵堂外面说要把人家定好的老婆给带走，你说有什么东西在看着你们呢？”行上嘀嘀咕咕说要给自个儿暂时开个天眼，又扭头问顾元义需不需要。顾元义惜字如金：“要，大概只能维持1个小时左右，开天眼很耗费精力。”行上双手掐诀，脸色异常严肃，双手在自己和顾元义眼皮前掠过：“我们必须速战速。”天眼一开，他对上双阴冷血红的眼睛。面色清白的年轻人漂浮在半空中，冷冷望过来，身上翻滚着浓浓的阴气。“你们是谁？想做什么？”行上现在知道是谁在看着他了。瞧着和一照照片长得一模一样的年轻人，行上缓缓地挪开视线。“来，那谁，我们先来商量一下该怎么做。”顾元义顿了顿，再次强调：“我叫顾元义，不叫那个谁。”江以烟双手环胸站在旁边，看行上和顾元义嘀嘀咕咕，而年轻人鬼魂飘在旁边上蹿下跳，疯狂大喊：“你们是谁？你们快滚出去！”“好啊，你们居然想偷我老婆，我跟你们拼了！”可惜他只是个普通鬼魂，无法伤到人，顶多是在炎热的酷夏夜晚给人们带来几丝凉意。那就这么决定了。行上拍板做下决定。顾元义话少，就点头说好。行上微微起身，摸了好几块小石头。“那我去布置障眼阵法，等阵法形成的那一刻，你就冲进去找那姑娘在不在。”顾元义玄学还未彻底入门，静静看着行上围着面前的小院子布下阵法。他看了会儿，眉头突然皱起来：“师傅，他布置的阵法似乎跟我在书里瞧见的不太一样。”江以烟只扫了一眼，便收回视线，解释道：“哦，他那个是更新前的老版本，我这是最新版。老版本的阵法布置起来费时太多，新版能够节省更多时间和精力。”顾元义：“这样。”好清新脱俗且简单易懂的解释。夏夜蚊子成群，特别是草丛里，简直是蚊满为患。不过他们不需要担心被蚊子咬。丞相虽然窝在江以烟口袋里没冒头，但身上散发出来的可怖气息是最好的驱蚊利器，没有任何蚊子敢靠近过来。眼看着行上还在布置阵法，江以烟打了个呵欠，摸出手机准备来几把紧张刺激的游戏。大概等了将近1个小时左右，行上气喘吁吁地跑回来：“阵法布置好了，该你去了。”喘气声很明显。江以烟看了他一眼：“你不行，多练练吧。”语气里多少带了点嫌弃。布置个阵法喘成这样，忒虚了。被嫌弃的行上登时憋住了喘气声，一字一顿：“我很行。”男人就听不得不行2个字。江以烟没理会他，又打了2把游戏。阵法已成，顾元义对旁边疯狂嚎叫的鬼魂视若无睹，面无表情的起身绕开灵堂进入屋子里。约莫过了10来分钟，顾元义的身影重新出现在灵堂外，他身后跟着个哆哆嗦嗦、身材娇小、神情格外憔悴的女人。她就像惊弓之鸟，紧紧抱住双臂，眼睛左右转动着，看到灵堂旁边守灵的人，下意识就想转身跑。顾元义没什么表情的睨他一眼，跑了，后果自负。女人紧紧咬住唇瓣，战战兢兢地克制住了逃跑本能，跟在顾元义身后提心吊胆地走出小院。见守灵人对他们视若无睹，女人的表情从害怕到震惊再到疑惑，他们瞎了才好。师傅。顾元义带着女人回到草丛里，人带出来了。江以烟正好结束一把游戏，扭头看向小心翼翼打量自己的女人，眉梢轻挑：“茉莉。”茉莉愣住：“你认识我？”“不认识，不过认识你男朋友。”江以烟站起身，伸了个懒腰：“人我先带回去，你们2个继续查吧。蹲着玩游戏总是不太舒服，还是回去躺在床上玩安逸。”江以烟说着，不等顾元义和行上回答，带着一脸茫然的茉莉往老夫妻家走。你真的认识我男朋友？”江以烟轻哼一声：“他叫汪和松，也是他请我们来救你。”茉莉眼眶顿时红了一圈，抹着眼睛吧嗒吧嗒掉眼泪。我还以为自己必死无疑了，这么多天积攒在心里的害怕总算能够发泄出来了。茉莉呜呜地哭着：“我没想到他们居然这么狠心，
为了那点钱就把我给卖了，5万，我这条命在他们看来就只值5万块。江以嫣没说话，静静听着。一前一后两道身影走在村间小路上，女人呜呜哭泣的声音让村子本就浓郁的阴气愈发暴动汹涌。亏我回来的路上还想着带他们去城里医院检查，要是真得了绝症，哪怕是倾家荡产我也不会放弃。怎么会有这样的父母？难道我不是他们的亲生女儿？为了给儿子买房就能要了女儿的命？有点吵。江以嫣摸了摸耳朵，扭头看向眼睛都哭肿了的女人，想了想回道：没事，因果循环，报应不爽，作恶之人会得到应有的报应。茉莉哭声一顿，眼底闪过纠结复杂的情绪，唇瓣动了动，似乎想要说些什么，但最后却什么都没说，也不哭了，沉默地跟着江以嫣回到老夫妻所在的洋房。他们不能从大门进来。江以嫣单手拎起茉莉的衣领，轻轻一跃，跳上了5、6米高的2楼窗户。茉莉啊，国家级跳高运动员都跳不到这么高吧？她眼睛瞪得像铜铃，脑袋一片浆糊，一时间竟不知道该继续哭自己可怜的经历，还是该震惊于人为什么能跳到5、6米的高度。江以嫣也没给他思考清楚的机会，扭头敲响了汪和松的门。在后者睡眼惺忪起来开门时，把身边姑娘猛地往前推。你要老婆不要？汪和松打到一半的呵欠顿住，脑袋立马清醒。汪和松语气惊喜，茉莉眼泪汪汪，松松。两人就像被恶婆婆拆散的情侣，无比深情地抱在一起，诉说衷肠。汪和松，宝贝，你怎么样？有没有受伤？茉莉，哟，我的心伤透了。松松，我爸妈根本就是装病，为了骗我回来，把我卖给隔壁邻居结冥婚，他们一点儿也不爱我。汪和松深情回应，没事，有我在，我爱你。茉莉感动的不行，松松看完全程的江以嫣，好肉麻，好可怕。她抖了抖，抖落下一地鸡皮疙瘩，轻咳2声。你们说完了吗？没说完，留着回去再说，先回房间聊正事儿。腻腻歪歪的小情侣看得眼睛疼。第71章有杀气。江以嫣没谈过恋爱，上辈子身体不好，待在道观里没离开过，身边全是师门熟人，太熟了，根本起不了别的心思，也没人敢对她起别的心思。至于这辈子，江以嫣看着面前进个屋都要搂搂抱抱的小情侣，闭了闭眼，心想还是别谈恋爱，怪吓人的。小情侣跟着江以嫣进了房间，汪和松又恢复腼腆羞涩的模样，小声问：大师，我们现在就离开这里吗？不急。江以嫣盘腿坐在床上，眼皮都懒得抬一下，事情还没彻底结束。汪和松有些疑惑，还没结束？茉莉不是已经被救出来了吗？江以嫣嗯了声，没解释。汪和松便没问了，拉着女朋友随便找了个位置坐下，将她圈在怀里，小声解释这2天的事情，以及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茉莉听得一愣一愣，她平日不常关注这些东西，脑子里除了工作就是赚钱，要么就是放假的时候跟汪和松出去逛街，是个完完全全的现充。怪不得茉莉两眼发直，刚刚大师带着我一蹦5米高，直接从1楼跳到2楼窗户进来的。小情侣你一言我一语的聊着，江以嫣则玩着游戏。时间很快过去，大概2个小时后，门外响起敲门声。汪和松看了眼床上的江以嫣，接着起身去开门。行上和顾元义飞快闪身进屋子，反手关上门。我们查到了。行上有些得意，高高扬起下颌，眼眸亮晶晶，邀公司的说，这个村里有条冥婚地下产业链，低价从山区偏远农村购买女生，再高价卖给那些需要给儿子配冥婚的家庭。顾元义语气中带着厌恶，冷漠道，不只是从山区和偏远农村，还有些女生是被拐骗而来的，所以这个村子才会有这么浓郁的阴气，所以这个村子每个人身上都沾染了业障。什么？茉莉脸色发白，身体摇摇欲坠。这不可能，怎么可能呢？她从小生活长大的村子竟是个吞人性命的人间炼狱。明明村里那些叔叔婶婶都很热情淳朴，每次她放假回来的时候都会给她塞许多自家的农产品。行上居高临下的看过来，是真的，我们在其中2户人家地窖里找到了几个被关起来的年轻姑娘。茉莉张张嘴，再说不出一个字。我们现在是不是得报警？顺便让玄学分部的人过来，这村子里阴气实在太浓郁了。江以嫣慢悠悠地回答，不急，过了今晚再说吧。行上不理解，为什么要过了今晚？江以嫣回，总得给他们一个报仇的机会。行上闻言皱起眉，这不符合规矩。规矩？江以嫣轻笑，我的话就是规矩，谁的拳头大谁做主，你要不跟我比划比划？对上江以嫣淡漠的眼眸，行上不由得想起上次2人做法的结局，下意识往后倒退2步。他摸着鼻子小声嘀咕，我刚刚什么都没说，那茉莉怎么办？她要是不先离开，会被发现的吧？汪和松小心翼翼地开口问。江以嫣挥挥手，漫不经心道，小问题给她贴张隐身符就好了，谁也瞧不见她。于是就这么愉快地决定了。第2天起来，老婆子准备好了丰盛的早餐，昨天没吃完的鸡汤煮了一大盆面条，搭配上自家腌制的咸菜萝卜，特别开胃。汪和松找了个借口，装了碗面上楼给女朋友吃。吃完早饭，
汪和松又装模作样的询问老头儿，哪里的风景更好看？他们准备外出采风了。老头儿笑呵呵地说，沿着这条路一直上山，到半山腰朝南走，那边有个小山谷，山谷里头还有小溪，可好看嘞。好，谢谢。汪和松礼貌道谢，然后他们一行人就真的顺着老头儿指的地方走了，其中还跟着贴上了隐身符的茉莉。这种他能看到别人，但别人看不到他的感觉还挺新奇。茉莉特意在村长面前晃悠了2圈，后者半点反应都没有。几人慢悠悠地上了山。别说，山上风景确实很不错。夏季正好又是草木茂盛、长势喜人的季节，山里郁郁葱葱，满眼的绿色，空气也很清新，看得人心旷神怡。江以嫣找了个高处，盘腿坐下，扭头对顾元义道：“正好，这里空气不错，我教你如何正确的吐吸纳气。”好的，师傅。顾元义跟着在他身边坐下。行上见状也厚着脸皮坐下，侧耳倾听。小情侣对这些没兴趣，干脆到附近去散步了。茉莉身上的隐身符并未撕下，不过汪和松被暂时开了天眼，可以看见。凡行气，以鼻纳气，以口吐气，微而行之名曰长息。将以嫣闭上眼眸，清冽的声线在寂静的山林中悠悠响起，语速不徐不缓，听着能去除脑子里纷杂混乱的想法。三人盘腿排排坐，一副岁月静好的模样。而村子里却闹翻了天，因为茉莉不见的事情暴露了。顾元义是聪明的，带着茉莉出来时，特意在房间里营造了一番，给出众人茉莉是自己趁机逃掉的假象。也不是没有人怀疑江以嫣几人，但是村长抽着烟说，不太像，他们一早就上山了，我亲眼瞧着上去的，屋里也没藏人。我看啊，就是那妮子趁你们昨晚守灵，找机会跑了。那怎么办？昨晚守灵的妇人语气尖锐，我5万块钱都花出去了，现在人没了，那得把钱还给我。茉莉母亲立马回，不可能，人已经给你了，你自个儿看不住，又不是咱的问题，钱绝对不会还回去。都这情况了，你们还满脑子钱？村长都无语了，先想想他会不会报警吧。此话一出，2个妇女当场就安静下来，眼神疯狂闪烁着。他们村子可不干净，这要是报了警，村长呼吸都粗重了几顺，狠声道：“赶紧组织人手去找，再派几个人去镇上市里公安局门口守着。”他想了想又说：“那4个大学生那里，我会去试探。如果真是他们搞的鬼。”老头剩下的话没说完，眼底杀气一闪而过。第72章，谢谢在山间吸收完日之精华。眼看着马上就到中午了，几人才慢悠悠溜达着回到村子里。行上嘶了声，怎么感觉气氛不太对劲？顾元义语气冷漠，发现人不见了，在怀疑我们。汪和松顿时紧张起来，抬手推了推鼻梁上的镜框，唇瓣紧抿着，时不时扭头看向旁边差点就没了的对象。江以嫣恍若什么都没察觉到，还笑眯眯地问老头：“今天中午吃什么？我看你们家的鹅养得很不错哎，我加点钱，中午来个铁锅炖大鹅行吗？”老头儿真是个大馋丫头，他勉强扯出一抹笑：“成啊，对了，你们今天出门的时候有没有碰到什么人啊？”“没有啊。”江以嫣面色自然，不过倒是在山里看到几只野兔。你们这边没养兔子？兔肉也很好吃，老头儿，你要是实在想吃，现在去买也来得及。江以嫣眼眸弯弯，会不会很麻烦？不麻烦。老头笑了笑，正好咱村里有人也要去镇上一趟。行，那我们就回去等着了。江以嫣笑盈盈的带着身后几人往老头的3层楼房走。等到他们的身影消失在视线中，旁边默默听着的村民们才七嘴八舌的说话。我觉得应该不是他们搞的鬼，我也这么感觉。那姑娘脑子里只有吃，就是个大馋丫头。不过她模样长得可真俊呐。村长睨了说话的人2眼，别打他们的主意。大学生要是在咱这失踪，你是嫌咱死的不够快是不？说话的村民缩缩脖子，我就是随口那么一说，没别的想法。哼，我靠，他们那个眼神像是要把我们生吞活剥了似的。走远了，行上才敢大喘气，你就一点不怕？还跟他们讨论中午吃什么菜？江以嫣看他2眼，语气淡淡，怕什么？他们加起来都打不过我一根手指，怎么你会怕一堆蚂蚁？行上，可恶，被他装到了。中午果然是按照江以嫣说的，做了一盆铁锅炖大鹅和一份爆炒兔肉，浓郁香味弥漫了整个堂屋。老夫妻俩不在，估计是因为茉莉逃走的事情着急上火去了。这也方便了茉莉跟他们一块吃，以防万一，身上的隐身符还是没撕下来。所以要是有人进来，一定会看到碗筷在半空乱飞的诡异场面。吃完饭，他们又打着采风的借口，在好几双眼睛的注视下悠哉悠哉的上山。时间过得很快，转眼又到了晚上。村民们一直没找到茉莉，脾气愈发暴躁起来，连带着看江以嫣他们这4个外村人都不太顺眼了。江以嫣才不管那么多，照旧点了晚上的菜单，吃完饭就回屋休息了。等到夜色加深，他才从2楼窗户跳下，绕着村子走了2圈，将手里最后一块石头往前一抛。镇城，金色光芒一闪而过，紧随其后的便是阵阵浓郁冲天的阴气，霎时间狂风大作，黑气将整个村子笼罩其中。睡梦中的村民被浓郁黑气包围，哀怨的、凄厉的、绝望的声音交织在一起，
谱写出一首血泪高歌，随着风钻进每个村民的梦中。江以烟站在村子正中央，散披身后的头发被风吹起，发尾漂浮于半空当中，几缕青丝落在白皙精致的脸颊上。他半眯着眼往前看去，抬手将头发撩至耳后。去吧。他的声音很轻，呢喃着，有仇报仇，有怨报怨。乌狂风发出呜咽，像是在诉说感谢。于是睡梦中的村民们都被拉进了同一个噩梦当中。梦中，他们的村子被无数个身穿红衣、脸色煞白的年轻女人团团围住，她们脸上画着夸张的妆容，黑漆漆的瞳孔直勾勾望着村民，比鲜血还要艳丽的嘴唇扯开一抹夸张的弧度。夜色深沉，放眼望去，眼前飘着这么多红衣女人，村子里都是上了年纪的人，看到这一幕直接嗷得惨叫，旋即两眼一翻昏了过去。过了一会儿再睁眼，却发现红衣女人已经围在他们身边了。好难受啊，呼吸不过来了，好冷啊。他们悠悠开口，脸上表情猛地狰狞起来。什么七窍流血，五官乱飞，脑袋啪嗒掉下来。恐怖的画面直接给村民吓得屎尿齐飞，哭爹喊娘的跑了起来。但不管他们怎么跑，却始终无法逃离村子，也无法逃离这些红衣女人。是那些女人回来找我们了，不关我的事，不是我干的。你要找就去找村长报仇，都是他指使的。哈，你不要过来啊！村长老头儿早被吓得绝过去了，口吐白沫，裤裆湿了一片，时不时抽搐两下。他们这种人看着胆子大，实际只是欺软怕硬罢了。当女性处于弱势时，他们什么事情都能干得出来；一旦当他们处于强势地位，他们屁都不敢放一个。只可惜了，这么多处于花季年纪的姑娘没了性命。江以烟眯着眼，透过重重夜色看见了梦中的画面，眼底划过一抹讥讽。他摸出手机给行上发去消息，可以报警了，让分部的人一起来。行上，行。江以烟收起手机，将阵法稍微变了变，轻声道：好了，现在送你们去投胎，下一世你们必定能平平安安过完一生。早就准备好的渡魂阵启动，阵法中少女们的魂魄察觉到自己身体变得很轻很轻，那些负面情绪消失得无影无踪。恍惚间，恍若回到了婴孩时，舒服、纯洁、无忧无虑且美好。谢谢。游荡在村子里的阴魂在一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只留下还未散去的阴气。江以烟正准备回屋，余光瞥见手指粗细的功德金光嗖地钻进身体里，他顿时有种身体轻飘飘的感觉，仿佛吃了2吨人参果，舒服的每个毛孔都长开了。江以烟眼眸发亮，还是女孩子好啊，送了她这么多功德金光。走之前给他们多烧点纸钱吧，在地府也能用得着。第73章，有点好奇，搜下看看。夜色还深，警车呼啸着而来，红蓝交错的光芒似乎照亮了整个黑夜。梦里被女鬼们追着跑的村民，脸色惨白的从噩梦中醒来，就听到刺耳的警笛声由远及近传来。本就惨白的脸色更加惶恐，该来的还是来了。本地玄学分部的人也到了，行上是联系人，自然也由他去交涉，简单说明了来龙去脉。江道友还在？一名约莫30岁的女人出声询问，她是恩流市分部的负责人，叫柳胜若。江以烟听到有人找自己，抬眸看过来，我在，有事吗？柳胜若循声看过来，小心打量2眼，露出和煦的笑。你好，我叫柳胜若，是恩流市玄学分部负责人。对方友好的伸出手，江以烟跟他握了握手。你好。是这样的，柳胜若斟酌了一下用词，叹了口气说，最近恩流市发生了一件略微棘手的事情，不太好解决。我原本想着再过2天不行就去找外援，没想到竟遇到了江道友。不如我们回去说，这里人太多了，警察同志在那边捉人，各种求饶谩骂声实在有些吵了。顺便再吃点宵夜，我们恩流市的烧烤味道可谓一绝。柳胜若并不知道，他这句话直接拿捏住了江以烟的7寸。听到吃的，江以烟立马来了精神。行啊，走。他扭头看向汪和松茉莉这对小情侣，事情差不多解决了，你们跟着警察回去做个笔录，然后就回去吧。好，谢谢大师。大师，谢谢你的救命之恩。小情侣点点头，道完谢，跟随警察一块上了警车离开。江以烟3人则是跟着柳胜若上车，前往恩流市玄学分部所在地。回去路上，后者就开始讲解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原来恩流市最近出现了一个连环杀人案，至今未能捉到凶手。原本这案子应该是刑警队负责，但后面他们发现凶手或许不是普通人，亦或者不是人。第一位死者是半个月前发现的，清晨清洁工打扫街道，在垃圾桶里发现了尸体，死状很奇怪，身上没有明显伤痕，法医鉴定结果为心脏骤停，也就是说是被活生生吓死的。警方接到报案后着手开始调查，然而还没调查出什么结果。第2位死者也出现了，他死在家里，同样无伤痕，同样是心脏骤停，被吓死的。2位死者并不认识，生活中也没有接触的机会。围绕着2位死者调查了没2天，第3位死者出现了，还是同样的死法。这下事态变严重了，直接晋升成连环杀人案。刑警队调查了好几天，发现不对劲，
迅速联系了本地玄学分部的人，这么一查，果然发现死者身上都带着还未消散的怨气。玄学分部和刑警队合作调查了将近1周，还是没查出个所以然来。眼看着事情快要瞒不住了，柳胜若才想着要去摇人，就是过于丢人了。而现在江以嫣的出现无异于天神下凡，他和菩提大帝比试那事儿在玄学圈都传开了，自然也知道了他将黑袍人打败的事情。黑袍人能被通缉那么多年还不被抓到，实力自然不容小觑，能将他打败的人实力必定更高。谈话间，车子在一栋小别墅前停下，柳胜若带着他们进入小别墅，一眼就瞧见了桌上摆放着的烧烤和小龙虾，辛辣鲜香的气息在空气中弥漫。江以嫣鼻尖耸了耸，没忍住舔了舔饱满红艳的唇瓣，真香。他说。柳胜若笑了笑，都坐，咱们边吃边聊。这个月份的小龙虾味道还不算特别好，不过尝个鲜还是可以的。江以嫣一点也不客气，直接在桌前坐下，戴好一次性手套就开始剥小龙虾，13香、蒜蓉、麻辣各种味道都有。所以你们嚼嚼到现在嚼还没找到有用的线索吗？嚼。江以嫣缩着小龙虾问。柳胜若露出魔苦笑，是啊，几个死者之间的人际关系我们都调查过了，全都是八竿子打不着关系，连见都没见过的。我们甚至还进行了招魂仪式，可他们的鬼魂却并没有出现。江以嫣嚼，有照片吗？有。柳胜若立刻摸出手机，找出了几位死者的照片，直接对到江以嫣面前。几张清白扭曲且狰狞的死人脸猛地出现在眼前。顾元义就坐在江以嫣身边，看得清清楚楚，有些不适的蹙起眉。江以嫣表情没有半点变化，反而还凑近看了2眼。啊，招不到魂很正常。嚼。江以嫣扫了2眼，收回视线，又拿起一只蒜蓉小龙虾，边剥壳边说，他们不是被吓死的，是被强行抽走了魂魄，魂魄离体致死。江以嫣说着又看了2眼，问柳胜若，查过他们在网络上的浏览记录吗？柳胜若点头，刑警大队那边查过。等等，你的意思是？江以嫣嗯了声，再仔细查查吧。好。柳胜若迫不及待拿起电话打给刑警队，起身走到一旁，面容严肃的沟通交流。他们为了这个案子已经好长时间没睡过一个好觉了，要是能查出点东西也就算了，偏偏就是什么也查不出来，毫无头绪。如今好不容易有了个线索，当然是要尽快动起来的。柳胜若聊完后回桌前坐下，够吃吗？不够我再点几斤。江以嫣点。小龙虾可真好吃啊，嚼。柳胜若笑了笑，扭头又叫了好几斤小龙虾。他们一直吃到天蒙蒙亮，柳胜若正打算带他们去休息，就接到了刑警队打来的电话。对方情绪格外激动，找到了。他们都浏览过同一个网站，没开扩音器，江以嫣都听见了，可见电话另一端的人到底有多激动。柳胜若也很兴奋。好，那你把网址发一个过来，剩下的交给我们处理，特殊案件普通人最好别插手，等我们处理好了收尾再交给你们。挂断电话，柳胜若精神抖擞地看过来，真心实意道谢。江道友，这次多亏了你帮忙，事情解决之后我会上报总部，到时候给你发奖金。你们一晚没睡，就先在这里休息吧，房间已经准备好了。柳胜若非常热情，领着江以嫣3人去客房休息，安顿好之后，他则是带分部同事去处理案件。江以嫣躺在柔软的单人床上，精神不是一般的好。没办法，这次的功德金光实在有点多，即便是一晚没睡，他这会儿也半点不困。状态好的能一拳打死一头牛。既然睡不着，他干脆坐起来玩手机。柳胜若之前收到消息的时候，他无意间瞥了眼，记下了那个网址。有点好奇，搜下看看。第74章小龙虾吃不？江以嫣所在的房间窗帘被拉上，阻挡了窗外的光线，屋内环境略显昏暗。他依靠在床头，打开千度输入网址，手机莫名卡顿2秒，随后眼前出现花花绿绿的颜色，正中央是个戴着帽子的巫女，手里拿着根白色的类似法杖的东西，看上去就是一个平平无奇的网站罢了。江以嫣眉梢轻挑，摸出张音符贴在手机上，下一秒网站页面开始发生变化，那花花绿绿看得人眼花缭乱的色彩图案渐渐褪色，逐渐褪成如同鲜血一般的红。而那个戴着帽子的巫女也变成了一个骷髅头，眼睛位置的2个黑色骷髅跳跃着黑色火焰，直勾勾看向屏幕外的江以嫣。骷髅头下方有个输入框，输入框上方是一行黑色加粗字体，说出你的心愿，我将会帮你实现。哇！江以嫣心想，歪魔邪道也真会与时俱进啊，还整个这么时髦的网站出来。他歪歪头，在输入框里随便打出一行字，我希望我师门的人能立刻出现在我面前。江以嫣眼眸亮晶晶地按下确定键，却发现手机界面像是卡住了般，半点变化都没有。等了2分钟，手机上才弹出一个提示，请许愿者提出符合实际的心愿。江以嫣，不是，你都让人许愿了，还说什么符合实际？没用的东西。江以嫣眼里满是失望和嫌弃，换了个心愿，想要满满的功德金光，不符合实际。想要沈岩鹤分我点功德金光，不符合实际。江以嫣，针对我？
想吃小龙虾，这次总算没出现不符合实际的提示了，而是弹出另一条确认框。江以嫣随手按下确定，紧跟着界面迅速跳转，一只紧闭着的巨大眼睛出现在屏幕正中央，最底下还有个倒计时进度条，让人莫名升起一股紧迫感。进度条到底，中央的巨大眼睛猛地睁开，没有眼白，赤红的眼珠占据了整个眼眶。房间光线突然又暗下不少，只有手机上散发出些许微亮的红光。这红光打在江以嫣脸上，让她精致漂亮的模样都变得有些诡异起来。巨眼和江以嫣对视了足足3秒才消失，消失的同时，一缕阴气从手机里飘出来，依附在她身上。看着身上淡淡的阴气，江以嫣大概明白这个王子的想法了。打着为人实现愿望的名义，当愿望实现的那一刻，也就是许愿人的死期，他们付出的东西就是自己的魂魄。王子背后的罪魁祸首实力不算高，分部的人应该能解决吧？江以嫣不太确定地想着。突然，他手机铃声响了起来，一通陌生来电。江以嫣接通电话，电话另一头传来女人甜美的声音：“您好，恭喜您成为本店的幸运顾客，我们将免费送您5斤小龙虾试吃，方便给个地址吗？”方便。江以嫣回答的毫不犹豫。谁会跟5斤小龙虾过不去呢？他美滋滋地将地址发过去。半小时后，小龙虾被送上门。在接过外卖员手里小龙虾的那刻，缠绕在身上的微弱阴气猛然间暴涨，浓郁到几乎将他整个人淹没其中。同时，江以嫣还在阴气中察觉到了阵法的存在。下一秒，拎着5斤小龙虾的他直接消失在原地。某个私人诊所地下室，还是被玄学部门的人发现了啊！沙哑的男声在房间里悠悠响起，带着几分不耐。接着又响起一阵尖细的声音，分不清是男是女。早说了，玄学部门的人也不是吃白饭的。我们这次已经收集了不少饲料，暂时先撤退，换个地方。沙哑男声，再等等，又有一批新出炉的饲料到了。江以嫣拎着龙虾出现在房间里，就听到了这句话：饲料？什么饲料？他手里还拎着5斤小龙虾，转头观察周围环境。这是间地下室，光线异常昏暗，房间正中央布置了一处阵法，阵法中心则是一台主机电脑。哇哦，科技和玄学融合，走在时尚前沿啊！江以嫣心里为设置这个阵法的人点了个赞。房间里除开阵法和主机电脑外，旁边还有个大铁桶，铁桶上画着诡异的图案。房间里浓郁的阴气就是从这里面散发出来的。江以嫣反手给自己贴了张隐身符，光明正大的拎着小龙虾从角落里走出来。哦，龙虾袋子上也贴着隐身符。阵法主机不远处站着2个人，一高一矮，一瘦一胖，身上都套着黑袍，衣袍上绣着一只巨大的红色眼睛。高瘦的那个声音沙哑，矮胖的那个声音尖细，两人模样隐匿在黑袍之下，看不清。他俩没发觉江以嫣的存在，还在那边嘀嘀咕咕地说着。高瘦黑袍人，奇怪，阵法明明被触动了，怎么没看到饲料？矮胖黑袍人，坏了，不可能吧？阵法和主机我昨晚才维护过。高瘦黑袍人说着，往前走了2步，检查阵法和主机，没有问题。矮胖黑袍人脑袋动了动，你有没有闻到什么味儿？高瘦黑袍人，什么？矮胖黑袍人迟疑着回答，好像是13香小龙虾的香味。高瘦黑袍人扭头看向同伴，你是不是饿了？连13香小龙虾都出来了。有可能。矮胖黑袍人说，收工吧，把饲料运走，去吃小龙虾，给我说馋了都。高瘦黑袍人应了声，走到铁桶旁边，掀开盖子往里看了眼，嘴里数着1、2、3、28，我俩这次一定能得到教主的夸奖。昨天打探过了，其他几个饲料数量都比不上咱。矮胖黑袍人尖细的声音里明显充斥着喜悦。真的？那太好了，上次跟着教主去泡血浴都是半年前的事情了。江以嫣凑过去看了眼，这才发现铁桶里装着的就是那些强行离体的魂魄。铁桶上的图案有特殊作用，他们晕晕乎乎的，被切断了一切对外界的感知，毫无反应。然而这些魂魄在江以嫣眼里就是满满当当的功德金光，本来他没打算插手这事儿的，真的，奈何这2人的阵法直接把他给运过来了。这要是不插手，未免有些不礼貌。江以嫣忍不住感慨，原来穿着黑袍的不一定是坏人，也有可能是送功德的好心人啊。他想着，当即撕掉了身上的隐身符。突然出现的身影着实吓到了2个黑袍人。你是谁？江以嫣提起小龙虾，笑容甜美。哈喽，送外卖的，小龙虾吃不？第75章，教主。矮胖黑袍人顿时发出一阵尖锐爆鸣。我就说，我闻到了小龙虾的味道。我鼻子那么敏锐，绝不可能闻错。高瘦黑袍人，沙比，现在是讨论这个的时候吗？他瞪了矮胖黑袍人2眼，声音阴恻恻地问：你是谁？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矮胖黑袍人如梦初醒，尖细的声音紧随其后：你来这里做什么？江以嫣眨眨眼眸，表情无辜极了。明明是你们把我弄过来的，现在反倒来质问我，很过分嘞。2个黑袍人对视一眼，都看到了对方眼里的讶异。被阵法抓过来的？怎么可能？阵法只会对魂魄有效，只能将魂魄强行转移过来。然而
面前这女人是活生生的人，那就只有一个解释了，这人是童祥。高瘦黑袍人反应最快，阴恻恻地笑了2声，呵呵，想骗我们？你是玄学官方的人吧？没想到你们来的速度还挺快。既然来了，那就留下吧，正好给我们冲个业绩。他们对此早有准备，狞笑着按下一旁的按钮。咔嗒，细微声响自房间天花板传出。江以烟抬头，看到天花板上雕刻的图案，那是一只巨大的半睁着的眼眸。高瘦和矮胖黑袍人口中念念有词，伴随着咒词，头顶图案缓缓蠕动起来，从半睁状态到完全睁开。江以烟饶有兴趣地看着，头上雕刻的诡异图案透出一股阴冷气息，鲜血般通红的瞳孔直勾勾盯着江以烟。看过来的那瞬间，他耳畔恍惚间响起无数道哀鸣，各种负面情绪同时涌入心间。这要换成别人，估计早就被这些负面情绪影响到了。然而江以烟默念了2句清心诀，这些情绪便消失得一干二净，眼眸微眯，随手从袋子里掏出一只龙虾往头顶掷去。散发着香气的小龙虾啪地打在天花板上，在2位黑袍人惊诧的视线中，刻在石板上的图案竟被这只小龙虾硬生生砸出一条裂缝。高瘦黑袍人，矮胖黑袍人，我靠，这小龙虾莫非是钻石做的？普通小龙虾怎么可能把石头砸出缝隙来啊？2人惊恐地想着，扭头看过来，对上他俩的视线，江以烟缓缓露出抹和善的笑容。柳胜若带着同事调查了许久，才找到源头，一家私人小诊所。当他们破开诊所门时，就瞧见一抹高挑纤细的身影正半躺在贵妃椅上打游戏，脚边叠着一胖一瘦俩不知死活的黑袍人。柳胜若严肃警惕的表情顿时卡壳了。江道友，你怎么在这儿？江以烟慢悠悠抬眸看过来，打了个呵欠，你们可算到了。幕后黑手就他俩。他踢了踢瘫在地上的2坨。至于我为什么在这里，江以烟话语顿了顿，慢吞吞道，说来话长，事情要从一顿小龙虾开始说起。他简单解释了一下，一场因小龙虾而起的血案直接让柳胜若还有他身后的几个天师听懵了。不是啊，这也行，先把他俩带回去。柳胜若也很懵逼，不过他好歹是分部负责人，懵逼归懵逼，人还是得先抓回去关起来再说，免得被他们跑掉了。对了，江以烟起身道，他们好像有什么组织，我来的时候隐约听到他们说什么教主、饲料、血域乱七八糟的东西。听到教主2字，包括柳胜若在内，所有人的脸色皆是一变。什么？居然是那个？必须把事情上报总部了。时隔10来年，他们又卷土重来了，他们究竟想做什么？那个又是那个？一顿哑谜给江以烟听得糊里糊涂。什么那个？他问。柳胜若面色凝重，一支邪教组织，10多年前他们犯下过一次滔天血案，在那场血案中至少损失了上百位天师，甚至还有2位大天师。具体情况可以上论坛搜索。江道友，恕我不能仔细跟你解释了，这件事情过于严重，我必须尽快带着这2人去总部一趟。柳胜若略带歉意地说着。江以烟摆摆手，没事，我回头自个儿去论坛看也行。柳胜若笑了笑，顺便帮你讨奖励，这次事情全靠你帮忙，必须得给你多要点东西。话里满是感激。江以烟笑得人畜无害，举手之劳，举手之劳。哎呀，这2天获得的功德金光比以前加起来的都多，果然事件越严重，功德金光就越多。以后要是再遇到这种事情，也可以来找我。他言辞恳切，不需要奖励，免费帮忙，反正结束之后也有功德金光。听他这么说，柳胜若和身后的天师眼里不由得浮现出敬佩之色，好感也猛地往上涨。这姑娘真是个大好人呐。跟着柳胜若回到分部，行上和顾元义看到他立刻从沙发上站起身，紧绷着的心立马回到原位。江以烟，你下次出去好歹跟我们打声招呼吧。行上抱怨道，你知不知道我跟你徒弟起来没瞧见你，都快吓死了，还以为你出啥事儿了呢。江以烟歪歪头，脑袋上缓缓冒出个问号，我能出事？行上哽住，打补丁，怕你让别人出事，其他人的命也是命。这儿的事情都处理好了，我们回临江吧。江以烟懒得理会行上。顾元义拿出手机，淡淡道，我订机票。教主，玄学官方发现我们的行踪了，现在他们正在大力搜索打击我们没用的废物，这么快就被发现了。中途出了点意外，高瘦和矮胖的计划属下看过，说一句绝妙也不为过，只是有个叫江以烟的人出现，导致他们计划失败。失败就是失败，找什么借口？教主说的是，既然有人妨碍，那就都杀了。是，他那边如何了？正按计划执行，若无意外发生，若发生意外，你们便不用活着回来了。第76章，恐有血光之灾啊！出机场到家已经晚上8、9点了。江以烟摸出钥匙打开门，一抹黑影猛地扑过来，他眼疾手快，反手捏住了黑影的后颈，微微挑眉笑着说，还想吓我？皮痒了。已经带了一圈的黑色小奶猫喵喵叫着，粉色脚垫暴露在视线当中，叫声充满了怨念。听到他的叫声，丞相从裤兜里出个头，
高高翘起的红色尾巴欢快的左右晃动了2下。看到他，将军叫得更大声了：“将军，喵喵喵！你就带他不带我，你偏心，你偏心！”江以烟轻啧一声，丞相体积小，能在别人看不到的情况下窜进候机厅等我。你现在都这么大个了，太明显了。将军，喵喵喵！我不管，我不管，他能去我也能去。江以烟，行行行，下次带上你一起。将军，嗷！哼！江以烟抱着发脾气的小猫，随手撸了2下，瞄了眼盆里的猫粮，吃得干干净净。怪不得窜这么快，有粮他是真吃啊！这次出门他倒了小半袋又猫粮呢。把丞相放进毒虫箱里，江以烟拿起睡衣进卫浴里舒舒服服的洗了个澡。洗完澡出来，正好看到顾元义发来消息：“师傅，我叫了餐，一起吃吗？”这家餐厅味道很好。味道很好4个字顿时抓住了他的眼球，毫不犹豫的回：“你过来吧。”江以烟发出消息，起身开门。顾元义已经拎着看起来就很高档的餐盒站在门外了。他也是刚洗完澡，身上穿了套浅灰色的真丝睡衣，垂感很好，贴在身上隐隐勾勒出了胸肌的轮廓。顾元义紧蹙的深邃眉眼在看到江以烟那瞬间松开，有些浅淡的薄唇勾起细微弧度，黑亮的眼睛直勾勾看过来。他半干的发丝往下滴着水，水珠顺着脸颊往下滑，划过滚动的喉结，没入衣领当中。师傅，好一副美男出浴图。不过江以烟的注意力一直在他手上的餐盒上。进来吧。他微微侧身，让顾元义进房间。顾元义轻车熟路地走到茶几边上，放下餐盒，拿出里面还冒着热气的菜，5菜1汤，3荤2素，还有2份小甜品，香气弥漫在房间中。红烧肉、辣子鸡、宫保鸡丁、炒小青菜、油焖茄子和鲫鱼豆腐汤。江以烟舔舔唇瓣，附了层水光的红唇在头顶灯光的照耀下显得格外水润有光泽。夹起一块红烧肉尝了尝，甜而不腻，入口即化，好吃。他眼睛立刻亮了起来，不错。得到这个评价，顾元义眼睛也微微发亮，克制着情绪，师傅喜欢就好。江以烟眉眼弯弯，摸出手机找了部下饭剧看。本宫想打你就打了，难不成还要挑日子？姐姐，这个凤位你不想要，妹妹想要呢。贱人，本宫能捧你上去，自然也能将你拉下来。台词在安静的房间里格外清晰，江以烟看得津津有味。噔噔噔，门外响起敲门声。江以烟扭头看向门口，正准备起身去开门，顾元义已经率先一步站了起来，低声道：“我去开。”他迈开大长腿，2步走到门边，拧着门把手打开门。咦，黎东照见门开了，脸上下意识露出一抹慈爱的笑，刚开了口，突然察觉到不对劲，面前的人也推高了，高出他半个头，满满的压迫感。黎东照顿住，疑惑地看向眼前的男人，莫名觉得有些眼熟。你是江以烟呢？有事？顾元义当然知道黎东照，父亲和母亲早就跟他说过了。他打心底看不起黎东照这样的人，自然不想让他去打扰江以烟，稳稳当当挡在门口。你是顾家2少？顾元义。黎东照想起了面前这人是谁，是顾家那个烧成傻子的2少。原本他想把江以烟送去联姻的对象，他怎么会在这儿？不对，他这模样看着也不像是傻子，这眼神，这表情，这气势，谁家傻子是这样的？顾元义眉眼沉沉，又重复问了句：“你有事？”黎东照回过神，脸上笑容更深了些。我来找以烟，我是他父亲，有点事情想跟他聊聊。顾2少，你怎么会在这儿？你认识我女儿？黎东照心思活络起来，没想到他这个便宜女儿还挺有能耐，不仅认识顾家人，还认识沈家主。要是在之前，他说不定还想着让江以烟嫁去顾家联姻，但和沈家相比，顾家根本不算什么，不能捡了芝麻丢了西瓜啊。黎东照在心里着急，他跟你没什么好聊的。顾元义嘴角勾起抹讥讽的笑，声线漠然，放任养女欺辱亲女儿却不作为，你这也配说是他父亲？呵。黎东照听出了顾元义语气中的厌恶，脸色微微一变，顾2少，你可能误会了什么。哼。顾元义又轻喝一声，讽刺意味十足，反手就要关上门。黎东照见状，连忙伸手挡住门，扬声喊：江以烟，我好歹是你父亲，你非要做得这么绝情？顾元义眼神一冷，啧。江以烟嘴里叼着牙签，慢悠悠走过来，拍拍顾元义宽厚的背，你让开。顾元义眉毛拧了拧，还是听话的挪开了。江以烟对上黎东照恼怒的眼神，眉梢轻挑，老蛋儿，你怎么又来了？是我之前说的话不够清楚明白，还是你年纪大了，听不懂我们年轻人说的话？一句老蛋儿，喊得黎东照面红耳赤。我是你爸，你就这么跟我说话？江以烟双手环胸斜靠在门边，啊，不然呢？就算天王老子来了，我也这么说话，你不满意？黎东照，妈的，这妮子说话真气人。他深吸一口气，努力压制下心里的怒火，扬起笑容，以烟啊，我知道你在跟我们生气，觉得我们偏心梦玲是不是？这也不能怪我们，梦玲好歹和我们相处20多年，人嘛，总归是会偏心的，但我和你妈会改。你才是我们亲生女儿，拥有我们2人的血脉，不管怎么样，
他都越不过你去。你要是不喜欢梦玲，我让他搬出家去，他20多岁了，也是时候该独立生活了。说的那叫一个情真意切。江以嫣觉得黎家人很适合进娱乐圈演戏啊，这不妥妥的影帝苗子吗？谁能演得过他们？江以嫣刚想出声嘲讽，视线在黎东照脸上扫过，话语猛地一顿，微微眯起眼眸，哇哦一声，你印堂发黑，黑中带红，恐有血光之灾啊！黎东照。第77章，看好戏喽。黎东照愣了愣，苦笑道：以嫣，你就真这么恨我？是我和你妈不对，当初没能发现抱错了孩子，你究竟怎么样才能原谅我们？要不是最近公司出了问题，黎东照真不想这么卑躬屈膝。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之前那些合作方纷纷解除合作不说，还有人明里暗里给他使绊子，公司状态岌岌可危，资金流转都快出问题了。不仅如此，他们一家人最近也很倒霉。梁颖外出聚会时被头顶掉落的广告牌砸到了腿，黎蒙宇开车外出谈合作，出车祸造成脑震荡脑出血，现在还搁医院里躺着。他最近就是诸事不顺，家里唯一稍微好点的就是黎梦玲了。我不恨你啊。江以嫣莫名其妙地看他一眼，我为什么要恨你？要是换做原主，说不定还会对他们这家子有什么情绪，但江以嫣真的情绪毫无波动，全当他们是陌生人。他正想让顾元义把门关上，心里却突然波动了一下，紧接着看到黎东照身上飘出一缕有些诡异的红线，飞速朝自己钻过来。江以嫣，这家人真该死啊！自己倒霉就算了，居然还想波及他。他啧了声，往后退了2步，面无表情道：进来说。顾元义不解地蹙了蹙眉，但师傅都发话了，他只能往后退，让黎东照进来。黎东照快速进房间，生怕慢了对方就后悔了。以嫣，你肯原谅我们了？他迫不及待地问。江以嫣，你想多了。门被关上，他拧眉看向黎东照，开门见山地问：你们最近是不是都很倒霉？你怎么知道？黎东照脱口而出，眼神顿时发生变化，狐疑地打量着江以嫣，差点就想说是不是你搞的鬼了。但顾元义在旁边虎视眈眈地盯着，那架势好像只要他一句话没说对，就会直接把他丢出房间一样。江以嫣垂眸，语气淡淡：看出来的。你们最近有没有将生辰八字告诉别人？黎东照被问得一脸莫名其妙。没有。江以嫣，哦，那就是被拿走了贴身物品毛发。他打开抽屉，从里面拿出一个小香炉和3炷香，点燃香插在香炉中，袅袅白烟升起。放点血进去。江以嫣对黎东照说。黎东照，什么？他没反应，旁边的顾元义直接拽着他的手放在小香炉上，不知道从哪摸出的水果刀，干净利落从指尖划过，伤痕出现，鲜血涌出，滴在香炉中。黎东照痛的脸色都扭曲了一下，语气慌乱：你们究竟想做什么？有人对你下了咒。江以嫣简单解释2句：你自己看着，这3炷香如果2短1长，冒出红烟，就证明你体内有咒的存在。黎东照嘴上说着怎么会有这么荒谬的事情发生，眼睛却非常诚实地盯着小香炉，手上口子并不深，纸巾包着没一会儿就不流血了。又过了几分钟，原本齐长的香发生了变化，飘出的烟雾从白色变为红色，左右两边燃烧得格外快。红色烟雾飘在半空中，看着尤为诡异。黎东照瞳孔猛地瞪大，怎么会这样？烟雾越来越红，恍若鲜血一般，甚至隐隐散发出淡淡的腥臭味。还是血咒，怪不得会波及到我。江以嫣瞥了眼大惊失色的黎东照，只觉得怎么看怎么不顺眼。不过还好这种咒术只能用1次，这次破解掉，下次就不会再对他生效了。血咒是什么意思？中了的人会怎么样？黎东照问。江以嫣，大灾小祸不断，直至丧命。黎东照心下大骇，难道就是因为这个血咒，公司最近才出这么多问题？能查到是谁干的吗？他眼里闪过一抹杀气。江以嫣回了句可以，正好他也想知道是谁想害自己。他摸出从魏新安那边顺来的3枚铜币，在黎东照和顾元义的注视上往下抛，等到他们自由落体。黎东照皱眉，你这是在做什么？顾元义斥责他闭嘴，师傅在卜卦，别吵他。被个黄毛小子呵斥，黎东照心里难堪极了，面上的表情再也控制不住，看上去阴沉沉的。不过很快他的注意力又被顾元义的称呼给吸引过去了。师傅。顾元义为什么要叫江以嫣师傅？黎东照看向正在卜卦的江以嫣，他身上穿着一套嫩黄色睡衣，若是说一开始他的眉眼还有2分像梁颖的话，乃像现在根本就看不出相似的样子了。2个人就算站在一块儿，恐怕也不会有人认为他俩是母女，明明刚见面的时候还不是这样的。黎东照心里莫名有些烦躁和慌乱，还不等他细品，江以嫣就获了声，扭头看过来，眼里带着明显的看好戏的情绪，意味深长道：老嘚儿，你可养了个好闺女出来啊。黎东照，什么意思？江以嫣笑了起来，那双妩媚明艳的弯成月牙状，像是很开心的样子。字面意思，血咒是你们亲爱的闺女下的，整个家里是不是只有她不倒霉？笑死，因为她身上没有你们的血脉，血咒不会对她生效。不仅不会对她生效，气运还会转移到她身上。
你们越倒霉，他的运气越好。妙妙啊！那黎梦玲可真是心狠手辣，哪怕是养育了他20多年的养父母也不放过，下得去这个狠手。要不是这血咒波及到了他，江以嫣还真想给黎梦玲鼓个掌，顺便看一出狗咬狗的好戏。怎么可能？黎东照第一反应就是不相信，黎梦玲在他们面前一直乖乖巧巧的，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来？但看到江以嫣脸上明晃晃的吃瓜表情，黎东照心里终究还是出现一丝裂痕。他语气沉沉：你怎么这么高兴？你体内可是有我们的血脉，你也会受到影响。江以嫣语气却远：但我强啊，我可以让自己不受到影响。黎东照，你要对我们见死不救？不会啊，我当然会救你们。江以嫣更兴奋了，手把手教黎东照该如何破局。下血咒的祭品一定在下咒者身边，你回去之后去黎梦玲房间搜搜，如果看到什么奇怪的东西，就把这张符贴上去。咒破解后，下咒者会被反噬重伤。黎东照没有任何犹豫，接过江以嫣手里的黄符，转身迫不及待离开房间。他甚至没有说这次来是为了什么，真想看他们狗咬狗的场面啊！江以嫣感慨2声，突然像是想起了什么，精神抖擞，扭头指使着顾元义去厕所接盆水出来，我带你看好戏。脸上笑容狡黠，顾元义唇角微勾，说了句好，转身去厕所接了满满一盆水出来。黎东照刚刚滴出的鲜血还在香炉里，江以嫣捏了一小把沾着血的烟灰，包裹在黄符纸里。现，他轻喝一声，黄符自然灰烬落在水盆之中，像是镜面般的水面波动了2下，紧接着出现了黎东照的身影。江以嫣很满意，还好他学识渊博，想到了这么一手。嘿嘿，看好戏喽！第78章，去！江以嫣从冰箱里拿出水果切盘，又拿了2瓶冰镇饮料放在茶几上，惬意地喝着。顾元义被这一手震惊到了，眼底闪烁异样光芒。水中画面里，黎东照怒气冲冲地离开公寓楼，坐车回家。黎家在临江出名的富人别墅区蓝湾独栋别墅区，住在这里面全都是有权有势、非富即贵的存在。到达别墅门口，司机停下车，黎东照阴沉着脸往里走。爸，你今天这么早回来了？刚打开门进去就碰到黎梦玲，她似乎刚吃完早饭，正坐在餐桌前玩手机。见到黎东照，她脸上挂出甜甜笑容，语气很是亲昵。爸，早餐吃了吗？没吃的话，正好让李姨再做一份，她今天榨的豆浆特别好喝。吃过了。黎东照收敛起脸上的怒意，平静地说着，有资料忘了拿。啊，那给我打个电话就好了吗？来回跑这么麻烦。黎梦玲特别懂事地说，一副乖女儿做派，这模样让人怎么也想不到她能对精心养育了她20多年的养父母下狠手。黎东照面上表情没有变化，心底却觉得不寒而栗。他好像一点都不了解这个一起生活了这么多年的女儿，平时在他们面前好像都戴着面具般。毕竟经历的多，黎东照没露出半点不对劲。父女俩聊了几句话，他就上楼往书房走了。楼梯转角的时候，余光一瞥，看到黎梦玲也笑盈盈地跟了上来。他的书房和家里人的卧室都在2楼。黎东照关上书房门，眉眼沉沉，拿起手机给正在医院里静养的妻子打了个电话，让他想办法把黎梦玲叫去医院。梁颖虽然不太理解丈夫的行为，但她还是照做了，给黎梦玲打电话，说在医院有些无聊，让她过来陪自己聊聊天。作为听话乖乖女的黎梦玲自然不会拒绝。不过也是因为黎东照他们并未表现出异常，黎梦玲也有点自负，收拾了东西叫上家里司机坐车前往医院。确定黎梦玲离开并短时间内不会回来，黎东照才出了书房，做贼似的来到黎梦玲房门口，轻轻打开门。他很少进黎梦玲房间，毕竟年纪大了，父女之间总得稍微避避嫌。房间装扮很简洁，黎东照粗略扫了眼，旋即开始仔细搜查，衣柜里、床底下、床头柜、抽屉，凡是能藏东西的地方一处也不放过。最终他在空调上发现了一个巴掌大的黑色木匣子，也不是黑色，是黑褐色，匣子散发着一股难闻的腥臭味，拿在手里的触感黏黏糊糊，看起来就很诡异。黎东照黑着脸打开木匣，扑面而来的恶臭味熏得他扭头干呕了2下。里面放着一团黑乎乎的玩意儿，隐约还能看到头发丝儿、指甲壳等东西。头发丝儿是棕色的，梁颖前段时间正好去染了棕色头发。黎东照呕了几下，眼底冰凉一片，不愧是养了20年的女儿，这六亲不认、自私自利的性子跟他真像啊。黎东照冷笑着，甚至青出于蓝胜于蓝，至少他不会对自己家人下死手。他眼眸发冷，摸出江以嫣给的那张黄符，贴在木匣上。符纸刚触碰到木匣，便发出滋滋的声音，并飘出缕缕黑褐色的烟，隐约好像还伴随着一阵凄厉尖锐的惨叫。木匣开始发烫，黎东照一个没拿稳，啪的摔在地上。他没捡起来，也没第一时间离开，而是就这么站在原地。约莫过了20来分钟，别墅外响起尖锐的刹车声，又过了一会儿，有人脚步急促地踩着楼梯往上狂奔。下一秒，脸色惨白的黎梦玲出现在门口，看到房间里黎东照的那刻，她瞳孔猛地缩了缩。爸！黎梦玲看向落在地上的木匣，
双手握紧前2天才做的美甲，深深掐进肉里。他努力装作若无其事的模样，笑着问：“爸，你怎么在我房里啊？”脸上的苍白却怎么也掩盖不住。黎东照目光平静地看着他，语气非常平和：“梦玲啊，这么多年，你觉得爸妈对你怎么样？”“很好啊。”黎梦玲声音甜美，镇定地回答：“爸妈和哥哥都对我很好，我很感激你们。”黎东照眼神阴鸷，指着地上的木匣：“哦，这就是你感激我们的方式？给我们下血咒，让我们去死！”黎梦玲神情僵住，迟迟没回答，大概是知道糊弄不过去了。她收起脸上的笑容，表情同样变得阴冷起来，呵呵笑了2声：“爸爸，原来你已经知道了啊。对，这些事情都是我做的，你也别怪我，是你说的，人不为己天诛地灭，我也是跟您学的啊。你们嘴上说着不管是不是亲生，我永远都是你们女儿，实际上早就想好怎么安排我了吧？送我去联姻就是我最后的价值，比江以嫣好不了多少，我早就知道了。与其处处受人限制，还不如拼一把，自己做主。”黎梦玲笑容很是病态，画着精致妆容的脸庞微微扭曲，眼里迸发出浓烈的恨意。恨意？黎东照笑了，再怎么说我们也养育了你20多年，这20多年里从没亏待过你，让你当了20多年的富家小姐，你凭什么恨我们？按照你妈对你的偏爱，你要是不想去联姻，她能不帮你说话？黎梦玲，别为自己的自私找借口，你就是一个冷血自私、不忠不义不孝的阴险小人。黎梦玲沉默2秒，也笑了，对，我就是这样的人。父女俩脸上是同样的冷漠，同样的自私，普通人瞧着或许真觉得他俩是亲父女。江以嫣透过水幕看着这画面，有些失望，怎么就不打起来呢？光嘴炮有什么意思？大嘴巴子招呼啊！看着黎东照冷冷的让黎梦玲收拾东西滚出黎家，江以嫣失望的叹着气，挥手断开链接：“不看了，没意思。”他扭头看向顾元义，歪歪头问：“之前给你发的那几个文件都看完了吗？”知道这是要检查自己的功课，顾元义表情顿时严肃起来，点点头：“看完了。”“记住了多少？”江以嫣又问。顾元义：“都记住了。”江以嫣，他有些讶异，背2段给我听听。他随机抽选了几个片段，虽然需要时间去想，但顾元义的确都背了出来。很好，看来他这个徒弟不仅根骨上佳，悟性不低，记性也好，值得他多费点心思，把他培养起来，然后让他再去收徒，多招点徒子徒孙，重建天机关，他就可以摆烂躺平了。江以嫣美滋滋地想着，不错，接下来我会正式教导你，就先从看面相命盘开始吧。这一教，时间直接到中午。午餐依旧是顾元义定的，味道照旧很好。吃完饭正准备继续给徒弟上课，江以嫣手机突然震动了好几下，摸起来随意瞥了眼消息，随后精神一振：“魏新安，江道友最近有空吗？听说你认识沈家家主，他最近遇到了一些问题，你愿意跟我们一块去看他吗？”沈延鹤，功德金光。江以嫣2眼放光，立马回复了一个字：去。第79章，好人多啊。魏新安并未在微信说明发生了什么事，只发了个地址。江以嫣和顾元义打了声招呼，收拾东西准备出发。顾元义抿抿唇：“师傅，我陪你一起去。”“不用。”江以嫣摆摆手。他随手将丞相和将军塞进黑色背包里，里面塞满了黄符纸，还有朱砂狼毫笔，以及其他一些奇奇怪怪的物品。检查了一下该带的东西都带上了，江以嫣背上包，睨了眼顾元义：“你留在家里，把我上午教你的那些东西好好复习几遍，等我回来检查。你是我第一个，也可能是唯一一个徒弟。”他面容严肃，拍拍顾元义宽厚的肩膀 ：“CPU 对方，我对你寄予厚望，千万别辜负我的期望。”顾元义闻言一怔，他垂眸看向面前的女人，那双漂亮深邃的眼眸比夜晚繁星还耀眼，就这么笑盈盈望过来的模样，像是在发光。顾元义喉结滚了滚，耳根悄悄爬上一抹红：“我会努力。”顾元义缓缓挪开视线，喉咙有些紧涩，沉声保证：“不会，绝不会让你失望。”“我相信你。”江以嫣在感情方面向来迟钝，压根没发觉面前的人不对劲，又随口鼓励了2句，背着包扬长而去。“芜湖，功德金光，我来啦。”魏新安发来的地址有些偏远，在临江市和隔壁市中间的一座山上。江以嫣坐在玄学分部的专车上往外看：“你是说这一整座山都是沈家的？”“是啊。”行上翘着2郎腿，一边打游戏一边回：“沈家贼有钱，富可敌国这个词知道不？就是形容他家的。”这座山植被郁郁葱葱，沿着宽敞平整的道路往前行驶，隐约可以看到建造在半山腰的那座中式山庄。江以嫣摇下车窗，嗅着扑面而来的清新气息，眼里满是惊叹和垂涎。这座山上的灵气挺浓的，是一块钟灵毓秀的地儿，很适合拿来建造道观，在这里休养一段时间，对身体非常有益。沈延鹤真不愧是天道宠儿，随便买的地都这么好。又往前行驶了10来分钟，总算是看到那座中式庄园的全貌了。亭台楼阁，中式古典庭院，满满的江南气息，古朴典雅，比起那些欧式庄园更加大气。江以嫣一眼就喜欢上了这个中式庄园。外边的停车场已经停了不少车，
门口的亭台里聚集着一群人，身上穿着千奇百怪，道袍袈裟都算是正常装扮了。其中有2个人身上就裹了几块布，裸露在外的肌肤上画着黑色图文，头发留得很长，像是几天没打理过，略显凌乱。在旁边是一位身材火辣的年轻女人，穿着紫色民族服饰，身上带着许多银饰，走起路来叮叮当当的响，手腕上盘旋着一只青色的吐着蛇信子的小蛇，还有把自己遮挡得严严实实，只能看到一截下巴的。江以烟挑眉，发出惊叹：好多人啊！正常，这可是能跟沈家结交的好机会，他们当然不会错过的了。行上收起手机，从车上下来，他们的到来引起了门口那群人的注意。江以烟敏锐察觉到自己被上上下下打量了好几眼，大概是他除了这张脸没有其他能引起警惕的地方。看了几眼后，他们便收回了视线。小青，怎么了？紫衣女人皱起眉头，看向手腕上的青蛇，她像是看到了什么可怕的东西。原本高昂着的脑袋迅速缩回去，一个劲儿想往女人衣服里钻，想把自己藏起来。这反常的行为让紫衣女人很不理解，视线在周围扫了2圈，没看到什么可疑东西。你感受到了什么？青蛇吐着蛇信子，嘶嘶嘶有很可怕很强大的气息，吓死蛇了！嘤嘤嘤。紫衣女人在哪里？青蛇嘶嘶，不知道，反正就在附近。嗷嗷，好可怕，让我躲起来。盘在手腕上没有安全感，青蛇立刻盘在女人脖子上，脑袋扎进衣服里，顺便再把7寸给藏起来，把贪生怕死4个字演绎得活灵活现。魏先生也到了，烦请再等等，还有客人在路上。管家脸上挂着和煦的笑容，桌上茶水点心尽情享用。魏新安笑了笑，好，这座亭台空间很大，容纳下他们这不到20个人也绰绰有余，认识的凑在一起说话，每个小团体之间隔着一段距离，谁也不打扰谁。陆陆续续又来了些人，半个小时后，穿着管家服的老管家再次出现，笑着说：人到齐了，诸位请跟我来。亭台里聚集了将近30个人，他们互相对视一眼，跟在管家身后进入庄园内。一行人走在长长的走廊中，走廊两边的柱子上雕刻着精致的花纹，木材是上好的紫檀木。走廊外是池塘，池塘内的莲花盛开得极为漂亮，水里游荡着颜色鲜艳的锦鲤群，古色古香，很有韵味，也充满了金钱的气息。江以烟还闻到一股淡雅的香味，是沉香的味道，闻着格外舒心。管家一边领着他们往前走，一边说：这次请诸位来，是因为我家老爷遇到了件有些奇怪的事情。他的一位贴身保镖前几天莫名陷入昏迷状态，怎么也醒不过来，去医院检查也没检查出什么问题，这实在太奇怪了。我家老爷听说诸位都是业界顶尖翘楚，就想着请各位来看看究竟是什么情况，当然报酬方面绝对不会亏待诸位。管家说着说着，居然从兜里摸出一张白色手绢，擦了擦湿润的眼角。那保镖从小跟着我家老爷，是等同于亲人的存在，他要是醒不过来，我家老爷怕是得难过好久。他身上传来的悲戚气息不似作伪。江以烟忍不住感慨，心想沈延鹤真是个重情重义的人啊。说话间，管家已经带着他们来到一间厢房中，厢房内部装饰也很中式，入眼看到的便是一座白色屏风，屏风上画着一幅山水水墨画，两旁还有几盆栽种着绿植精心修剪过的盆栽。管家绕过屏风，指着屏风后说：就是它了。屏风后是张古典架子床，床柱上雕刻着精致漂亮的花纹，白色纱帐放下，让人无法第一时间看到床上躺着的人，只能隐约看到个人形轮廓。管家视线在众人身上扫了一圈，问：请问诸位谁先来？第80章人身攻击，过分了。这间厢房光线很好，虽然屏风挡住了从大门照射进来的阳光，但屋里依旧亮堂堂的。江以烟仔细打量了这间房子，内部装饰可以称得上的风水玄学教科书般的存在，不仅对运势有益，连带着对身体也有好处。在这里住上一段时间，身体里那些小病小痛都能消除得七七八八。听到管家的话，他扭头看过来，正准备举手，被旁边看出他想法的行上给拦住了。行上凑过来小声说：你别急，先出头的一般都是菜鸟，大佬都是压轴出场的。江以烟，还有这个说法。两人的小互动并未被其他人注意到，果然在寂静了几分钟后，几个看起来就像是炮灰的角色出声说愿意先试一试。他们穿的倒是像模像样，黄色道袍和混元巾。不过江以烟一眼就瞧出来，他们身上的衣服都是从淘宝买的，99块包邮的那种，质量都不怎么好。正规道袍是法器，不论是质量还是质感意或者作用，都比这些山寨货厉害太多。行上也看出来了，不爽的啧了2声。每次都有人打着道教名头招摇撞骗，就逮着道教薅羊毛，不能去薅佛教的。江以烟，佛教要剃头，他们可能舍不得头发。有道理，换作是我也舍不得。行上摸了摸头顶浓密的头发，当初也有佛教想收我为徒，但我觉得他们光头太难看了，死活没去。幸好没去，不然顶着这光头，我都不想下山见人。不远处，两位穿着袈裟的光头扭头看了两人一眼，手上拨弄佛珠的速度更快了，嘴里念念有词：魏新安，魏新安，你俩收敛点，这里还有佛教的人在呢，这么正大光明的嘀咕人家，是不是太猖狂了点？
啊，我俩咋了？也没说啥啊。行上丢下这句话，扭头又跟江以烟小声嘀咕：对了，你知道那俩人啥来头不？就那跟野人似的两人。他伸手指了指身上画着黑色图文，头发像是半个月没打理过的两个男人。江以烟顺着行上手指的方向看去，摸着下巴慢吞吞的回：看身上的图案，应该是巫医。巫医？我还以为是降头师呢。之前遇到一个降头师，就是这种调调，看起来不像啥好人。行上蛐蛐完这两人，又把目光转移到紫衣女人身上。那个看衣服应该是苗族的。苗蛊？听说每个苗族女生都会蛊毒之术，还特别喜欢给人下情蛊。紫衣女人转头看过来，那双略显妖娆的眼眸眯了眯，手腕微动，有东西掉在地上，朝着行上爬了过去。她的动作非常隐蔽细微，除开离得近的几人，其他人好似都没发觉。行上也没发觉，说的特别起劲儿。经常在小说里看到苗族的女生给主角下情蛊，主角要是不喜欢她，就各种放血放蛊虫，最后他突然倒吸口凉气，抬起手看了眼，手背上出现两个很小很小的红点，像是被什么虫子给咬了似的。行上皱起眉疑惑道：有蚊子？江以烟瞥了眼，不是蚊子，是虫子。他想了想，又提醒了一句：有毒。紫衣女人放虫子他看到了，不过见行上说的津津有味，他也就没提醒。谁让行上嘴尖在先呢？行上猛了2秒，再看向被咬过的地方，不过短短几秒钟，那里就青紫一片，毒素顺着伤口钻进血液骨肉当中，痛感非常强烈。他又吸了口气，拧着眉，反手摸出张黄符贴在伤口附近，食指中指并拢比划了2下，按在黄符上。很快，伤口处被逼出一小股黑褐色泛着臭气的液体，毒素被逼出来了。这里怎么会有毒虫？行上眉头皱得很紧，随后压低声音道：那个保镖该不会是被毒虫给咬了，所以才会陷入昏迷的吧？以为他发现是有人在警告他的江以烟，或许吧。你离我远点。行上，怎么了？这毒素被我逼出来，不会感染给你。江以烟认真看着他，我怕你的蠢笨传染给我。行上，怎么还人身攻击啊？过分了！行上生气，把头转向一旁不说话了，期望着旁边的人能够发现，结果等了半天都没声，转回来一看，对方不知道什么时候走到紫衣女人身边去了，压根儿就不在意他。可恶，更生气了。江以烟才懒得管行上的情绪，径直走到紫衣女人身边，视线在盘绕着她脖子的青蛇上停留了2秒。这小青蛇的颜色非常好看，通身碧绿，很小巧一条，不动的话简直就像水色非常好的翡翠饰品。你的小蛇很漂亮，它叫什么名字？江以烟夸道。紫衣女人闻言挑了挑眉，脸上表情稍微友好了些，回道：谢谢，她叫小青。江以烟，那她是不是有个姐妹叫白素贞？紫衣女人，没有。江以烟哦了声，盯着青蛇又看了一会儿，换了个话题：听说你们苗族人很会养蛊，真的吗？紫衣女人想到刚刚行上说的那些话，稍微松开的眉头又皱了起来，语气淡淡：还好。那你们卖蛊虫吗？江以烟非常诚恳地问。随便什么蛊虫都可以，但是我需要大量的。对于蛊王来说，蛊虫比毒虫更补，非要形容，一个是主食，一个是有点营养但又不多的零食。好歹是自个儿养的，总不能一直让他吃零食吧？总得吃点好的不是？紫衣女人眼里带了点疑惑。你要买蛊虫？为什么？江以烟眨了眨眼，啊，因为我也养了小东西，想给他弄点好东西尝尝。紫衣女人明白了。你也养了蛊虫？江以烟点点头，蛊王的前身也是蛊虫，这么说也没毛病。有是有，不过你用什么跟我交易呢？钱就算了，我并不需要。紫衣女人并没有直接拒绝，而是笑着问江以烟能付出什么。江以烟想了想，你想要什么？紫衣女人盯着他看了几秒，挑眉，我需要一味药材，非常珍贵且稀少的药材。什么药材？雪银花。雪银花就是生长在极寒之地，非常难寻找，而且只有在特定时间才会出现的东西。江以烟没忍住笑了，姐妹，你应该挺会做生意吧？蛊虫换雪银花，你看我像不像雪银花？诗雨莞尔一笑，也是，但我除了雪银花也没有其他想要的东西。江以烟轻啧一声，我可以给你一张符，在蛊虫晋升成蛊王的关键时刻，能帮增加 70% 成功率的符，要吗？这下换诗雨无语了，姐妹，这种话你也敢说？江以烟打开胸前的背包，一只不到巴掌大的色彩艳丽的小蝎子出现在视线当中。诗雨这下是真失语了，居然是蛊王。第81章，我也来试试吧。你怎么会有蛊王？不论是作为苗疆人还是玩蛊人，做梦都想培育出一只蛊王，但蛊王实在太难培养了。一群毒虫子放在一块儿，不仅要从虫群中活下来，活下来之后还要经历一次蜕变才能晋升为蛊王。多少蛊虫是卡在蜕变这关？江以烟摸着成像赤红色的尾巴，眯着眼笑眉回答，将目光落在青蛇身上。我看你家小青也不错，难道你不想让她成为蛊王？你给我提供蛊虫，我给你提供拥有蛊王的机会，是不是非常划算？说不心动那是假的，虽然雪银花很重要，但蛊王也很重要。诗雨吸了口气，压低声音问，你那张符真的有这种效果？
确定没有骗我？背包里，将军也不甘示弱地探出小脑袋，金色树瞳悠悠盯着诗雨脖子上的小青蛇看，他的爪子缓缓伸出来，一副跃跃欲试的模样。见将军这副模样，旁边的丞相也晃了晃尾巴，小眼睛直勾勾看着小青蛇。青蛇又往诗雨衣领子里钻了钻，嘶嘶，好可怕，想回家。我从不骗人。江以烟撸了把将军的小脑袋，捏着他粉嫩的小脚垫，笑盈盈地说，要是不管用，你随时能来找我。将军唰地把爪子刷了回去，生怕不小心抓到他，树瞳也逐渐扩大，表情逐渐享受起来。那好，诗雨摸出手机，加个联系。江以烟也掏出手机，两人交换了联系方式，成功为丞相找到口粮。江以烟满意的回到了魏新安几人身边，眉眼弯弯，心情异常不错。你跟他聊什么呢？笑得这么高兴。行上凑过来，撇撇嘴，有些阴阳怪气的问。江以烟瞥他一眼，聊高兴的事情，所以笑得高兴。行上小声避避，也没见你对我笑这么高兴。跟你聊天有什么值得高兴的？江以烟觉得行上今天说话奇奇怪怪，像失了智似的。他脚步往旁边挪挪，有点嫌弃，怕被传染。行上闻言抬了抬下颚，勾着笑回，我帅啊。江以烟很诚实，有吗？我徒弟也帅啊。行上哽住。江以烟还在说，而且沈家家主也特别好看，是我见过模样最为好看的人，容貌100分，身上的功德金光10000分。你看起来很喜欢那位沈家家主啊。行上语气酸溜溜，提到沈家主，他的眼睛就在放光。江以烟感慨，我当然喜欢他身上的功德金光。话音还未完全落下，那几个最先进去查看情况的伪道士出来了，他们的表情都不怎么好看，凑在一起嘀嘀咕咕半天，最终神情凝重地冲管家摇摇头，一副爱莫能助的模样。管家表情不变，语气也还是很温和，辛苦了，3位请往外一步，我家老爷特意吩咐过，不管有没有办法救治，都要为诸位奉上一份小小的礼物。闻言，三人凝重的神情飞快闪过一抹喜色，努力克制着上扬的唇角往外走。几个浑水摸鱼的家伙，我们道教的名声便是被这种人给毁掉的。魏新安，你能不能把这种打着道教名声招摇撞骗的家伙给抓起来？这不是你们的工作吗？行上瞧着那几人欢天喜地的样子，就觉得辣眼睛，本就不怎么好的心情更差了。魏新安老神在，放心，不会让他们这么轻易走的，外面有人等着。行上继续吐槽，沈家也真是的，什么乱七八糟的人都往里放，就不能好好调查一下吗？魏新安扭头看了他一眼，你今天心情不好，怎么说话跟吃了炸药一样？没有啊。行上死不承认，我不是一直都这样吗？魏新安想了想也是。送走了3个骗子，管家又问下面谁进去。这次没等太久，那2个穿着袈裟的和尚站了出来，嘴里念着阿弥陀佛，在众人的注视下到屏风后面。等待的时间格外漫长，不过管家早就备好了各种茶饮点心，还贴心的把 WiFi 密码告诉了他们。不过这种时候也没什么人想要玩手机。哦，除了江以烟，他坐在椅子上戴着蓝牙耳机，旁若无人的刷着短视频。等2位和尚从屏风后走出，才将视线转过来。个子稍微高一点的和尚对着管家念了句阿弥陀佛，而后才开口说，这位施主症状确实奇怪，不管是体内体外都无明显伤痕，魂魄也并未遭受伤害，是我师兄弟2人学艺不精，未能看出问题。阿弥陀佛。2人一句又一句的念着阿弥陀佛，脸上带着些许歉意。管家反而还要去安抚俩和尚，让他们去拿礼品。2个和尚摇着头不肯要，说他们并没有帮上忙，也没离开，想看看后面有没有人能看出是怎么回事。管家没有赶走2人，只是看向房间里的其他人。我来看看。诗雨往前走了2步，对管家说，不过我需要放点他的血，介意吗？管家摇摇头，不介意。行。诗雨扭着水蛇腰，风情万种地走进屏风后，身上银饰发出叮叮当当的声响，别有一股韵味。江以烟注意到，当诗雨往里走的时候，那2个像是野人模样的巫医莫名有些紧张，视线时不时往里看，一股淡淡的血腥味弥漫在空气当中。看着床上人手掌心的伤口，诗雨拍了拍缠绕在脖子上的青蛇，小青，别装死了，起来看看。思思把自己伪装成翡翠项链的小青动了动，吐着蛇信子从脖子上下来，粉色开叉的蛇信子舔了舔伤口处渗出的血液。思思，什么都没尝出来，很正常。诗雨蹙起眉，跟蛊咒没关系，那就有点棘手了。他只懂蛊咒，如果不是蛊咒的缘故，他就无能为力了。诗雨可惜地叹着气，走出屏风，摇着头说，抱歉，我也没办法。诗雨这句话落下，江以烟敏锐地察觉到，那2位巫医眼底闪过一丝淡淡的喜悦和放松。他歪歪脑袋，站起身，我也来试试吧。房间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了过来，包括那2位巫医。江以烟的名气只在玄学官方这边比较大，对于其他人来说还是查无此人的状态。是以那2位巫医的表情半点变化都没有。第82章最讨厌虫子了。江以烟来到屏风后，原本遮住床上的白纱被掀开挂在2边，床上静静躺着个脸色略显苍白的男人，看起来有点眼熟。他仔细想了想，很快从记忆中找出这个人。
之前沈延鹤送他回家，曾让2个保镖陪着他上楼，他就是其中之一，好像叫燕六。空气中还弥漫着淡淡血腥味。燕六手掌上有条伤口，不过此时已经没有再往外渗血了，伤口周围沾染了一层粉末，应该是施雨帮他止了血。江以嫣刚凑近过去，想看看这人是怎么个事儿，身前背包里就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拉链直接被丞相给顶开了，翘着尾巴就往外爬。他速度很快，像是被什么东西吸引了般，直接就爬上床，停在男人伤口处晃悠着尾巴，似是在思考着什么。丞相回头用几乎看不见的小眼睛望了过来，江以嫣福至心灵，走上前一把扯开男人手掌心马上要愈合的伤口，鲜血顿时涌出。丞相兴奋极了，舔着往外涌出来的鲜血，尾巴摇晃的频率更快了。和将军待久了，他都快被同化，一些小习惯跟将军一模一样。江以嫣若有所思，丞相是蛊王，只对毒虫、蛊虫或者阴气重的东西感兴趣，特别是蛊。看他兴奋成这样，男人血液当中很大概率有蛊虫存在。可施雨为什么发现不了？江以嫣垂眸抬手缓慢摩挲下颌，心想大概是施雨的实力还不够强，至少没有种在男人体内的蛊虫强，所以他才看不出来。而丞相是蛊王，还被他养得贼好。别看个子小小，但实力强。看着丞相尾针跃跃欲试的想要扎下去，江以嫣眼疾手快，拎着他提溜起来放在手心，扎下去他就没命了，直接从植物人转变成死人。江以嫣只当作没看见，把他往兜里一揣，走出屏风。管家立马迎上来，态度比对前面那几人似乎更加热络了2分，脸上笑容都显得亲切许多，带着2分期望。江小姐，您看出什么了吗？行上戳了戳魏新安的手臂，我怎么觉得这老管家对江以嫣好像比别人热情啊？魏新安，沈家家主认识江道友，管家对他热情不是很正常吗？行上撇撇嘴，心里大喊，这一点也不正常。他体内被人种下了蛊虫。江以嫣声音并不大，但在众人耳朵里却犹如平地惊雷般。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过来，带着疑惑、怀疑、恍然、震惊以及不太明显的杀意。施雨是震惊又恍然的那个，真是中了蛊。我就觉得他这个状态像是中了蛊虫的状态，没有内外伤。不过我刚刚检查的时候没有检查出来，现在想想，应该是他体内蛊虫的实力比我的小青要高出许多，所以才没看出来。施雨倒是一点也不吃惊，江以嫣能查出原因，毕竟她可是拥有蛊王的女人。蛊王之下，所有蛊虫皆平等。我想想，会让人长睡不醒的蛊虫。施雨眉头紧蹙，开始思索脑子里的蛊虫种类，有没有能够对应上这个症状的。江以嫣却已经说了出来，眠蛊。中这个蛊的人会一直处于睡眠状态，身体各项机能都不会受到影响，还在运转，只是人不会醒来，跟植物人差不多。这个蛊算是蛊虫中比较温和的一种，伤害性没有其他蛊虫那么大，但也很难被发现。如果一直保持这种植物人状态，那中蛊者最多只能活半年，体内生机被蛊虫蚕食殆尽后便会死亡。眠蛊。施雨愣了2秒，随后肯定的点点头，对，症状相同，而且眠蛊极不容易被发现，80%可能是他没跑了。只要知道中了什么蛊，对症下药就容易多了。而且这眠蛊处理起来也不难。管家面上露出欣喜的笑容，连忙问，江小姐，您确定了吗？还有这个蛊，您能解决吗？可以。江以嫣点点头，处理这个不难。管家一连说了3个好，不过他又很快收敛起情绪，扭头冲房间里其他等待的人说，诸位，已经有客人看出症状了，很抱歉让你们白跑一趟，不过我们为诸位都准备了一份谢礼。另外，若是不嫌弃，大家也可以在庄园内多停留几天，一切吃穿住行都由我们安排，诸位就当是过来度假，高高兴兴的休息2天，如何？管家的态度很好，剩下那些人也没有意见，只有那2位巫医站在角落阴恻恻地看向江以嫣，眼底是几乎要抑制不住的杀气。2人互相对视一眼，飞快改变了原定计划。大伙儿没人说要离开，都想看看江以嫣到底能不能把人给治好。需要我帮忙吗？施雨问。解蛊我还是蛮在行的。江以嫣摆摆手，不用，就这个小菜蛊他都没看在眼里，大摇大摆的又回到屏风后。这下众人都没忍住跟过去瞧了瞧。江以嫣先是在男人身上摸了几把，随后手指停在他喉咙的位置，微微停顿2秒，拿起床头柜上的小刀，毫不犹豫且干脆利落的在他喉咙处割开一条小口子，鲜血顿时喷涌而出。他又不紧不慢的从包里摸出张符纸贴在旁边，食指无名指并拢，微眯着眼眸，嘴里小声念着咒词。出黄符上的朱砂微微闪烁着红光，紧接着在所有人的注视下，男人喉咙处凸起一条大概小拇指粗细长条形状，甚至还在蠕动，看得人头皮发麻。还有人下意识地摸了摸自己脖子，龇牙咧嘴的继续往下看。躲藏在喉咙处的长条虫子很快从伤口处爬出来，3-4厘米长的虫子，通身红色，像是吸食了不少鲜血，头部还一拱一拱，像是在寻找能够钻进去的地方。行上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摩挲着双臂，这辈子最讨厌的就是虫子，真恶心啊！话音刚落下，一抹小黑影从江以嫣口袋里窜出来，飞奔到蛊虫旁边，叼起来一口就给吞了下去。速度之快，
众人都没反应过来。等回过神后再看，眼里顿时带上了诧异和震惊。古王！人群中的2个巫医对视一眼，都看到了对方眼底的贪婪。第83章，你喜欢？江以嫣当然察觉得到那些目光中充斥的贪婪，他面不改色，拎起吃了蛊虫跟喝醉了酒一样晕晕乎乎的成像，随手塞进包里，扭头对管家说：“已经解决好了，过会儿就会醒过来。”男人脖子上的伤口还在往外渗血，旁边的施雨有点看不下去了，从口袋里摸出一个小瓶，凑过去将瓶子里的粉末倒了点在伤口处，伤口的血很快就止住了，形成一条淡淡的粉色疤痕。江以嫣看着施雨手上的小瓶子：“你这药粉药效不错。”施雨便把瓶子对他面前：“喜欢，送你了。这是我们苗疆秘术制成的药粉，止血能力很强，只要没死，多大的伤口都能止住血。不过它只对外伤有效果，内伤没有用。那我就不客气了。”江以嫣弯着眼眸收下药瓶，为了不打扰到伤者，管家将他们带着前去前厅。正好时间也傍晚了，到了吃晚饭的时间，管家让他们稍等片刻，厨房那边已经在准备晚饭了。傍晚的中式庄园看着别有一番景致，前厅窗户做的是镂空设计，从这个方向往外看，恰好能看到外面的池塘，一座座假山，一朵朵盛开的极为灿烂的莲花，一只只在水里欢快游荡的锦鲤。夕阳落下的最后一抹余晖，将天空渲染成了瑰丽的橙红色，连带着面前的景色都增添上了些许暖色。很快，穿着古典改良服饰的佣人们端着喷香的菜肴进入前厅，连带着菜式看起来都古色古香的，浓郁的饭菜香味弥漫了整个房间。江以嫣眼睛蹭得亮起来，坐在木椅上看着一道道菜被端上长桌。他们总共来了20多个人呢，得亏这长桌够长，不然估计都坐不下去。管家站在门口微微笑着：“诸位，请享用。”江以嫣拿起筷子猛吃。“江小姐，厨子那边也给将军准备了吃食，您可以将它放出来。”管家继续说道。江以嫣歪歪头，心想着招待的也忒周全了些。谢谢。他拉开背包拉链，将军从里面跳出来，坐在地上就开始舔爪子，舔完了才优雅起身。江以嫣，给你准备了吃的，去吧。将军像是能听懂他说的话，喵呜了2声，迈着优雅的猫步走向管家，在他面前停下，喵喵叫着。管家低头看着面前比巴掌稍微大点的黑色小猫，脸上的笑容更亲切了些。你应该会喜欢吃，这就是老爷帮忙起名的小猫吗？虽然还是小小一只，但已经隐约可以看出长大之后会有多威风了。打上了10层滤镜的管家爷爷是这么想的。饭吃到一半，穿着黑色西装的保镖匆匆走来，在管家耳边说了2句话。管家微微蹙起的眉宇完全舒展开了，冲保镖点了点头，继续站在旁边。等所有人都吃饱喝足之后，他才微笑着开口说：“诸位，刚刚得到消息，人已经醒过来了，除了有点虚弱外没有别的问题，不过具体还要等医生检查完之后再说。江小姐，吃完饭之后能跟你单独聊聊吗？”江以嫣正在喝茶，别说这茶味道是真好啊，清清淡淡的，还有股香气。可以啊，他应下。江以嫣站起身，随着管家一块往外走。等到周围都没人了，管家收敛起脸上的笑容，眉眼间浮现出淡淡的哀愁。江小姐，实不相瞒，其实我家老爷也出现了一样的症状。什么？江以嫣有些诧异，怪不得一直没见到沈延鹤，他还以为是后者有事，所以来不了呢。他微微皱起眉，症状一模一样。管家点头，没错，一模一样。他在这里。在。江以嫣，你带我去看看。管家连连说好，领着江以嫣穿过另一条长长的走廊，来到后面的一座小竹屋面前。竹屋外的风景更是好看，有2片大大的花圃，此刻正是鲜花盛开的时候，姹紫嫣红格外漂亮。后面是一片竹林，风吹过，落下数片青翠的竹叶。管家打开紧闭的竹门，转头说：“老爷就在里面。”竹屋里面的灯也是蜡烛的模样，灯光并不刺眼，光芒强度正合适，对眼睛非常友好。江以嫣走进竹屋，扫了眼里面的装饰，里面所有家具都是用竹子制成，还弥漫着一股淡淡的竹子清香。竹床上安静地躺着个人，靠近一看，床上的人正是沈延鹤。沈延鹤穿着套浅色的家居服，那双白皙修长、骨节分明的双手交叉着置于身前，双眸紧闭，压青浓密的卷长睫毛在眼底投下一片阴影。他的唇色很淡，精致俊美的五官应该是女娲最为得意的作品，像童话里等待被吻醒的性转版睡美人。真好看啊！江以嫣欣赏了2秒，缓步走到床边，伸手在沈延鹤身上摸索着，从脸到脖子到胸口。哎，没想到沈延鹤看着清瘦，身材还是很有料的，还有胸肌呢，摸着还挺有弹性，手感很不错。江以嫣又往下摸了摸，嚯，还有腹肌，一直摸到大腿根部才停下。江以嫣盯着摸到的位置，陷入沉思。这只蛊虫还挺会找地方的，居然停在这里。他轻啧一声，扭头从口袋里摸出小刀，找到蛊虫所在的位置，轻轻划出条口子，鲜血涌出，贴上黄符，念咒，逼出蛊虫。蛊虫出来的瞬间，就被早已等候在旁边的丞相给一口叼起来吃掉了，随后又变成晕晕乎乎的模样，趴在床沿一动不动。江以嫣没理他，看着不断往外渗血的伤口，
拿出施予给他的小药品，往伤口上倒了点药粉，看着伤口止住并结疤。沈延鹤的裤子和床上都沾上了血迹，他琢磨着等会儿跟管家说一声，让他们给沈延鹤换条裤子和床单。正想着，眼皮略微一抬，恰好撞进一双清浅淡漠的眸子里。他的手还撑在男人小腹上，另一只手停在大腿根部，这个姿势怎么看怎么奇怪。江以嫣，怎么醒这么快？沈延鹤缓慢地眨了下眼眸，视线转移到自己小腹和大腿上，盯着放在身上的手掌看了片刻。江以嫣默默收回爪子，解释了一下，那个不是你看到的这个样子，我在帮你解骨，不是故意要占你便宜。沈延鹤没说话，只是睫毛微微颤了颤。江以嫣，看不出来你身材还挺好。沈延鹤这才出声说话，声线清冷沙哑。你喜欢？江以嫣心想这是什么问题，不过他还是很诚实的点头，挺喜欢的。沈延鹤垂眸喊了一句祝融，门外的管家立马进来，眼里满是欣喜和激动。老爷，你醒了啊。第84章，帮我演场戏。沈延鹤双手撑在床沿，想要起身，不过因为躺得有点久的缘故，身上使不出力气，尝试了几次都没能坐起来。江以嫣在旁边看不下去，凑过去帮了他一把，按着他的肩膀轻轻松松给人提溜起来，还贴心的往身后塞了个枕头垫着。沈延鹤动作一顿，我睡了多久？他抿抿唇，看向走进来的管家。老管家回道，老爷，您昏睡了2天。沈延鹤微微颔首，示意自己知道了，视线从江以嫣身上扫过，又重新看向管家。老管家瞬间领悟，老爷，我去让人给您准备点吃的。说完毫不犹豫地转身离开，竹屋内便只剩下他和江以嫣。江以嫣问他，你有话想跟我说？沈延鹤笑了笑，苍白的脸色带着几分病弱的意味，声音还是有点沙哑。我想请你帮忙查查是谁对我下的手。江以嫣眉梢轻挑，说说怎么个事儿？沈延鹤轻咳2声，简单解释了来龙去脉。2天前他突然中招，莫名其妙地陷入昏睡状态，医生怎么也检查不出毛病。老管家不敢将这件事情暴露出去，便让沈延鹤身边的保镖将他昏迷当天做过的事情全部复述一遍。然后燕六也出现了相同症状，老管家便打着给燕六治病的借口，邀请玄学分部以及其他一些较为有名气的能人异士前来治病。江以嫣若有所思，所以你是怎么中招的？沈延鹤侧过头，眼神漠然，轻描淡写的说了句，家里佣人出了问题，不过在发现的时候他已经死了。尸体在不在？江以嫣问。沈延鹤摇头，迟疑着回，他的尸体化成了一滩水。虽然听起来像是在开玩笑，但那具尸体确实是在他们的注视下当场化作血水，散发着一股令人作呕的恶臭。好几个佣人当场就被吓晕过去了，也就是保镖们和老管家见多识广，没被这一幕给吓到，冷静地保留下监控录像，做出后面一系列的安排。老管家和保镖都是沈延鹤最信任，也是最忠心他的存在，所以他昏迷2天的消息才没被传出去。若是这个消息传出去，沈氏集团股市必定会出动荡，受到不小的影响。化成尸水。江以嫣挑了下眉，思索2秒说，那可能不是他背刺你们，更大可能是他被控制了。化成尸水或许也是被下了蛊。沈延鹤沉默2秒，是吗？江以嫣嗯了声。沈延鹤能不能找到幕后黑手？江以嫣摸摸下颚，我这儿可能有条线索。沈延鹤。江以嫣将那2个巫医告知沈延鹤，后者闻言蹙眉思考2秒，语气肯定，他们是冲我来的，他们就郝燕六，祝融便会带着他来到我面前。而在他昏迷的情况下，对方究竟是想要救他，还是想要他的命，谁也说不准。幸亏江以嫣跟着魏新安过来了，否则……沈延鹤止住思绪，不再往下深想。没有发生的事情，没必要往下想。他算是欠了对方一个人情。沈延鹤抬起眼皮看过来，颜色浅淡的瞳仁微微颤了颤，抿抿唇问：“你有没有什么想要的东西或者心愿？我都会满足你。”他说的非常诚恳。江以嫣眼眸一亮：“真的吗？”沈延鹤点头：“那太好了。”江以嫣兴奋地吹了个口哨说：“那你分我点功德金光行吗？不需要太多，就这么多也行。”江以嫣伸出手比划了一下，表示给个指甲大小的功德金光就可以了。沈延鹤闻言一愣：“功德金光？那是什么东西？”他都做好给钱或者给权给势了，却没想到面前的女人说出了一个他怎么也没想到的东西。功德金光。江以嫣解释了2句：“这个解释起来有点复杂。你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说过，你是天道宠儿，天选之子的化魔，就是因为你身上不仅拥有很多功德金光，还缠绕着紫微气，这在古代就是真龙天子的象征。功德金光便是做了许多好事才会有的。你要么这辈子一定做了非常多的善事，要么就是前世前前世都是有名的大善人，但不得善终，所有功德都累积到了这辈子，导致你拥有这么多功德金光。至于到底有多少，江以嫣不好说，只是略微比喻了一下，就是如果停电的话，沈延鹤就是黑暗中的超级无敌大灯泡，亮到方圆100里都能看到的那种。超级无敌大灯泡沈延鹤，好像听明白了。
他从苏醒过来都蹙着的眉头松了松，略微苍白的薄唇勾起细微弧度，嗓音中带了点笑意。好，我愿意分给你功德金光。随着话音落下，江以嫣眼睁睁看到一团大概婴儿拳头大小的功德金光从沈延鹤身体离开，晃晃悠悠地钻进他体内。这么多，一股难以言喻的舒爽感让他从头到脚全都舒展开了，舒服的比3伏天吃到冰镇甜西瓜还要爽。江以嫣眼眸亮晶晶，黑亮的眸子直勾勾看向沈延鹤。沈先生，你给多了。沈延鹤压根儿看不见自己给了多少，对上女人明亮闪烁的漂亮眼眸，笑了笑，又咳嗽2声，阴哑道：我的命很贵，值这么多。江以嫣起身给他倒了杯温水，喝点水。谢谢。沈延鹤接过杯子喝了2口水，也不知道是喝得太急了，还是正好想要咳嗽，突然咳了2声，杯子跟着颤了颤，杯里的水便顺着下颌往下滑落，没入衣领当中。他咳得有些严重，眼眶微微泛红，眼里溢出生理性的泪珠，挂在卷长压青的睫毛上，要落不落，脸上还浮现出一抹红晕。身上宽松的家居服随着咳嗽的动作往下滑落了些许，露出精致明显的锁骨，好一副清冷病美人的模样。江以嫣在心底哇哦了一声。咳嗽完，沈延鹤抬眸看过来，江小姐，我还想请你帮个忙。江以嫣眨眨眼眸，什么？沈延鹤，帮我演场戏。第85章，完蛋了。江以嫣和沈延鹤看似待了很长时间，实则满打满算也不过半个多小时而已。老管家拎着食盒刚进来，又被交付了其他任务，话都没说上2句便匆匆离开。老管家离开后，江以嫣也着手开始布置起了房间。行上一行人还在前厅没走，现在不是竞争关系了，他们还能凑到一块聊聊天。老管家进入屋子，径直走到2个巫医面前。2位可是巫医？他低声问。2个巫医明显愣了2秒，点点头疑惑地问：是，怎么了？老管家又问：听说巫医十分擅长巫蛊之术，是这样的，我们家主有点问题，想请教2位，不知道能不能跟我去一趟？当然可以。2个巫医互相对视2眼，几乎没有犹豫就应了下来。他们正愁找不到机会接近沈延鹤呢，没想到他居然主动送上门了。哈哈，老天爷都在帮他俩。2人起身跟着管家出门，一路上管家都在跟2人聊天，他笑眯眯的，长出不少皱纹的脸上挂满慈祥和蔼的味道，很难让人提起警惕。通过聊天得知，肤色较黑的那位叫乌剑，另一个叫乌沙，2人是亲兄弟。乌剑是哥哥，乌沙是弟弟。管家先生，请问沈先生找我们是想问什么问题？乌剑试探着问道。管家闻言收起脸上的笑，默默叹了口气，语气焦虑，就不瞒2位了，其实我家老爷也中了蛊毒，刚刚江小姐为我家老爷把蛊虫引出来了，却说老爷身体里还有巫毒，他不擅长解毒，我只能过来请2位出手了。这件事情其他人还不知道，希望2位能够保密。乌剑嘴里说着当然，心里却很疑惑，沈延鹤中巫毒了？什么时候？不是只给他下了蛊虫吗？还是说下蛊的人觉得只下蛊不安全，又给下了巫毒？不管怎么说，这都是他们的机会。很快3人便来到了后面的小竹屋。此时天色已经彻底暗下，大概是在半山腰的缘故，天际的月亮瞧着又圆又大，清幽明亮的月光洒下来，让竹屋后面的小竹林看上去格外的有意境。管家推开竹门，我家老爷就在里面。乌沙一把拦住想要进去的管家，扯出一抹笑说：管家，你就别进去了，我们巫医治病的时候，周围不能出现闲杂人等。管家有些犹豫，放心，我们哥俩可是族里最厉害的，保证能把你家老爷给救回来。乌沙说着往里走，把管家给推了出去，然后一把关上竹门。竹屋内部装修分外简单，2人压根儿就不观察环境，直奔向面前那张竹床。床上躺着个面容苍白、模样俊美的男人。乌沙摸出手机，打开照片，对了2眼，是他。本来还以为这次的任务又要失败了。乌剑乐呵呵的走到床边，居高临下的盯着床上的人，果然是山重水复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哥，你真有文采。那可不。乌剑嘚瑟了一把，催促道：别浪费时间，赶紧把任务完成离开，教主可是说过了，这次任务要是失败，咱俩可就不能活着回去了。乌沙闻言打了个寒战，他可不想竖着出来躺着回去。兄弟俩不说话了，默契地站在床边，摸出一把小刀，在手臂上划开一条口子。乌剑自残，乌沙则是伸手捏住床上男人的脸，迫使他张开嘴。鲜血从伤口往外涌，涌出来的血液带着一股奇特的气味。喝吧，这可是好东西。乌剑咧嘴笑得扭曲，喝了这个就得乖乖听我们教主的话。眼看着差不多了，乌剑捂住伤口，站在床边等待。时间1分1秒过去，床上的人却半点反应都没有。乌剑乌沙兄弟俩不免有些纳闷，怎么回事？怎么还没反应？不应该啊，都拍下来了。那我把阵法撤喽。突兀的女声响起，兄弟俩吓了一跳，连忙扭头看向房间，是谁在说话？房间里空荡荡的，除开他俩和床上的沈延鹤，根本看不到其他人的身影。兄弟俩心里生出一丝寒意，正警惕着，下一秒身边环境发生变化。
身后的沈延鹤变成了一具人体模型，而真正的沈延鹤则坐在轮椅上，出现在乌剑兄弟俩2米开外的位置，眼神冷漠地看着他们。轮椅旁边是双手环胸的江以嫣，他鼻尖耸动2下，嗅到空气中的血腥味，味道有点特别。你血液里带了巫毒。他用的不是疑问句，而是肯定句。乌剑瞳孔一缩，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居然只是闻了一下就能准确说出他血液里有巫毒，这特么到底是从哪里冒出来的妖孽？江以嫣，妈的，这女人不就是之前导致高瘦和矮胖任务失败的罪魁祸首吗？怪不得总觉得她名字听着耳熟。该死的，早知道她在这里，就先上报了。原来沈先生没事啊，既然没事的话，我们兄弟俩就先走了。乌纱更是直接装傻，笑呵呵地丢出这句话。沈延鹤也笑了笑，俊美无愁的脸上勾出抹清冷的笑，只是笑意不达眼底。来了就别走了，他说，正好让我好好招待2位。话音落下，房间里顿时涌进好几个1米9以上的彪形大汉，往那儿一站跟座小山似的，带来极大的压迫感。乌剑和乌纱心脏猛地跳了2下，十分有默契地显露出凶光，阴恻恻地说，沈先生，就凭你身后这几个普通人，想留下我们兄弟俩痴人说梦。2人好歹是玩蛊毒的老手，当即甩出蛊虫，然而出来的蛊虫却在下一瞬瑟瑟发抖。察觉到美味食物的味道，一直窝在江以嫣裤兜里面的丞相冒出头，尾巴兴奋地高高翘起，蠢蠢欲动。江以嫣拍拍他的漂亮小尾巴，去吧，免费送上来的食物，不吃白不吃。乌剑乌纱兄弟俩，靠，忘记这女人手里有蛊王了。没关系，不能用蛊他们就用毒，正好把沈延鹤毒倒带回去。2人想得很美好，但刚有所动作时，就见沈延鹤身边的漂亮女人随手往前丢了个什么东西。2兄弟顺着看过去，那是颗晶莹剔透的葡萄，在地上滚了2圈，沾染了不少灰尘。丢葡萄干什么？乌剑和乌纱不理解，也懒得去思考，收回视线准备动手，却惊恐地发现他们动不了了，身体像是被什么东西给压制住，动弹不得，甚至连眼珠子都转不了。这是什么情况？2人心下大骇。江以嫣拍拍手 ，OK， 阵法激活，他俩动不了了。乌剑、乌纱，阵法。2人这才回想起来，刚刚听到的女生似乎确实提到了阵法2字，只是他们当时过于紧张警惕，没注意。完蛋了，兄弟2人脑子里不约而同浮现出这3个字。第86章特大灭门惨案。听到江以嫣的话，沈延鹤身后的保镖们飞快行动起来，他们人高马大的腿又长，几乎是2步就走到乌剑乌纱兄弟2人面前，跟捉小鸡似的把他俩捉了起来，用绳子捆得结结实实。沈延鹤偏过头看过来，语气温和，江小姐，接下来的事情就拜托你了，举手之劳。江以嫣摆摆手，走到被五花大绑的2个男人面前，他们被堵住了嘴，只能发出呜呜呜的声音，对着江以嫣怒目而视，仿佛在问，你想对我们做什么？让我来看看。他眯着眼看向兄弟俩，主动用上看面相的技能，一些走马观花的画面从眼前飞速飘过。江以嫣看到乌剑和乌纱从小到大的经历，被村子里视为不祥之人，被父母抛弃赶出村子，流浪盗窃，饥一顿饱一顿，濒死时有人将他俩给捡了回去，并赐名为乌剑乌纱，教授他们巫蛊之术。正要往下继续看，乌剑和乌纱面色陡然狰狞起来，2人像是吹满了气的气球，唰的膨胀起来，在周围保镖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噗砰的炸开，血块碎肉等皮肤碎片炸得满屋子都是。江以嫣反应很快，爆炸的前一刻直接拽着沈延鹤的轮椅往后退，愣是没沾染到半点血迹。当然距离最近的保镖们就有难了，身上全是碎肉和鲜血，再搭配上1米9的身高，活像是几个碎尸杀人魔。不过他们的表情看起来都很懵逼就是了。江以嫣轻啧一声，看来对你动手的人早有准备，想从这些人身上找到线索是不太可能了，或许你可以去问问玄学官方的人。教主上次就遇到过，柳生若说具体的事件可以去天师论坛上搜索，结果他回家之后就把这事儿忘得一干二净了。他看向沈延鹤，发现后者的表情非常平静，似乎并没有因为没查出什么线索而生气。辛苦你了。沈延鹤还冲他笑了笑。江以嫣耸耸肩，没什么辛苦的，你应该经常遇到这种事情吧？对某些人来说，沈延鹤就像是唐僧肉，是特补之物呢。沈延鹤垂眸嗯了声，确实从小到大他早已经数不清遇到了多少类似的事情。年纪小的时候还曾经埋怨过老天爷不公平，为什么只有他会遇到这种事情，恨他人的恶意，恨所有的一切。后来稍微大些之后，他便学会了忍耐，忍耐着一步步爬到现在的位置。天命之子是这样的。江以嫣拍拍沈延鹤的肩膀，安慰了2句。沈延鹤笑了笑，天色不早了，我让祝融带你去休息。听说你很喜欢吃，我家厨子都是高薪聘请来的5星级大厨，明天让他们给你准备中式早餐，如何？听到吃，江以嫣的眼睛几乎是瞬间就亮了起来。好啊好啊，
好吃吗？沈延鹤矜持道，不错。于是江以嫣就跟着管家去客房休息去了。等他离开之后，沈延鹤脸上的笑容才收敛起来，恢复成面无表情的清冷模样，垂着眸，清浅的眼眸漠然无比。保镖们下去洗漱换衣服了，佣人收拾着狼狈的竹屋。沈延鹤自己控制着轮椅到竹屋后的小竹林里，往后靠，仰头看着头顶的月亮。约莫10来分钟，管家回来了，瞧着竹林里清瘦孤寂的身影，管家眼里不由得浮现出心疼之色，走上前轻声说，老爷，江小姐已经去客房休息了。沈延鹤抬起手接住一片落下的竹叶，停顿2秒道，她喜欢吃，让厨房给她做一份夜宵，明天的早餐也好好准备。管家，放心吧老爷，我都吩咐下去了。沈延鹤，管家沉默片刻又问，老爷，需要联系玄学官方的人吗？不用。沈延鹤语气冷冽，清幽的月光洒在他脸上，俊美容颜上流露出几丝讥讽和嘲弄。那群废物什么都查不出来，以前也不是没遇到类似的事情，从第一次到现在已经过去10来年了，还不是让那所谓的教主在外逍遥，至今都没能抓到人。等他们帮忙，他怕是早就死了千百次了。与其指望他们，还不如指望江以嫣。管家也是这么想的，那位江小姐瞧着倒是挺厉害的。沈延鹤，好好招待着。好的，老爷。江以嫣住的客房是庄园里最好的一间，打开窗户就能欣赏外面的夜景，竹林、花圃、池塘、莲花、圆月，而且这地方灵气比起城里浓郁的多，住的人神清气爽。丞相刚刚吃了不少蛊虫，现在懒懒地趴在桌上，而将军则趴在他旁边优雅地舔着爪子，时不时冲江以嫣喵2声。5星级厨子做的猫饭当然好吃了。江以嫣盘腿坐在床上，闭眼进入冥想，别吵我。从沈延鹤身上分出来的那一小团功德金光在体内游走了好几圈，感觉上辈子跟着来的怪病已经好了一小半了，真爽啊！